痛，深入骨髓，焚烧神魂的剧痛，是叶晨意识复苏后的唯一感知，仿佛沉沦在最深沉的梦魇里，被无形的毒火反复灼烧，每一寸血肉，每一缕神念，都在这煎熬中走向崩溃与湮灭。废物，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就该有死的觉悟。如烟圣女仁慈，才让你多活了几天，安心上路吧。阴冷而轻蔑的话语，如同魔咒般在残存的意识中回响，带着高高在上的施舍与不屑。是了，子府圣地的柳如烟记忆的碎片，如同破碎的琉璃，在剧痛中艰难地拼接起来。他，叶晨，瑶池圣地的一名普通内门弟子，天赋平平，性情甚至有些懦弱。数日前，无意中撞破了子府圣地圣女柳如烟与一尊魔道巨擘在万寿山脉深处进行隐秘交易。那柳如烟平日里风华绝代，被誉为东荒明珠，仙姿玉骨，宛若九天玄女凌晨。可在那一刻，她脸上却挂着谄媚而贪婪的笑容，与那魔道巨擘交换着某种散发着不祥气息的古老经文。她被发现了。柳如烟的眼神在那一瞬间变得万年僵尸还要冰冷，杀意凛然。若非忌惮这里是瑶池圣地的势力范围，当场就会化为一具枯骨。饶是如此，柳如烟的几名追随者还是在他返回宗门的途中，用一种无形无色、专门针对神魂的奇毒断绝了他的生机。原主的神魂就在这无尽的痛苦中彻底消散了，而来自一颗蔚蓝星球的灵魂占据了这具年仅16岁的躯壳。原来是这样死的。叶晨的意识逐渐清晰，地球上看红月导致出车祸的记忆与这具身体的遭遇交错融合，最终归于一体。剧痛依旧在持续，那歹毒的咒毒之力正蚕食着他最后的生命本源。就在他的意识即将再次沉沦之际，一道冰冷、宏大、不含任何感情的机械音直接在他脑海最深处炸响。检测到宿主神魂稳固，符合绑定条件，万古签到系统正式激活。新手大礼包发放中。系统，叶晨心中掀起滔天巨浪，这是穿越者的标配金手指。绝境逢生，新手大礼包开启成功。当前所在地点：瑶池圣地。是否在此地进行首次签到？签到！叶晨用尽全部的意志，在心中狂吼。首次签到瑶池圣地，触发万倍暴击奖励。恭喜宿主获得准地1层修为。轰！仿佛宇宙初开，混沌炸裂，一股无法用言语形容的伟力自虚无中诞生，如9天银河倒灌，疯狂涌入叶晨的四肢百骸、奇经八脉，乃至神魂本源。那原本还在疯狂侵蚀他生机的歹毒咒毒，在这股力量面前，渺小的如同尘埃遇见了太阳，瞬间被蒸发得干干净净，没有留下一丝痕迹。叶晨的身体正在发生着翻天覆地的蜕变，他的骨骼在刹那间被重塑，变得比神经还要璀璨坚固，每一根骨头上都开始浮现出模糊的道纹，他的血肉蠕动再生，蕴含了星辰大海般磅礴的生命精气。原本平平无奇的资质在此刻被彻底打破重塑。圣体道胎，在这股力量面前皆为虚妄，这是一种本质上的跃迁，生命层次的升华。叶晨缓缓睁开双眼，盘膝坐在简陋的木床上。房间内依旧昏暗，可在他眼中，整个世界都变得不一样了。他能看到空气中漂浮的微尘，能看到光线穿透窗纸的轨迹，能看到构成这张木床的木质纤维中那早已枯寂的生命脉络。他心念一动，嗡，一股无形的波动以他为中心，瞬间扩散开去。神念，他的神念如水银泻地，无声无息地蔓延，穿透了墙壁，覆盖了他所在的小院，覆盖了整座山峰，覆盖了连绵不绝的瑶池圣地建筑群，覆盖了云雾缭绕的万千仙山。最终，他的神念将方圆数百万里的瑶池圣地连同外围的山脉与国度尽数笼罩在内。山中修炼的弟子，洞府内闭关的长老，灵兽园中打盹的麒麟，药田里随风摇曳的圣药，一切的一切都在他的感知中清晰呈现，巨细无遗。他甚至看到了几位隐匿在圣地最深处，平日里神龙见首不见尾的太上长老，他们皆是圣人境的存在，此刻正盘坐于灵气化作的池水中，周身道运流转。可他们对这股扫过自身的至高神念却毫无察觉。准地之威，恐怖如斯，圣人在其面前与蝼蚁无异。也就在这股力量彻底与他融合的瞬间，他脑海深处一层尘封了16年的古老禁制轰然破碎，排山倒海般的记忆如同决堤的洪流汹涌而来，不再是那个懦弱弟子的记忆，而是一段更加久远、更加辉煌、更加真实的过往。他看到了一位女子，她风华绝代，身姿傲立于9天之上，眸光开合间，星河幻灭，万道崩塌。她一袭白衣，却比世间任何地袍都要尊贵。她只是静静地站在那里，整个宇宙无尽的时空长河都仿佛以她为中心在流转，独断万古，横压一个时代。这片大陆，这方世界，
所有生灵，无论是人族大能，还是禁区里的古老存在，都要在他的地威之下俯首站立。他便是瑶池圣地真正的主人，当世唯一的女帝瑶汐。而他叶晨不是什么被捡回来的孤儿，也不是什么普通弟子，他是他的儿子，唯一的子嗣。原来我竟是弟子。叶晨低声呢喃，眼中闪过一丝迷茫，但更多的是一种源自血脉深处的骄傲与冰冷的杀意。叶晨明白了，所谓的封印，所谓的普通弟子身份，不过是母亲希望他能有一个平凡的成长过程。可现在，这个过程被人以最肮脏的手段强行终结了。原主的死激活了系统，也打破了封印。从今天起，他不再是那个任人欺凌的叶晨，他是女帝之子叶晨。叶晨缓缓站起身，准帝的气息在体内奔腾，一股无法无天的霸道意志开始在他心中滋生。子府圣地，柳如烟。叶晨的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弧度。既然你们提前结束了我的平凡，那么就准备好迎接一尊弟子的怒火吧。叶晨推开房门，走了出去。午后的阳光有些刺眼，洒落在他清秀的脸上，映出一片漠然的平静。院子里，几名平日里与原主关系尚可的弟子正在低声交谈，脸上带着惋惜与愤懑。听说了吗？叶师弟他怕是不行了。哎，都怪那子府圣地的柳如烟，仗着自己是圣女，行事霸道无比。叶师弟不就是无意中撞见了他一面，竟招来如此横祸。慎言，对方可是子府圣女，她的追随者心狠手辣，我们惹不起。当他们看到叶晨走出来时，声音戛然而止，脸上满是震惊。叶师弟，你的毒解了？一名弟子结结巴巴地问道。叶晨的目光从他们身上扫过，这些人的议论，方才他用神念听得一清二楚。他微微点头，算是回应。此刻的他，气质已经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虽然容貌未改，但那双眼眸深邃的宛若星空，举手投足间带着一种与天地大道契合的韵律。他就那么随意地站着，却仿佛是整个世界的中心，让周围的弟子感到一种源自灵魂深处的敬畏，连大气都不敢喘。叶晨没有与他们过多交谈的兴趣，他抬起头，目光仿佛穿透了万里云层，望向了遥远的东方。在那里是子府圣地的山门所在。他没有急着与母亲瑶汐女帝相认，身为弟子却被区区一个圣地的圣女追随者毒害致死，这是一种耻辱。这个仇他要亲手用自己的力量去报，让整个东荒乃至整个世界都看看触怒他的下场。他一步迈出，这一步看似平平无奇，却缩地成寸，斗转星移。他的身影在原地消失，没有引起一丝一毫的空间波动，仿佛他从未出现过。院子里的几名弟子使劲揉了揉眼睛，面面相觑，都以为自己是白日见鬼了。东荒子府圣地，作为传承数万年的不朽道统，子府圣地山门巍峨，紫气东来3万里，仙鹤飞舞，灵兽奔腾，一派仙家气象。主峰紫霄峰上，圣主宫殿内，子府圣主正在闭目打坐。他是一位圣人3重天的强者，气息悠长，周身有法则神链环绕，威严无比。突然，他猛地睁开双眼，眼中爆发出2道神光，洞穿了虚空。一股难以言喻的恐怖威压毫无征兆地降临了。这股威压不似圣威，更不似圣人王之威，它浩瀚古老，至高无上，仿佛是天道本身降下了意志，要审判众生。在这股威压之下，子府圣地护山大阵的亿万符文疯狂闪烁，发出不堪重负的哀鸣，随即寸寸崩裂，化为齑粉。整个子府圣地的灵气在这一刻彻底凝固了。所有弟子无论修为高低，都感觉自己被一座太古神山压在身上，动弹不得，神魂都在颤栗。噗！数名正在必死关的太上长老当场被这股威压阵的口喷鲜血，道基受损。是哪位前辈驾临我子府圣地？子府圣主惊骇欲绝，他强撑着圣人之躯冲出大殿，率领着一众面色惨白的高层，颤颤巍巍地飞上半空。他们看到了，在紫霄峰之巅，不知何时出现了一道年轻的身影。他一袭白衣，黑发披肩，面容俊秀，看起来不过16、17岁。他双手负后，神情淡漠地俯瞰着下方，那双眼睛里没有丝毫情感，仿佛神奇在审视一群卑微的蝼蚁。就是这个年轻人散发出的气息，却压得他们这群圣人大能喘不过气来。准帝！子府圣主喉咙干涩，从牙缝里挤出这2个字，浑身的血液都快要凝固了。这怎么可能？这个时代早已无帝，连大圣都数万年未曾出现过了。圣人王便是世间的顶尖战力，一尊活着的准帝，这简直是颠覆了所有人的认知。东荒何时出现了这样一尊年轻的不像话的准帝？阁下，不知阁下驾临，有失远迎，还望恕罪。子府圣主强压下心中的恐惧，躬身行礼，姿态放得极低。
面对一尊准帝，任何不朽道统都和纸糊的没什么区别。叶晨的目光终于落在了他的身上，声音平淡，却如同9天之上的神谕，清晰地传遍了整个紫府圣地。柳如烟何在？人群后方，一道亮丽的身影闻言，娇躯一颤。柳如烟在众人的簇拥下走出，他先是看到了宗门圣主和长老们那前所未有的恭敬姿态，心中惊疑不定。当他的目光落在叶晨脸上时，先是一愣，随即那张美艳的脸蛋上瞬间布满了鄙夷与怨毒。叶晨，你这个废物，竟然没死！他完全没有意识到情况的严重性，在他看来，叶晨不过是瑶池圣地的一个蝼蚁，就算走了什么狗屎运，攀上了什么大人物，在这紫府圣地，在圣主和长老们面前，也翻不起任何浪花。是谁给你的狗胆，竟敢直闯我紫府山门？柳如烟厉声喝道。他习惯了高高在上，习惯了掌控他人生死。如烟，住口！紫府圣主听到他的话，吓得魂飞魄散，厉声呵斥。完了，他此刻想死的心都有了。这尊神秘的准帝竟然是冲着柳如烟来的。柳如烟却完全不理解圣主的惊恐，反而觉得圣主是在外人面前落了他的面子，心中更加不满。他怨毒地盯着叶晨，冷笑道：怎么来寻仇的？真是可笑，当初没直接捏死你，是你的运气。今天你既然自己送上门来，就别想活着离开来人，把这个擅闯圣地的。他的话没能说完，因为叶晨已经不耐烦地抬起了一根手指。他甚至没有看柳如烟，只是随意地朝着他的方向轻轻一点。没有惊天动地的神光，没有毁天灭地的异象，只有一片绝对的寂静。在所有人惊恐的注视下，以柳如烟为中心，他身后那几十名长老、护法，连同他们脚下那座山峰，都在一瞬间无声无息地湮灭了。不是化为飞灰，不是化为血雾，而是被一种至高的法则之力，从这个世界上，从时间与空间中被彻底的、干净的抹除，仿佛他们从未存在过。天地间死一般的寂静，所有人都被这神迹般又魔鬼般的一幕吓得心胆俱裂。紫府圣主双腿一软，差点从空中栽下去。他终于明白自己面对的是怎样一个不可理喻、不可抗衡的存在。啊！你竟敢杀我圣女！一名与柳如烟关系匪浅的太上长老目眦欲裂，被愤怒冲昏了头脑，祭出了一件传承圣兵紫金神炉，朝着叶晨狠狠砸去。圣兵之威足以焚山煮海，扭曲虚空。然而叶晨看都未看，他任由那紫金神炉砸在自己身上。当一声清脆的巨响，如同反铁撞在了混沌仙金之上。那件威震东荒数万年的紫金神炉，在接触到叶晨身体的刹那，炉身上瞬间布满了蛛网般的裂痕，随即砰的一声炸成了漫天碎片。叶晨毫发无损，反手一巴掌隔着千丈虚空，朝着那名太上长老扇了过去。啪！一声清脆的耳光响彻天地。那位圣人境的太上长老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一声，整个身体连同他的神魂都被这一巴掌拍成了一团最原始的血色雾气，消散在风中。今日紫府圣地所有参与谋害我之人及其3代血亲，皆杀无赦。叶晨冰冷的声音如同死神的最终宣判，回荡在每一个幸存者耳边。准帝神念如同一张无边无际的死亡之网，瞬间笼罩了整个紫府圣地。在这张网下，无人可逃，无处可藏。一场血腥的清洗开始了。哀嚎声、求饶声、绝望的哭喊声响彻紫府圣地。叶晨的神念是最高效的屠刀，在他的意志下，一个个紫府圣地的弟子、执事、长老，无论他们身在何处，是在闭关的密室，还是在巡逻的山道，或是在自己的洞府中，身体都会毫无征兆地爆开，化作一滂血雾。这场屠杀精准到了极致，只有那些被叶晨判定为有罪之人才会死去。一个参与了毒害计划的内门弟子正在与他的道侣温存，下一秒他的头颅炸开，红白之物溅满了身旁道侣惊恐的脸。一名曾经为柳如烟出谋划策的长老正在药园中照料灵药，他的身体突然像是被无形的大手捏爆的浆果，枝叶洒满了珍贵的药草。柳如烟的父亲，一位闭关多年的大能，在惊恐中被法则之链洞穿，钉死在自己的石室墙壁上，死不瞑目。他的祖父，一位活了数千年的老怪物，神魂被直接从天灵盖中抽出，当空炼化成虚无。血脉的联系在准帝的神念之下清晰可见，无可遁形。那些与此事无关的弟子们则在这场末日般的景象中吓得瑟瑟发抖，瘫软在地，屎尿齐流。他们眼睁睁看着身边的同门、师长、前辈一个接一个的离奇暴毙，那种深入骨髓的恐惧将成为他们永生永世的梦魇。紫府圣主面如死灰，浑身颤抖地悬浮在半空中，他不敢逃，也不敢动。
他能清晰地感觉到那道冰冷的意志始终锁定着他。他亲眼看着自己一手建立起来的传承了数万年的强大宗门，在不到一炷香的时间里，高层被屠戮殆尽，中间力量十不存一，道统在崩溃，气运在消散，子府圣地完了。终于，当最后一个被判定有罪之人的气息消失后，那笼罩天地的死亡阴影才缓缓散去。叶晨的目光重新落在了子府圣主身上，扑通，子府圣主再也支撑不住，从空中跪了下来，对着叶晨的方向不断磕头，额头撞击虚空，发出咚咚的闷响。前辈饶命，前辈饶命啊！是晚辈有眼无珠，管教不严，才酿成大错，求前辈看在子府传承不易的份上，饶过我这道统吧。他涕泪横流，哪里还有半点圣主的威严，像一条摇尾乞怜的老狗。叶晨面无表情地看着他，你的命可以留着。他的声音很轻，却让子府圣主如蒙大赦，狂喜地再次磕头。多谢前辈，多谢前辈不杀之恩，留着你的命是让你去告诉东荒的所有人。叶晨的声音不带一丝波澜，继续说道，告诉他们子府圣地因何而灭。我叫叶晨，瑶池圣地的弟子，从今往后惹我叶晨者，下场比子府圣地惨烈10倍。话音落下，他不再看这片已经沦为人间炼狱的仙家福地，转身一步踏出，身影便消失在了天际。直到他离开许久，那股压得万灵窒息的准地威压才彻底消散。子府圣主瘫在虚空中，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仿佛刚从水里捞出来一般，浑身都被冷汗湿透了。劫后余生的庆幸与宗门覆灭的巨大悲痛交织在一起，让他这位圣人境的强者忍不住放声大哭。1日之内，子府圣地高层尽灭，道统崩溃的消息如同一场18级的超级地震，瞬间席卷了整个东荒大陆。起初没有人相信子府圣地那是何等存在，东荒最顶尖的几个不朽道统之一，底蕴深厚，有圣人坐镇，传承圣兵威慑八方，谁能灭掉这样的庞然大物？就算是其他几个圣地联手，也最多是让其元气大伤，绝不可能在1天之内将其打残。然而当一个个胆大的修士小心翼翼地靠近子府圣地的山门时，看到的那一幕让他们永生难忘。护山大阵早已破碎，曾经紫气缭绕的万千仙山此刻死气沉沉，山门内外血流成河，残肢断臂随处可见。最恐怖的是，许多地方根本看不到尸体，只有大片大片暗红色的血迹，仿佛有什么恐怖的存在将人硬生生拍成了肉泥。而子府圣地的圣主，那位威严的圣人，此刻披头散发，状若疯魔，跪在山门前，不断地重复着一句话：瑶池圣地，叶晨，不可招惹，不可招惹。消息被证实了，整个东荒彻底失圣，无数圣地、古老世家、不朽皇朝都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瑶池圣地，叶晨，这个名字在一夜之间成为了东荒大陆最恐怖的禁忌。各大势力的情报机构疯狂运转，想要查出这个叶晨究竟是何方神圣。瑶池圣地他们知道，可什么时候瑶池出了这样一尊杀神般的准地？准地啊，那可是只存在于古籍记载中的传说，一个念头就能覆灭星辰，一滴血就能压塌山脉的无上存在。一时间，所有与瑶池圣地有摩擦的势力都吓得魂不附体，立刻备上厚礼，由圣主或家主亲自带队前往瑶池圣地负荆请罪。而那些与子府圣地交好的势力则以最快的速度撇清关系，生怕被那尊恐怖的存在迁怒。整个东荒的格局因为一个人的名字被彻底改写。此时的叶晨已经回到了瑶池圣地，回到了自己那间简陋的弟子小屋，仿佛之前那场惊天动地的血洗对他而言不过是出门碾死了几只蚂蚁，没有在叶晨心中留下丝毫波澜。叶晨盘膝而坐，感受着体内奔腾不息的准地之力，神念再次缓缓铺开。这一次，叶晨的神念集中在了瑶池圣地内部。很快，叶晨看到了一个人，在瑶池圣地深处的一座秀丽山峰上，一座雅致的宫殿内，一名风华绝代的美妇正蹙着眉头，满脸担忧地看着他所在的方向。她身穿一袭淡青色宫装，身姿婀娜，容颜绝美，岁月仿佛没有在她脸上留下任何痕迹，反而为她增添了一股成熟妩媚的风韵。她便是叶晨这具身体的师尊，瑶池圣地的内门长老苏婉清，一位圣人5重天的强者。叶晨的神念锁定在苏婉清身上，这位风华绝代的师尊此刻正在自己的宫殿中来回踱步，美眸中满含担忧。他感受到了从子府圣地方向传来的恐怖波动，那股准地威压，即便相隔数十万里，依然让他这位圣人5重天的强者心惊肉跳。晨儿他，苏婉清咬着红唇，眼中闪过一丝痛苦。作为叶晨的师尊，他比任何人都清楚自己这个弟子前几日遭遇了什么。
中了子府圣地的歹毒咒毒，生机断绝，他亲自出手都无法化解，眼睁睁看着自己最疼爱的弟子奄奄一息，那种痛苦几乎要撕裂他的心。可现在从子府圣地传来的威压，难道是有高人出手为晨儿报仇了？就在他胡思乱想之际，房门被轻轻推开，叶晨的身影出现在门口。师尊，他的声音很轻，却让苏婉清娇躯一震。他猛然转身，当看到完好无损站在那里的叶晨时，美眸瞬间红了。晨儿，你的毒！苏婉清几乎是冲了过来，玉手颤抖着抚摸叶晨的脸颊，温润的触感传来，叶晨没有躲避。眼前这个美妇是这具身体记忆中唯一的温暖，在原主最无助的时候，是他给予了关怀与庇护；在原主被毒害垂死的时候，是他不惜消耗本源，想要为他续命。这份恩情，叶晨记在心里。师尊，弟子无恙了。叶晨握住了苏婉清的手，这一握，苏婉清整个人都僵住了。他能清晰感受到叶晨体内那如深渊般的恐怖力量，那是准地之力。晨儿，你……苏婉清瞪大了美眸，完全无法理解眼前发生的一切。几天前还是个普通弟子的叶晨，怎么会拥有如此恐怖的修为？师尊，弟子有些话想对你说。叶晨没有解释，而是轻轻将苏婉清拉到了软榻边。苏婉清心中震撼，却没有反抗。她坐在软榻上，叶晨就站在她面前，两人的距离很近，近到能感受到彼此的呼吸。这些年来，多谢师尊照顾。叶晨的声音带着一丝温柔。苏婉清摇头，你是我弟子，照顾你是应该的。不，叶晨打断了他的话，师尊对我的好，远超师徒之情。苏婉清娇躯一颤，美眸中闪过一丝慌乱，他的心思被看穿了。这些年来，他对叶晨的确不只是师尊对弟子的关爱，这个清秀的少年不知何时已经住进了他的心里。可他是师尊，他是弟子，这份感情只能深深埋在心底。师尊，我知道你心中所想。叶晨伸手抚摸他的脸颊，苏婉清想要躲避，却被一股温和的力量固定在原地。晨儿，不可以。他的声音带着颤抖。为什么不可以？叶晨的眼神变得深邃。师尊，你可知道，这些年来我也一直在暗恋着你，你的一颦一笑都深深印在我心里。我曾无数次想要表白，却因为身份卑微而不敢开口。如今我已今非昔比，为何还要压抑内心？苏婉清的心跳如肋骨。叶晨的话说中了他内心最深处的渴望，可理智告诉他这样不对。可是我们是师徒。师徒又如何？叶晨霸道地说道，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只有实力才是真理。我现在有足够的实力，保护想要保护的人，得到想要得到的一切，包括你。最后两个字如雷霆般击中了苏婉清的心。他看着眼前这个曾经懦弱的弟子，此刻身上散发着睥睨天下的霸道气息，那种强势的男性魅力让他的心房彻底崩塌。师尊，做我的女人吧。叶晨的声音不容拒绝。苏婉清咬着红唇，美眸中满含复杂的情绪，羞涩、紧张、期待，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渴望。他想要拒绝，可话到嘴边却说不出口。叶晨没有给他太多思考的时间，他轻抚他的脸颊，然后缓缓低下头。苏婉清闭上了眼睛，当唇瓣相触的那一瞬间，他内心最后的防线彻底瓦解。这个吻缠绵悱恻，充满了压抑许久的情感。良久，两人分开。苏婉清的脸颊红得像熟透的苹果，美眸中水光潋滟。晨儿，他的声音如文瑞般细弱。叶晨将他拉入怀中。师尊，从今以后，你就是我的女人。苏婉清在他怀中轻颤，没有反驳。他知道自己已经无法拒绝这个男人了。对了，师尊可曾听说子府圣地的消息？叶晨忽然问道。苏婉清一愣，我感受到了那边传来的恐怖威压。难道是我灭的？叶晨轻描淡写地说道。苏婉清瞪大了眼睛，他知道叶晨变强了，但没想到强到了这种程度。一人灭一个圣地，这简直是传说中的事情。柳如烟那个贱人，还有所有参与害我之人，都已经死了。叶晨的声音平静，仿佛在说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苏婉清心中震撼，她终于明白，自己面前的这个男人已经不是那个需要她保护的弟子了，他是一尊可以主宰他人生死的无上存在。师尊害怕吗？叶晨低头看着怀中的美人。苏婉清摇头，我不怕，我知道你不会伤害我。当然不会。叶晨轻抚她的秀发，你是我最重要的女人，我会用生命保护你。苏婉清心中涌起一阵暖流，她紧紧抱住叶晨，仿佛要将自己融入他的身体。晨儿，我愿意做你的女人。
他终于说出了这句话。叶晨满意的点头，他抱起苏婉清，朝着内室走去。今夜，他要彻底占有这个美丽的师尊，让他从身体到心灵都彻底属于自己。苏婉清没有反抗，任由叶晨抱着自己。他知道，从今以后，他的命运就和这个男人绑在一起了，而他心甘情愿。月色如水，洒在宫殿之上，这一夜注定不平静。月上中天，苏婉清的宫殿内春光无限。叶晨搂着怀中娇躯如玉的美人师尊，手指轻抚着她光洁的后背。苏婉清俏脸绯红，美眸中还带着刚才打扑克牌过后的迷离。她从未想过自己会以这样的方式将身心都交给自己的弟子师尊，感觉如何？叶晨的声音带着几分玩味。苏婉清羞得把脸埋在他胸膛上，不敢抬头。坏人。他的声音如文瑞般细弱，却透着一丝撒娇的意味。叶晨轻笑一声，大手在他的娇躯上游走。就在这时，他的神念捕捉到了一些有趣的动静。在瑶池圣地的几座山峰上，有数道倩影正朝着这里赶来，都是平日里与原主关系不错的师姐师妹们。看来子府圣地的动静太大，惊动了他们。师尊，有客人要来了。叶晨淡淡说道。苏婉清一惊，连忙起身想要穿衣，却被叶晨一把拉住。不必遮掩，她们迟早都是我的女人。霸道的话语让苏婉清娇躯一颤。她知道叶晨现在的实力，也知道他的性格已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这个男人要的不只是他一个。可是，没有可是。叶晨起身，随意披上一件外袍。记住，从今以后，你是我的女人，在他们面前也要表现出应有的姿态。苏婉清咬着红唇，最终还是点了点头。她拿起床边的纱衣，刚刚穿好，宫殿的大门就被推开了。刚才那股可怕的威压，走在最前面的是一名身材高挑的红衣女子，她叫林雪瑶，是瑶池圣地的大师姐，修为已达圣人境界，容貌绝美，身材火辣。在她身后还跟着几名同样美貌的师姐师妹。当他们看到叶晨的身影时，都愣住了。叶师弟，你的伤好了？一名清秀的师妹惊喜地问道。叶晨转过身，目光从几女身上一一扫过，每一个都是绝色美人，各有风情。不只是好了。叶晨的声音平静，却带着一股莫名的威压。几女瞬间感觉到了不对劲，眼前的叶晨气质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那种深邃的眼神，那种睥睨天下的气息，让他们本能地感到敬畏。林雪瑶想要询问苏婉清，却发现苏婉清状态很不对劲。苏婉清的发髻有些凌乱，脸上还带着潮红，身上只穿着一件薄纱，若隐若现的娇躯让人浮想联翩。最关键的是，她看向叶晨的眼神带着一种女人才有的依恋，这让林雪瑶心中震惊。师姐们来得正好。叶晨淡淡开口，有些话我想对你们说。叶晨一步步走向几女，身上的气息缓缓释放。轰！恐怖的威压瞬间笼罩了整个宫殿，几名师姐师妹脸色瞬间变得惨白，身体不受控制地颤抖起来。这是准帝的威压。叶师弟，你……林雪瑶艰难地开口，声音都在颤抖。她无法相信，眼前这个曾经需要他们照顾的师弟，竟然拥有如此恐怖的修为。从今以后，叫我师兄。叶晨的声音不容拒绝，或者主人。最后两个字让几女娇躯巨震。还有，叶晨走到林雪瑶面前，伸手抬起她的下巴。以你们的姿色，有资格成为我的女人，这是你们的荣幸。霸道至极的话语让几女心中掀起滔天巨浪，可在那股恐怖威压下，她们连反抗的勇气都没有。我们，一名师妹想要拒绝，话刚出口，就感觉到一股更加恐怖的压力袭来。噗！她当场喷出一口鲜血，瘫软在地。我不喜欢拒绝。叶晨的声音冰冷，要么臣服，要么死，选择权在你们手中。死一般的寂静，几女都被这霸道的话语震得说不出话来。他们终于明白，眼前的叶晨已经不是那个温和的师弟了，他变成了一个可以主宰他们生死的恐怖存在。师兄，子府圣地的事，林雪瑶颤声问道。是我做的。叶晨轻描淡写地说道。柳如烟那个贱人敢对我下毒，我就灭了他全族，这就是惹我的下场。几女听得心胆俱裂，灭掉整个子府圣地，这简直是神迹一般的手段。现在做出你们的选择吧。叶晨的目光重新落在几女身上，成为我的女人，享受无上的荣华富贵，或者像子府圣地那些人一样化为飞灰。话音落下，整个宫殿陷入死寂，几女面面相觑，都能看到彼此眼中的恐惧。他们知道叶晨不是在开玩笑，以他现在的实力，想要杀死他们真的比捏死蚂蚁还要简单。
林雪瑶咬着红唇，内心挣扎。作为瑶池圣地的大师姐，她一向高傲，让她向曾经的师弟臣服，这比杀了他还难受。可是不臣服就是死路一条，他还年轻，还有大好的前程，不想就这样死去。我愿意。最终，求生的本能战胜了所谓的尊严。林雪瑶跪了下来，声音颤抖地说道：雪瑶愿意成为师兄的女人。有了她的带头，其他几名师姐师妹也纷纷跪下。我们愿意臣服师兄。看着跪在自己面前的几个绝色美人，叶晨满意的点了点头。很好，从今以后，你们都是我的女人。他走到林雪瑶面前，伸手抚摸她的脸颊。雪瑶师姐，你的选择是明智的。林雪瑶身体颤抖，却不敢反抗。叶晨的手很温暖，可他心中却充满了屈辱。他堂堂瑶池圣地大师姐，圣人境的强者，如今却要向一个曾经的师弟低头。可是没办法，实力决定一切，在绝对的力量面前，什么尊严都是笑话。今夜你们都留下吧。叶晨淡淡说道，我会让你们知道，成为我的女人是多么幸福的事情。几女娇躯一颤，都明白了他的意思。苏婉清看着这一切，心情复杂。她既为叶晨的霸道感到震撼，又为即将到来的姐妹感到一丝醋意。可她知道，这就是叶晨的性格强者注定拥有一切，包括最美的女人。夜色渐深，苏婉清的宫殿内春意盎然。叶晨坐在主位上，怀中搂着娇艳如花的苏婉清，目光扫过跪在面前的几名师姐师妹：林雪瑶、慕容雪儿、上官婉儿、柳梦瑶，每一个都是瑶池圣地的顶级美女，平日里高高在上，受无数男弟子仰慕追求，如今却齐齐跪在她面前，等待着她的宠幸。这种巨大的反差让叶晨内心涌起一阵畅快。都起来吧，他淡淡开口。几女小心翼翼地站起身，却不敢直视叶晨的眼睛。雪瑶师姐。叶晨的目光落在林雪瑶身上。林雪瑶娇躯一颤，连忙上前：师弟有何吩咐？你是瑶池圣地的大师姐，修为也是最高的。叶晨伸手抚摸她的脸颊。从今以后，你就是我后宫的总管，负责管理其他女人。林雪瑶心中苦涩，却只能点头。雪瑶明白。很好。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看向其他几女。你们也各有分工。梦瑶师姐负责情报收集，婉儿师妹负责财务管理，雪儿师妹负责日常起居。是。几女齐声应道。叶晨站起身，在几女面前来回踱步，每走过一个人身边，都会伸手在他们身上轻抚几下，仿佛在检视自己的战利品。几女虽然羞愤交加，却不敢反抗。他们知道，现在的叶晨已经不是那个需要他们照顾的师弟了，他是一尊可以决定他们生死的恐怖存在。对了，雪瑶师姐。叶晨忽然停下脚步。瑶池圣地内还有多少像你们这样的美人？林雪瑶一愣，随即明白了他的意思。回师兄，瑶池圣地内姿色出众的女弟子大概还有30余人，其中内门女弟子18人，外门女弟子21人，另外还有几位太上长老也是女性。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太上长老，说来听听。林雪瑶咬着红唇。有冰魄峰的云霜长老，修为圣人巅峰，还有幻梦峰的沈梦瑶长老，修为圣人9重天，以及还有谁？还有圣女峰的那位。林雪瑶的声音越来越小。圣女峰，瑶池圣地还有圣女。叶晨来了兴趣。原主的记忆中对圣女峰的了解很少，只知道那里住着一位神秘的女子，平日里很少露面。那位圣女叫什么名字？回师兄，那位圣女名叫瑶心，据说是圣主的亲传弟子。林雪瑶小心翼翼地说道。叶晨心中一动。瑶心，以他现在的身份，这个名字听起来有些特殊，而且圣主的亲传弟子。叶晨想起了自己的身份，他是女帝瑶溪的儿子，而瑶池圣地名义上的圣主其实就是女帝的一个代言人。那么这个瑶心会不会和他有什么关系？师弟。林雪瑶见叶晨沉思，小心翼翼地询问。无事。叶晨回过神来。明日你安排一下，我要见见这位瑶心圣女。是。叶晨重新坐回主位，将苏婉清拉入怀中。今夜就这样吧，你们都回去休息，明日开始搬到我附近的宫殿居住，方便我随时召唤。几女心中一紧，知道这是叶晨对他们的进一步控制，但他们没有选择的余地。是，师弟。他们行礼告退，离开了宫殿。宫殿内只剩下叶晨和苏婉清2人。师尊，你觉得他们怎么样？叶晨低头看着怀中的美人。苏婉清脸上闪过一丝复杂的表情。作为女人，她自然不希望自己的男人有其他女人，但她也知道，以叶晨现在的实力和地位，拥有多个女人是理所当然的事情。她们都是好女孩。苏婉清轻声说道。以前对你也很照顾。
是啊，以前他们的确照顾过我。叶晨的眼中闪过一丝回忆。不过现在轮到我照顾他们了。苏婉清点点头，没有再说什么。他知道自己已经没有资格阻止叶晨的任何决定。对了，师尊，叶晨忽然想起一件事，明日你去找那些太上长老，就说我要见他们。苏婉清一惊，师兄，太上长老们地位崇高，恐怕什么？叶晨的声音带着一丝冷意。我现在是准帝，他们不过是圣人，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什么地位都是虚的。苏婉清心中一颤，连忙点头。婉儿明白了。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抱起苏婉清，朝着内室走去。今夜只属于我们两个。与此同时，瑶池圣地深处，一座巍峨的宫殿内，几道强大的气息正在交汇。那股准帝威压，真的是从我们瑶池圣地传出的。一个清冷的女声响起，说话的是一名看起来30多岁的美妇，容貌绝美，气质清冷如冰。她就是冰魄峰的云霜长老，不会有错。另一名容貌娇媚的女子点头。我在瑶池圣地生活了数千年，对这里的每一寸土地都很熟悉。那股威压的确是从内门弟子区域传出的。他是幻梦峰的沈梦瑶长老。可是内门弟子中怎么会有准帝？第三个声音带着疑惑。我们瑶池圣地虽然底蕴深厚，但最强的也就是我们这些圣人境的太上长老，会不会是有外人潜入？云霜长老猜测道。不太可能。沈梦瑶摇头。如果是外人，护山大阵不可能毫无反应。而且我刚才仔细感知过，那股威压带着一丝熟悉的气息。熟悉的气息？对，就好像是我们瑶池圣地自己的人。几位太上长老面面相觑，都觉得这件事情透着诡异。要不要向圣主禀报？有人提议道。圣主他最近一直在必死关，不到生死关头不宜打扰。云霜长老摇头。就在他们讨论之际，一道神念忽然降临，瞬间笼罩了整个大殿。几位太上长老脸色瞬间惨白，身体不受控制地颤抖起来。这股神念太恐怖了，比刚才感知到的威压还要强大。诸位长老，明日午时，我在苏婉清长老的宫殿等你们。一个年轻的声音在他们脑海中响起。记住，不要让我等太久。神念消散，几位太上长老瘫软在椅子上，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这是谁？苏婉清，他不是内门长老吗？为什么这位前辈会在他那里？难道苏婉清长老和这位神秘强者有什么关系？几位太上长老心中震撼，同时也充满了疑惑。他们想破脑袋也想不明白，瑶池圣地什么时候出现了这样一位恐怖的存在？而且对方竟然指明要见他们，这意味着什么？是福是祸？一时间，几位太上长老心中忐忑不安。翌日清晨，叶晨从修炼中醒来。昨夜他一边享受着苏婉清的温柔，一边稳固着刚刚获得的准帝修为。现在的他对这股力量的掌控更加纯熟了。系统，他在心中呼唤。宿主有何吩咐？冰冷的机械音响起。我现在的修为稳固程度如何？回宿主，您现在的准帝一层修为已经完全稳固，随时可以进行下一次签到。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满意。那么瑶池圣地内还有什么地方可以签到？检测到以下地点可以进行签到。1. 瑶池圣地藏经阁，签到可获得地级功法。2. 瑶池圣地祖师堂，签到可获得准帝2层修为。3. 瑶池圣地圣女峰，签到可获得神秘奖励。4. 瑶池圣地圣主殿，签到可获得。叶晨看着系统提供的选项，心中涌起一阵兴奋。看来瑶池圣地这个老牌圣地的确有不少好东西。不过他现在不急着签到，先把眼前的事情处理完再说。他要先见见那些太上长老，还有神秘的瑶心圣女。师尊，醒了吗？叶晨轻抚怀中美人的脸颊。苏婉清缓缓睁开美眸，看到叶晨关切的表情，心中涌起一阵甜蜜。早安，他娇声说道。准备一下，今天会有客人来。叶晨起身穿衣，苏婉清也连忙起来收拾。昨夜的激情让她容光焕发，整个人都显得格外娇媚动人。不久后，宫殿外传来脚步声，林雪瑶等几女已经按照叶晨的吩咐搬到了附近的宫殿居住。此刻他们前来请安。师兄，我们来了。林雪瑶恭敬地说道。进来吧。叶晨坐在主位上，苏婉清乖巧地站在他身边。几女鱼贯而入，齐齐向叶晨行礼。雪瑶师姐，瑶心圣女那边安排的怎么样？回师兄，我已经派人去圣女峰传话了。林雪瑶恭敬地回答。不过圣女峰一向神秘，不知道瑶心圣女会不会。话音未落，宫殿外忽然传来一阵清脆的铃铛声，紧接着一道白色身影飘然而至，宛如9天仙女下凡。
众人定睛一看，只见来者是一名绝美的女子。她身穿白色长裙，容貌倾国倾城，气质飘渺如仙。最引人注目的是她的眼睛，仿佛蕴含着整个星空，深邃而神秘。在下姚心，见过这位前辈。女子盈盈一礼，声音清脆悦耳。叶晨看着眼前这个绝美女子，心中忽然涌起一种奇怪的感觉，这种感觉就像是血脉相连。姚心盈盈一礼，那双蕴含星空的美眸直视叶晨。叶晨静静注视着眼前这个绝美女子，心中那种血脉相连的感觉愈发强烈。这种感觉很奇特，就像是久别重逢的亲人，又像是命中注定的缘分。你叫姚心？叶晨的声音很平静，却带着一种莫名的威严。是的，前辈。姚心微微点头，声音清脆如玉珠落盘。她的气质飘渺出尘，仿佛不属于这个世界的仙女。但叶晨能感觉到，在那层飘渺的外表下，隐藏着极其恐怖的力量，至少是圣人王境界。这让叶晨心中更加疑惑，瑶池圣地什么时候有这样的强者了？而且还是如此年轻貌美的女子。你的修为，圣人王？叶晨直接问道。姚心眼中闪过一丝诧异，显然没想到叶晨能看穿他的修为。前辈好眼力，姚心的确是圣人王境界。他坦然承认，没有丝毫隐瞒。这份坦诚让叶晨对他的印象更好了几分。一旁的林雪瑶等人听得目瞪口呆。圣人王，他们知道姚心圣女很神秘，但从未想过她竟然有如此恐怖的修为。在瑶池圣地，圣人境的太上长老已经是顶尖存在，圣人王那简直是传说中的境界。以你的修为，为何要称我为前辈？叶晨继续问道。虽然他是准帝，比圣人王强一个大境界，但姚心的年龄看起来和他差不多。按照修仙界的规矩，应该以修为论辈分才对。姚心沉默了片刻，那双星空般的眼眸中闪过复杂的情绪。因为血脉的感应，他轻声说道。姚心能感觉到前辈体内流淌着和我相同的血脉。此言一出，整个宫殿陷入死寂。血脉相同，这意味着什么？叶晨心中掀起滔天巨浪，他想到了自己的身份，想到了那位独断万古的女帝母亲。难道姚心也是你是女帝的女儿？叶晨的声音有些颤抖。姚心点点头。姚心是娘亲的长女，今年已经3000岁了。按照血脉论，前辈应该是我的弟弟。轰！这个消息如晴天霹雳，震得所有人头脑空白。叶晨是女帝的儿子，姚心是女帝的女儿，他们竟然是亲姐弟。难怪叶晨会有血脉感应，难怪姚心会如此坦然地称她为前辈姐姐。叶晨轻声呢喃，眼神复杂。前世身为孤儿的他，从未体验过亲情的温暖，如今突然多了一个姐姐，内心的震撼可想而知。弟弟。姚心的眼中闪过一丝柔情，但很快又恢复了冷静。娘亲曾经告诉过我，我还有一个弟弟，只是一直被封印了记忆和血脉。如今你能觉醒，想必是遇到了什么机缘。叶晨点点头，的确是机缘巧合。他没有透露系统的存在，这个秘密太重要了。姐姐，这些年你为何不露面？叶晨好奇地问道。按理说，以姚心圣人王的修为，在瑶池圣地应该地位崇高才对。姚心苦笑一声，我在替娘亲镇守一处封印，平日里不便离开。这次感应到弟弟觉醒，我才特意赶来相认。叶晨心中一动，什么封印？一头太古凶兽，当年娘亲将其镇压在瑶池圣地地底深处。姚心解释道，那凶兽实力极其恐怖，即便被镇压了无数年，依然在寻找逃脱的机会。我的任务就是看守封印，防止他逃出。叶晨若有所思，他想起了记忆中提到的母亲镇压的黑暗生灵，看来这个太古凶兽应该就是那个最终 BOSS 的前奏。弟弟，你现在的修为已经是准帝，倒是比姐我强了不少。姚心眼中闪过一丝欣慰，看来娘亲的担心是多余的。娘亲担心什么？担心你觉醒后实力不足，无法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立足。姚心轻笑道，现在看来你不仅立足了，还闹出了不小的动静。子府圣地的事情整个东荒都传遍了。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杀意，那是他们自找的，我不主动招惹别人，但也绝不允许别人招惹我。姚心点点头，这才是我们这一脉应有的霸气。娘亲当年横压一个时代，靠的就是这种宁可我负天下人，不可天下人负我的气魄。两人的对话让一旁的众女心中震撼，他们终于明白叶晨为何会有如此恐怖的实力和背景。原来他是女帝的儿子，那位独断万古的存在的亲生儿子，这个身份比任何弟子皇子都要尊贵无数倍。对了，弟弟，姚心忽然想起什么，你既然觉醒了，要不要去见见娘亲？叶晨摇摇头，现在还不是时候，我想先凭自己的力量闯出一番天地，然后再去见娘亲，以免他老人家担心我还是那个需要庇护的孩子。
姚兴眼中闪过欣赏之色，有骨气，这很好。不过弟弟，有件事我要提醒你。什么事？最近封印有些松动的迹象，那头太古凶兽可能要苏醒了。姚兴的表情变得严肃。虽然还能再镇压一段时间，但终究不是长久之计。到时候可能需要弟弟你出手相助。叶晨点点头，姐姐放心，我既然觉醒了，自然不会袖手旁观。就在这时，宫殿外传来了脚步声，几道强大的气息正快速接近。太上长老们来了，林雪瑶小声说道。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是时候让这些瑶池圣地的高层见识一下真正的弟子威严了。姐姐，你要不要回避一下？叶晨问道。姚兴摇头，我想看看弟弟如何收服这些老古董，他们之前对我也不怎么尊敬呢。叶晨轻笑一声，那姐姐就好好看着吧。他话音刚落，几道身影已经出现在宫殿门口，为首的是一名容貌绝美的冰冷女子，正是冰魄峰的云霜长老。在她身后还跟着7名同样美貌的女性太上长老。见过前辈。8位太上长老刚一进门，就感受到了叶晨身上散发的恐怖威压，他们连忙行礼，姿态放得极低。但当他们看到姚兴的身影时，都愣住了。姚兴圣女，您怎么也在这里？云霜长老疑惑地问道。姚兴淡淡一笑，我来认识一下我的弟弟。弟弟？8位太上长老更加困惑了。叶晨缓缓站起身，准地的威压瞬间笼罩全场。诸位长老，让你们久等了。叶晨的声音平静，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今日召见你们，是要告诉你们一件事。从今以后，瑶池圣地的一切事务都要经过我的同意，包括你们的生死。最后一句话如冰窖中的寒风，让8位太上长老心胆俱裂。他们终于意识到，眼前这个看似年轻的存在绝对不是他们能够抗衡的。前辈，敢问您是？云霜长老颤声问道。叶晨没有回答，而是看向了姚兴。姚兴会意，轻声说道，他是叶晨，我的弟弟，母亲的儿子，瑶池圣地真正的主人。轰！这个消息如惊雷炸响，几位太上长老瞬间面如死灰。他们做梦也没想到，这位神秘的准帝竟然是女帝的儿子，那位传说中的弟子。参见弟子殿下。8位太上长老扑通一声跪倒在地，声音颤抖。这一刻，他们终于明白了叶晨的真正身份，也明白了为什么叶晨敢如此霸道，因为他有这个资格。8位太上长老跪在地上，身体颤抖不止。弟子，这2个字在他们心中掀起惊涛骇浪。那位独断万古的女帝竟然有一个儿子，而且就在他们瑶池圣地。云霜长老额头冷汗直冒，回想起这些年来自己对叶晨的态度，虽然没有恶意，但也绝对称不上尊敬。一个普通的内门弟子，谁会特别在意？可现在这个普通弟子的真实身份让他们几乎要吓破胆。都起来吧。叶晨的声音很平静，没有因为他们的跪拜而有丝毫得意。8位太上长老小心翼翼地站起身，却不敢抬头直视叶晨。云霜长老。叶晨的目光落在为首的冰美人身上。云霜长老娇躯一震，连忙上前，弟子殿下有何吩咐？你修为不错，圣人巅峰，在瑶池圣地也算是顶尖战力了。叶晨缓缓说道。云霜长老心中忐忑，不知道叶晨这话是什么意思。从今日起，你就是我的贴身护法。叶晨淡淡开口，虽然以我现在的实力并不需要护法，但该有的排场还是要有的。云霜长老愣了一下，随即大喜过望。贴身护法，这意味着他将是距离弟子最近的人之一，在瑶池圣地的地位将一跃成为仅次于圣女瑶心的存在。云霜谢过弟子殿下。他连忙跪下谢恩，声音中带着激动的颤抖。叶晨点点头，目光又看向其他7位太上长老。沈梦瑶长老，你负责瑶池圣地的情报网络。是。沈梦瑶连忙应声。其余几位长老各司其职，协助管理圣地事务。谨遵弟子殿下法旨。8位太上长老齐声回应，声音洪亮。叶晨满意的点头。有了这些太上长老的臣服，他在瑶池圣地的地位算是彻底稳固了。对了，云霜长老。叶晨忽然想起什么，你的修为虽然不错，但还不够看。云霜长老心中一紧，以为叶晨要收回成命。我这里有一颗破镜丹，服下之后，你应该能突破到圣人王境界。叶晨手一翻，一颗散发着浓郁药香的丹药出现在掌心，这是系统新手礼包中的奖励之一，他一直没有使用。云霜长老看到这颗丹药，美眸瞬间瞪大。破镜丹，这可是传说中的神药，能够帮助圣人突破到圣人王境界，整个东荒大陆恐怕都找不出几颗来。弟子殿下，这太珍贵了。云霜长老声音颤抖，我说给你就给你，
哪来那么多废话？叶晨的语气带着一丝不耐烦。云霜长老连忙接过丹药，感激涕零。云霜必定誓死效忠弟子殿下。其他几位太上长老看得眼红不已。破镜丹啊，他们做梦都想要的宝物，叶晨随手就赏赐给了云霜长老，这就是跟对人的好处。你们也不用羡慕。叶晨仿佛看穿了他们的心思，只要忠心办事，好处少不了你们的。几位太上长老闻言，眼中燃起希望的火焰。我们必定竭尽全力为弟子殿下效劳。他们齐声保证。叶晨点点头，然后看向一直在旁边观看的姚心。姐姐，你觉得如何？姚心轻笑道，弟弟的手段很不错，门威并施，这些老古董以后会死心塌地跟着你的。不过，他话锋一转，弟弟打算什么时候扩大影响力？总不能一直窝在瑶池圣地吧？叶晨眼中闪过一丝金光。姐姐说的对，是时候让整个东荒，乃至整个大陆都知道我叶晨的名字了。他站起身，身上的气势开始攀升。云霜长老在。云霜长老连忙应声，传我法旨，3日后瑶池圣地举办盛会，邀请东荒所有圣地、古族、皇朝的掌权者前来，就说弟子要选妃。此言一出，整个宫殿陷入死寂。选妃？8位太上长老面面相觑，都从对方眼中看到了震撼。这是要干什么？把东荒所有势力的天之娇女都收入后宫吗？弟子殿下这样做会不会？沈梦瑶小心翼翼地问道。会不会什么？引起众怒。叶晨冷笑一声，我倒要看看谁敢怒。子府圣地的下场就是榜样。强大的杀意从他身上散发出来，让几位太上长老心胆俱裂。我明白了。云霜长老连忙点头，我这就去安排。等等，叶晨叫住了他，记住措辞要霸道一些，就说东荒各大势力凡是有姿色出众的女子都要送来让我挑选，不来的后果自负。云霜长老倒吸一口凉气，这简直是在向整个东荒宣战啊！可是想到叶晨恐怖的准地实力，他又觉得这样做也没什么不对。实力就是一切。是，我这就去办。云霜长老匆匆离去，其他几位太上长老也各自告退，去准备这场史无前例的盛会。宫殿内只剩下叶晨、姚心以及那几名已经臣服的师姐师妹。弟弟，你这样做恐怕会引起很大的动荡。姚心有些担心地说道。姐姐放心。叶晨自信地笑道，我有准地修为，再加上母亲的威名，谁敢真正与我为敌？最多就是一些不开眼的跳梁小丑，正好拿来立威。姚心点点头，不再劝阻。他知道叶晨的性格已经彻底改变，变得霸道而强势。这样也好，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只有足够强势才能保护自己想要保护的一切。对了，弟弟，姚心忽然想起什么，既然你要举办选妃大会，那我也该回圣女峰准备一下了。到时候姐姐会以瑶池圣女的身份为你主持这场盛会。叶晨眼中闪过感激之色，多谢姐姐，我们是亲人，不用客气。姚心温柔地笑了笑，然后身影一闪，消失在宫殿中。叶晨看着姐姐离去的方向，心中涌起一阵暖流，有这样的姐姐真好。师兄，林雪瑶小心翼翼地开口，什么事？您真的要举办选妃大会吗？叶晨点点头，当然，我说出的话从不收回。那我们……林雪瑶欲言又止。你们怎么了？叶晨看出了他的担心。我们担心到时候会有更多更美的女子，师兄会不会嫌弃我们？叶晨哈哈大笑，你们是我的第一批女人，在我心中的地位岂是那些后来者能比的？再说了，美女虽多，但各有风情，我叶晨从不嫌多。听到这话，几女心中的担忧消散了不少。好了，你们也去准备吧。叶晨挥挥手，3日后的盛会你们也要盛装出席，让那些人看看我叶晨的女人个个都是绝色。几女脸上露出兴奋的笑容，纷纷告退。宫殿内只剩下叶晨和苏婉清。师尊，你在想什么？叶晨将苏婉清拉入怀中。我在想，晨儿你变化真的太大了。苏婉清轻抚着叶晨的胸膛，以前的你温和内敛，现在的你霸道强势，两个完全不同的人，你更喜欢哪个我？叶晨低头看着怀中的美人，我都喜欢。苏婉清羞涩地说道，只要是你我都喜欢。叶晨心中涌起一阵感动，这个女人是真心爱他的，不管她变成什么样，他都会在她身边。叶晨认真地说道，师尊，你愿意做我的正妻吗？苏婉清美眸中涌出泪花，我愿意。她紧紧抱住叶晨，仿佛要将自己融入他的身体。叶晨轻抚着她的秀发，心中充满了满足感。3日后的选妃大会
将是他真正崛起的开始。整个东荒乃至整个大陆都将见证一个新时代的到来，一个属于他叶晨的时代。而在瑶池圣地深处，女帝瑶溪感知到了儿子身上发生的一切变化，她的嘴角勾起一抹欣慰的笑容。我的儿子终于长大了。消息如风暴般席卷整个东荒大陆，瑶池圣地要举办选妃大会，那位神秘的弟子要在东荒挑选妃子。各大势力的掌权者们几乎在收到消息的第一时间就陷入了前所未有的震撼与恐慌之中。太初圣地圣主大殿，什么？选妃大会？太初圣主秦梦猛地站起身，手中的茶杯直接被捏成了粉末。他容颜绝美，气质清冷如冰山雪莲，平日里威严无比。可此刻那张绝世容颜上却写满了震惊与不敢置信。圣主，瑶池圣地传来的消息千真万确。一名长老颤声汇报道，那位弟子殿下的原话是，东荒各大势力凡是有姿色出众的女子都要送来让他挑选，不来的后果自负。狂妄，简直狂妄至极。秦梦气得娇躯发颤，美眸中燃烧着怒火。他以为自己是谁？凭什么让我们送女子给他挑选？可话刚出口，他就想起了子府圣地的惨状。那个传承数万年的不朽道统，就因为得罪了这位弟子，一夜之间高层尽灭，道统崩溃。这样的实力，这样的手段，确实有资格说出如此霸道的话。圣主，我们该怎么办？长老们面面相觑，都能看到彼此眼中的惊恐。秦梦沉默良久，最终咬牙道，传令下去，挑选宗门内最美的10名女弟子，准备前往瑶池圣地。圣主，众长老大惊，没有选择。秦梦声音苦涩，与其被灭门，不如主动示好，至少这样我们太初圣地还能保住道统传承。类似的场景在东荒各大势力中不断上演。神光圣地、瑶光圣地、万剑宗、天妖皇朝、大夏皇朝，无论是圣地、古族还是皇朝、世家，所有收到消息的势力都陷入了巨大的恐慌之中。有人愤怒，有人不甘，有人恐惧，但最终所有人都做出了同样的选择，妥协。因为他们都很清楚，那位弟子的实力根本不是他们能够抗衡的。一人灭一圣地的恐怖战绩就是最好的威慑。3日时间眨眼即逝。瑶池圣地主峰之巅，一座占地数千亩的巨大广场已经被临时搭建起来。广场中央是一座高达100丈的白玉高台，雕刻着无数神兽图案，散发着淡淡的仙光。高台之上摆放着一张龙椅，通体由万年寒玉雕刻而成，上面镶嵌着无数珍贵的宝石，华贵至极。这就是为弟子准备的宝座。此时的广场上已经人山人海，东荒各大势力的掌权者们都亲自率队前来。太初圣地圣主秦梦，神光圣地圣主李神光，瑶光圣地圣主王瑶光，万剑宗宗主剑无极，天妖皇朝妖皇，大夏皇朝皇帝，这些平日里威震一方的大人物，此刻都老老实实地站在广场下方，等待着那位弟子的到来。而在他们身后，则是一群群美若天仙的女子，有的是各大圣地的圣女，有的是古族的天之娇女，有的是皇朝的公主，每一个都是万中无一的绝色美人，放在平时，任何一个都能引起无数男子的争夺。可现在，他们却像商品一样被摆在这里，等待着一个人的挑选，真是壮观啊！人群中有人低声感叹，东荒有史以来恐怕从未有过如此盛况。那位弟子到底是何方神圣，竟有如此威势？嘘，小声点，小心被听到。就在众人窃窃私语之际，一阵悠扬的钟声响起，当当当，叮叮当，钟声回荡在天地间，所有人都下意识地闭上了嘴巴。他们知道，那位传说中的弟子要来了。果然，伴随着钟声，一道白色身影从天而降。叶晨身穿一袭白色长袍，黑发飞舞，容貌俊美得如同谪仙凌尘。叶晨没有刻意释放威压，可仅仅是站在那里，就让在场所有人感到一种源自灵魂深处的敬畏。这就是弟子的威严。叶晨缓缓落在高台之上，目光扫视全场，数万人的广场在他的注视下鸦雀无声。诸位能来，本弟子很欣慰。叶晨的声音不大，却清晰地传到每一个人耳中。今日举办这场选妃大会，是想让诸位明白一个道理。他顿了顿，声音变得冰冷起来。在这个世界上，实力就是一切。有实力的人可以决定弱者的命运，包括生死。最后2个字如雷霆炸响，震得所有人心胆俱裂。现在让本弟子看看，你们都带来了什么样的美人。叶晨重新坐回龙椅，语气变得随意起来。从太初圣地开始吧。秦梦咬了咬牙，上前一步。太初圣地圣主秦梦拜见弟子殿下。他行了一礼，然后挥手道：
太初圣地献上10名女弟子，请弟子殿下过目。10名身穿淡青色长裙的美女走了出来，每一个都是绝色佳人，气质出尘，宛如仙女下凡。叶晨的目光在他们身上一一扫过，最终停在了其中3人身上。你，还有你，留下！叶晨随意指了指，就像在挑选货物一般。其余的回去吧。被选中的3名女子脸色苍白，却不敢反抗，只能乖乖地走到高台一侧站好。而那些没被选中的女子则是松了一口气，连忙退回队伍中。神光圣地，叶晨的目光转向了李神光。李神光连忙上前：神光圣地圣主李神光，拜见弟子殿下。我们献上。就这样，一个接一个的势力将自己带来的美女呈现在叶晨面前。叶晨就像一个挑剔的买家，随意选择着自己中意的女子。有的势力被选中了5、6个，有的只被选中了1、2个，还有的一个都没被选中。而那些没被选中的势力，脸上明显露出了失望的表情。在这种场合下，不被选中，反而是一种羞辱。万剑宗，当轮到万剑宗时，剑无极带着一群女弟子走了出来，其中有一名身穿白色剑装的女子格外引人注目。她容貌绝美，气质清冷，腰间挂着一柄长剑，英姿飒爽。这是我万剑宗的圣女剑心。剑无极介绍道。她天赋异禀，年仅25岁便已是圣人境界，被誉为万剑宗1000年来最杰出的天才。叶晨的目光落在剑心身上，眼中闪过一丝兴趣。不错，这个我要了。叶晨淡淡说道。剑心闻言，娇躯一震，美眸中闪过一丝不甘。可在叶晨的注视下，他最终还是低下了头，走到了高台一侧。选拔继续进行着，天妖皇朝的狐族公主，大夏皇朝的3公主，古族的天之娇女，一个个绝色美人被叶晨选中，站到了高台一侧。当所有势力都展示完毕后，叶晨选中的美女已经有56人，每一个都是万中无一的角色，放在平时，任何一个都能引起无数势力的争夺。可现在，他们却都将成为叶晨的女人。很好，叶晨满意的点头，站起身来。从今日起，你们都是本弟子的妃子。本弟子会给你们最好的修炼资源，最尊贵的地位。当然，前提是你们要乖乖听话。叶晨的声音虽然平静，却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56名绝色美人齐齐行礼，我等愿意侍奉弟子殿下。叶晨点点头，然后看向广场下方的各大势力掌权者。今日的选妃大会到此结束，诸位可以回去了。不过在离开之前，本弟子还有一件事要宣布。所有人都屏息凝神，等待着他的话。从今日起，东荒所有势力都要向瑶池圣地称臣，每年上缴30%收入作为朝贡，违者灭族。一旦激起千层浪。叶晨的话音落下，整个广场瞬间炸开了锅。称臣，上缴30%收入，这简直是在要他们的命。弟子殿下，这是否过于？太初圣主秦梦脸色铁青，刚想开口，却被叶晨一个眼神瞬间打断。那眼神冰冷如万载寒冰，仿佛来自地狱深渊的死神凝视。秦梦感觉自己的神魂都要被冻结，到嘴的话硬生生咽了回去。本弟子的话需要重复第2遍吗？叶晨的声音不大，却清晰传遍全场，每个字都如天雷炸响，准地威压轰然爆发。整个广场瞬间被恐怖的威势笼罩，数万人同时感到一座太古神山压在身上，连呼吸都变得困难。最前排的几位圣主级强者更是直接被压得单膝跪地，额头冷汗如雨。我等愿意称臣。神光圣主李神光率先开口，声音颤抖。他想起了子府圣地的下场，那可是一夜之间就被抹除的存在。有了他的带头，其他势力的掌权者也纷纷跪下。瑶光圣地愿意称臣，万剑宗愿意称臣，天妖皇朝愿意称臣，大夏皇朝愿意称臣。一个接一个的声音响起，东荒大陆最顶尖的势力全部在叶晨面前低下了高傲的头颅。这一刻，东荒变天了。从今往后，这片大陆只有一个声音，那就是瑶池圣地叶晨的声音。很好，叶晨收起威压，满意的点头。既然如此，那你们就回去吧。记住，1个月后第1笔朝贡要送到瑶池圣地。少一文钱，灭族。众势力掌权者如蒙大赦，连忙告退。他们现在只想赶紧离开这个地方，再待下去，恐怕心脏都要被吓停了。很快，广场上就只剩下瑶池圣地的人以及那50多名绝色美女。都跟我来吧。叶晨淡淡开口，带着一众美女朝后山走去。瑶池圣地后山有着连绵不绝的宫殿群，专门为弟子的妃嫔们准备。每一座宫殿都美轮美奂，装饰奢华，比起各大圣地的圣女居所都要豪华数倍。从今天起，你们就住在这里。叶晨站在宫殿群前，对着众女说道。每人一座宫殿，会有专门的侍女
照顾你们的起居。另外，这里有专门的修炼室，灵气浓度是外界的10倍，还有各种珍贵的修炼资源，只要你们乖乖听话，修为提升绝对比在原来的宗门快10倍。听到这话，不少女子眼中都闪过惊喜之色。虽然成为别人的妃子让他们心中不甘，但这样的待遇确实比他们原来的生活要好太多了。多谢弟子殿下。众女齐声道谢，声音娇脆如黄莺。叶晨点点头，目光在人群中扫视，最终停在了万剑宗圣女剑心身上。剑心，你留下，其他人去安置吧。剑心娇躯一震，知道躲不过去，只能硬着头皮留了下来。其他女子则是各自挑选宫殿，开始安置。跟我来。叶晨带着剑心来到了一处幽静的小院，这里清幽雅致，竹林环绕，还有一个小小的练剑场，这里专门为你准备的。叶晨淡淡说道。你是剑修，需要特殊的环境。剑心抬头看了叶晨一眼，眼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因为你是我看中的女人。叶晨直接开口，没有丝毫掩饰。我叶晨的女人自然要给最好的待遇。剑心咬了咬嘴唇，低声道，我不会喜欢你的，现在不会，以后会的。叶晨自信地笑了笑，我有的是时间，也有的是耐心。就在这时，一道急促的脚步声传来，云霜长老匆匆赶到，脸色有些慌张。弟子殿下，不好了。什么事？慌慌张张的。叶晨皱了皱眉头，是封印，镇压太古凶兽的封印出现了问题。云霜长老急声说道。瑶心圣女传来消息，封印正在快速松动，恐怕撑不了多久了。叶晨眼神一凝，他想起了姐姐瑶心之前说过的话，那头太古凶兽正在苏醒，没想到这么快就出问题了。走，去看看。叶晨当即决定前往封印之地。瑶池圣地地底深处，一座巨大的地下洞穴中，叶晨跟着云霜长老穿过层层机关，终于来到了封印所在地。这是一个巨大的圆形空间，直径足有1000丈。空间中央有一个深不见底的巨大深渊，深渊上空悬浮着无数条金色的锁链，密密麻麻，如同蛛网一般。锁链上刻满了古老的符文，散发着神圣的光芒。这就是当年女帝瑶溪布下的封印。而在深渊之中传来阵阵恐怖的咆哮声，震得整个空间都在颤抖。瑶心身穿一袭白衣，静静悬浮在封印上方，双手不断结印，维持着封印的稳定。可以看出她已经支撑得很辛苦了，额头上满是汗珠。姐姐。叶晨身形一闪，出现在瑶心身边。弟弟，你来了。瑶心勉强挤出一丝笑容。这畜生最近越来越狂躁，封印怕是支撑不了太久了。到底是什么东西？叶晨向深渊中看去，却什么都看不清，只能感受到一股极其恐怖的气息。太古魔龙，远古时代的霸主之一。瑶心解释道，当年他为祸天下，生灵涂炭，娘亲费了很大力气才将他镇压。现在封印松动，如果让他逃出来，整个东荒都要遭殃。话音刚落，深渊中传来一声惊天动地的咆哮。吼！恐怖的音波冲击而出，震得周围的山石纷纷崩裂，封印的锁链也剧烈摇摆，其中几根甚至出现了裂痕。不好，他要冲出来了！瑶心脸色大变，连忙加大法力输出，可他一个人的力量明显有些不够。姐姐，让我来助你。叶晨没有犹豫，直接释放出准地之力，协助瑶心稳固封印。两人联手，终于暂时稳住了局面。可这只是治标不治本，封印依然在继续松动，不能这样下去。叶晨眉头紧锁，姐姐，有没有办法加固封印？瑶心摇了摇头，这封印是娘亲亲自布置的，以我们现在的实力，根本无法修复。除非什么？除非娘亲亲自出手。瑶心苦笑道，可娘亲现在在闭关修炼，冲击更高境界，不能被打扰。叶晨沉默了，他知道母亲的重要性，如果因为这件事打断了他的修炼，后果可能更加严重。可如果不解决这个问题，东荒必定生灵涂炭。就在这时，系统的声音在他脑海中响起，检测到宿主面临重大危机，是否进行紧急签到？叶晨心中一动，签到，恭喜宿主在封印之地签到成功，获得奖励，封印强化符 X10，获得奖励，准第2层修为，获得奖励，太古真龙血脉。轰！恐怖的力量瞬间涌入叶晨体内，准第2层的修为让他的实力再次暴涨，而太古真龙血脉更是让他的生命本质发生了蜕变。最重要的是，那10张封印强化符正是解决当前危机的关键。姐姐，让开！叶晨大喝一声，取出封印强化符，朝着深渊投去。10张符箓化作10道金光，瞬间融入锁链之中。原本摇摇欲坠的封印立刻稳固如山，深渊中的咆哮声也渐渐平息下来。这是什么手段？瑶心震惊地看着叶晨，弟弟，你的修为又突破了。
运气好，有些机缘。叶晨随口搪塞，没有透露系统的存在。现在封印应该能撑很久了，姐姐可以休息了。姚心点点头，确实感觉轻松了很多。这次多亏了弟弟，否则后果不堪设想。我们是亲人，说这些做什么？叶晨笑了笑，然后问道：对了姐姐，除了这头魔龙，还有其他被镇压的存在吗？姚心想了想，点头道：还有一些，不过都没有这头魔龙厉害。分别在什么地方？有一头太古凤凰在西荒，一头玄武在北域，还有一头白虎在南岭，都是当年娘亲镇压的。不全是，有些是其他大帝镇压的，但现在那些大帝都不在了，封印也在松动。叶晨若有所思，看来这个世界的水很深，远古时代肯定发生过什么大事，而这些被镇压的太古凶兽很可能就是关键。弟弟在想什么？姚心注意到叶晨的神色，没什么，只是觉得这个世界比想象中要复杂。叶晨摇了摇头，然后说道：姐姐，既然这里的封印稳固了，我就先回去了。今天收了这么多美女，总要去安抚一下。姚心白了他一眼，弟弟真是花心，男人嘛，总要有点追求。叶晨哈哈一笑，转身离去。看着弟弟离去的背影，姚心眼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这个弟弟变化太大了，强得有些不可思议。不过这样也好，至少不用他担心了。夜幕降临，瑶池圣地后山的宫殿群灯火通明。叶晨独自站在最高的观星台上，俯瞰着下方连绵不绝的华丽宫殿。每一座宫殿里都住着一个绝色美人，她们原本是各大势力的天之娇女、圣女、公主，如今却都成了他的妃嫔。这种巨大的反差让叶晨心中涌起一阵难以言喻的满足感。弟子殿下。身后传来轻柔的脚步声，云霜长老缓缓走了过来。经过白天服用破镜丹的洗礼，他的修为已经成功突破到圣人王境界，整个人的气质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原本的冰冷中多了几分威严与高贵。修为稳固的如何？叶晨头也不回地问道。多谢弟子殿下赐丹，云霜已经完全适应了圣人王的力量。云霜恭敬地行了一礼，美眸中满含感激之情。从圣人巅峰到圣人王，这是一个巨大的跨越，多少天才终其一生都无法迈过这道门槛，而他仅仅因为叶晨的一颗丹药就轻松突破了，这份恩情比天还重。很好。叶晨转过身，满意的点了点头。接下来的日子，你要帮我管理这些妃嫔，她们来自不同的势力，性格各异，需要慢慢调教。云霜心中一动，立刻明白了叶晨的意思。云霜明白，定会让她们都成为合格的妃嫔。叶晨点点头，然后朝着宫殿群走去。对了，让剑心到我的寝宫来。是。云霜恭敬的应声，然后迅速离去安排。叶晨的寝宫位于宫殿群的最中央，占地极广，装饰奢华至极。宫殿内点燃着珍贵的龙涎香，淡淡的香气让人心神宁静。墙壁上挂着各种珍贵的字画，地面铺着来自远古异兽的毛皮地毯。最引人注目的是宫殿正中央那张巨大的龙床，床架由万年紫檀木制成，床围是用天蚕丝织就，奢华的令人啧舌。叶晨换上一身黑色的丝绸长袍，静静等待着。不久后，脚步声响起，剑心身穿一袭白色长裙，缓缓走进了寝宫。她的脸上带着一丝紧张，美眸中闪过复杂的情绪。作为万剑宗的圣女，她从小就被教导要洁身自好，将来要嫁给门当户对的天才。可现在，她却要成为别人的妃子，这种巨大的落差让她内心五味杂陈。过来。叶晨的声音很轻，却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剑心咬了咬嘴唇，最终还是乖乖走了过去。害怕吗？叶晨伸手抚摸他的脸颊，温热的触感让剑心娇躯轻颤。剑心想要说什么，却发现自己根本说不出口。害怕吗？他确实害怕，但更多的是一种莫名期待。眼前这个男人拥有着让整个东荒都为之战栗的恐怖实力，他的一个念头就能决定无数人的生死。这样的男人确实有着致命的吸引力。不用害怕。叶晨的声音变得温柔起来。我不会强迫你做任何不愿意的事情，但我希望你明白，成为我的女人是你这辈子最正确的选择。剑心抬起头，看着叶晨那双深邃的眼眸，那里面没有欲望，没有贪婪，只有一种深深的自信和霸道。这种自信不是盲目的狂妄，而是建立在绝对实力基础上的从容。我明白了。剑心轻声说道，声音中带着一丝颤抖。那么愿意做我的女人吗？叶晨直视着他的眼睛，等待着他的回答。剑心沉默了良久，最终点了点头。我愿意。话音落下，叶晨缓缓低下头，吻住了他的唇。这个吻很轻很柔，没有任何强迫的意味。剑心闭上眼睛，任由自己沉溺在这个吻中。良久，两人分开。剑心的脸颊
红得像熟透的苹果，美眸中水光潋滟。从今以后，你就是我的女人了。叶晨将她拉入怀中，感受着怀中家人的温香软玉。我会保护你，宠爱你，让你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剑心靠在叶晨的胸膛上，听着他强有力的心跳声。这一刻，他内心的最后一道防线彻底崩塌。她不再是万剑宗的圣女，而是叶晨的女人。对了，有件事要告诉你。叶晨忽然想起什么。什么事？剑心抬起头，疑惑地看着他。你的师尊剑无极已经同意将万剑宗的传承功法万剑归宗献给我了。叶晨淡淡说道。作为交换，我会传授你一门更强的剑道功法。剑心闻言，美眸中闪过一丝震惊。万剑归宗是万剑宗的镇宗之宝，从来不外传。师尊竟然愿意献出来。师尊他很明智。叶晨打断了他的话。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什么传承都是虚的，只有跟对了人才能走得更远。剑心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他明白叶晨的意思。现在的东荒已经是叶晨的天下，顺从者昌，逆者亡。师尊做出这样的选择，也是为了万剑宗的延续。这是太上剑经地级功法。叶晨手一翻，一本散发着淡淡金光的秘籍出现在掌心。修炼这门功法，你的剑道天赋将得到最大程度的发挥，将来成就圣人王甚至准帝都不是问题。剑心看着眼前的秘籍，心中掀起滔天巨浪。地级功法，这可是传说中的存在，整个东荒都找不出几部来。这太珍贵了。剑心颤声说道。我说过，我的女人要给最好的。叶晨将秘籍塞到他手中。好好修炼，不要辜负了我的期望。剑心紧紧抱住秘籍，眼中涌出泪花。这一刻，他彻底被感动了。这个男人不仅给了他最尊贵的地位，还给了他最珍贵的功法。这样的恩情，他这辈子都还不清。我一定会好好修炼的。他认真地说道，声音中带着坚定的决心。叶晨满意的点了点头，然后将他抱起，朝着龙床走去。今夜就让我们好好相处吧。月色如水洒在宫殿之上，这一夜注定不平静。而在瑶池圣地的其他地方，各种各样的反应也在发生着。那些新来的妃嫔们，有的在暗自哭泣，有的在思考未来，有的则在暗暗庆幸自己的好运。太上长老们则在各自的洞府中激动地讨论着今天发生的一切。弟子的强势让他们看到了瑶池圣地崛起的希望。从今往后，瑶池圣地将成为东荒真正的霸主。而在遥远的东荒各地，那些刚刚离开的势力掌权者们也在连夜召开会议，他们要商讨如何应对这个全新的局面。有的势力选择彻底臣服，有的则在暗中联络，试图寻找反抗的机会。但无论如何，所有人都明白一个事实：东荒变天了。翌日清晨，叶晨从修炼中醒来。昨夜与剑心的温存让他心情愉悦，而准第二层的修为也让他对力量的掌控更加纯熟。身边的剑心还在沉睡，绝美的容颜在晨光的照耀下显得格外动人。经过一夜的滋润，她整个人都散发着一种成熟女人的韵味。叶晨没有打扰她，而是悄悄起身来到了宫殿外的练功场。系统，他在心中呼唤。宿主有何吩咐？冰冷的机械音响起。昨天获得的太古真龙血脉具体有什么效果？太古真龙血脉，顶级血脉之一，可大幅提升宿主的身体素质和法力强度。附加能力：龙威、龙息、龙灵护体、真龙变身。注意，血脉觉醒需要时间，建议宿主多与龙族接触，以加速觉醒过程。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真龙血脉，这可是传说中的存在，拥有这种血脉，他的实力将得到全方位的提升。对了，系统，瑶池圣地内还有哪些地方可以签到？检测到以下高价值签到地点：一、瑶池圣地藏经阁，签到可获得地级功法万古长生诀；二、瑶池圣地祖师堂，签到可获得准第3层修为；三、瑶池圣地圣主殿，签到可获得神秘奖励；四、瑶池圣地药园，签到可获得各种珍稀灵药；五、瑶池圣地气阁，签到可获得地冰碎片。叶晨看着系统提供的选项，心中涌起一阵兴奋。这么多好地方，足够他签到很久了。先去藏经阁看看。他做出决定，朝着瑶池圣地的藏经阁走去。藏经阁位于瑶池圣地的核心区域，是一座9层高塔，塔身通体由青铜铸成，上面刻满了古老的符文，散发着厚重的历史气息。这里收藏着瑶池圣地数万年来收集的各种功法、秘术、古籍，是整个圣地最重要的地方之一。弟子殿下。守护藏经阁的长老看到叶晨，连忙行礼。免礼。叶晨摆摆手，直接走进了藏经阁。
1楼收藏的都是一些基础功法，对现在的叶晨来说毫无价值。他直接朝着最高层走去。9楼，这里收藏着瑶池圣地最珍贵的典籍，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书香味，让人心神宁静。叶晨在心中默念：签到，恭喜宿主在藏经阁签到成功，获得奖励。地级功法万古长生诀，获得奖励。神识强化药剂 X5，获得奖励。悟性提升丹 X3。一阵温热的感觉涌入叶晨的脑海，无数玄奥的功法口诀在他心中流淌，让他对修炼的理解更加深刻。万古长生诀，这是一门极其特殊的功法，它不以攻击见长，而是专门用来延长寿命和提升生命本质。修炼到极致，甚至可以做到真正的长生不老。好功法，叶晨眼中闪过满意之色。有了这门功法，他就不用担心寿命的问题了，可以有足够的时间来提升实力，探索更高的境界。就在这时，脚步声从楼下传来，很快一道倩影出现在9楼，来者正是苏婉清。她身穿一袭淡青色长裙，容颜绝美，气质温婉。经过这段时间的滋润，她整个人都变得更加娇媚动人。晨儿，你在这里啊？苏婉清走到叶晨身边，自然地挽住他的胳膊。师尊，有什么事吗？叶晨温柔地看着怀中的美人。云霜长老说，东荒各大势力都派人送来了朝贡。苏婉清轻声说道，数量很多，需要你亲自过目。叶晨点点头，这些势力的效率还真快，这才1天时间就送来了朝贡，看来昨天的威慑效果很不错。走吧，去看看这些人都送了什么好东西。两人离开藏经阁，来到了瑶池圣地的议事大殿。大殿内已经堆满了各种宝物，金银珠宝、珍稀矿石、天材地宝、功法秘籍应有尽有，琳琅满目。弟子殿下。云霜长老看到叶晨，连忙上前汇报，各大势力送来的朝贡已经全部清点完毕，总价值超过1000万上品灵石，其中包括不少珍稀物品。叶晨满意的点头，1000万上品灵石，这可是一个天文数字，足够支撑瑶池圣地很长时间的发展了。这些东西分类储存，该用的用，该赏的赏。他随意的说道。对现在的他来说，这些外物已经不那么重要了，真正重要的是实力的提升。对了，云霜长老，叶晨忽然想起什么，派人去调查一下最近有没有什么异常情况，比如其他域的强者或者一些古老势力的动向。云霜长老神色一凛，他明白叶晨的意思，树大招风，瑶池圣地现在如此强势，肯定会引起一些人的注意，必须要提前做好准备。是，我立刻安排。他恭敬的应声，然后匆匆离去。叶晨看着云霜长老离去的背影，眼中闪过一丝深思。东荒只是一个开始，这个世界很大，强者如云，他要做的不只是统一东荒，而是征服整个世界。师尊，陪我去祖师堂看看。叶晨对苏婉清说道。好。苏婉清乖巧的点头，跟着叶晨朝祖师堂走去。祖师堂位于瑶池圣地最深处，是供奉历代祖师的神圣之地，这里常年香火不断，灵气浓郁的几乎要化为实质。大殿正中央供奉着瑶池圣地历代祖师的雕像，最前方的正是现任圣主女帝瑶溪的雕像。雕像栩栩如生，那种独断万古的气势，即使是雕刻也能让人感受到。叶晨看着母亲的雕像，心中涌起复杂的情绪。总有一天，他要亲自去见这位传说中的母亲。签到，他在心中默念。恭喜宿主在祖师堂签到成功，获得奖励。准地3层修为，获得奖励。瑶池圣地气运加持，获得奖励。祖师传承技艺。轰！恐怖的力量再次涌入叶晨体内，准地3层的修为让他的实力再次暴涨，同时一股玄妙的力量笼罩了整个瑶池圣地，那是气运之力。有了这股力量的加持，瑶池圣地的弟子修炼速度将大大提升，遇到的机缘也会增加。最重要的是，祖师传承技艺让叶晨对瑶池圣地的历史有了更深的了解。原来瑶池圣地的历史远比他想象的要悠久，在远古时代，这里曾经诞生过不止一位大帝，而现在的女帝瑶溪更是其中最强的存在。难怪母亲能够镇压那么多太古凶兽。叶晨心中暗想，看来这个世界的水比我想象的还要深。就在这时，叶晨瞬间警觉，神念扫向四周，在瑶池圣地的边界，一股恐怖的气息正在快速接近。那股气息极其强大，至少是准地1层的存在。有敌人！叶晨眼中闪过冷光，身形一闪，瞬间消失在祖师堂中。瑶池圣地边界，虚空突然撕裂，一道身影从空间裂缝中踏出，周身散发着恐怖的准地威压。来者是一名中年男子，身穿紫色长袍，面容阴鸷，
双眸中闪烁着冰冷的杀意。他就是子府圣地的太上老祖紫天准帝，原本在数万年前就已经作画的存在，却因为子府圣地被灭，愤怒地从沉睡中苏醒。叶辰，给我滚出来！紫天准帝的怒吼声震彻天地，恐怖的声波席卷而出，瑶池圣地的护山大阵瞬间激发，无数符文闪烁，勉强抵挡着这股冲击。整个瑶池圣地都在这声怒吼下剧烈颤抖，无数弟子被震得七窍流血，修为稍弱的直接昏厥过去，就连那些太上长老们也是脸色苍白，心胆俱裂。准帝之威恐怖如斯，是子府圣地的老祖，他不是早就作画了吗？完了，我们瑶池圣地要完了！恐慌在圣地内蔓延，所有人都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吓得魂不附体。然而就在所有人绝望之际，一道白色身影从圣地深处冲天而起，瞬间出现在紫天准帝面前。正是叶辰。你就是紫天？叶辰负手而立，神情淡漠地看着眼前这个愤怒的老者。准帝3层的修为让他浑身上下都散发着一种超然的气息。小畜生，就是你灭了我子府圣地！紫天准帝眼中燃烧着仇恨的火焰，恨不得将叶辰生吞活剥。子府圣地！叶辰轻笑一声，语气中满含不屑。区区一个三流势力，也配在我面前提及？你们自寻死路，怨不得别人。狂妄！紫天准帝怒不可遏，直接出手。紫霄神拳！他一拳轰出，紫色的拳芒如山岳般巨大，蕴含着毁天灭地的恐怖力量。这一拳足以打碎一座山脉。然而面对这恐怖的一击，叶辰连眼皮都没有眨一下，他只是随意地抬起一根手指，朝着那巨大的拳芒轻轻一点。破！一个字吐出，天地为之色变。那看似无敌的紫霄神拳瞬间如泡沫般破碎，消散于无形。紫天准帝瞪大了眼睛，满脸不敢置信。这不可能，你怎么可能这么强？他能感觉到叶辰的修为确实是准帝境界，可这种实力差距完全不像是同一个境界的存在。井底之蛙，岂知天高地厚？叶辰摇了摇头，眼中闪过一丝怜悯。你以为准帝境界都是一样的吗？同样是准帝，我一根手指就能碾死你。话音落下，叶辰缓缓伸出右手，恐怖的威压瞬间爆发，比刚才强大了10倍不止。准帝3层的修为彻底展现，整个天地都为之战栗。这是准帝3层。紫天准帝终于意识到了什么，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如纸。他只是强行踏入准帝1层的存在，而叶辰却已经是准帝3层，两者之间的差距宛如天渊。现在知道怕了。叶辰冷笑一声，五指缓缓握拳，可惜太晚了。敢对我瑶池圣地出手，就要做好死的觉悟。轰！恐怖的拳劲轰然爆发，虚空直接被打得支离破碎。紫天准帝想要逃跑，却发现周围的空间已经被完全封锁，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他连逃跑的资格都没有。不，我不甘心！紫天准帝发出绝望的怒吼，燃烧本源，拼尽全力想要抵挡，可这一切都是徒劳的。叶辰的拳劲如天神之怒，势不可挡。砰！一声巨响，紫天准帝的身体直接爆开，化作漫天血雾，连神魂都没能逃脱，被彻底抹杀。一位存活了数万年的准帝强者就这样陨落了。死一般的寂静，整个瑶池圣地陷入了前所未有的安静，所有人都被这一幕震撼得说不出话来。准帝啊，那可是传说中的存在，结果在叶辰面前连一拳都接不下。弟子殿下威武！不知道是谁先开口，紧接着整个瑶池圣地爆发出震天的欢呼声。弟子殿下无敌！弟子殿下万岁！无数弟子激动得热泪盈眶。有这样的弟子在，瑶池圣地还有什么可怕的？叶辰淡然地收回拳头，仿佛刚才只是做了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他的目光扫向远方，眼中闪过一丝深思。紫天准帝的出现，说明东荒还有其他隐藏的强者，看来是时候进行一次彻底的清洗了。云霜，他淡淡开口。在。云霜长老瞬间出现在他身边，恭敬的行礼。传我法旨，3日后我要召集东荒所有势力的掌权者，凡是隐藏有准地级强者的势力，必须如实禀报，隐瞒不报者灭族。云霜长老心中一震，立刻明白了叶辰的意思，这是要对东荒进行一次彻底的大清洗。是，我立刻去办。他匆匆离去，去传达叶辰的命令。叶辰重新回到地面，看着围拢过来的众多美女。刚才的战斗虽然短暂，但那种绝对的实力碾压，让这些原本还有些不甘的妃嫔们彻底臣服了。他们看向叶辰的眼神充满了崇拜和迷恋，这就是他们的男人，强大的让整个世界都要站立的存在。都不要害怕，叶辰温和地说道，完全没有刚才战斗时的冷酷。
有我在，没有人能伤害你们。众女齐齐点头，眼中满含感动，特别是剑心，更是紧紧抓住叶晨的手臂，生怕他会离开。对了，系统，叶晨在心中呼唤。宿主有何吩咐？刚才击杀准帝，有什么奖励吗？恭喜宿主击杀准帝1层强者，获得奖励：1. 修为提升，准帝4层；2. 神通，空间禁锢；3. 特殊道具，准帝精血 X1。又是一波丰厚的奖励。叶晨满意的点了点头。准帝4层的修为，让他的实力再次得到了质的飞跃。现在的他，在这个世界上真正称得上是无敌的存在。除了那些传说中的大帝，没有人能够威胁到他。弟子殿下，姚心的身影出现在叶晨身边。他看着刚才战斗的痕迹，眼中闪过一丝震撼。弟弟，你的实力提升的也太快了吧？运气好而已。叶晨随口搪塞，然后问道：姐姐，除了东荒之外，其他几个域的情况如何？姚心沉吟片刻，开口说道：西荒有佛门势力，实力深不可测。北域被妖族占据，妖皇的实力至少是准帝巅峰。南岭则是各种古老世家的聚集地，水很深。至于中州，那里是真正的龙潭虎穴，大地传承都有好几个。叶晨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看来这个世界比他想象的还要复杂。不过这样才有意思，如果太简单的话，反而没有征服的乐趣了。弟弟，你不会是想要……姚心似乎猜到了什么，眼中闪过担忧之色。没错，叶晨淡淡一笑，东荒只是开始，我的目标是整个世界。霸道的话语让在场所有人都为之一振。征服整个世界，这是何等的雄心壮志！可看着叶晨那自信的神情，所有人都相信他有这个能力。就在这时，远方天际传来一阵破空声，数道身影快速接近瑶池圣地。叶晨神念一扫，嘴角勾起一丝冷笑，还真是不怕死啊！刚死了一个，又来几个。来者赫然是东荒其他几个隐藏势力的准帝强者，他们感受到紫天准帝的气息消失，特意赶来查看情况，结果却撞到了枪口上。叶晨交出紫天老祖，为首的是一名白发老者，修为同样是准帝1层，他身后还跟着3名准帝境的强者，4位准帝联袂而至，声势浩大。紫天，叶晨指了指地上的血迹，你说的是这堆垃圾吗？已经被我一拳打死了，你们如果想为他报仇，尽管来试试。狂妄至极的话语让4位准帝怒不可遏。狂妄小儿，我们4人联手，就不信杀不了你。白发老者怒吼一声，率先出手，其他3人也紧随其后。4位准帝同时出手，威势震天动地。然而叶晨只是淡淡一笑，既然你们急着送死，那我就成全你们。他缓缓抬起右手，准帝4层的修为彻底爆发，一拳送你们上路，一拳送你们上路。叶晨话音落下的瞬间，准帝4层的恐怖修为彻底爆发，整个天地在这一刻失色，日月无光。他缓缓握拳，拳头周围的空间开始扭曲塌陷，形成了一个可怕的黑洞。这不是普通的拳法，而是融合了太古真龙血脉的无上神通——真龙灭世拳。一声龙吟震彻九霄，叶晨身后浮现出一条巨大的金色真龙虚影，真龙咆哮，张牙舞爪，散发着毁天灭地的恐怖威压。4位准帝感受到这股力量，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如纸。这不可能，他怎么会这么强？白发老者惊恐的大叫，疯狂催动体内的法力，祭出了自己的本命法宝。那是一面古老的铜镜，镜面上刻满了玄奥的符文，散发着准帝级别的威压。其他3位准帝也不敢怠慢，纷纷祭出自己的压箱底手段。各种颜色的光芒在天空中交织，形成了一道巨大的防护屏障。4位准帝联手，这股力量足以移山填海，改天换地。然而面对叶晨的真龙灭世拳，这一切都显得那么苍白无力。轰！拳劲轰出，真龙咆哮着冲向4位准帝，所过之处虚空寸寸崩裂，时间都仿佛停止了流动。4位准帝联手布下的防护屏障，在真龙面前就像纸糊的一般，瞬间被撕得粉碎。不，我不甘心！白发老者发出绝望的怒吼，燃烧自己的本源精血，想要做最后的抵抗。可这一切都是徒劳的。真龙张开巨口，直接将4位准帝连同他们的法宝一起吞噬。砰砰砰砰，4声巨响几乎同时响起，4位准帝的身体同时爆开，化作漫天血雾，连神魂都没能逃脱，被真龙之力彻底抹杀。4位存活了数万年的准帝强者就这样陨落了。死一般的寂静笼罩了整个瑶池圣地，所有人都被这震撼的一幕惊得说不出话来。一拳灭4帝，这是何等恐怖的实力！弟子殿下无敌！
不知道是谁先开口，紧接着整个瑶池圣地爆发出震天的欢呼声：“弟子殿下万岁！我瑶池圣地威武！”无数弟子激动得热泪盈眶，声音都变得嘶哑。有这样的弟子在，瑶池圣地还有什么可怕的？就算是天塌下来，弟子也能一拳打穿。叶晨淡然地收回拳头，仿佛刚才只是做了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他的目光扫向远方，准地4层的神念瞬间覆盖了整个东荒大陆。在这股恐怖的神念扫视下，东荒所有隐藏的强者都暴露无遗，还有3个老鼠躲在暗处。叶晨嘴角勾起一丝冷笑：“既然不愿意出来，那我就亲自去请你们。”话音落下，他身形一闪，瞬间消失在原地。下一秒，他已经出现在东荒极北之地的一座冰山之上。这里常年被冰雪覆盖，寒风呼啸，是生命的禁区。可在这冰山深处，却隐藏着一个古老的洞府。洞府内，一位身穿白袍的老者正盘膝而坐，周身散发着准地初期的气息。他就是万年前就已经隐世不出的冰魄老祖。感受到叶晨的到来，冰魄老祖缓缓睁开眼睛。阁下就是那位瑶池弟子。他的声音很平静，没有丝毫恐惧。看来你倒是镇定。叶晨饶有兴趣地看着这个老者。知道我为什么来吗？冰魄老祖点了点头。老夫感受到了子天他们的气息消散，想必是死在了阁下手中。既然如此，老夫也没什么好说的。要杀要剐，悉听尊便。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意外，这个老家伙倒是有骨气，比那些只知道求饶的废物强多了。你倒是有趣。叶晨淡淡一笑。不过我今天来不是为了杀你。冰魄老祖一愣，有些不明白叶晨的意思。我要统一整个东荒，需要一些有用的手下。叶晨直接开门见山，以你的实力和见识，倒是有资格为我效力。如何？愿意臣服吗？冰魄老祖沉默了良久，最终点了点头。老夫愿意追随弟子殿下。他很清楚，以叶晨展现出来的实力，反抗只有死路一条。既然对方愿意给他一条活路，何必非要送死？很好。叶晨满意的点头，随手扔出一颗丹药。这是破境丹，服下之后，你应该能突破到准第2层。冰魄老祖接过丹药，眼中闪过震撼之色。破境丹，这可是传说中的神药，整个东荒都找不出几颗来。叶晨竟然随手就赏赐给他一颗。多谢弟子殿下。他连忙跪下谢恩，心中对叶晨的敬畏更深了几分。叶晨点点头，身形再次消失。接下来他又去了另外2处隐藏地点。那2位准地强者见识到叶晨的恐怖实力后，也都选择了臣服。至此，东荒所有的准地强者要么被杀，要么被收服。整个东荒再无任何力量能够威胁到叶晨。回到瑶池圣地时，已经是傍晚时分。叶晨刚一出现，就被一群莺莺燕燕围了上来。晨儿，你没事吧？苏婉清紧张地检查着叶晨的身体，生怕他受了什么伤。夫君威武。剑心眼中满含崇拜，紧紧抱住叶晨的胳膊。其他妃嫔们也纷纷上前，各种关心的话语不绝于耳。叶晨享受着众美环绕的感觉，心情很是愉悦。都不用担心，区区几个准地而已，翻不起什么浪花。他轻描淡写地说道，仿佛刚才只是出去散了个步。可众女听在耳中，却是震撼无比。准地啊，那可是传说中的存在，在叶晨口中竟然只是区区几个而已，这是何等的霸气和自信。对了，系统。叶晨在心中呼唤。宿主有何吩咐？刚才收服3位准地，有什么奖励吗？恭喜宿主成功收服东荒所有准地强者，获得奖励：1. 东荒气运加持，修炼速度提升300%。2. 帝王心术，可完美掌控下属忠诚度。3. 特殊建筑图纸，万族朝贡殿。又是一波丰厚的奖励。叶晨满意的点了点头，特别是那个万族朝贡殿，听起来就很有意思。系统，万族朝贡殿有什么用？万族朝贡殿，特殊建筑，建成后可大幅提升势力威望值，同时具备以下功能：1. 自动收集各方势力朝贡； 2. 展示宿主威势，震慑宵小； 3. 可举办大型仪式，提升影响力。建造条件：上品灵石1000万，各种珍稀材料若干。叶晨眼前一亮，这个建筑正是他现在需要的。有了万族朝贡殿，他就能更好地管理东荒各大势力。云霜，他淡淡开口。在。云霜长老瞬间出现，恭敬的行礼。调集瑶池圣地所有的上品灵石，另外去各大势力征收建筑材料。叶晨将建筑图纸的要求告诉了他。我要在瑶池圣地建造一座万族朝贡殿。云霜长老眼中闪过震撼之色。万族朝贡殿，光是听这个名字就知道是何等宏伟的建筑。是，我立刻去办。
他匆匆离去，去安排相关事宜。叶晨看着夕阳西下，心中涌起一阵豪情。东荒只是一个开始，接下来他要将目光投向更广阔的天地。西荒的佛门，北域的妖族，南岭的古族，中州的大地传承，总有一天，这整个世界都将匍匐在他脚下。而在遥远的瑶池圣地深处，女帝瑶溪感知到了儿子身上发生的一切变化，她的嘴角勾起一抹欣慰的笑容。是时候让他知道更多的秘密了。3日后，瑶池圣地主峰之巅，一座前所未见的巍峨建筑拔地而起，直冲云霄。这便是万族朝贡殿。整座大殿高达999丈，分为9层，每一层都雕刻着不同的图案。最底层雕刻的是万族生灵匍匐朝拜的场景，第2层是各大圣地俯首称臣的画面，第3层刻画着诸天星辰围绕的景象，最顶层则是一条盘旋的真龙，张牙舞爪，威势滔天。整座大殿通体由万年寒玉和星辰石铸成，在阳光照耀下散发着璀璨的光芒。单是这座建筑本身就足以震慑天下。弟子殿下，万族朝贡殿已经建成。云霜长老恭敬地站在叶晨身旁，美眸中满含激动之色。叶晨满意的点头，迈步走向大殿。刚一踏入其中，系统的提示音便在脑海中响起。检测到万族朝贡殿建设完成，系统功能升级，新增功能：势力面板，新增功能：威望值系统，新增功能：朝贡自动收集。当前威望值：东荒霸主级100万，势力等级圣地级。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威望值系统，这倒是个有意思的功能。系统，威望值有什么用？威望值可用于1. 兑换特殊道具和功法， 2. 提升势力等级， 3. 开启特殊任务， 4. 购买系统商城物品。这时大殿外传来一阵喧闹声，叶晨走出大殿，只见瑶池圣地的上空密密麻麻飞来无数身影，正是东荒各大势力的代表团。太初圣地圣主秦梦瑶身穿淡青色长裙，容颜绝美，气质清冷。他身后跟着10几名长老，每个人都背着巨大的储物袋。神光圣地圣主李神光，瑶光圣地圣主王瑶光，万剑宗宗主剑无极，一个个威震东荒的大人物，此刻都小心翼翼地降落在万族朝贡殿前的广场上。他们看着眼前这座巍峨的建筑，眼中满含震撼之色。这就是万族朝贡殿，好恐怖的威势，光是站在这里就感觉灵魂在颤栗。不愧是弟子殿下，连建筑都如此霸道。众人窃窃私语，声音中带着深深的敬畏。参见弟子殿下。看到叶晨出现，所有人齐齐跪倒，声如雷鸣。叶晨端坐在朝贡殿的龙椅之上，目光淡漠地扫视着下方跪伏的众人。准第4层的威压自然散发，让在场所有人都感到窒息般的压抑。都起来吧。他的声音平静，却清晰传到每一个人耳中。谢弟子殿下。众人这才敢站起身，但依然不敢直视叶晨的眼睛。朝贡呈上来吧。叶晨淡淡开口，语气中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秦梦瑶率先上前，恭敬的行礼。太初圣地献上极品灵石100万块，天才地宝3000件，圣级功法10部。他挥手，身后的长老们立刻将储物袋呈上。叶晨神念一扫，满意的点头。太初圣地倒是很有诚意，拿出的都是真正的好东西。接下来各大势力依次献上朝贡。神光圣地献上了一株千年雪莲和各种珍稀矿石，万剑宗献上了镇宗之宝万剑归宗和数百柄名剑，天妖皇朝献上了妖丹、妖血等修炼资源。短短1个时辰，朝贡殿内就堆满了各种宝物。系统提示：收到朝贡，威望值加50万，当前威望值150万。解锁新功能：跨域传送阵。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惊喜，跨域传送阵，这正是他现在需要的。有了这个，他就能轻松前往其他几个域了。很好。叶晨站起身，声音洪亮地响彻整个朝贡殿。诸位的诚意，本弟子很满意。从今日起，东荒归于一统，再无纷争，而本弟子将带领东荒走向更加辉煌的未来。霸道的话语让在场所有人热血沸腾。弟子殿下威武，我等愿誓死追随弟子殿下。山呼海啸般的声音响彻云霄，震动9天10地。就在这时，一道金光从天而降，直接落在朝贡殿顶部。金光散去，露出一块巨大的石碑，石碑上刻着4个大字：万族朝贡。每个字都有丈许高，散发着浓郁的威严气息。这是……所有人都被这突如其来的异象震撼了。叶晨心中明白，这是系统的手笔。万族朝贡殿建成，天地有感，降下了这块石碑，算是对他统一东荒的认可。系统提示：
获得天道认可，威望值加100万，当前威望值250万，势力等级提升，王朝级，解锁新功能，气运龙脉，又是一波丰厚的奖励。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看向下方的众人，诸位可以回去了，记住1年1招供，不可有误。是，我等遵命。各大势力的代表恭敬的告退，心中对叶晨的敬畏更加深沉。等所有人都离开后，朝宫殿内只剩下瑶池圣地的核心人员。晨儿，你这手段越来越厉害了。苏婉清走到叶晨身边，美眸中满含崇拜之色。这才哪到哪？叶晨轻笑一声，将他拉入怀中。东荒只是开始，我的目标可是整个世界。夫君好生霸道。剑心也走了过来，俏脸微红。不过我喜欢。叶晨看着身边的众多美女，心情很是愉悦。有这么多红颜知己陪伴，征服世界的路程也不会孤单。弟子殿下。姚心的身影出现在大殿内，神色有些凝重。姐姐，怎么了？叶晨察觉到了他的异常。有客人来了。姚心轻声说道。从西荒来的客人。叶晨眉头一挑。西荒，那里可是佛门的地盘，佛门的人怎么会在这个时候来东荒？在哪里？他直接问道。就在圣地山门外。姚心回答。为首的是一名老僧，修为深不可测，身后还跟着几个年轻的和尚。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看来统一东荒的消息已经传到其他几个域了。西荒佛门这是要来试探他的实力。走，去会会这些佛门的客人。叶晨站起身，朝着山门走去。瑶池圣地山门外，一名身穿袈裟的老僧静静站立，双手合十，神色平静。他须发洁白，面容慈祥，周身散发着淡淡的佛光。在他身后还站着3名年轻的僧人，每个人都气息不凡。叶晨一眼就看出这老僧的修为至少是准第6层，而那3名年轻僧人也都是圣人王境界的存在。佛门不愧是传承悠久的超级势力，随便来几个人就有如此恐怖的实力。阿弥陀佛。老僧看到叶晨出现，双手合十行礼。老僧法海，见过叶施主。西荒佛门的大德高僧。叶晨淡淡开口，神色平静。不敢当。法海摇头。老僧只是奉师尊之命前来拜会叶施主。你师尊是谁？叶晨直接问道。家师乃西荒佛门现任方丈，法号觉悟。法海恭敬地回答。觉悟大师。叶晨心中一动，那可是佛门传说中的存在，据说已经活了10万年，实力深不可测，连他都要派弟子来拜会自己。觉悟大师有何指教？叶晨问道。师尊说叶施主天纵奇才，年纪轻轻就有如此成就，实乃万古罕见。法海缓缓说道。特命弟子前来恭贺叶施主统一东荒，并且他顿了顿，继续说道，师尊想邀请叶施主前往西荒做客，佛门有一桩大事想要与叶施主商议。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深思。佛门主动邀请他去西荒，这倒是有意思。不过以他现在的实力，倒也不怕佛门耍什么花招。可以。叶晨点头答应。不过不是现在，待本弟子处理完东荒的事务，自会前往西荒。阿弥陀佛，善哉善哉。法海双手合十，眼中闪过满意之色。那老僧就不打扰叶施主了，告辞。说完，他带着3名弟子，身形化作一道佛光，瞬间消失在天际。叶晨看着他们离去的方向，眼中闪过深思。看来这个世界比他想象的还要复杂。佛门主动示好，肯定有什么目的。不过无论如何，兵来将挡，水来土掩，以他现在的实力，已经有资格在这个世界纵横了。弟弟在想什么？姚心走到叶晨身边，轻声问道。在想这个世界还有多少秘密。叶晨淡淡回答。姐姐，你知道远古时代发生过什么吗？为什么会有那么多太古凶兽被镇压？姚心沉默了片刻，然后开口说道。这件事说来话长。远古时代有一场席卷诸天万界的大劫，无数强者陨落，连大队都死了不少。那些太古凶兽就是那场大劫的元凶之一。叶晨眉头紧皱。席卷诸天万界的大劫，听起来就很恐怖。那场大劫的根源是什么？他继续问道。域外魔族入侵。姚心的声音变得凝重起来。他们来自遥远的域外虚空，实力恐怖至极。为了抵挡魔族入侵，诸天万界的强者联手，付出了巨大的代价才将他们击退。可战争的创伤至今未愈。那些被镇压的太古凶兽，很多都是被魔族污染的存在。叶晨心中掀起滔天巨浪。域外魔族，看来这个世界的水真的很深。不过这样更好，太简单的话反而没意思。弟弟不用担心。姚心看出了叶晨的担忧。那些魔族暂时还回不来，就算回来了，也有娘亲在。
叶晨点点头，心中的担忧稍解。有女帝母亲在，确实不用太过担心。而且他还有系统在手，实力提升的速度远超常人。等到真正的危机来临时，说不定他已经有了足够的实力应对。对了，系统，他在心中呼唤。关于域外魔族有什么信息吗？域外魔族来自诸天万界之外的邪恶种族，实力等级：最弱魔兵相当于圣人境，魔将相当于圣人王境，魔帅相当于准帝境，魔主相当于大帝境，魔皇相当于仙王境。距离下次入侵，不行。叶晨看着系统给出的信息，心中更加凝重。仙王境，那是什么境界？比大帝还要高吗？看来自己还需要更快的提升实力。现在的准帝4层，在真正的强者面前，可能还不够看。算了，车到山前必有路。叶晨摇摇头，不再想这些遥远的事情。现在最重要的是继续提升实力。系统，还有哪些地方可以签到？检测到高价值签到地点。1. 瑶池圣地圣主殿，签到可获得神秘奖励。2. 瑶池圣地药园，签到可获得各种珍稀灵药。3. 瑶池圣地气阁，签到可获得地冰碎片。4. 瑶池圣地传送阵，签到可获得空间法则感悟。叶晨眼中闪过兴奋之色，还有这么多地方可以签到。接下来的一段时间，他要好好发育一波，等实力再强一些，就可以去其他几个域看看了。特别是那个佛门的邀请，他很好奇觉悟大师到底想要和他商议什么大事。弟弟，回去吧。姚鑫的声音打断了他的思考。今天的事情够多了，该休息了。叶晨点点头，和姚鑫一起回到了瑶池圣地。夜幕降临，叶晨独自来到圣主殿。这里是瑶池圣地最神圣的地方，平时除了圣主和太上长老，任何人都不能进入。但现在整个瑶池圣地都是叶晨的，自然没有这些限制。签到，他在心中默念。恭喜宿主在圣主殿签到成功，获得奖励。女帝传承记忆，获得奖励。准帝5层修为，获得奖励。特殊道具，时间加速珠。轰！恐怖的力量再次涌入叶晨体内。准帝5层的修为让他的实力再次暴涨，同时一段段记忆片段在他脑海中闪现，那是女帝瑶溪年轻时的经历。从这些记忆中，叶晨看到了母亲当年是如何一步步崛起的，看到了他与域外魔族的血战，看到了他镇压太古凶兽的英姿。更重要的是，他从中得到了许多珍贵的修炼经验和战斗技巧。原来如此，叶晨缓缓睁开眼睛，眼中闪过明悟之色。有了女帝的传承记忆，他对力量的掌控更加纯熟了。而那颗时间加速珠更是一件了不得的宝物。在珠子的空间内，时间流速是外界的10倍，也就是说，他可以用更短的时间来修炼和提升实力。好东西！叶晨满意的收起时间加速珠。有了这些收获，他对即将到来的挑战更有信心了。无论是西荒佛门还是其他域的强者，他都无所畏惧，因为他是叶晨，独断万古的女帝之子，注定要踏遍诸天万界的无敌存在。夜深人静，瑶池圣地深处，叶晨刚从圣主殿签到回来，体内准帝5层的修为还在缓缓稳固。女帝传承记忆中的画面依然在脑海中回荡，那些惊天动地的战斗场面让他对这个世界有了更深的认知。就在这时，一股熟悉而又陌生的气息突然降临，整个瑶池圣地的时空瞬间凝固，花草停止摇摆，流水不再流淌，就连空气都仿佛被按下了暂停键。叶晨心中一震，这种手段已经超越了准帝的范畴。我的儿子终于长大了。一道温柔的女声在叶晨身后响起，声音很轻，却如天籁般动听，带着一种说不出的威严与慈爱。叶晨缓缓转身，只见一名绝美的女子正静静站在那里。她身穿一袭白色长裙，容貌倾国倾城，气质超凡脱俗。最引人注目的是她的眼眸，深邃如星空，仿佛蕴含着整个宇宙的奥秘。这就是她的母亲，独断万古的瑶池女帝瑶溪。母亲。叶晨的声音有些颤抖。虽然通过传承记忆见过母亲的身影，但真正面对面时，那种血脉相连的感觉依然让他内心激荡。瑶溪看着眼前这个英俊的年轻人，美眸中闪过欣慰之色。晨儿，你做得很好。他缓缓走向叶晨，每一步都带着无上的威严。统一东荒，震慑诸方，这份魄力不愧是我的儿子。叶晨心中涌起一阵暖流，能得到母亲的认可，比任何奖励都要珍贵。母亲，这些年为娘一直在关注着你。瑶溪打断了叶晨的话，伸手轻抚他的脸颊。从你觉醒的那一刻起，为娘就知道我的儿子终于回来了。温暖的触感传来，叶晨感受到了久违的母爱。前世身为孤儿的他，
从未体验过这种感觉。母亲，您为什么现在才来见我？叶晨忍不住问道。姚希轻叹一声，美眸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因为时机未到，他缓缓说道：你的成长需要历练，需要在血与火中蜕变。如果魏娘过早出现，你就永远无法独当一面。叶晨若有所思地点头。母亲说得对，如果一开始就有女帝庇护，她确实不会有今天的成就。而且，姚希的声音变得凝重起来，魏娘还在镇压着一些东西，不能轻易离开。叶晨心中一动，是域外魔族。姚希眼中闪过一丝诧异，你竟然知道？从姐姐那里听说了一些。叶晨如实回答。姚希点点头，姚心那丫头倒是什么都告诉你了。不错，魏娘这些年一直在镇压着一道域外魔族的封印，那些家伙虽然被击退了，但留下的隐患依然存在。叶晨眉头紧皱，很危险吗？以前很危险，现在……姚希看着叶晨，眼中闪过欣慰之色。有了你，就不危险了。他忽然伸手，一道光芒没入叶晨体内。轰！恐怖的力量瞬间在叶晨体内爆发。这不是修为的提升，而是血脉的彻底觉醒。女帝血脉，比太古真龙血脉更加高贵的存在。叶晨感觉自己的生命本质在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每一个细胞都在欢呼雀跃，每一滴血液都在沸腾燃烧。这是魏娘的血脉传承。姚希温柔地说道：有了这份力量，你才算是真正的弟子。血脉觉醒完成，叶晨的气息发生了质的变化。虽然修为依然是准第5层，但威压却强大了数倍不止。多谢母亲。叶晨恭敬的行礼，心中满含感激。我们是母子，说这些做什么？姚希轻笑一声，然后神色变得严肃起来。晨儿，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叶晨沉吟片刻，开口说道：儿子想要横击整个世界，统御天下，野心不小。姚希眼中闪过赞赏之色。不过以你现在的实力，确实有这个资格。母亲支持我。叶晨有些意外。当然支持。姚希理所当然地说道。我姚希的儿子就应该有统御天下的气魄。不过，他话锋一转，在你征服世界之前，有件事需要处理。什么事？叶晨立刻问道。姚希挥手，虚空中浮现出一幅画面。画面中，一座巨大的黑色祭坛正在缓缓升起，祭坛周围无数黑袍人正在进行某种邪恶的仪式。这是……叶晨瞳孔一缩，域外魔族的祭坛。姚希的声音变得冰冷起来。有人想要打开封印，释放域外魔族，而且这个人你应该认识。画面中，一道熟悉的身影出现在祭坛中央。叶晨看清那人的面貌后，眼中瞬间燃起怒火。紫霄老祖，那人正是紫府圣地的太上老祖，紫天准帝的师尊，一个早就应该死去的老怪物。他不是已经作化了吗？叶晨咬牙切齿地说道。作化？姚希冷笑一声，他是假死脱身，投靠了域外魔族，这些年一直在暗中搞鬼，想要为魔族打开通道。叶晨眼中杀意沸腾，怪不得紫天准帝会突然出现，原来背后还有这样的黑手。母亲，这个祭坛在哪里？他直接问道。南岭深处的魔神谷。姚希回答。那里本就是远古战场，魔气浓郁，最适合进行这种邪恶仪式。儿子这就去灭了他们。叶晨杀意凛然，敢打域外魔族的主意，这是在找死。不急。姚希摇摇头。紫霄老祖虽然投靠了魔族，但他的实力已经达到了准第8层，而且身边还有不少魔族走狗，以你现在的实力，单独前往有些危险。叶晨眉头一皱。那母亲的意思是先去西荒？姚希淡淡说道。佛门邀请你，肯定也是为了这件事。觉悟老和尚虽然古板，但在大是大非面前还是很清醒的。联合佛门，再加上你的实力，对付紫霄老祖就有把握了。叶晨若有所思的点头。母亲说的有道理，敌人既然有准备，他也不能鲁莽行事。对了，还有一件事。姚希忽然想起什么，手一挥，一枚古朴的令牌出现在叶晨面前。这是女帝令，代表着为娘的意志。有了这个，整个瑶池圣地的所有底蕴都可以调动，包括那些沉睡的老祖们。叶晨接过令牌，感受到其中蕴含的恐怖力量。这枚令牌本身就是一件帝兵。多谢母亲。他郑重地将令牌收起。好了，魏娘该回去了。姚希看了看天色，准备离开。封印那边还离不开人。母亲。叶晨忽然叫住了他。什么时候能再见面？姚希回头温柔地笑了笑。等你处理完紫霄老祖的事情，魏娘自然会再来看你。到时候魏娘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你。说完，他的身影渐渐变淡，最后消失在夜色中。时空恢复正常，花草重新摇摆，流水继续流淌，仿佛刚才的一切都只是梦境。
但叶晨手中的女帝令以及体内觉醒的女帝血脉都在提醒他，这一切都是真实的。系统，他在心中呼唤。宿主有何吩咐？女帝血脉觉醒，有什么变化吗？检测到宿主血脉升级，系统功能解锁。1. 地威，可震慑低等级存在。2. 血脉压制，对所有非地族血脉形成压制。3. 地心，免疫一切心灵攻击。4. 地体，身体强度大幅提升。5. 地魂，灵魂强度大幅提升。又是一波强大的能力。叶晨满意的点头，有了女帝血脉，他的战斗力至少提升了3倍。现在的他已经有信心和准第9层的存在一战了。对了，系统，我现在的威望值是多少？当前威望值250万，可兑换物品已更新，请查看。叶晨打开系统商城，发现多了很多好东西。准地突破丹，可直接提升一个小境界，售价100万威望值。地级功法万古地经，售价200万威望值。空间挪移符，可瞬间传送至任意地点，售价50万威望值。叶晨眼中闪过兴奋之色，这些东西都很有用，特别是那个召唤卡，听起来就很厉害。不过现在威望值还不够，需要继续积累，看来要抓紧时间征服其他几个域了。他在心中暗想。就在这时，脚步声从远处传来，姚鑫的身影出现在月光下，神色有些凝重。弟弟，刚才那股气息，是母亲来了。叶晨直接说道。姚鑫眼中闪过震撼之色，娘亲竟然亲自现身了。他告诉了我一些重要的事情。叶晨将紫霄老祖的事情简单说了一遍。姚鑫听完，脸色变得铁青。该死的叛徒，竟然敢勾结域外魔族，这件事必须尽快处理，否则后患无穷。叶晨点点头，我准备先去西荒，联合佛门一起对付他们。我跟你一起去。姚鑫毫不犹豫地说道。不行。叶晨摇头拒绝，这里的封印还需要你看守，不能出任何差错。可是，没有可是。叶晨语气坚定，我现在已经不是那个需要保护的弟弟了，这点危险还奈何不了我。姚鑫看着叶晨坚定的神色，最终点了点头。那你一定要小心，如果有危险立刻回来。放心吧，姐姐。叶晨温和地笑了笑，我会平安回来的。第二天一早，叶晨就开始准备前往西荒的事宜。他召集了所有的妃嫔和核心人员，宣布了自己即将离开的消息。晨儿，我们能跟你一起去吗？苏婉清紧紧抓住叶晨的手，美眸中满含不舍。这次不行。叶晨轻抚他的脸颊。西荒佛门规矩森严，带太多人去不合适，而且瑶池圣地也需要人看守。那夫君什么时候回来？剑心也走了过来，俏脸上写满了担忧。很快，叶晨将两女拉入怀中，等我处理完西荒的事情，就回来陪你们。到时候我们一起去征服其他几个域。听到这话，众女眼中都燃起了期待的光芒。跟着叶晨征服，想想就让人激动。云霜，叶晨看向一旁的云霜长老，在。云霜立刻上前，我不在的这段时间，瑶池圣地的事务就交给你了，有什么重要情况，立刻通过传音符联系我。是，保证完成任务。云霜郑重的点头。安排好一切后，叶晨独自踏上了前往西荒的路程。他没有选择传送阵，而是准备一路飞行过去，这样可以沿途签到，说不定还能遇到什么有意思的事情。东荒与西荒的边界是一片荒芜的戈壁滩，这里常年风沙肆虐，人迹罕至，是真正的生命禁区。叶晨飞行在戈壁上空，神念不断扫视着下方。忽然他察觉到了一丝异常的气息，有意思，竟然有人在这种地方修炼。他身形一转，朝着气息传来的方向飞去。很快，一座隐蔽的山洞出现在视野中，洞口被阵法掩盖，普通人根本发现不了。但在叶晨的神念探查下，这些阵法形同虚设。山洞深处，一名身穿黑衣的年轻女子正盘膝而坐，她容貌绝美，气质冷艳，周身散发着圣人王巅峰的气息。最引人注目的是她身上的杀意，浓郁的几乎要凝成实质。这是一个杀手，而且是顶级的杀手。叶晨饶有兴趣地看着这个女子，在这种荒芜之地遇到这样的美女杀手，还真是有意思。出来吧，躲在暗处算什么本事？女子忽然开口，声音清冷如冰。叶晨轻笑一声，直接现身。姑娘好敏锐的感知。女子睁开眼睛，当看到叶晨的瞬间，瞳孔猛然收缩。你是叶晨？你是叶晨？黑衣女子瞳孔骤缩，杀意瞬间收敛，她缓缓起身，修长的身躯在黑衣包裹下显得凹凸有致，容貌绝美，却带着生人勿近的冷漠。没想到大名鼎鼎的瑶池弟子，
竟然会出现在这种荒芜之地。女子的声音清冷如冰，但叶晨能听出其中隐藏的紧张。仙子认识我？叶晨饶有兴趣地打量着眼前这个神秘女子。圣人王7层的修为，浑身杀意凝练，显然是个顶级杀手。而且从他的反应来看，应该知道不少关于自己的消息。整个天下谁不知道叶晨之名？女子后退几步，警惕地看着叶晨。一人灭子府圣地，一拳杀4帝，统一整个东荒，这样的人物，我燕姬岂能不知？燕姬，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意外。这个名字他听过，天下第一女杀手，来无影去无踪，专门刺杀各大势力的重要人物。据说他的刺杀从未失手，就连准地1层的老不死都曾死在他手中。原来是大名鼎鼎的燕姬仙子。叶晨淡淡一笑，不过你似乎很紧张，难道是在害怕我？燕姬咬了咬红唇，眼中闪过一丝恼怒。我燕姬从不知害怕为何物，是吗？叶晨嘴角勾起一丝玩味的笑容。那为什么要躲在这种地方修炼？燕姬脸色微变，没有回答。叶晨神念一扫，瞬间明白了什么，受伤了，而且伤得不轻。他能感觉到燕姬体内的气息有些紊乱，显然是强行压制着伤势。关你什么事？燕姬冷声说道，但语气中的虚弱却暴露了他的状态。确实不关我事。叶晨点点头，然后话锋一转，不过我对你很感兴趣。燕姬警惕地看着他，什么意思？做我的女人？叶晨直接开门见山，语气霸道而不容拒绝。什么？燕姬瞪大了眼睛，完全没想到叶晨会说出这样的话。你没听错。叶晨缓缓走向他，每一步都带着强大的威压。以你的姿色和实力，有资格成为我的妃子，这是你的荣幸。燕姬气得娇躯发颤，狂妄！我燕姬纵横天下这么多年，还从未有人敢如此轻薄于我。他手一翻，一把漆黑的匕首出现在掌心，匕首通体漆黑，散发着森寒的杀意，显然是一件不凡的兵器。冥王笔。叶晨认出了这把武器，传说中的杀手神兵，专门用来刺杀圣人王或准帝级别的存在。没想到你还有些见识。燕姬冷笑一声，身形瞬间消失。下一秒，他已经出现在叶晨身后，冥王笔直刺叶晨的后心。这一击快如闪电，角度刁钻，正是他的成名绝技。然而，叶晨连头都没回，只是随意地抬起一根手指，轻轻一弹，叮，清脆的金铁胶鸣声响起，冥王笔竟然被一根手指弹开。燕姬脸色大变，身形急退。可他刚退出几步，就发现自己的身体动不了了。这时，空间禁锢。他惊骇地发现，周围的空间被一股无形的力量锁定，任他如何挣扎，都无法挣脱。不错的刺杀技巧。叶晨缓缓转身，赞赏地看着燕姬。可惜，在绝对的实力面前，技巧只是花拳绣腿。他一步步走向燕姬，准第5层的威压缓缓释放。燕姬感受到这股恐怖的威压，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准第5层，你的修为竟然又提升了。他之前听到的消息，叶晨还只是准第4层，没想到短短几天时间，竟然又突破了1层。这种修炼速度简直骇人听闻。现在重新考虑一下我的提议。叶晨走到燕姬面前，伸手抚摸她的脸颊。做我的女人，我可以治好你的伤，给你最好的修炼资源，让你的实力更进一步。燕姬想要躲避，却发现身体完全不听使唤。我不会屈服的。她咬着牙说道，眼中满含不甘。是吗？叶晨轻笑一声，手掌贴在她的额头上，一股温和的力量涌入燕姬体内，开始修复她的伤势。燕姬瞪大了眼睛，不敢置信地感受着体内的变化。她的伤势竟然在快速愈合，那些困扰了她数月的暗伤，此刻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消失。这怎么可能？她震撼地看着叶晨，这种治疗手段已经超越了准帝的范畴。我说过，做我的女人会得到最好的待遇。叶晨收回手掌，满意地看着燕姬恢复的气色。现在你的伤势已经完全愈合，修为甚至还有所精进。燕姬感受着体内澎湃的力量，心中掀起滔天巨浪。她的修为确实精进了，从圣人王7层直接突破到了圣人王巅峰。这种恩情比天还重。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她的声音有些颤抖，眼中的敌意在快速消散。叶晨温和地笑了笑，燕姬，天下第一女杀手，这样的女人不应该孤独终老。而且他的语气变得霸道起来，我叶晨看中的女人就必须是我的。燕姬心中一震，这种霸道而又温柔的话语让她的心房彻底崩塌。从小到大，她都是独自一人，没有朋友，没有亲人，只有冰冷的杀戮。而眼前这个男人不仅治好了她的伤，还给了她从未体验过的温暖。她张了张嘴，
想要拒绝，却发现自己说不出口。不用急着回答。叶晨解除了空间禁锢，然后转身朝洞外走去。好好考虑一下，等你想明白了，随时可以来找我。我会在西荒佛门待一段时间。说完，叶晨的身影消失在洞口。燕姬呆呆地站在原地，心情复杂到了极点。他伸手摸了摸脸颊，那里还残留着叶晨的温度。该死，我这是怎么了？他从未对任何男人动过心，可现在算了，先去看看他要做什么。燕姬咬了咬牙，身形一闪，悄悄跟了上去。叶晨自然感觉到了身后的尾随者，但他没有阻止。他相信用不了多久，这个高傲的女杀手就会主动投怀送抱。飞行了3天3夜，叶晨终于来到了西荒边境。这里和东荒截然不同，没有连绵的山脉，没有茂密的森林，只有一望无际的黄沙，偶尔能看到一些绿洲点缀在茫茫沙海中。这就是西荒吗？叶晨俯瞰着下方的景色，心中暗想。佛门就在这片沙漠的深处，那里有着这个世界最古老的传承之一。就在这时，远方传来一阵梵音，南无阿弥陀佛。悠扬的诵经声在沙漠中回荡，带着一种净化心灵的力量。叶晨循声望去，只见远方的天际出现了一座巨大的建筑群，那是一座佛寺，占地极广，金碧辉煌。最中央的大雄宝殿高达1000丈，在阳光照耀下散发着神圣的光芒。雷音寺，叶晨认出了这座佛寺的名字，传说中佛祖讲经的地方。他加快速度，朝着雷音寺飞去。很快，雷音寺的山门出现在眼前，山门前站着2名年轻的僧人，正是之前去瑶池圣地的那2个。阿弥陀佛，叶施主，方丈师祖已经等候多时了。其中一名僧人双手合十，恭敬的行礼。请随小僧来。叶晨点点头，跟着僧人走进了雷音寺。寺内香火鼎盛，到处都是诵经声，无数僧人在各个大殿中修行，气氛庄严肃穆。穿过几座大殿，叶晨来到了雷音寺的核心区域。这里有一座朴素的小院，院中只有一间禅房。禅房门口，一名白胡子老僧正在扫地，他动作很慢，但每一下都蕴含着深奥的禅意。觉悟大师，叶晨试探着问道。老僧抬起头，露出一张慈祥的面容。阿弥陀佛，叶施主远道而来，老僧有失远迎。这就是西荒佛门的方丈，传说中活了10万年的觉悟大师。可此刻的他看起来就像一个普通的扫地僧，没有丝毫高手的架子。大师客气了。叶晨拱手行礼，表示尊敬。请进来吧，我们有很多话要谈。觉悟大师放下扫帚，朝禅房走去。叶晨跟了进去，心中暗自警惕。虽然这老僧看起来人畜无害，但他能感觉到对方体内隐藏着极其恐怖的力量，至少是准第8层的修为，甚至可能更高。禅房内很简朴，只有一张蒲团，一盏青灯。请坐。觉悟大师盘膝坐下，示意叶晨也坐下。不知大师找我，所谓何事？叶晨开门见山地问道。觉悟大师沉默了片刻，然后缓缓开口。施主可知，这个世界即将面临一场大劫。施主可知，这个世界即将面临一场大劫。觉悟大师的话语中带着深深的忧虑，那双看透世事的眼眸中闪过2丝凝重。叶晨眼神一凝，能让这位活了10万年的佛门方丈如此担忧的事情绝对不简单。大师说的可是域外魔族？他直接开门见山，准第5层的威压自然散发，整个禅房内的空气瞬间变得凝重起来。觉悟大师瞳孔微缩，这种威压比他预想的还要恐怖。传言叶晨只是准第4层，可眼前这股气息分明已经达到了准第5层，而且这种威压的质量远超同境界的存在。阿弥陀佛，施主果然不凡。觉悟大师双手合十，眼中闪过赞叹之色。不错，正是域外魔族。老僧感应到有人正在尝试打开远古封印，释放那些被镇压的魔族。一旦成功，整个世界都将陷入浩劫。叶晨冷笑一声，紫霄老祖那个老不死的。觉悟大师眼中闪过震撼之色。施主竟然知道？我母亲瑶溪告诉我的。叶晨淡淡回答，语气中带着不容置疑的霸道。那个叛徒投靠魔族，妄图为祸天下，确实该死。听到瑶溪2字，觉悟大师心中掀起滔天巨浪。女帝瑶溪，那位独断万古的无上存在，一人横击整个魔族，打退并封印魔族念想的无上大帝。难怪叶晨有如此恐怖的实力，原来背后站着那位无上女帝。既然施主已经知晓，那老僧就直说了。觉悟大师的态度变得更加恭敬。紫霄老祖现在正在南岭的魔神谷进行邪恶仪式，以老僧一人之力恐怕难以阻止，所以想请施主出手，共同对付这个叛徒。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佛门方丈亲自请他出手，这种待遇整个天下也没几个人能享受到。可以。叶晨点头答应，但话锋一转，
不过我有个条件。施主请说。觉悟大师连忙开口，事成之后，佛门要臣服于我。叶晨的话语霸道至极，在这神圣的佛门禅房内显得格外刺耳。觉悟大师脸色微变，佛门传承数十万年，何曾臣服过任何人？可面对叶晨那冰冷的眼神，他竟然生不起反抗的念头。这就是女帝之子的威势。阿弥陀佛。觉悟大师沉默良久，最终点头。如果施主能阻止这场浩劫，老僧愿代表佛门向施主俯首称臣。叶晨满意的点头。又一个超级势力即将收入囊中，那就这么说定了。叶晨站起身，准备离开。施主不再休息一下吗？觉悟大师连忙起身相送。不必。叶晨摆摆手，我还有点私事要处理。走出禅房，叶晨的神念瞬间扩散开去。很快，叶晨就找到了目标。雷音寺后山的一处隐蔽山洞中，燕姬正盘膝而坐，似乎在思考着什么。他的脸上不再有之前的冷漠，而是带着一丝复杂的神色。叶晨身形一闪，直接出现在山洞内。考虑的怎么样了？他的声音在山洞内回荡，让燕姬娇躯一颤。你怎么找到这里的？燕姬猛然睁开眼睛，眼中闪过一丝慌乱。在我面前，你无所遁形。叶晨缓缓走向他，每一步都带着强大的威压。现在给我一个答案。燕姬咬了咬红唇，心中天人交战。她从未对任何男人动过心，可眼前这个霸道的男人却让她心跳加速。他张了张嘴，想要拒绝，却发现自己说不出口。叶晨已经走到他面前，伸手抚摸他的脸颊。不要抗拒自己的内心。叶晨的声音变得温柔起来。跟着我，你会得到前所未有的幸福。燕姬感受着脸颊上的温暖，心房彻底崩塌。从小到大，她都是孤独一人，没有朋友，没有亲人，只有冰冷的杀戮。而眼前这个男人给了她从未体验过的温暖。我愿意。他的声音很轻，但在安静的山洞内却格外清晰。叶晨嘴角勾起一丝满意的笑容。叶晨弯腰将燕姬抱起，感受着怀中娇躯的温软。很好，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女人了。燕姬俏脸通红，却没有反抗。她主动环抱住叶晨的脖子，将头靠在他的胸膛上。夫君，这声称呼让叶晨心中一荡。当场，天下第一女杀手，此刻却像个小女人一样依偎在他怀中。这种征服感，比任何奖励都要让人满足。系统，他在心中呼唤。宿主有何吩咐？收服燕姬有什么奖励吗？恭喜宿主成功收服天下第一女杀手，获得奖励：1. 杀神传承，可大幅提升杀戮技巧；2. 隐秘神通，可完美隐藏气息；3. 威望值加50万，当前威望值300万。又是一波丰厚的奖励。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低头看着怀中的美人。燕姬，告诉我，你为什么会受伤？燕姬在他怀中蹭了蹭，然后开口说道：我接了一个任务，要刺杀南陵古族的一位长老，可没想到那是个陷阱，对方早有准备。我虽然成功逃脱，但也身受重伤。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冷意。是哪个古族？轩辕古族。燕姬咬牙切齿地说道。那个长老叫轩辕战，修为准地一层，他们设下陷阱，想要活捉我，好在我手段了得，才能逃脱。叶晨冷笑一声。轩辕古族，很好，敢伤我的女人，他们死定了。霸道的话语让燕姬心中一暖，有人为她出头，这种感觉真好。夫君，不用为了我去冒险。他担心地说道。轩辕古族底蕴深厚，不是那么好惹的。放心。叶晨轻抚他的秀发。区区一个古族而已，翻不起什么浪花。等我处理完紫霄老祖的事情，就去南陵走一趟，让他们知道伤害我女人的代价。燕姬眼中闪过感动之色，这个男人真的愿意为了她与整个古族为敌。对了，夫君要对付紫霄老祖。他忽然想起什么，那个老怪物投靠了域外魔族，实力恐怖至极。我听说他现在至少有准第8层的修为。叶晨不屑一笑。准第8层，在我面前也不过是蝼蚁。他的话语中带着绝对的自信。准第5层的修为，加上女帝血脉，他有信心碾压任何准第9层以下的存在。就在这时，山洞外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叶施主，叶施主！一名小沙弥慌慌张张地跑了过来。方丈师祖，请您立刻前往大雄宝殿。出什么事了？叶晨皱眉问道。魔族来了。小沙弥脸色惨白。好多魔族强者突然出现在雷音寺外，正在攻击护山大阵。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冷意，看来紫霄老祖已经按捺不住了，竟然敢主动来佛门挑衅。燕姬，你在这里等我。
他将怀中的美人放下，我去会会这些不知死活的魔族。夫君小心，燕姬担心地说道。叶晨温和地笑了笑，然后身形一闪，消失在山洞中。几个呼吸之间，他就来到了雷音寺的上空。只见寺外黑云滚滚，魔气冲天，数十名身穿黑袍的魔族强者正在疯狂攻击着护山大阵。为首的是一名身材高大的魔族，周身散发着准第7层的恐怖气息。结，觉悟老秃驴，还不快快投降！魔族头领发出刺耳的笑声。我家主人说了，只要你们佛门臣服，可以饶你们不死，否则今日就是雷音寺覆灭之时。护山大阵摇摇欲坠，显然支撑不了多久。无数僧人聚集在大雄宝殿前，脸色苍白，但眼中却没有畏惧。阿弥陀佛，我佛门宁死不屈。觉悟大师站在最前方，双手合十，气势如山。想要雷音寺臣服，除非老僧死。既然如此，那就去死吧！魔族头领怒吼一声，准备发动最后的攻击。就在这时，一道淡漠的声音从天空中传来：在我面前撒野，你们活腻了吗？在我面前撒野，你们活腻了吗？淡漠的声音从9天之上传来，带着无上的威严，让整个雷音寺上空的魔气都为之一颤。所有人抬头望去，只见一道白衣身影悬浮在云端，负手而立，气质超凡脱俗。仅仅是站在那里，就有一种君临天下的霸道气势。叶晨，觉悟大师眼中闪过惊喜之色，众僧也是精神一振，心中的绝望瞬间消散。有这位弟子在，雷音寺就不会有事。魔族头领抬头看向天空，瞳孔骤然收缩。你就是那个叶晨？他的声音有些颤抖，显然听过叶晨的威名，一人灭子府圣地，一拳杀4帝，还是女帝之子，这样的战绩和背景，就算是魔族也为之胆寒。不错，叶晨缓缓降落，每下降1分，威压就增强1分。当叶晨彻底降临地面时，准第5层的恐怖威压瞬间爆发。轰！狂暴的威压如山如海，瞬间笼罩整个战场。数十名魔族强者在这股威压下，身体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那些修为较低的魔族直接被压得跪倒在地，连站都站不起来。这怎么可能？魔族头领脸色惨白，眼中满含震撼。他可是准第7层的修为，竟然在一个准第5层面前感到恐惧。告诉我，是谁派你们来的？叶晨的声音冰冷的能冻结灵魂。我们是奉紫霄老祖之命。魔族头领话还没说完，就被叶晨一个眼神震得闭嘴。紫霄老祖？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他倒是会挑时机，知道我来了佛门，就派你们过来试探。还是说，他以为凭你们这些废物就能威胁到我？话音落下，叶晨抬起右手，轻描淡写的向前一挥，嗡！一道金色的剑气横空而出，璀璨夺目，带着无上的威势。这道剑气所过之处，虚空都被撕裂开来，发出刺耳的音爆声。不好！魔族头领脸色大变，连忙催动全身魔气，在身前凝聚出一面巨大的魔气盾牌。其他魔族强者也纷纷出手，各种魔功齐出，想要挡住这道剑气。然而轰！金色剑气势如破竹，瞬间击碎了所有防御。魔气盾牌如纸糊一般破碎，各种魔功在剑气面前不堪一击。咔嚓！魔族头领的身体直接被剑气从中间斩成2半，鲜血洒满天空。他临死前的眼中还带着不敢置信的神色。自己堂堂准第7层的修为，竟然连叶晨的一招都接不下。其他数十名魔族强者也在这道剑气的余威下纷纷化为血雾。转眼间，刚才还嚣张无比的魔族大军就被叶晨一招全灭。整个雷音寺前陷入死一般的寂静，所有僧人都瞪大了眼睛，震撼的说不出话来。这就是弟子的实力吗？一招秒杀数十名魔族强者，其中还包括一个准第7层的头领。阿弥陀佛！觉悟大师喃喃自语，眼中满含敬畏。他活了10万年，见过无数强者，但像叶晨这样恐怖的存在还是第一次见到。废物！叶晨看了一眼满地的血雾，不屑地摇头。这种程度的魔族也敢来挑衅他，简直是不知死活，活得不耐烦。系统，宿主有何吩咐？击杀这些魔族有什么奖励吗？恭喜宿主击杀魔族大军，获得奖励：1. 魔神血脉，可大幅提升身体强度。2. 魔界地图，标注魔界重要位置。3. 威望值加30万，当前威望值330万。又是一波不错的奖励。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转身走向觉悟大师。大师，这些魔族已经解决了，现在可以谈谈对付紫霄老祖的事情了。觉悟大师连忙双手合十，阿弥陀佛，多谢施主出手相救。老僧这就召集佛门所有高手，与施主一同前往南岭。
叶晨摆摆手，不用那么麻烦，就我们2个人去就够了。觉悟大师一愣，施主，紫霄老祖身边还有不少魔族高手，仅凭我们2人，恐怕……大师是在质疑我的实力。叶晨的眼神瞬间变得危险起来。觉悟大师心中一颤，连忙摆手，不敢不敢，是老僧多虑了。既然施主有信心，那老僧自当全力配合。叶晨这才满意的点头，很好，我们现在就出发。不过在出发之前，我还有点事情要处理。说着，叶晨身形一闪，重新回到了后山的山洞。燕姬正担心的等在那里，见到叶晨安全回来，紧紧抱住了他。夫君，你没事吧？区区几个魔族而已，伤不到我。叶晨轻抚他的秀发，温声说道：我要和佛门方丈去南岭对付紫霄老祖，你就先在这里等我。燕姬眼中闪过担忧之色。夫君，我能跟你一起去吗？我的实力虽然不强，但至少能帮你一些忙。叶晨摇摇头，这次的敌人太过危险，我不想让你冒险。而且，叶晨话锋一转，眼中闪过一丝期待。等我回来，你就是我明媚正娶的妃子了。到时候，我要好好疼爱你。燕姬俏脸通红，但眼中却满含幸福。我等夫君回来。叶晨低头吻了吻他的额头，然后转身离开。雷音寺广场上，觉悟大师已经准备就绪。他换上了一身金色袈裟，手持降魔杵，气势比之前强大了数倍。施主，老僧已经准备好了。很好，我们走。叶晨点点头，2人同时腾空而起，朝着南岭的方向飞去。南岭位于这片大陆的最南端，是一片极其危险的区域。这里魔气浓郁，瘴气弥漫，普通人根本无法在此生存。而魔神谷更是南岭深处最恐怖的地方。传说这里曾经陨落过一尊魔神，就是被瑶溪女帝摁着打死的魔神，整个山谷都被魔神的血液浸染，成为了魔族的圣地。2人飞行了3天3夜，终于来到了南岭边缘。刚一进入南岭范围，叶晨就感觉到了不同。这里的空气中充满了浓郁的魔气，让人感到压抑和不适。施主小心，觉悟大师提醒道。南岭中栖息着无数魔兽，实力都极其强大，而且这些魔兽已经被魔气腐蚀，极其嗜血暴躁。叶晨淡淡一笑，无妨，来多少杀多少就是。话音刚落，远处就传来一阵震天的兽吼声。吼！一头体型庞大的魔熊从山林中冲出，双眼血红，张牙舞爪地扑向2人。这头魔熊足有100丈高，浑身覆盖着坚硬的鳞甲，散发着圣人王巅峰的恐怖气息。孽畜！觉悟大师正要出手，却被叶晨制止了。大师不必动手。叶晨缓缓抬起右手，五指并拢，轻轻向下一压。轰！一股无形的威压从天而降，瞬间笼罩了魔熊。魔熊还在半空中就被这股威压压得动弹不得。下一秒，他的身体直接被压成了肉饼，鲜血四溅。阿弥陀佛！觉悟大师再次被震撼，随手一压就能击杀圣人王巅峰的魔兽，这种实力已经超越了准地范围，即便是他也做不到这么轻松。继续走。叶晨神色平静，仿佛刚才杀死的不是一头强大的魔兽，而是一只蚂蚁。2人继续深入南岭，沿途遇到的魔兽越来越多，实力也越来越强。但无论是圣人王巅峰级别的魔龙，还是圣人级别的魔虎，在叶晨面前都撑不过一招。短短半天时间，死在叶晨手下的魔兽就有数百只，整个南岭都被血腥味笼罩。终于在第4天的黄昏时分，2人来到了魔神谷的入口。这是一条狭长的峡谷，两侧都是陡峭的山壁。峡谷深处隐隐传来阵阵诵经声，但这不是佛门的梵音，而是魔族的邪恶咒语。就是这里了。觉悟大师神色凝重，紫霄老祖就在峡谷深处进行邪恶仪式。叶晨神念一扫，瞬间就感知到了峡谷内的情况。果然，在峡谷最深处有一座巨大的黑色祭坛，祭坛上一个身穿紫袍的老者正在主持仪式，周围跪着数百名黑袍人，不断念诵着邪恶咒语。而在祭坛中央有一道巨大的裂缝正在缓缓扩大，裂缝中隐约可以看到无数魔族的身影正在拼命想要冲出来。看来来的正是时候。叶晨冷笑一声，再晚一点，这道封印就要被彻底破坏了。施主，我们要小心行事。觉悟大师担心地说道。紫霄老祖的实力极其恐怖，而且他现在正在主持仪式，实力会得到魔族的加持。叶晨不屑地摇头，管他什么加持，在我面前都是虚妄。走，我们直接杀进去。说完，叶晨大步走向峡谷深处。觉悟大师无奈，只能跟在后面。峡谷内魔气森森，到处都是魔族布下的陷阱和机关，但这些东西对叶晨来说毫无意义。叶晨的身体周围始终环绕着一层金色光芒，任何魔气都无法靠近。很快，
两人就来到了祭坛附近。什么人？负责警戒的魔族发现了他们，立刻发出警报。顷刻间，数百名黑袍人停止诵经，纷纷转身看向叶晨和觉悟大师。祭坛上的紫袍老者也缓缓转身，露出一张阴鸷的面容。叶晨，觉悟。紫霄老族眼中闪过一丝意外，随即冷笑起来。没想到你们竟然敢来这里送死，既然来了，那就别想活着离开了。结！叶晨，觉悟。紫霄老祖阴鸷的面容上闪过一丝意外，随即爆发出刺耳的狞笑。没想到你们竟然敢来这里送死，既然来了，那就别想活着离开了。结！魔神谷内黑雾翻滚，邪恶的气息铺天盖地，数百名黑袍魔族围成一圈，将叶晨和觉悟大师包围在中央。每一个魔族的实力都不弱，最低也是圣人王境界，为首的几个更是达到了准帝级别。阿弥陀佛，紫霄，你身为人族，却投靠魔族，简直罪该万死。觉悟大师怒目圆睁，手中降魔杵金光大盛。投靠？紫霄老祖嗤笑一声，眼中闪过疯狂之色。愚蠢的秃驴，你以为我是投靠吗？我是在拥抱更强大的力量。人族？呵，人族有什么用？还不是要在那个女人面前匍匐。说到这里，他的脸色变得狰狞无比。瑶汐，那个该死的女人，凭什么她能独断万古，成为无上大帝，而我们只能仰气鼻息？既然如此，那就毁掉这个世界，让魔族降临，让一切重新洗牌。叶晨听到这话，眼中杀意瞬间沸腾。敢辱骂他的母亲，找死！就凭你这个废物，也敢妄议我母亲？叶晨的声音冰冷的能冻结灵魂，准第5层的威压轰然爆发。轰！恐怖的威压如山如海，瞬间笼罩整个魔神谷。那些修为较低的魔族直接被这股威压压得趴倒在地，连抬头都做不到。就连紫霄老祖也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迫感。这股威压，你的修为竟然达到了准第5层！他的眼中闪过震撼之色。之前得到的情报，叶晨明明只是准第4层，短短几天时间，竟然又突破了1层。这种修炼速度简直匪夷所思。区准第5层而已，老祖我现在可是准第8层，优势在我。紫霄老祖强自镇定，周身魔气翻滚，而且有魔族加持，实力更是暴涨。小子，今天就是你的死期！他猛然抬手，一道漆黑的魔光向叶晨轰去。这道魔光蕴含着恐怖的毁灭之力，所过之处，虚空都被腐蚀出一个个黑洞。觉悟大师脸色大变，正要出手相助，却见叶晨连眼皮都没抬一下，只是随意的伸出一根手指，轻描淡写的向前一点。破！一个简单的字，却蕴含着无上的威能。金色的指芒破空而出，瞬间击碎了紫霄老祖的魔光。不仅如此，指芒去势不减，直接洞穿了紫霄老祖的胸膛。噗！紫霄老祖狂吐鲜血，不敢置信地看着胸前的血洞。这不可能，我可是准第8层，还有魔族加持，怎么可能被你一指击败？叶晨淡漠地看着他，眼中没有丝毫波澜。准第8层，在我面前也不过是蝼蚁。说完，他再次抬起手指，这一次恐怖的杀意锁定了紫霄老祖。不，我不能死，我还要见证魔族降临，我要成为大帝。紫霄老祖疯狂地催动体内的魔气，想要逃跑，然而在叶晨的威压锁定下，他连动弹都做不到。死！又是一个简单的字。金色指芒再次射出，这一次直接洞穿了紫霄老祖的头颅。轰！紫霄老祖的身体轰然炸开，化为漫天血雾。一代准第8层的强者就这样死在了叶晨的2指之下。整个魔神谷陷入死寂，所有魔族都瞪大了眼睛，震撼的说不出话来。那可是紫霄老祖啊，准第8层的恐怖存在，竟然被一个准第5层的年轻人2指击杀，这还是人吗？开了，现在轮到你们了。叶晨转头看向那些魔族，眼中杀意凛然。等等，为首的一名魔族准的连忙开口：我们可以投降，我们愿意臣服于您。其他魔族也纷纷跪地求饶：饶命啊，我们再也不敢了，我们愿意做牛做马。叶晨冷笑一声：投降？臣服？你们觉得我需要你们这些废物吗？话音落下，叶晨抬起右手，一股恐怖的力量在掌心凝聚，金光璀璨，威能无匹。不要！魔族们发出绝望的嘶吼。然而叶晨根本不为所动。灭！掌心的金光瞬间爆发，化为一道冲天光柱。轰隆隆！光柱所过之处，一切都被湮灭。数百名魔族强者连惨叫声都来不及发出，就被彻底抹去。
整个魔神谷都在这股力量下颤抖，山壁崩塌，大地龟裂。如果不是叶晨刻意控制，整个南岭都会被夷为平地。阿弥陀佛，觉悟大师喃喃自语，眼中满含敬畏。这就是女帝之子的实力吗？举手投足间就能灭杀数百名魔族强者，这种力量已经说句大帝也不为过。系统，叶晨在心中呼唤。恭喜宿主击杀紫霄老祖及魔族大军，获得奖励：1. 修为提升，准第6层；2. 神通，万古不灭身；3. 威望值加100万，当前威望值430万。检测到宿主威望值充足，是否开启高级抽奖？开启。叶晨毫不犹豫，高级抽奖开始。恭喜宿主获得地级功法太初造化经，恭喜宿主获得空间神器虚无界，恭喜宿主获得特殊道具魅惑神香。又是一波丰厚的奖励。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看向祭坛中央的裂缝。那道封印虽然被紫霄老祖破坏了一部分，但还没有完全破开。裂缝中无数魔族的身影在拼命挣扎，想要冲出来。该修复封印了。叶晨走向祭坛，准第6层的威压轰然爆发，那些想要冲出裂缝的魔族瞬间被这股威压压了回去。不让我们出去！该死的人类！魔族们发出愤怒的嘶吼，但根本无济于事。叶晨抬手一挥，一道金色屏障将裂缝彻底封死。这道屏障蕴含着他的地威，就算是大帝级别的存在也休想轻易破开。施主神通广大，老僧佩服。觉悟大师走过来，双手合十行礼。现在封印已经修复，魔族再也无法降临了。叶晨淡淡点头，这件事就此了结。大师，你之前承诺的事情该兑现了吧？觉悟大师一愣，随即想起了自己的承诺。佛门臣服。阿弥陀佛，老僧说话算话。他缓缓跪下，恭敬地说道：从今日起，佛门愿尊叶施主为主，佛门上下皆听施主号令。叶晨满意的点头，又一个超级势力收入囊中。现在的他已经掌控了东荒和西荒2大域的所有顶级势力，距离统御天下的目标又近了一步。很好，起来吧。叶晨示意觉悟大师起身。我不会过多干涉佛门内务，你们该怎么修行还怎么修行，只要在我需要的时候出力就行。觉悟大师连忙点头。施主仁慈，老僧代表佛门感谢。叶晨摆摆手，然后看向魔神谷外。我要回去了，这里就交给你们处理。记住，任何关于魔族的消息都要第一时间通知我。是。觉悟大师恭敬应答。叶晨点点头，身形一闪，消失在魔神谷中。叶晨现在只想尽快回到瑶池圣地，回到那些绝色仙子的身边，是时候好好疼爱他们了。第二天清晨，雷音寺后山，燕姬正在山洞中修炼，忽然感受到一股熟悉的气息。他猛然睁开眼睛，眼中闪过惊喜之色。夫君回来了。下一秒，叶晨的身影出现在山洞内。我回来了。叶晨温和笑着，张开双臂。燕姬毫不犹豫地扑进他的怀抱，紧紧抱住他的腰。夫君，你没事就好。我还以为……叶晨轻抚他的秀发，区区一个紫霄老祖而已，伤不到我。现在该履行我的承诺了。叶晨低头看着怀中的美人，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燕姬俏脸通红，但眼中却满含期待。夫君，叶晨不再多言，直接将燕姬抱起，走向山洞深处。今夜注定又是一个不眠之夜。山洞深处，叶晨将燕姬轻柔地放在铺着兽皮的石床上，烛火摇曳，将两人的身影投射在石壁上，显得格外温馨。燕姬俏脸绯红，美眸中满含着期待与羞涩。她从未想过自己这个杀遍天下的冷血杀手，有一天会如此小女人姿态。夫君，她轻声呢喃，声音如蚊蝇般细微。叶晨温柔地抚摸着她的脸颊，眼中满含宠溺。燕姬，从今往后，你就是我的女人了。叶晨的话语霸道而温柔，让燕姬心中一颤。烛火渐熄，山洞内传出阵阵轻吟。翌日清晨，叶晨怀抱着燕姬，感受着怀中家人的温软。昨夜的宠幸让燕姬彻底沦陷，此刻正如小猫般蜷缩在他怀中。夫君，我们接下来去哪里？燕姬在他怀中轻声问道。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深思。紫霄老祖已死，魔族封印修复，西荒佛门也已臣服，现在是时候将目光投向更广阔的天地了。回瑶池圣地。叶晨淡淡开口，我要好好疼爱我的其他妃子们。燕姬眼中闪过一丝嫉妒，但很快就被温顺取代。他知道以叶晨的身份和实力，拥有众多女人是理所当然的事，能成为其中一员已经是他的荣幸。两人收拾妥当，叶晨带着燕姬离开雷音寺。
觉悟大师亲自相送到山门外。叶施主，佛门上下永远是您最忠诚的仆人。觉悟大师恭敬行礼，有任何吩咐，老僧必定全力以赴。叶晨点点头，对这位识时务的老和尚颇为满意。好好管理佛门，不要让我失望。说完，叶晨抱着燕姬腾空而起，朝着东荒瑶池圣地的方向飞去。一路上，燕姬紧贴着叶晨的怀抱，感受着他身上的温暖。夫君，瑶池圣地的其他姐妹们都是什么样的人？他有些好奇地问道。叶晨想起那些绝色仙子们，嘴角不由勾起一抹笑意。都是这世间最顶尖的美女。我的师尊苏婉清，风华绝代的美妇人，圣人五重天修为，还有诸多师姐师妹，个个都是天姿国色。你见了他们就知道了。燕姬心中既期待又紧张，能让叶晨这样的人物收入后宫的女子，想必都不简单。3日后，两人终于回到了瑶池圣地。刚一踏入圣地范围，叶晨就感受到了一股熟悉而温暖的气息，那是属于母亲瑶溪的地位。不过瑶溪并未现身，显然是默许了他的所作所为。叶师弟回来了。叶师弟。瑶池圣地内，无数弟子看到叶晨归来，纷纷激动地迎了上来。现在的叶晨在瑶池圣地就是神一般的存在，准第6层的修为，加上弟子身份，谁敢不敬？叶晨淡淡点头回应，然后直接朝着自己的住所飞去。那里，他的妃子们正在等待着他。苏婉清的洞府内，这位风华绝代的美妇正在闭关修炼，忽然感受到一股熟悉的气息，她猛然睁开美眸，眼中闪过惊喜之色。晨儿回来了。苏婉清连忙起身，整理了一下衣衫，然后快步走出洞府。叶晨刚好落在洞府门前，看到迎出来的苏婉清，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几日不见，师尊依旧是那般美艳动人。师尊，叶晨温和地笑道。苏婉清见到叶晨安全归来，心中的担忧瞬间消散。他快步走到叶晨面前，关切地上下打量。晨儿，你没受伤吧？听说你去对付紫霄老祖，师尊担心死了。叶晨伸手将苏婉清拉入怀中，感受着怀中家人的温软。师尊放心，区紫霄老祖伤不到我。现在他已经死了，魔族也被重新封印。苏婉清在他怀中轻靠，心中满含安全感。这时他注意到了站在一旁的燕姬。晨儿，这位是？他有些疑惑问道。叶晨搂着苏婉清，指了指燕姬。她叫燕姬，是我新收的妃子。燕姬，这是我的师尊苏婉清，以后也是你的姐姐。燕姬连忙上前行礼。燕姬见过苏姐姐。苏婉清打量着燕姬，发现这个女子气质冷艳，实力不俗，心中暗暗点头。能被叶晨看中的女子，自然不会简单。妹妹客气了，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苏婉清温柔说道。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将两女一起拉入洞府。师尊，我想你了。叶晨在苏婉清耳边轻声说道。苏婉清俏脸微红，心中一阵悸动。几日不见，她确实想念这个霸道的弟子。晨儿，他轻声呢喃。叶晨不再多言，直接将苏婉清抱起，朝着内室走去。燕姬识趣留在外厅，给两人留出空间。内室中，叶晨将苏婉清轻柔地放在床榻上。师尊，让我好好疼爱你。叶晨的声音充满磁性。苏婉清眼中满含柔情，主动环抱住叶晨的脖子。晨儿，师尊也想你了。烛火摇曳，内室中传出阵阵轻吟。外厅中的燕姬听着里面的声音，俏脸通红，心中却涌起一股异样的感觉。这就是弟子的每日生活吗？他忽然有些期待了。良久之后，叶晨搂着慵懒的苏婉清走出内室。苏婉清此时容光焕发，美艳不可方物。燕姬妹妹，让你久等了。苏婉清有些不好意思。燕姬摇摇头，姐姐客气了。叶晨看着两个美人，心中满足至极。师尊，其他师姐师妹们呢？他问道。苏婉清整理了一下衣衫，开口道。他们都在各自修炼，要不要师尊去把他们叫来？叶晨眼中闪过期待之色。好，我想念他们了。苏婉清点点头，正要出去召唤其他妃子们。就在这时，洞府外传来一阵轻快的脚步声。夫君回来了吗？一个清脆悦耳的声音传来，随即一道倩影推门而入。来人是瑶池圣地的大师解林雪瑶，容貌绝美，气质空灵。她一进门就看到了叶晨，眼中瞬间闪过惊喜之色。夫君，你终于回来了。林雪瑶快步走到叶晨面前，美眸中满含思念。叶晨温柔笑了笑，伸手抚摸她的脸颊。雪瑶，想我了吗？林雪瑶俏脸微红，轻声道。想了。她的声音如蚊蝇般细微，但在场的人都听得清清楚楚。叶晨心中一动，将林雪瑶也拉入怀中。系统，他在心中呼唤。宿主有何吩咐？现在我的妃子有多少人了？当前妃子成员：师尊苏婉清、
瑶池圣地大师姐林雪瑶、慕容雪儿、上官婉儿、柳梦瑶师妹、冰魄峰太上长老云霜、幻梦峰太上长老沈梦瑶与其他6个太上长老，东荒大陆万剑宗圣女剑心与其他势力的55人，加上新收的燕姬，总计70人。建议宿主可以考虑扩张至其他势力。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思索，70个妃子确实已经不少了，但对于他这样的存在来说，还远远不够。这个世界上还有太多绝色美女等待着他去征服。叶师弟在想什么？林雪瑶见叶晨沉思，好奇问道。叶晨回过神来，看着怀中的2个美人，嘴角勾起一抹笑意，在想接下来要去哪里给你们找更多的姐妹。此话一出，苏婉清和林雪瑶都是脸色微红，他们早就习惯了叶晨的霸道，知道他不会满足于现状。晨儿想去哪里？苏婉清轻声问道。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冷意。南岭轩辕古族，他们伤了我的女人，这个仇必须报，顺便把轩辕古族的圣女也收入后宫。听到这话，燕姬心中一暖，叶晨竟然要为了他去对付整个古族，这种被人保护的感觉真好。苏婉清和林雪瑶对视一眼，都看到了对方眼中的担忧。轩辕古族可远远强于子府圣地，甚至子府圣地有了准第8层的老祖都不如古族。作为上古传承的古族，他们的底蕴深不可测。晨儿，轩辕古族很强大，你要小心。苏婉清担心地说道。叶晨不屑一笑，强大，在我面前没有什么势力称得上强大，准地巅峰又如何？我照样能碾压。霸道的话语让70个女人心中一震，这就是他们的男人，永远自信，永远无敌。那什么时候出发？林雪瑶问道。叶晨看了看70个美人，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不急，先让我好好疼爱你们几10天。轩辕古族，等我宠幸够了再去收拾。说完，叶晨将他们一起拉入内室。今夜注定又是一个疯狂的夜晚。瑶池圣地后山弟子宫殿群，夜幕降临，华灯初上。叶晨端坐在主殿的龙椅上，目光扫视着殿内跪拜的70名绝色佳人，每一个都是万中无一的绝世美女，此刻却齐齐跪在他面前，等待着他的宠幸。这种场面足以让任何男人热血沸腾。都起来吧！叶晨的声音在大殿内回荡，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70名美女缓缓起身，但依然低着头，不敢直视叶晨的眼睛。即便是其中修为最高的云霜长老，此刻也表现得极为恭顺。从今日起，我要在瑶池圣地停留100日。叶晨缓缓开口，声音中带着一丝期待。这100日里，我会好好疼爱你们每一个人。听到这话，不少妃子都脸红心跳，美眸中闪过羞涩与期待的神色。苏婉清站在最前方，作为叶晨的正妻，她在后宫中地位最高。晨儿，妾身们都准备好了。她温柔地说道，声音中带着一丝颤抖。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起身走到苏婉清面前。师尊，今夜就从你开始。他伸手抚摸苏婉清的脸颊，眼中满含宠溺。苏婉清俏脸绯红，轻声应道：是，晨儿。叶晨抱起苏婉清，在众女羡慕的目光中走向内殿。其他妃子们只能眼巴巴地看着，心中既羡慕又嫉妒。内殿中烛火摇曳，叶晨将苏婉清轻柔地放在床榻上，开始了今夜的宠幸。晨儿，妾身想你想得好苦。苏婉清主动环抱住叶晨的脖子，美眸中满含深情。师尊，我也想你。叶晨温柔的回应，然后开始解开苏婉清的衣裳。月色如水，春光无限。这一夜，苏婉清彻底沦陷在叶晨的温柔中。翌日清晨，叶晨神清气爽地走出内殿，而苏婉清则慵懒地躺在床榻上，满脸春色。雪瑶，今夜轮到你了。叶晨看向林雪瑶，淡淡开口。林雪瑶心中一喜，连忙上前行礼，多谢夫君宠爱。就这样，叶晨开始了他的100日宠幸之旅。每一夜，他都会选择不同的妃子陪伴，有时是温柔如水的师尊苏婉清，有时是清冷高傲的大师姐林雪瑶，有时是娇媚动人的慕容雪儿，有时是冰山美人云霜长老。每个女人都有不同的风情，给叶晨带来不同的体验。而在这100日中，妃子们之间也开始了暗中的争宠。第10日夜晚，叶晨刚刚宠幸完上官婉儿，正准备休息时，柳梦瑶悄悄溜进了他的房间。夫君，妾身想你了。柳梦瑶穿着一袭薄纱，若隐若现的娇躯让人血脉奔张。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意外，随即笑道：小妖精这么主动，妾身不想等那么久。柳梦瑶娇羞地说道，主动扑进叶晨怀中。叶晨也不拒绝，再次开始了激情的宠幸。这件事很快传遍了整个后宫，其他妃子们纷纷效仿。有的妃子会在叶晨修炼时主动送茶水，有的妃子会在叶晨用膳时献舞助兴，还有的妃子会
会在深夜时偷偷爬上叶晨的床榻。整个后宫变得热闹非凡，充满了女人的香气和娇笑声，而叶晨也乐在其中，享受着众星捧月的感觉。第30日，叶晨正在和几个妃子品茶赏花，系统的声音忽然在脑海中响起，检测到宿主后宫规模庞大，激活特殊奖励，恭喜宿主获得地级功法万妃同心诀，此功法可与妃子们共享修为，妃子越多，宿主实力越强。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惊喜，这个奖励来的正是时候。他立即开始修炼万妃同心诀，很快就掌握了其中的奥妙。随着功法运转，叶晨感觉到自己与70个妃子之间建立了一种奇妙的联系，他们的修为开始反哺给他，让他的实力缓缓提升，虽然提升幅度不大，但胜在持久稳定。而且随着妃子数量的增加，这种反哺效果会越来越强。看来我要收更多的妃子了，叶晨心中暗想，眼中闪过期待的光芒。第50日，后宫中发生了一件有趣的事情，几个来自不同势力的圣女因为争宠问题，竟然大打出手。万剑宗圣女剑心与神光圣地圣女李仙儿因为都想在同一夜侍奉叶晨，结果发生了冲突。两人在花园中斗法，剑气纵横，神光闪烁，其他妃子们纷纷围观，场面一度十分混乱。最终还是苏婉清出面，才平息了这场风波。你们都是晨儿的女人，应该和睦相处。苏婉清温和地劝解道，争风吃醋只会让晨儿不开心。两个圣女这才收敛，但彼此之间的敌意依然明显。叶晨得知此事后，不但没有生气，反而觉得很有趣。女人争宠，说明他们在乎我。他对苏婉清说道，师尊不用管他们，让他们闹去吧。苏婉清无奈地摇头，但也没有再多管。第70日，叶晨的修为在万妃同心诀的作用下，悄然突破到了准第7层。虽然只提升了1层，但配合他的特殊体质和血脉，实际战力已经能够碾压准地巅峰。而且随着修为提升，叶晨的魅力也变得更加强大。那些原本还有些抗拒的妃子们，现在都彻底沦陷了。即便是最高傲的剑心，现在也会主动讨好叶晨。夫君，妾身为您准备了新的剑舞。剑心穿着一袭白色剑装，在叶晨面前翩翩起舞，剑光如雪，人影如仙。叶晨看得心旷神怡，当晚就好好宠幸了这位高傲的剑修圣女。第90日，叶晨收到了一个意外的消息，轩辕古族派遣使者前来瑶池圣地，要求面见他。有意思。叶晨坐在龙椅上，眼中闪过一丝冷笑。他们这是知道我要找他们的麻烦，主动上门求和。云霜长老恭敬地站在一旁汇报道，那名使者自称是轩辕古族的长老轩辕天，修为准第5层。他说有要事与弟子殿下商议。叶晨不屑地摇头，让他等着，我没空见他，等我宠幸完所有妃子，再考虑是否接见。云霜长老点头应是，转身去传达叶晨的意思，而叶晨则继续他的宠幸之旅，丝毫不把轩辕古族放在眼里。第100日，100日宠幸终于结束，叶晨满足地躺在床榻上，怀中搂着刚刚宠幸过的燕姬。这100天来，他几乎每夜都在温柔乡中度过。70个妃子，每个都被他宠幸了至少1次，有些甚至多达10几次。而他的修为也在这个过程中稳步提升，达到了准第7层巅峰。更重要的是，所有妃子都彻底臣服于他，后宫稳固如山。夫君，接下来我们要去轩辕古族吗？燕姬在他怀中轻声问道。叶晨点点头，眼中闪过冰冷的杀意。是时候让他们付出代价了，敢伤害我的女人，轩辕古族必须血债血偿。第2天清晨，叶晨召集了所有妃子，宣布了自己的决定，我要前往南岭轩辕古族为燕姬报仇。叶晨的声音在大殿中回荡，充满了杀意。我很快就会带着轩辕古族的圣女回来，给你们增加新姐妹。瑶池圣地，弟子宫殿。叶晨端坐在龙椅上，眼神淡漠地看着殿下跪着的轩辕古族使者。这名使者名叫轩辕天，准第5层修为，在轩辕古族中地位不低。此刻他满脸恭敬，额头贴地，大气都不敢喘一下。轩辕古族使者轩辕天拜见叶弟子。轩辕天的声音带着颤抖，显然对叶晨的威名早有耳闻。一人灭子府圣地，一指杀紫霄老祖，这样的战绩足以震慑任何势力。叶晨没有说话，只是冷冷地俯视着他。准第7层巅峰的威压缓缓释放，整个大殿内的空气都变得凝重起来。轩辕天感受到这股恐怖的威压，身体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他原本以为叶晨只是准第6层，没想到短短时间内竟然又有突破。说吧，你们轩辕古族派你来做什么？叶晨的声音冰冷的能冻结灵魂，让轩辕天心中一颤。回禀弟子，我族得知您要为燕姬姑娘出头，特来负荆请罪。轩辕天连忙开口，语气极为恭敬。我族愿意交出当日伤害燕姬姑娘的轩辕战，任由弟子处置。
同时奉上古族珍藏的天级功法10部、圣兵10件作为赔礼，还请弟子大人不计小人过，饶我轩辕古族一命。说完，轩辕天从储物戒中取出一个精美的储物袋，恭敬地放在地上。殿内的众妃子们听到这话，都露出了意外的神色。轩辕古族竟然主动求和，还愿意交出伤害燕姬的凶手，这在他们看来已经是很大的让步了。燕姬站在叶晨身后，美眸中闪过复杂的神色。他没想到轩辕古族会如此忌惮叶晨，连族中长老都愿意交出来。然而叶晨的反应却出乎所有人的意料。求和？叶晨冷笑一声，眼中杀意凛然。你觉得区区一个轩辕战的命就能抵消伤害我女人的罪过？轩辕天心中一沉，连忙说道：弟子息怒，我族还可以再加赔偿，圣药100株，灵石1000万，只要弟子开口，我族绝无二话。叶晨缓缓起身，每一步都带着恐怖的威压。你们轩辕古族真是好大的胆子，伤了我的女人，现在想用几件破烂就打发我，还是认为我堂堂大帝之子缺少这点破烂？当我叶晨是什么人？乞丐吗？恐怖的杀意从叶晨身上爆发，整个大殿内的温度都骤然下降。轩辕天感受到这股杀意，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弟子，我族真心求和，绝无冒犯之意。他慌忙解释，额头上冷汗直流。如果弟子觉得赔偿不够，我族愿意再加。叶晨走到轩辕天面前，居高临下地俯视着他。你知道吗？我本来只是想去轩辕古族走一趟，杀几个人出气，但是现在我改主意了。轩辕天心中涌起不祥的预感，颤声问道：弟子的意思是？叶晨眼中闪过残忍的光芒。既然你们主动送上门来，那我就先拿你开刀，让轩辕古族知道招惹我叶晨的下场。话音落下，叶晨抬起右手一指点出。不！轩辕天发出绝望的嘶吼，拼命想要逃跑。然而在叶晨的威压锁定下，他连动弹都做不到。金色的指芒破空而出，瞬间洞穿了轩辕天的头颅。轰！轩辕天的身体轰然炸开，化为漫天血雾。一名准第5层的强者就这样死在了叶晨的意志之下。大殿内陷入死寂，众妃子们都被这突如其来的杀戮震撼了。他们知道叶晨霸道且杀伐果断，但没想到连求和的使者都杀，这简直是赤裸裸的挑衅。晨儿，这样做会不会？苏婉清有些担心的开口。杀死求和使者，这等于是向轩辕古族宣战了。叶晨回头看了他一眼，冷笑道：师尊担心什么？区区一个轩辕古族而已，还翻不起什么浪花。而且我本来就要去收拾他们，早杀晚杀都一样。说完，叶晨看向燕姬。燕姬，你想亲手报仇吗？燕姬眼中闪过感动之色，点头道：想。很好。叶晨满意的点头。那我们现在就出发，去轩辕古族走一趟，顺便把他们的圣女也带回来，给你们增加新姐妹。听到这话，众妃子们都露出了期待的神色。轩辕古族的圣女轩辕神域可是南岭第一美女，如果能将她收入后宫，确实是一件美事。系统，叶晨在心中呼唤。宿主有何吩咐？击杀轩辕天有什么奖励？恭喜宿主击杀轩辕古族使者，获得奖励：1. 威望值加10万；2. 神通血脉追踪术；3. 特殊道具古族地图。当前威望值440万，不错的奖励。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起身准备出发。师尊，你们在瑶池圣地等我回来。叶晨对苏婉清说道。这次我只带燕姬一个人去，很快就回来。苏婉清点头应是，但眼中依然带着担忧。虽然他对叶晨的实力很有信心，但轩辕古族毕竟是上古传承的大族，底蕴深厚。晨儿小心，他温柔地说道。叶晨点点头，然后带着燕姬离开了瑶池圣地。两人腾空而起，朝着南岭的方向飞去。一路上，燕姬紧贴着叶晨，心中满含感动。夫君，真的要为了我去对付整个轩辕古族吗？他有些不敢置信。叶晨温和地笑了笑。我的女人受了委屈，我自然要为她出头，这是理所当然的事情。燕姬眼中涌起泪水，紧紧抱住叶晨的胳膊。夫君对我太好了。叶晨轻抚她的秀发，眼中满含宠溺。你是我的女人，我不对你好对谁好？两人一路飞行，很快就来到了南岭边境。这里是轩辕古族的势力范围，到处都能感受到古老而强大的气息。轩辕古族作为上古传承的大族，底蕴确实不凡，但在叶晨眼中依然不值一提。就在前面了。燕姬指着远方的一座巨大山脉，那里云雾缭绕，隐约可见恢宏的建筑群。轩辕古族的祖地轩辕山。叶晨眼中闪过冷意。很好，是时候让他们付出代价了。
叶晨加快速度，直接朝着轩辕山飞去。刚一接近轩辕山，就有数十道身影从山中飞出，为首的是一名中年男子，修为准第6层，气息强大。何人敢擅闯我轩辕古族？中年男子厉声喝道，眼中满含杀意。然而当他看清叶晨的面容时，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叶晨，他的声音带着颤抖，显然被叶晨的威名吓到了。叶晨淡漠地看着他们，声音冰冷，我是叶晨，来找你们轩辕古族算账的。现在要么交出轩辕神月，要么我亲自去取。这是通知，不是商量。叶晨，中年男子的声音带着颤抖，额头瞬间布满冷汗。他是轩辕古族的护族长老轩辕烈，准第6层修为，在族中地位极高。可面对眼前这个年轻的过分的弟子，他竟然生不起丝毫反抗的念头。无上大帝之子，身后站着的是大帝10层的瑶溪女帝，瑶池圣地的主人，最年轻的准帝，一指灭子府圣地，一招灭4准帝，强势收复东荒，佛门附庸这样的凶残战绩和背景，足以让任何势力胆寒。我是叶晨，来找你们轩辕古族算账的。叶晨的声音冰冷的能冻结灵魂，准第7层巅峰的威压轰然爆发。轰！恐怖的威压瞬间笼罩整个轩辕山，天地色变，风云激荡。那些修为较低的轩辕族人直接被这股威压压得跪倒在地，连抬头都做不到。就连轩辕烈这样的准第6层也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迫感。现在要么交出轩辕神月，要么我亲自去取。叶晨的话语霸道至极，在轩辕山上空回荡。这是通知，不是商量。轩辕烈脸色变幻不定，轩辕神韵是他们轩辕古族的圣女，南岭第一美人，怎么可能随便交出去？可面对这尊恐怖的存在，他又不敢直接拒绝。叶弟子，我族圣女身份尊贵，恐怕不能。他的话还没说完，就被叶晨一个眼神震得闭嘴。看来你们是要我亲自动手了。叶晨眼中闪过残忍的光芒，抬起右手。既然如此，那就别怪我不客气。话音落下，一道金色指芒破空而出。轩辕烈脸色大变，连忙催动全身修为，在身前凝聚出一面巨大的护盾。然而金色指芒势如破竹，瞬间击碎了护盾。噗！轩辕烈狂吐鲜血，身体倒飞出去，重重撞在山壁上。一招，仅仅一招，准第6层的轩辕烈就被重创。其他轩辕族人见状，全都吓得魂飞魄散。快去通知族长，快请老祖出关！慌乱的声音此起彼伏，整个轩辕山都陷入了混乱。叶晨淡漠地看着这一切，眼中没有丝毫波澜。区区轩辕古族，在他面前也不过是蝼蚁。就在这时，轩辕山深处传来一声怒吼：何人敢在我轩辕古族撒野？一股恐怖的气息从山中爆发，紧接着一道身影破空而来。来人是个白发老者，身穿金色长袍，气势磅礴。轩辕古族族长轩辕无极，准第8层修为。叶晨，你欺人太甚！轩辕无极看到重伤的轩辕烈，眼中杀意沸腾。我轩辕古族传承万年，岂容你一个后辈放肆？叶晨不屑地笑了笑。准第8层，就这点实力，也敢在我面前嚣张？他缓缓抬起右手，五指并拢。既然你们不愿意交人，那我就自己来取。轩辕无极感受到叶晨身上的恐怖威压，心中震撼无比。这股威压竟然比他这个准第8层还要强大。不可能，你明明只是准第7层。他不敢置信吼道。叶晨冷笑一声，准第7层？谁告诉你我只是准第7层的？话音落下，叶晨的威压再次暴涨。轰！准第7层巅峰的恐怖力量彻底爆发，整个轩辕山都在这股力量下颤抖。轩辕无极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准第7层巅峰，而且这种威压的质量远超同境界的存在，远远超出了准帝。这怎么可能？他喃喃自语，眼中满含恐惧。叶晨没有理会他的震撼，直接一掌拍出。给我跪下！金色掌印从天而降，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轩辕无极连忙祭出族中至宝轩辕剑，这是一把准地级兵器，威力强大，曾经斩杀过无数进犯轩辕古族的强敌。然而当轩辕剑与金色掌印碰撞的瞬间，咔嚓，传承万年的轩辕剑竟然出现了裂痕。不！轩辕无极发出绝望的嘶吼，但已经无济于事。轰！金色掌印轰然落下，轩辕无极连同轩辕剑一起被拍飞出去。他重重撞在地上，口中鲜血狂涌，气息萎靡到了极点。整个轩辕山陷入死寂。族长败了，连族中至宝都被打裂了。这个叶晨到底是什么怪物？叶晨负手而立，俯视着倒在地上的轩辕无极。现在愿意交出轩辕神韵了吗？叶晨的声音平静，
却带着不容拒绝的霸道威严。轩辕无极挣扎着想要起身，却发现自己的骨头都被震碎了。叶晨，你不要太过分。他咬牙切齿，神韵是我族圣女，绝不可能交给你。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冷意，是吗？那我就自己去找他。他转头看向燕姬，燕姬，轩辕站在哪里？燕姬眼中闪过复杂的神色，指向轩辕山深处的一座宫殿。就在那座宫殿里。叶晨点点头，身形一闪，直接朝着宫殿飞去。拦住他！轩辕无极发出绝望的嘶吼。然而轩辕族的其他高手哪里敢拦截叶晨，连族长都不是对手，他们上去不是送死吗？宫殿内，轩辕战正在闭关修炼，忽然感受到一股恐怖的威压降临。他猛然睁开眼睛，就看到一个年轻人推门而入。你是叶晨？轩辕战瞳孔骤缩，心中涌起不祥的预感。叶晨淡漠地看着他，眼中杀意凛然。就是你伤了我的女人。轩辕战强自镇定，冷声道：不错，是我设计抓捕那个女杀手。怎么，你要为她出头？叶晨没有回答，只是缓缓抬起右手。燕姬是我的女人，伤害她就是在找死。话音落下，叶晨一指点出。不！轩辕战绝望的嘶吼，拼命想要逃跑。然而金色指芒瞬间洞穿了他的胸膛。轰！轩辕战的身体轰然炸开，化为漫天血雾。一名准地层的强者就这样死在了叶晨的意志之下。系统！叶晨在心中呼唤。恭喜宿主为妃子报仇，获得奖励：1. 威望值加20万；2. 神通血债血偿；3. 特殊道具古族令牌。当前威望值460万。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走出宫殿。外面燕姬正眼含热泪的等着他。夫君，轩辕战死了吗？他的声音带着颤抖，显然还有些不敢置信。叶晨温柔地抚摸他的脸颊。死了，为你报仇了。夫君，谢谢你。叶晨轻拍他的后背，眼中满含宠溺。你是我的女人，我为你做什么都是应该的。就在这时，一个清脆悦耳的声音从不远处传来，阁下就是叶晨。两人转头看去，只见一名绝美的女子缓缓走来。她身穿一袭白色长裙，容貌倾国倾城，气质超凡脱俗。最引人注目的是她的眼眸清澈如水，却带着一丝倔强。轩辕神韵，南岭第一美人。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惊艳，这个女子的美貌确实不负第一美人之名。你就是轩辕神韵？叶晨淡淡开口，声音中带着一丝兴趣。轩辕神韵点点头，美眸中闪过复杂的神色。不错，我就是轩辕神韵。听说弟子要收我为妃。叶晨轻笑。你觉得呢？轩辕神韵咬了咬红唇，眼中闪过一丝挣扎。如果我跟你走，你能放过轩辕古族吗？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意外，竟然愿意牺牲自己来保全古族，有点意思。可以。叶晨点头答应，语气平静。只要你心甘情愿做我的女人，我可以放过轩辕古族。轩辕神韵深深看了他一眼，然后缓缓走到叶晨面前。我愿意。他的声音很轻，但在场的人都听得清清楚楚。叶晨满意的点头，伸手抚摸他的脸颊。很好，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女人了。轩辕神韵娇躯一颤，但没有反抗。为了古族，他愿意做出这样的牺牲。系统！叶晨在心中呼唤。恭喜宿主成功收服南岭第一美人，获得奖励：1. 修为提升，准第8层；2. 神通魅惑天成；3. 威望值加50万。当前威望值510万。当前妃子总数71人。又是一波丰厚的奖励。叶晨感受着体内暴涨的力量，心中满意至极。准第8层的修为足以碾压这个世界的任何存在。走吧，我们回瑶池圣地。叶晨抱起轩辕神韵，在众人震撼的目光中腾空而起。燕姬紧跟其后，心中满含感激。夫君真的为他报仇了，而且还收服了南岭第一美女。这样的男人值得他用生命去爱。三人很快消失在天际，留下一地的狼藉和无数震撼的目光。轩辕古族用血的代价成为了叶晨威名的见证者。瑶池圣地上空金光万丈，叶晨怀抱轩辕神韵，身后跟着燕姬缓缓降落在弟子宫殿群前。整个瑶池圣地瞬间沸腾了。弟子回来了！天啊，弟子怀里的美人是谁？那气质，那容貌，绝对是顶级圣女。无数弟子长老远远观望，眼中满含敬畏与好奇。叶晨的威名早已传遍整个东荒大陆，如今又征服了南岭第一美人，更是让所有人震撼不已。弟子宫殿内，苏婉清带着68个妃子早已等候多时。她们穿着各色华美长裙，
个个容颜绝世，气质超凡。有温婉如水的师姐师妹，有高冷如霜的太上长老，有娇媚动人的各路圣女。71个绝色美人齐聚一堂，这等场面足以让任何男人疯狂。晨儿回来了。苏婉清美眸中闪过惊喜，快步迎了上去。其他妃子们也纷纷起身，美眸中满含思念与期待。夫君，夫君，我们想死你了。娇声如音，此起彼伏。叶晨看着眼前这群倾国倾城的美人，心中满意至极。这就是他的后宫妃子，这就是他的女人。都想我了。叶晨淡笑开口，声音中带着宠溺。想了。众女齐声回应，声音娇柔动听。叶晨点点头，然后将轩辕神韵轻柔地放下。给你们介绍一下，这是轩辕神韵，南岭第一美人，从今天起也是你们的妹妹。轩辕神韵俏脸微红，有些紧张地看着眼前的众多美人。他没想到叶晨的女人竟然如此之多，而且个个都是绝色佳人。神韵妹妹，欢迎你。苏婉清温婉娇声道，主动走到轩辕神韵面前。作为叶晨的正妻，她有义务照顾新来的妹妹苏姐姐。轩辕神韵恭敬行礼，心中暗暗震撼。眼前这个美妇人气质高雅，修为深不可测，显然在众美人中地位极高。其他妃子们也纷纷上前见礼，场面温馨和谐。叶晨满意地看着这一切，然后在龙椅上坐下。都过来。叶晨淡淡开口，声音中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71个美人闻言，纷纷走到叶晨身边，有的跪坐在他脚边，有的依偎在他身旁，有的站在他身后，个个都是绝世容颜，个个都是倾城之姿。这等场面简直是人间仙境。晨儿，这次出去辛苦了。苏婉清坐在叶晨右侧，温柔地为他倒茶。夫君，轩辕古族没有为难你吧？林雪瑶坐在左侧，美眸中满含关切。叶晨轻抚两女的秀发，眼中满含宠溺。区区轩辕古族，还伤不到我。叶晨的话语霸道自信，让众女心中一暖。这就是他们的男人。夫君，妾身为您准备了新的舞蹈。万剑宗圣女剑心主动开口，美眸中闪过期待。夫君，妾身也准备了新曲子。神光圣女李仙儿不甘示弱，声音娇柔。其他妃子们见状，也纷纷表示要为叶晨表演才艺。一时间，整个大殿内充满了女人的娇笑声，香气四溢。叶晨享受着众星捧月的感觉，心中满足至极。都不急，今晚我们一起。他的话语让所有妃子都脸红心跳。一起？71个人一起，这也太疯狂了。但想到叶晨的身份和实力，他们又觉得理所当然。弟子之威，准帝实力，妖力岂是常人能比？夜幕降临，叶晨的寝宫内华灯璀璨，叶晨享受着帝王般的待遇。这就是力量的魅力，这就是身份的特权。月色如水，春宫如梦，注定成为所有人难忘的回忆。3个月后，清晨，阳光透过窗纱洒进寝宫，将整个房间染成金色。叶晨神清气爽地睁开眼。3个月过去了，系统，叶晨在心中呼唤，声音中带着期待。恭喜宿主完成大贝同眠隐藏成就，获得特殊奖励。奖励1，修为提升至准第8层巅峰。奖励2，神通，帝王之威。奖励3，特殊道具，后宫令牌。奖励4，威望值加100万。当前威望值610万。提示：宿主后宫妃子规模已达到阶段性目标，激活新功能。妃子共鸣，妃子共鸣。妃子对宿主的忠诚度越高，宿主实力提升越快。叶晨眼中闪过惊喜，这个奖励来得太及时了。准第8层巅峰的修为，配合他的特殊血脉，足以碾压这个世界的任何存在，就算是大第3层也可越级而战。而妃子共鸣这个新功能，更是让他看到了无限的可能。71个妃子的忠诚度都已经达到了最高值，这意味着他的实力还会继续提升。晨儿，你醒了。苏婉清迷迷糊糊地睁开美眸，声音中带着疲惫不堪，即使是有着修为在身，也抵不住多日。师尊，感觉怎么样？叶晨温柔地抚摸她的秀发，眼中满含宠溺。苏婉清俏脸一红，轻声道：很好。虽然她有些不好意思，但心中却充满了满足感。能和这么多姐妹一起侍奉自己心爱的男人，这种感觉竟然意外的美好。其他妃子们也陆续醒来。夫君，轩辕神韵羞涩说道，美眸中闪过复杂的神色。他没想到自己的第一次竟然是这样度过的，但奇怪的是，他心中并没有太多的抗拒，反而有种说不出的满足感。也许这就是吃饱了。叶晨轻笑一声，将他拉入怀中。神韵，后悔吗？轩辕神韵摇摇头，声音坚定：不后悔，能成为夫君的女人是神韵的荣幸。听到这话，
叶晨心中更加满意，看来这个南岭第一美人已经彻底被他征服了。好了，都起来吧。叶晨拍拍手，示意众女起身。今天我们要好好庆祝一下，神韵加入我们的大家庭。众女闻言纷纷起身整理衣衫，虽然她们有些疲惫，但精神状态却出奇的好。这就是与强者双修的好处，不仅不会损伤身体，反而会让修为有所提升。晨儿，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苏婉清一边整理着凌乱的秀发，一边关切地问道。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深思，轩辕古族的事情已经解决，燕姬的仇也报了，现在是时候考虑下一步的计划了。这个世界还有太多美女等着他去征服，太多势力等着他去碾压，而且母亲瑶溪一直在地宫深处闭关，他也该去拜见一下了。先在瑶池圣地休息几天，然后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然后去会会那些所谓的生命禁区，听说那里有不少古老的存在，正好可以练练手。众女听到这话都是心中一震，生命禁区那可是连准帝都不敢轻易踏足的地方，除了寿命将近的圣人王巅峰想进去赌一把突破准帝，就像紫府圣地的紫天准帝就是在生命禁区中强行突破准帝的。除此之外，某些生命禁区可能还遗留着存活一口气的大帝，虽然这些都只有大帝一层修为，但这么多年过去，谁也不知道生命禁区里藏了多少个大帝一层老不死，但他们对叶晨有着绝对的信心，以他现在的实力，就算是生命禁区也不过是他脚下的垫脚石而已。3日后，瑶池圣地深处，叶晨独自一人踏上了通往地宫的古老石阶。这里是瑶池圣地的绝对禁地，除了女帝瑶溪本人，任何人都不得擅闯，就连瑶池圣地的太上长老们也只能在外围叩拜，不敢踏进半步。但叶晨不同，他是弟子，是瑶溪唯一的血脉。石阶两旁古松参天，仙鹤翱翔，浓郁的地威如潮水般涌来，让天地都为之战栗。这股威压太过恐怖，哪怕是准帝巅峰在这里也要瑟瑟发抖。但叶晨面色如常，步履稳健，弟子血脉在体内流淌，与这股地威产生共鸣，非但没有压迫感，反而有种回家的温暖。母亲，叶晨轻声呢喃，眼中闪过复杂的神色。前世身为孤儿，今生却有一位独断万古的女帝母亲，这种反差让他心中五味杂陈。很快他来到了地宫门前，这座宫殿雄伟至极，通体有神经铸造，每一砖每一瓦都蕴含着无上的地道法则。宫门紧闭，却有一股无形的力量将其缓缓推开。进来吧。一道温柔而威严的声音从宫内传来，带着让万物臣服的至高威仪。叶晨深吸一口气，迈步走进地宫。宫内金碧辉煌，仙气缭绕，巨大的龙椅上端坐着一位绝世女子，女帝瑶溪。叶晨第一眼看到母亲，瞬间就被震撼了。这是怎样的一个女人？她身材高挑，比例完美，每一寸都堪称造物主的杰作。丰满的胸脯将白色宫装撑得饱满，纤细的腰肢不堪一握，修长的美腿在长裙下若隐若现。最让人震撼的是她的容颜，倾国倾城已经不足以形容，那是一种超越世俗的绝美。眉如远山，眸似星辰，琼鼻挺翘，红唇如火，每一个五官都精致到了极点，组合在一起更是美得让人窒息。她身穿一袭白色地袍，上面绣着金色凤凰图案，尊贵华美。地袍领口微开，露出雪白的锁骨和若隐若现的沟壑，充满诱惑。这就是独断万古的女帝瑶溪。纵然是叶晨这样见惯美女的人，也被母亲的绝世风华深深震撼。母亲，叶晨走到近前，恭敬行礼。瑶溪美眸中闪过欣慰之色，缓缓起身。他走到叶晨面前，伸出玉手轻抚他的脸颊。我的儿子长大了。瑶溪的声音温柔如水，却带着让万物臣服的威严。这些年委屈你了。叶晨感受着母亲手掌的温暖，心中涌起一股暖流。不委屈，一切都值得。瑶溪点点头，美眸中满含骄傲。你做得很好，短短时间内就达到了准第8层巅峰，而且收服了这么多势力，不愧是我瑶溪的儿子。叶晨心中一暖，果然母亲对他的所作所为都了如指掌。母亲，接下来我想去生命禁区走一趟。叶晨直接说出了自己的打算。瑶溪美眸中闪过一丝意外。生命禁区，那里很危险，里面有不少古老的存在，虽然都是苟延残喘，但毕竟曾经是大帝级别的强者。叶晨自信一笑，母亲放心，以我现在的实力足以应付，而且我也想见识一下那些古老存在的风采。瑶溪沉思片刻，最终点头。也好，你确实需要更强的对手来磨砺自己，不过要记住，生命禁区虽然里面的存在都是半死不活，但瘦死的骆驼比马大，千万不可大意。叶晨点头应是。对了，母亲有没有什么好东西给我？
他厚着脸皮问道。姚希扑哧一笑，这个动作让他更加美艳动人。你这小子倒是不客气。他从储物戒中取出一枚古朴的令牌，这是我的地令，持此令牌，万族都要俯首。如果遇到无法应付的危险，可以催动令牌，我会立刻赶到。叶晨接过令牌，感受着其中蕴含的恐怖威能。这枚令牌上刻着姚希二字，每一笔都蕴含着无上的地道法则，光是这枚令牌就足以镇压大地一层。谢谢母亲。叶晨将令牌贴身收好。姚希又取出一部古老的功法，这是太上帝经，我修炼的根本功法，以你现在的境界，正好可以修炼。叶晨眼中闪过惊喜，女帝的功法绝对是这个世界最顶级的。还有这个，姚希再次取出一块璀璨的玉佩，这是地血玉，滴入你的精血，可以提升血脉浓度，对你将来突破大地境界很有帮助。叶晨接过玉佩，心中感动无比，母亲对他真是太好了。好了，东西我都给你了。姚希重新坐回龙椅，去吧，记住要小心。叶晨恭敬行礼，然后转身离开地宫。回到弟子宫殿，叶晨立刻开始修炼万古地经。这部功法博大精深，蕴含着女帝对大道的理解。叶晨有系统加持，很快就入门了。随着功法运转，他的气息变得更加深邃，威压更加恐怖。系统检测一下我的实力，当前宿主实力准地8层巅峰。功法太上帝经入门。神通血脉追踪术，血债血偿，万古不灭身，帝王之威，魅惑天成。宝物地令地血玉，妃子数量71人，威望值610万。叶晨满意的点头，现在的他已经拥有了碾压一切的实力。3天后，叶晨召集了所有妃子，宣布自己要前往生命禁区。夫君，生命禁区太危险了。苏婉清担心地说道。是啊，夫君，要不我们陪你一起去吧。林雪瑶也开口道。叶晨摇摇头，生命禁区不是你们能去的地方，你们在瑶池圣地好好修炼，等我回来。众女虽然担心，但也知道自己的实力确实不够，只能依依不舍地送别叶晨。夫君一定要小心，我们等你回来。叶晨点点头，身形一闪，消失在天际。目标太古矿区，这是东荒最著名的生命禁区，里面据说沉睡着数位古老的大帝，是时候去会一会这些老古董了。天空中，叶晨急速飞行，眼中闪烁着兴奋的光芒。生命禁区，他来了！瑶池圣地上空，金光万丈。叶晨身穿一袭黑色地袍，威风凛凛地立于虚空之中，准地8层巅峰的恐怖威压毫无保留地释放，整个天地都在这股力量下站立不已。晨儿，一定要小心！苏婉清美眸中满含不舍，声音带着颤抖。作为叶晨的师尊和正妻，她最了解自己这个弟子的性格，霸道、杀伐果断，从不把任何人放在眼里。师尊放心，区区生命禁区还伤不到我。叶晨温柔地抚摸苏婉清的脸颊，眼中满含宠溺。等我回来，再好好疼爱你们。话音落下，他身形一闪，瞬间消失在天际，留下71个绝色美人依依不舍的目光。东荒大陆太古矿区外围，叶晨急速飞行，眼中闪烁着兴奋的光芒。生命禁区，传说中连准帝都不敢轻易踏足的死亡之地，里面沉睡着无数古老的存在，都是曾经叱咤风云的大地级强者。虽然如今都只剩一口气，但瘦死的骆驼比马大，正好可以试试我现在的实力。叶晨嘴角勾起残忍的弧度，准地8层巅峰的威压在体内奔腾。就在这时，他的神念突然感知到了什么，前方千里之外有一股微弱的气息正在快速移动，而且这股气息竟然是圣人王巅峰。有意思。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好奇，加快了飞行速度。很快他就看到了气息的主人，那是一个绝美的女子，身穿一袭白色长裙，容貌倾国倾城。她的脸色极其苍白，嘴角还有血迹，显然受了重伤。最让叶晨意外的是，这个女子的修为竟然达到了圣人王巅峰，而且从她身上散发的气息来看，寿命已经不多了。又是一个美人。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身形一闪，拦住了女子的去路。女子猛然停下，警惕地看着突然出现的叶晨。当她感受到叶晨身上那恐怖的威压时，美眸中瞬间涌现出绝望之色。准地，而且还是准地8层巅峰，这等存在，一个念头就能将他彻底抹杀。前辈，小女子无意冒犯，还请前辈饶命。女子连忙跪倒在地，声音带着颤抖。叶晨饶有兴趣地打量着眼前的美人。这个女子虽然受了重伤，但依旧美得惊心动魄，柳眉如画，美眸如星，琼鼻挺翘，红唇娇艳。
身材更是凹凸有致，该大的地方大，该细的地方细。白色长裙紧贴着她的娇躯，勾勒出完美的曲线。你叫什么名字？叶晨居高临下的看着跪在地上的美人，声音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小女子姬无双，乃是太虚古族的长老。姬无双战战兢兢的回答，不敢有丝毫隐瞒。太虚古族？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意外。这个古族他听说过，是一个隐世不出的古老势力，实力极其强大，族中有好几位圣人王坐镇。太虚古族的长老怎么会受这么重的伤？叶晨淡淡问道，眼中满含玩味。姬无双咬了咬红唇，眼中闪过一丝痛苦。回前辈，小女子寿命将尽，想要进入太古矿区寻找机缘，希望能够突破准地境界，延长寿命。但是在外围就遭遇了禁区生灵的攻击，身受重伤。叶晨恍然大悟，原来如此。这个姬无双已经是圣人王巅峰，寿命即将耗尽。在绝望之下，他选择了最危险的道路，进入生命禁区，赌一把突破准地。如果成功，不仅修为大进，寿命也能延长数万年；如果失败，那就是死路一条。有胆识。叶晨点点头，对这个女子倒是高看了一眼。能够在生死关头做出这样的选择，说明她的意志力很强。不过就凭你现在的状态，进入太古矿区就是送死。叶晨的话让姬无双脸色更加苍白。他当然知道自己现在的状态很糟糕，但他已经没有选择了，要么死在这里，要么死在太古矿区，至少后者还有一丝希望。前辈说的对，小女子确实是在送死。姬无双苦笑一声，眼中满含绝望。但小女子已经没有退路了。叶晨看着眼前这个绝望的美人，心中突然涌起一股征服欲。这样的女子，如果能够征服，绝对是一件很有成就感的事情。我可以救你。叶晨突然开口，声音中带着一丝玩味。姬无双猛然抬头，美眸中闪过不可置信的光芒。前辈，真的愿意救我？他的声音带着颤抖，显然不敢相信这个天大的好消息。叶晨点点头，嘴角勾起一抹邪魅的笑容。不过救你可以，但你要付出代价。姬无双心中一沉，果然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这样的强者愿意出手相救，肯定是有所图谋。前辈想要什么？他咬牙问道，心中已经做好了最坏的打算。叶晨缓缓走到他面前，伸手抚摸他的脸颊。很简单，做我的女人。话音落下，姬无双娇躯猛然一颤。他早就猜到了这个结果，但真正听到时，心中还是涌起巨大的震撼。做他的女人，这个看起来年纪轻轻的准帝，竟然要他做他的女人。前辈，小女子已经3000岁了。姬无双声音颤抖，想要拒绝。叶晨冷笑一声，3000岁又如何？而且除了我，现在还有谁能救你？姬无双沉默了。确实，除了眼前这个神秘的准帝，没有人能够救他。太虚古族虽然强大，但也没有准帝坐镇，面对他这种情况，同样束手无策。如果我拒绝呢？他咬牙问道，眼中闪过一丝倔强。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冷意。那你就继续去太古矿区送死吧，反正对我来说，少一个美人也无所谓。叶晨的话语冰冷无情，让姬无双心中一寒。这个男人真的不在乎他的生死。沉默良久，姬无双终于开口，我愿意。他的声音很轻。叶晨满意的点头，伸手将他从地上扶起。很好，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女人了。他手掌贴在姬无双的后心，一股温和的力量涌入他的体内。这是太上帝经的疗伤秘术，效果极其惊人。很快，姬无双体内的伤势就完全愈合了。不仅如此，他的修为竟然还有所精进。这是什么功法？姬无双震撼地看着叶晨，美眸中满含不敢置信。能够瞬间治愈圣人王的伤势，这等手段简直闻所未闻。叶晨淡淡一笑，这是我母亲传给我的功法，以后你就知道了。母亲？姬无双心中更加震撼。能够传授如此神奇功法的人，该是何等存在。现在该履行你的承诺了。叶晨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伸手搂住姬无双的纤腰。姬无双娇躯一颤，但没有反抗。既然已经答应了，他就不会食言。而且眼前这个男人确实救了他的命。夫君，他红着脸轻声叫道，声音中带着一丝羞涩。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将他拉入怀中。无双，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第72个妃子。第72个。姬无双瞳孔骤缩，心中涌起巨大的震撼。这个男人竟然已经有71个妃子了，这也太疯狂了。但想到对方的身份和实力，他又觉得理所当然。如此强者拥有再多的女人也不奇怪。系统，叶晨在心中呼唤。
恭喜宿主成功收服太虚古族长老姬无双，获得奖励：1. 修为提升，准地9层；2. 神通，太虚步法；3. 威望值加30万，当前威望值640万，当前妃子总数72人。又是一波丰厚的奖励。叶晨感受着体内暴涨的力量，心中满意至极。准地9层，距离准地巅峰只有1步之遥。走吧，我们去太古矿区。叶晨搂着姬无双，眼中闪烁着兴奋的光芒。是时候会一会那些老古董了。姬无双点点头，心中对即将到来的冒险既紧张又期待。跟着这样的强者，他的安全绝对不用担心。两人很快消失在天际，朝着太古矿区的方向飞去。那里有更大的机缘在等着他们。太古矿区外围，黑雾翻滚。叶晨搂着姬无双的纤腰，准地9层的恐怖威压毫无保留的释放，整片天地都在这股力量下瑟瑟发抖。夫君，这里的死气太重了。姬无双俏脸微白，紧紧依偎在叶晨怀中。作为圣人王巅峰的强者，他能清晰感受到这片禁区中蕴含的恐怖杀机，那是无数岁月积累下来的死亡气息，足以让任何圣人级存在胆寒。叶晨不屑地笑了笑，区区死气也敢在我面前放肆。话音落下，他体内的弟子血脉开始沸腾。轰！一股至高无上的地威从他身上爆发，瞬间将周围的黑雾驱散。那些阴森恐怖的死气在这股地威面前就像冰雪遇到烈日，瞬间消融得干干净净。这是什么力量？姬无双震撼地看着叶晨，美眸中满含不敢置信。能够轻易驱散生命禁区的死气，这等手段简直闻所未闻。叶晨温柔地抚摸他的脸颊，这是弟子血脉的力量。我的母亲是这个世界唯一的大帝，区区生命禁区在我面前不过是后花园。姬无双瞳孔骤缩，心中掀起滔天巨浪。大帝之子，难怪他有如此恐怖的实力，难怪能够轻易治愈他的伤势。原来他跟的不是普通的准地，而是这个世界最尊贵的存在。走，我带你去矿区深处。叶晨搂着姬无双，身形一闪，直接冲进了太古矿区。这里是东荒最恐怖的生命禁区，传说中沉睡着数位古老的大帝，就算是准地巅峰也不敢轻易踏足。但叶晨却如入无人之境，威压所过之处，一切阻碍都烟消云散。很快，他们来到了矿区的核心地带，这里灵气浓郁到了极点，各种天材地宝随处可见。更重要的是，这里有一座古老的石台，上面刻满了玄奥的符文。这是悟道台。姬无双震撼地看着眼前的石台，声音带着颤抖。传说中的悟道台能够帮助修士感悟大道法则，是无价之宝。叶晨满意的点头，不错，正是悟道台。你在这里突破准地，成功率能提升10倍。姬无双感动得热泪盈眶，这个男人竟然为了他不惜闯入生命禁区核心地带寻找机缘。夫君，谢谢你。他的声音哽咽，美眸中满含深情。叶晨轻抚他的秀发，眼中满含宠溺。你是我的女人，我为你做什么都是应该的。现在开始突破吧，我为你护法。姬无双点点头，走到悟道台前盘膝而坐。他深吸一口气，开始冲击准地境界。轰！恐怖的天劫云层开始在天空中汇聚，雷鸣声震动九霄。这是准地劫，威力比圣人劫强大100倍，稍有不慎就是魂飞魄散的下场。不好，有人在这里渡劫。是谁这么大胆，敢在太古矿区渡准地劫？矿区深处，几道古老的气息开始苏醒，那是沉睡在这里的禁区至尊，都是曾经的大帝级存在。虽然如今只剩一口气，但瘦死的骆驼比马大，一旦被惊醒，后果不堪设想。找死的蝼蚁竟敢打扰本座沉睡！一道阴森的声音从矿区最深处传来，带着滔天的杀意。紧接着，一具枯瘦如柴的身影从地底爬出，这是一位古老的至尊，曾经是大帝一层的强者，虽然如今衰败不堪，但依旧拥有恐怖的战力。准地9层，至尊感受到叶晨的气息，眼中闪过一丝意外。小辈，立刻滚出太古矿区，本座可以饶你不死。叶晨冷笑一声，眼中杀意凛然。区区苟延残喘的老狗，也敢在我面前嚣张？话音落下，他一步踏出。轰！恐怖的弟子血脉威压瞬间爆发，整个太古矿区都在这股力量下站立。这是弟子血脉。至尊脸色大变，眼中涌现出恐惧之色。弟子，这个年轻人竟然是大帝之子？不可能，这个时代怎么还会有大帝存在？招惹大帝，这是找死的行为。叶晨不屑看着他，缓缓抬起右手。既然你主动送死，那我就成全你。金色的掌印从天而降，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不，本座不甘心。至尊拼命想要抵抗，
但他如今只是强弩之末，哪里抵挡得住叶晨的攻击？轰！金色掌印轰然落下，至尊连同他的洞府一起化为齑粉。一位曾经的大地级存在就这样陨落在叶晨手中。其他沉睡中的至尊感受到这股威压，全都瑟瑟发抖，再也不敢露头。弟子之威，恐怖如斯。系统，叶晨在心中呼唤。恭喜宿主斩杀禁区至尊，获得奖励：1. 修为提升，准地9层巅峰；2. 神通，禁区镇压术；3. 威望值加50万，当前威望值690万。与此同时，姬无双的突破也到了关键时刻。轰隆隆，恐怖的雷劫从天而降，每一道都蕴含着毁灭的力量。但在悟道台的加持下，他对大道法则的感悟越来越深。给我破！姬无双娇喝一声，全身爆发出璀璨的光芒。轰！准地威压冲天而起，他成功突破了，成功了！姬无双激动得热泪盈眶，感受着体内澎湃的力量。准地1层，他终于突破了桎梏，获得了新的生命。叶晨满意的点头，走到他身边。恭喜你，我的女人，从今天起，你就是准地了。姬无双激动扑进叶晨的怀中，香唇主动吻了上去。夫君，都是因为你，如果没有你，我永远不可能突破准地。叶晨享受着美人的香吻，心中满足至极。又多了一个准地级的妃子，他的妃子团实力又强了几分。系统，恭喜宿主帮助妃子突破准地，获得奖励：1. 修为提升，准地10层巅峰；2. 特殊道具，帝王金床；3. 威望值加30万，当前威望值720万。叶晨眼中闪过惊喜，准地巅峰，他终于达到了准地境界的极致，而且系统还奖励了一张帝王金床，正好可以派上用场。无双，我们该庆祝一下了。叶晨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伸手搂住姬无双的纤腰。姬无双俏脸一红，明白了他的意思。夫君，这里是生命禁区。他声音娇羞，但眼中却满含期待。叶晨轻笑一声，心念一动，轰！一张金光璀璨的大床出现在悟道台旁边，这就是系统奖励的帝王金床，华美至极，散发着淡淡的帝威。在这里，没有人敢打扰我们。叶晨霸道地将姬无双抱起，放在金床上。今夜，我要好好疼爱我的新妃子。姬无双娇躯颤抖，美眸如水。夫君，星光如贝，洒在这对拥抱的身影上。生命禁区中，春光无限。这一夜难眠。太古矿区核心地带，帝王金床散发着璀璨的金光。姬无双娇躯颤抖地依偎在叶晨怀中，刚刚突破准地的他，浑身散发着淡淡的帝威光芒。夫君，刚才那位禁区至尊，真的被你一招就灭了。姬无双美眸中满含震撼，声音带着颤抖。他亲眼见证了叶晨一掌拍死曾经的大地级存在，那种震撼至今还在心中回荡。叶晨轻抚他光滑的肌肤，眼中满含宠溺。区区苟延残喘的老狗，杀了也就杀了。在这太古矿区，除了我母亲，没有人是我的对手。话音落下，他低头吻向姬无双的红唇。刚刚突破准地的女人有着别样的魅力，体内的地道法则与她产生共鸣，让这场欢愉更加激烈。夫君，姬无双娇喘连连，修长的美腿紧紧缠绕在叶晨的腰间。准地级别的体质让他能够承受叶晨更加疯狂的冲击。金床轻摇，两人在这生命禁区的核心地带肆无忌惮地享受着极致的欢愉。远处那些沉睡的古老存在感受到这股动静，全都瑟瑟发抖。弟子在他们的地盘上为所欲为，他们却连大气都不敢出一声。系统迁到太古矿区核心地带。叶晨一边享受着美人的娇媚，一边在心中呼唤系统。恭喜宿主在太古矿区核心地带迁到成功，获得奖励：1. 九转地丹3 2. 太古神石10 3. 禁区地图4. 威望值加40万，当前威望值760万。叶晨眼中闪过惊喜。九转地丹，传说中的神药，一颗就能让准地巅峰突破大地境界。太古神石更是炼制地兵的顶级材料，而禁区地图能够标注出所有生命禁区的宝物位置。这一趟太古矿区之行收获巨大。夫君，你又变强了。姬无双敏锐地感受到叶晨气息的变化，美眸中满含崇拜。叶晨轻笑一声，加大了冲击的力度。跟着我，你会见识到更多奇迹。两人继续缠绵，直到东方泛起鱼肚白。姬无双瘫软在叶晨怀中，整个人散发着满足的光芒。准地级别的双修让他的修为又有了精进。起来吧，该去探索其他地方了。
叶晨拍拍他的香肩，从金床上起身。刚才的签到奖励中，禁区地图显示太古矿区深处还有一座地墓，里面埋葬着一位远古大帝，可能有更大的机缘。是，夫君。姬无双羞涩地整理衣衫，紧紧跟在叶晨身后。经过刚才的战斗，他对叶晨的忠诚度已经达到了满值。两人深入太古矿区，很快来到了地图标注的位置。这里是一片古老的山谷，到处都是残破的石碑和废墟，浓郁的地威从地底深处传来，让人心悸不已。这里曾经埋葬了一位大帝。叶晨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虽然已经死了无数年，但应该还有些好东西留下。话音落下，他一掌拍向地面，轰！恐怖的掌力瞬间击穿大地，露出一条通往地底的通道。浓郁的地威从通道中涌出，伴随着阵阵龙吟声。走，下去看看。叶晨搂着姬无双一跃而下。地底深处是一座宏伟的陵墓，墓室中央摆放着一口金色的棺椁，棺椁上刻着龙凤图案，散发着淡淡的地威。这是太古龙帝的陵墓。姬无双震撼地看着眼前的一切。太古龙帝，远古时代的无上存在，曾经统治过整个大陆。传说他死后尸身化龙，有着不死不灭的特性。叶晨不屑地笑了笑，区区太古龙帝，在我母亲面前也不过是蝼蚁。他大步走向棺椁，准备开棺取宝。就在这时，棺椁突然震动起来，轰！棺盖飞起，一道金色的身影从中坐起。这是一个身穿龙袍的中年男子，浑身散发着恐怖的地威。虽然已经死了无数年，但依旧威风凛凛。何人敢扰本地长眠？太古龙帝的声音如雷鸣般响起，整个陵墓都在颤抖。他虽然已死，但残留的意识依旧强大。姬无双吓得脸色苍白，下意识地躲到叶晨身后。这可是远古大帝的意识啊，就算只是残魂，也足以秒杀准帝。叶晨却面不改色，甚至露出了玩味的笑容。太古龙帝，就你这副德行，也敢在我面前嚣张？话音落下，他体内的弟子血脉开始沸腾，轰！至高无上的地威瞬间爆发，比太古龙帝的气息强大100倍。这是弟子血脉。太古龙帝残魂震撼地看着叶晨，眼中涌现出恐惧之色。不可能，这个时代怎么还有大帝存在？而且这股血脉威压比本帝生前还要强大。叶晨冷笑一声，一指点向太古龙帝：区区残魂也敢质疑我的血脉？给我散！金色的指芒破空而出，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太古龙帝连反抗都做不到，残魂瞬间被湮灭。一代远古大帝就这样消散在叶晨的指芒下。系统签到太古龙帝陵墓，恭喜宿主签到太古龙帝陵墓，获得奖励：1. 太古龙血1滴；2. 龙帝传承；3. 地级功法万龙朝宗；4. 威望值加60万，当前威望值820万。叶晨满意的点头，开始搜刮陵墓中的宝物。太古龙血能够提升血脉等级，龙帝传承更是价值无量。姬无双震撼地看着这一切，美眸中满含崇拜。连远古大帝的残魂都被夫君一指湮灭，这等实力简直超越了他的想象。夫君，你真的太强了！他激动地扑进叶晨怀中，香唇主动献上。叶晨享受着美人的崇拜，心中满足至极。很快，两人搜刮完了整座陵墓，除了系统奖励，还收获了大量的地级宝物。叶晨将太古龙血一口吞下，体内的弟子血脉开始进化。轰！恐怖的龙吟声从他体内传出，血脉威压再次暴涨。这就是太古龙血的力量吗？叶晨感受着体内的变化，眼中闪过满意之色。血脉进化后，他的战力又提升了一个档次。走，继续探索其他禁区。叶晨搂着姬无双离开了太古龙帝陵墓。根据禁区地图显示，附近还有几处宝地等着他去发掘。太古矿区的收获如此丰富，其他生命禁区必然也有惊喜。而且他的妃子团还需要继续扩大。据说万龙朝中有一位龙族公主，容貌绝世，正适合做他的第73个妃子。夫君，接下来我们去哪里？姬无双依偎在叶晨怀中，声音中满含期待。跟着这样的男人闯荡，每一天都充满了机缘。叶晨眼中闪过邪魅的光芒。万龙朝，那里有一位龙族公主，还等着我去收拾。话音落下，两人消失在太古矿区深处。万龙朝外围，黑雾翻滚。这里是东荒最古老的生命禁区之一，传说中万龙之祖的沉眠之地。浓郁的龙威从深处传来，让天地都为之战栗。叶晨搂着姬无双的纤腰，准帝10层巅峰的恐怖威压毫无保留的释放，整片禁区瞬间安静下来，连那些沉睡的古老存在都不敢发出一丝声息。夫君，这里的龙威好恐怖！
姬无双紧紧依偎在叶晨怀中，刚刚突破准地的他能够清晰感受到万龙巢深处蕴含的恐怖气息，那是真龙血脉的威压，足以让任何生灵胆寒。叶晨不屑地笑了笑，区区真龙在我面前也不过是大一点的蚯蚓。话音落下，他体内的弟子血脉开始沸腾，加上刚刚吞服的太古龙血，叶晨的血脉威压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轰！至高无上的地威从他身上爆发，瞬间压制了万龙巢的所有龙威。那些高傲的真龙气息在这股力量面前就像遇到了天敌，瑟瑟发抖。这是什么血脉？姬无双震撼地看着叶晨，美眸中满含不敢置信。能够压制真龙血脉，这等手段简直闻所未闻。叶晨温柔地抚摸他的脸颊，这是弟子血脉加上太古龙血的力量，别说是真龙，就算是传说中的祖龙，在我面前也要俯首称臣。话音落下，他搂着姬无双直接冲进了万龙巢深处。这里是一片古老的龙窟，到处都是巨大的龙骨和散发着龙威的宝物，空气中弥漫着浓郁的龙血气息，让人心悸不已。何人敢擅闯万龙巢？一声愤怒的龙吟从最深处传来，紧接着一头巨大的黑龙从地底冲出，这是一头准地巅峰的太古黑龙，体长1000丈，龙鳞闪烁着金属光泽，他的龙目中满含杀意，显然对叶晨的入侵极为愤怒。准地巅峰的太古黑龙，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正好可以试试我现在的实力。太古黑龙感受到叶晨身上的威压，龙目中闪过一丝忌惮，但身为高傲的真龙一族，他绝不会在外人面前示弱。小辈，立刻滚出万龙巢，本龙可以饶你不死。黑龙的声音如雷鸣般轰响，龙威滚滚而来。叶晨冷笑一声，区区爬虫也敢在我面前嚣张。话音落下，他缓缓抬起右手，既然你主动送死，那我就成全你。金色的掌印凝聚在叶晨掌心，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这一掌融合了弟子血脉、太古龙血以及太上帝经的精髓，威力比之前强大了数倍。不好！太古黑龙感受到这股威压，龙目中瞬间涌现出恐惧之色。这种力量已经超越了准地境界，他拼命想要逃跑，但叶晨的掌印已经锁定了他的气息。想跑？晚了！叶晨冷哼一声，一掌拍出，轰！金色掌印轰然落下，太古黑龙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就被拍成了肉泥。1000丈龙躯瞬间化为齑粉，只留下一颗拳头大小的龙珠。一头准地巅峰的太古黑龙就这样死在了叶晨的一掌之下。系统！叶晨在心中呼唤。恭喜宿主斩杀太古黑龙，获得奖励：1黑龙精血，1、2神通，万龙朝宗，3威望值加40万，当前威望值860万。叶晨满意的将龙珠收起，然后继续深入万龙巢。根据禁区地图显示，这里的核心地带有一座龙宫，里面居住着万龙巢的主人，那位传说中的龙族公主。夫君，你刚才的那一掌。姬无双震撼地看着叶晨，声音带着颤抖。一掌拍死准地巅峰的太古黑龙，这等实力简直超越了他的想象。叶晨轻抚他的秀发，这只是开胃菜，真正的好戏还在后面。两人很快来到了万龙巢的核心地带，这里是一座金碧辉煌的龙宫，通体由神晶铸造，散发着璀璨的光芒。宫殿周围盘踞着数十头真龙，修为从圣人到准地不等。他们感受到叶晨的气息，全都瑟瑟发抖，不敢阻拦。刚才太古黑龙的惨死已经彻底震慑了他们，龙宫里的那位还不出来迎接？叶晨站在宫殿门前，声音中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难道要我亲自进去请你不成？话音落下，龙宫大门缓缓打开，一道绝美的身影从宫内走出。那是一个容貌倾国倾城的女子，身穿金色宫装，头戴龙凤冠，她的眉心有一颗金色的龙鳞印记，显示着她纯正的真龙血脉。最让人震撼的是，她的修为竟然达到了准地8层万龙巢之主敖若曦，见过前辈。龙族公主敖若曦优雅地行了一礼，声音清脆悦耳。虽然表面平静，但她美眸深处还是有着一丝紧张。刚才太古黑龙的惨死，她看得清清楚楚，这个年轻人的实力绝对超越了准地境界。叶晨饶有兴趣地打量着眼前的龙族公主，不愧是万龙巢之主，这份美貌确实惊人。金色的长发如瀑布般垂落，精致的五官完美无缺，丰满的身材将金色宫装撑得饱满，散发着高贵的气质。敖若曦，有意思的名字。叶晨嘴角勾起一抹邪魅的笑容。我来这里的目的很简单，收你为妃。现在你有2个选择，要么心甘情愿做我的女人，要么我用强的。此言一出，整个万龙巢瞬间沸腾了，那些真龙们全都震怒不已，龙吟声震天。收龙族公主为妃，
这简直是对真龙一族的侮辱！放肆！一头圣人王巅峰的金龙愤怒咆哮：区区人族也敢对我族公主无礼！话音落下，他就要出手攻击叶晨。叶晨连看都没看他一眼，只是轻轻挥了挥手，砰！金龙瞬间爆成血雾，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圣人王巅峰的真龙在叶晨面前脆弱的像纸一样，其他真龙见状全都吓得魂飞魄散，再也不敢发出声音。敖若曦美眸中闪过复杂的神色，他没想到眼前这个年轻人如此霸道，开口就要收他为妃。更让他震撼的是对方的实力，随手就能灭杀圣人王巅峰的真龙。前辈，若曦身份特殊，恐怕不能。他的话还没说完，就被叶晨一个眼神震得闭嘴。身份特殊？叶晨冷笑一声，在这个世界上还没有我得不到的女人。你是龙族公主又如何？在我眼中不过是一个稍微漂亮点的玩物。话音落下，他体内的弟子血脉开始沸腾。轰！恐怖的地威瞬间爆发，整个万龙巢都在这股力量下站立。那些高傲的真龙们全都被压得趴在地上，连抬头都做不到。这是弟子血脉。敖若曦瞳孔骤缩，心中掀起滔天巨浪。大地之子，难怪他有如此恐怖的实力，难怪能够轻易压制真龙血脉。现在你还有什么话说？叶晨一步步走向敖若曦，眼中满含征服欲。弟子这个身份让任何人都无法拒绝。敖若曦咬了咬红唇，美眸中闪过挣扎之色。身为万龙巢之主，他有自己的骄傲，但面对大地之子，他又能如何反抗？若曦愿意跟随弟子，最终他还是低下了高贵的头颅。为了万龙巢，为了真龙一族，他不能任性。叶晨满意的点头，伸手抚摸他的脸颊。很好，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第73个妃子。系统，恭喜宿主成功收服龙族公主敖若曦，获得奖励：1. 真龙血脉提升；2. 神通龙族号令；3. 威望值加80万，当前威望值940万，当前妃子总数73人。叶晨感受着体内暴涨的真龙血脉，心中满意至极。现在的他已经是这个世界真正的龙族之主。系统迁到万龙巢核心地带，恭喜宿主在万龙巢核心地带迁到成功，获得奖励：1. 万龙巢宗大阵控制权；2. 龙族至宝万龙珠；3. 真龙修炼法九转龙诀；4. 威望值加50万，当前威望值990万，又是一波丰厚的奖励。万龙巢宗大阵是万龙巢的护山大阵，威力恐怖。万龙珠更是龙族至宝，蕴含着无尽的龙族气运。若曦，收拾一下，跟我回瑶池圣地。叶晨搂住敖若曦的纤腰，眼中满含宠溺。是，夫君。敖若曦红着脸轻声应道，心中五味杂陈。从今天起，她就不再是高高在上的龙族公主，而是叶晨的妃子。还有你们。叶晨看向那些真龙，声音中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从今天起，万龙巢归顺瑶池圣地，胆敢违背者灭族。众真龙闻言全都匍匐在地，不敢有丝毫反抗。弟子之威让他们根本生不起反抗的念头。我们愿意归顺弟子，万龙巢愿为弟子驱驰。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搂着2个美人腾空而起。万龙巢之行圆满结束，不仅收获了龙族公主，还获得了整个万龙巢的控制权。现在是时候回瑶池圣地，享受一下胜利的果实了。天空中3道身影消失在云端，留下万龙巢中无数被震撼的龙。瑶池圣地地宫深处，叶晨搂着敖若曦和姬无双，踏入了那座专为他建造的至尊寝宫。宫殿恢宏壮丽，占地方圆10里，由99座精美的阁楼组成。每一座阁楼都是为他的妃子们量身打造，装饰风格各异，彰显着他们不同的身份和气质。夫君回来了，弟子殿下。一声声娇呼从各个阁楼传来，70多道绝美的身影从4面8方涌出。师尊苏婉清一袭白衣飘飘，风华绝代的容颜带着浓浓的思念，快步走在最前面。晨儿，你终于回来了。他的声音温柔如水，美眸中满含深情。哪怕叶晨已经是准地10层巅峰的无上存在，在他眼中依旧是那个需要呵护的弟子。叶晨松开敖若曦和姬无双，大步走向苏婉清，将她拥入怀中。师尊，我想你了。苏婉清娇躯微颤，感受着叶晨怀抱的温暖，俏脸微红。晨儿，你又变强了。他能清晰感受到叶晨身上那股越来越恐怖的地威，心中既骄傲又心疼。叶晨轻抚他的秀发，眼中满含宠溺。无论我多强，师尊永远是我最重要的女人。周围的妃子们看到这一幕，脸上都露出羡慕的神色。
苏婉清的地位确实特殊，她是叶晨的第一个女人，也是唯一能叫她晨儿的人。夫君，这两位姐姐是？大师姐林雪瑶好奇地看着敖若曦和姬无双，美眸中闪过一丝惊艳。这两个女人的气质和容貌都不在她们之下，而且修为都达到了准地境界。给你们介绍一下。叶晨搂着苏婉清看向众妃，这位是太虚古族的姬无双长老，准地1层修为；这位是万龙朝之主龙族公主敖若曦，准地8层修为。从今天起，她们都是你们的姐妹。众妃纷纷行礼表示欢迎，虽然心中有些吃醋，但她们都知道叶晨的强大需要更多强者相伴。姬姐姐、敖姐姐，欢迎加入我们的大家庭。慕容雪儿甜美的笑着，主动上前拉住两人的手。作为叶晨较早收的妃子，她有义务照顾新来的姐妹。敖若曦和姬无双也很快融入了这个和谐的氛围，毕竟大家都是叶晨的女人，没必要勾心斗角。夫君，您这次出去收获如何？云霜太上长老优雅地走到叶晨身边，美眸中满含关切。叶晨眼中闪过得意的光芒，收获颇丰，不仅收了2个绝色佳人，还获得了万龙朝的控制权。现在整个东荒大陆再无任何势力敢与我们瑶池为敌。众妃闻言，脸上都露出了骄傲的神色。有这样强大的夫君，他们自然与有荣焉。对了，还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你们。叶晨环顾四周，声音中带着难以掩饰的兴奋。我的修为已经达到了准地10层巅峰，距离大地境界只有1步之遥。什么？众妃瞬间震撼，美眸中满含不敢置信。准地10层巅峰，这可是这个时代的修为极限啊！除了叶晨的母亲女帝瑶汐，再无第二人能达到这个境界。夫君，您真的太厉害了！上官婉激动的小脸通红，美眸中满含崇拜。其他妃子们也纷纷围拢过来，七嘴八舌地表达着震撼和崇拜。叶晨享受着美人们的簇拥，心中满足至极。这些都不算什么，真正的好戏还在后面。他神秘地笑了笑，然后大手一挥，从今天起，我要在这里闭关100日，好好陪伴我的妃子们。100日之后，我将冲击大地境界。此言一出，整个寝宫瞬间沸腾了。大地境界，那可是传说中的无上存在啊！一旦叶晨成功突破，他就将成为这个时代第2位大帝。夫君，我们会好好伺候您的。柳梦瑶羞涩地说道，俏脸红得像熟透的苹果。其他妃子们也纷纷点头，美眸中满含期待。能够见证叶晨突破大地，这将是他们一生的荣耀。那就开始吧。叶晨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一把将苏婉清抱起。师尊，今晚你陪我。苏婉清娇羞地点头，任由叶晨将她抱向主殿。其他妃子们看着这一幕，脸上都露出了羡慕的神色。不过他们并不嫉妒，因为他们知道接下来的100日，每个人都会得到叶晨的宠爱。夜深了，主殿内春光无限。叶晨搂着苏婉清的娇躯，感受着她的温柔。晨儿，你现在这么强大，师尊都有些不敢相信。苏婉清依偎在叶晨怀中，声音中带着浓浓的温柔。叶晨轻抚她的秀发，眼中满含深情。无论我多强，在师尊面前我永远是您的弟子。苏婉清感动的眼中含泪，主动献上香吻。这一夜春意盎然。第2日，叶晨宠幸了大师姐林雪瑶和二师姐慕容雪儿，2个师姐联手伺候，让叶晨享受到了不一样的快感。第3日，轮到了上官婉和柳梦瑶2个师妹，她们的青涩和娇羞给叶晨带来了别样的刺激。第4日，云霜太上长老和其他几位太上长老一起伺候叶晨，成熟妇人的风韵让叶晨沉醉其中。就这样，日子一天天过去，叶晨按照既定的顺序轮流宠幸着每一个妃子，有时候是单独相处，有时候是多人伺候，每一夜都是极致的享受，每一夜都是销魂的快活。妃子们在叶晨的宠爱下，修为也在稳步提升，与准地10层巅峰的存在双修，他们获得的好处简直难以想象。第30日，叶晨宠幸了刚刚加入的敖若曦，龙族公主的异域风情让她体验到了前所未有的快感。第60日，姬无双在叶晨的调教下彻底放下了心中的包袱，全身心地投入到这场欢愉中。第90日，叶晨将所有妃子召集到主殿，进行了一场史无前例的大狂欢。73个绝色美人同时伺候一人，这等场面简直是神仙般的享受。100日之期终至，叶晨从温柔乡中清醒过来，眼中闪过坚定的光芒。是时候冲击大地境界了。他起身走到密室，取出了系统奖励的9转地丹。这颗丹药散发着璀璨的金光，蕴含着突破大地的无上玄机。系统，我要服用9转地丹，冲击大地境界。恭喜宿主决定突破大地境界。9转地丹服用成功。地劫降临中，轰隆隆，天空中突然乌云密布，恐怖的雷鸣声震动九霄。这是大地劫。
威力比准地劫强大千倍万倍。整个瑶池圣地都在这股威压下站立。这是大地劫，弟子要突破大地了。无数强者震撼地看向天空，眼中满含不敢置信。而在地宫深处，女帝瑶溪缓缓睁开美眸，嘴角勾起一抹欣慰的笑容。我的儿子终于要正道成帝了。轰隆隆，恐怖的雷劫在天空中翻滚咆哮，九色神雷交织成毁天灭地的劫云，整个东荒大陆都在这股威压下站立。这是大地劫，有人要正道成帝了。无数隐世的老怪物从沉睡中惊醒，震撼地望向瑶池圣地方向。自从女帝瑶溪正道以来，这片天地已经数万年未曾出现过大地劫了。太古矿区深处，不可能，这个时代怎么还会有人能正道成帝？一尊尊禁区至尊咆哮，声音中满含羡慕嫉妒。万龙朝中，刚刚归顺的真龙们全都匍匐在地，瑟瑟发抖。是弟子，弟子要正道成帝了。子府圣地废墟，仅剩的几个弟子望向瑶池方向，眼中满含恐惧。叶晨，他真的要成为大帝了。瑶池圣地地宫深处，叶晨盘膝坐在密室中央，九转地丹的药力在体内疯狂涌动，他的身体正在发生翻天覆地的蜕变，骨骼重铸，血肉新生，神魂升华，每一寸血肉都在吸收着天地间最精纯的地道法则。给我破！叶晨猛然睁开双眼，两道金光洞穿虚空，轰！恐怖的地威从他身上爆发，瞬间冲破密室，直冲九霄。天空中的劫云感受到这股挑衅，愤怒地咆哮起来。第一道九色神雷轰然落下，这一道雷劫蕴含着毁灭一切的威能，足以将准地巅峰的强者瞬间抹杀。叶晨不闪不避，任由神雷轰击在身上。滋啦，金色的血肉在雷电中重塑，变得更加完美。他的弟子血脉在雷劫的淬炼下散发出更加璀璨的光芒。就这点威力，叶晨不屑的冷笑，主动冲向劫云。既然要渡劫，那就渡个痛快。轰轰轰，一道道恐怖的神雷疯狂轰击，每一道都比前一道更加恐怖，但叶晨却越战越勇，肉身在雷劫中不断强化。弟子血脉、太古龙血、真龙血脉三种至高血脉在雷劫中完美融合，爆发出前所未有的威能。还不够，还不够！叶晨狂吼着冲入劫云深处，主动迎接最恐怖的雷劫洗礼。天地震动，万灵俯首，这等疯狂的渡劫方式，古往今来闻所未闻。终于在第99道神雷轰击后，劫云开始消散，一道道金色的功德之光从天而降，这是天道对新晋大帝的奖励。叶晨沐浴在功德之光中，气息节节攀升。大地一层，恐怖的地威席卷整个东荒大陆，所有生灵都感受到了这股至高无上的威压。这一刻，天地都在为新帝的诞生而站立。成功了！叶晨缓缓睁开双眼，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大地一层的修为让他的实力发生了质的飞跃，现在的他已经真正站在了这个世界的巅峰。恭喜宿主成功突破大地境界，获得突破奖励：1. 地道法则领悟度正 50%。 2. 神通地威镇压。 3. 特殊体质万古地体。 4. 威望值加200万，当前威望值1190万。叶晨感受着体内澎湃的地道之力，心中满意至极。万古地体让他的肉身强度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就算是地兵都难以伤他分毫。地威镇压更是大地级别的无上神通，能够直接压制低境界修士的神魂。晨儿，苏婉清的声音从外面传来，带着浓浓的担忧。刚才的大地劫时在太恐怖了，他担心叶晨会有危险。师尊，我没事。叶晨将苏婉清拥入怀中，而且我成功了。苏婉清感受着叶晨身上那股恐怖的地威，美眸中瞬间涌出激动的泪水。晨儿，你真的成为大帝了。他的声音颤抖着，难以置信地抚摸着叶晨的脸庞。从今天起，我就是这个世界第2位大帝。叶晨温柔地擦去苏婉清眼角的泪珠。师尊，我没有让您失望。苏婉清激动地说不出话来，只能用力拥抱着叶晨。他的弟子竟然真的正道成帝了。夫君，弟子殿下。其他妃子们也纷纷赶来，看到叶晨安然无恙，全都松了一口气。夫君，您真的突破大帝了吗？林雪瑶激动地问道，美眸中满含崇拜。当然。叶晨释放出一缕地威，瞬间让在场所有人都感受到了那股至高无上的威压。从今天起，我就是大帝叶晨。众妃闻言全都激动得热泪盈眶，他们的夫君竟然真的成为了大帝，这意味着什么？他们心中清楚得很。从此以后，他们就是大帝的妃子，地位尊贵无比。
夫君，您现在的实力？敖若曦好奇问道。作为龙族公主，她对力量有着敏锐的感知。叶晨现在散发的威压，比她见过的任何存在都要恐怖。现在的我，大地5层之下，我无敌。叶晨眼中闪过自信的光芒。就算是那些禁区至尊自斩一刀的大帝，极尽升华，恢复原实力，在我面前也不过是蝼蚁。此言一出，众妃更加震撼。禁区至尊啊，那可是曾经的大帝级存在，虽然如今衰败，但瘦死的骆驼比马大。没想到在叶晨眼中，竟然只是蝼蚁。就在这时，一道威严的声音从地宫深处传来：“晨儿，过来见我。”这是女帝瑶汐的声音。众妃听到这个声音，全都恭敬的行礼：“参见女帝陛下。”你们先回去休息，我去见母亲。叶晨轻抚苏婉清的脸颊，然后大步走向地宫深处。很快，他来到了一座恢宏的宫殿前，这里就是女帝瑶汐的寝宫，整个瑶池圣地最神圣的地方。进来吧。瑶汐的声音从宫殿内传来。叶晨深吸一口气，推门而入。宫殿内，一道绝美的身影正背对着他站立。那是一个风华绝代的女子，身穿白色地袍，气质超然。仅仅是背影，就给人一种独断万古的感觉。母亲。叶晨恭敬的行礼。瑶汐缓缓转身，露出了那张倾国倾城的容颜。她看起来只有20多岁，但眼中却蕴含着沧桑的智慧。晨儿，你做得很好。瑶汐满意的点头，眼中闪过欣慰的光芒。短短时间内就正道成帝，你的天赋超出了我的预料。叶晨心中一暖，能得到母亲的认可，让他感到无比自豪。这都是母亲的教导。不，这是你自己的努力。瑶汐摇了摇头，从你觉醒血脉开始，我就没有给过你多少帮助。你能走到今天这一步，全凭自己的本事。现在你已经正道成帝，也是时候知道一些真相了。瑶汐的表情变得严肃起来。这个世界远比你想象的要复杂，在这片大陆之外，还有更广阔的星空古路，那里有着无数强大的种族和文明，甚至还有比大地更强的存在。叶晨眼中闪过震撼的神色。比大地更强的存在？母亲，您说的是真仙？瑶汐缓缓说道。大地之上便是真仙境界，而在真仙之上，还有红尘仙、仙王、准仙帝、仙帝等境界。这个宇宙比你想象的要浩瀚得多。叶晨心中掀起滔天巨浪，原来大地还不是终点，在这之上还有如此多的境界。不过你现在不用担心这些。瑶汐看出了叶晨的震撼，温柔地说道：以你现在的实力，在这片大陆上已经无敌，等你将来修为更进一步，自然会接触到那些存在。叶晨点了点头，将这些信息深深记在心中。对了，还有一件事要告诉你。瑶汐眼中闪过一丝玩味的光芒。上官古族最近派了使者前来，说是要与我们瑶池联姻，他们想让族中的圣女上官仪云嫁给你。叶晨眼中闪过兴趣的光芒。上官古族，上官仪云，又是一个收妃子的好机会。母亲，您的意思是？我已经答应了。瑶池圣地地宫深处，叶晨刚刚与母亲瑶汐谈完话，眼中还带着对星空古路的向往。就在这时，一名瑶池弟子匆匆赶来禀报：启禀弟子殿下，上官古族从中州派遣使者前来，说是要商谈联姻之事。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上官古族，中州大陆的顶级势力之一，底蕴深厚。族中有一位自斩一刀的大地老祖，平日里沉睡不醒；还有一位倾国倾城的圣女上官仪云，修为达到圣人王巅峰，被誉为东荒第一美人。让他们进来。叶晨淡淡开口，语气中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很快，几道身影走进了地宫。为首的是一名中年男子，身穿华贵锦袍，修为达到准第9层。他身后跟着一名绝美女子，正是上官古族的圣女上官仪云。她身穿紫色宫装，容貌倾国倾城，气质高贵冷艳。修长的美腿，丰满的身材，精致的五官，确实称得上绝色佳人。但让叶晨意外的是，这女人的眼中竟然带着明显的不屑和挑衅。上官古族大长老上官云天，携圣女上官仪云拜见叶晨公子。中年男子恭敬行礼，但话语中却没有称呼叶晨为弟子或大帝，这显然是故意的轻慢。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冷意，但并未立即发作。他倒要看看这些人想玩什么把戏。听说瑶池想与我上官古族联姻。上官仪云红唇轻启，声音清脆悦耳，但话语中却带着明显的傲慢。不过很可惜，本圣女已经有了心上人，这门亲事恕难从命。此言一出，整个地宫瞬间安静下来，空气中弥漫着危险的气息。叶晨缓缓抬起头，眼中闪过一丝玩味的光芒。哦，心上人，说来听听。上官仪云昂起下巴，
眼中满含挑衅。诸葛古族的圣子诸葛唐灿，天赋绝世，风华无双，才是本圣女的良配。至于你，他上下打量着叶晨，眼中满含不屑。不过是仗着有个好母亲，才有今日地位。论天赋，论实力，论风度，你哪样比得上唐灿哥哥？本圣女劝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免得自取其辱。话音落下，整个地宫死寂一片，连上官云天都吓得脸色苍白。他没想到自己的侄女竟然如此大胆，这是在挑衅一位大帝啊！叶晨静静地看着上官仪云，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弧度。很好，很有胆量。叶晨缓缓站起身，恐怖的地威开始从身上散发。敢在我面前提其他男人，你是第一个，也将是最后一个。轰！滔天的地威瞬间爆发，整个地宫都在这股力量下站立。上官仪云首当其冲，娇躯瞬间被压得跪倒在地，俏脸煞白如纸。他这才意识到，眼前这个男人真的是一位大帝。不可能，你怎么可能是大帝？他的声音颤抖着，眼中满含恐惧。叶晨一步步走向他，每一步都让大地震动。区区蝼蚁也敢质疑本帝的实力？你刚才说什么？本帝仗着母亲才有今日地位，那本帝就让你看看什么叫真正的实力。话音落下，叶晨一指点出，砰！上官云天连反应都来不及，就被这一指洞穿胸膛，当场毙命。准第9层的修为，在大帝面前脆弱的像纸一样。大长老，上官古族的其他随从吓得魂飞魄散，想要逃跑，但叶晨怎么可能让他们活着离开？既然来了，就都留下吧。他随手一挥，恐怖的地威席卷而出，砰砰砰，几名随从瞬间化为血雾，死得不能再死。偌大的地宫内只剩下瑟瑟发抖的上官仪云。现在，你还觉得本帝配不上你吗？叶晨居高临下的看着他，眼中满含戏谑。上官仪云吓得浑身颤抖，再也没有之前的傲慢。叶大帝饶命！是小女子有眼不识泰山。饶命！叶晨冷笑一声，刚才你不是很嚣张吗？怎么现在就怂了？你不是喜欢那个诸葛唐灿吗？那本帝就先去把他杀了，然后再来收拾你。不要！上官仪云惊恐的摇头，美眸中满含绝望。但叶晨已经不想再听他废话，他一把抓住上官仪云的脖子，将他提了起来。走，陪本帝去一趟上官古族。既然你们敢来羞辱本帝，那就要承受相应的代价。话音落下，叶晨带着上官仪云冲天起，直奔上官古族而去。上官古族坐落在中州大陆北域，占地方圆千万里，族中强者如云，底蕴深厚，传承数万年不衰。此时，族中高层正在议事大殿商讨要事。族长，仪云他们去瑶池谈判，应该很快就有结果了。一名长老开口说道，脸上带着得意的笑容。那叶晨不过是仗着大帝母亲的威名，实际上就是个纨绔子弟，与他联姻毫无价值。仪云拒绝联姻，他也不敢说什么。上官古族族长上官天和点点头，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不错，我们上官古族岂能随便与人联姻？那叶晨配得上我们仪云吗？简直是痴心妄想。就在这时，天空中传来一声冷哼。是吗？那本帝倒要看看，你们上官古族有什么资格看不起本帝。轰！一道身影从天而降，恐怖的地威瞬间笼罩整个上官古族，所有人都感受到了那股毁天灭地的威压，纷纷跪倒在地。大帝，什么时候有第二尊大帝了？上官天和震撼地看着从天而降的叶晨，眼中满含震惊。叶晨随手将上官仪云扔在地上，冷眼扫视着在场众人。刚才是谁说本帝配不上你们上官古族的？站出来，本帝亲自送你上路。众人吓得瑟瑟发抖，再也没有之前的嚣张。面对真正的大帝，他们连大气都不敢出。叶帝息怒，都是误会。上官天和颤声说道，额头冷汗直冒。误会？叶晨冷笑一声，你们的圣女当着本帝的面说本帝配不上她，这也叫误会？既然你们如此看不起本帝，那本帝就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叫大帝之怒。话音落下，叶晨缓缓抬起右手。就在这时，上官古族最深处传来一声苍老的怒吼，何人敢在我上官古族放肆？一道恐怖的气息从地底深处冲天起，那是上官古族的老祖，一位自斩一刀的大帝。虽然实力大损，但依旧拥有恐怖的战力。老祖！上官天和等人看到老祖苏醒，脸上露出狂喜的神色。有老祖在，他们就不用怕了。一道枯瘦的身影从地底冲出，正是上官古族的老祖上官无极。他虽然苍老，但身上散发的威压依旧恐怖。小辈，立刻滚出我上官古族，否则别怪老夫不客气。
叶晨看着这位自斩一刀的大帝，眼中闪过不屑的光芒，区区自斩废物也敢在本帝面前嚣张，今日本帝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大帝。话音落下，叶晨一拳轰出，这一拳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空间瞬间破碎，时光都为之倒流。上官无极脸色大变，连忙极尽升华，恢复到巅峰状态。轰！两股恐怖的力量碰撞在一起，整个上官古族都在剧烈震动，但结果却让所有人震撼。上官无极的拳头瞬间被轰碎，整条手臂都化为血雾。不可能，你怎么可能这么强？他震撼地看着叶晨，眼中满含恐惧。叶晨冷笑一声，再次出手。本帝说过，你只是个自斩废物，在本帝面前，你连蝼蚁都不如。金色的掌印从天而降，蕴含着无尽的地威。上官无极拼命抵抗，但根本无济于事。砰！他的身体瞬间爆碎，神魂都被彻底湮灭。一位曾经的大帝级存在就这样陨落在叶晨手中。老祖！上官古族众人看到这一幕，全都绝望地哭喊起来。连老祖都不是叶晨的对手，他们还有什么希望？叶晨冷眼扫视着众人，声音冰冷如霜。从今天起，上官古族归顺本帝，胆敢反抗者灭族。就在这时，一道优雅的身影从远处飞来，那是一个风韵犹存的美妇，容貌与上官仪云有7分相似，正是上官仪云的母亲，上官古族的前任圣女上官婉和。叶帝息怒，他跪倒在叶晨面前，声音颤抖着说道：都是小女无知，冒犯了您的威严，婉和愿意代女受过，只求您饶恕上官古族。叶晨饶有兴趣地打量着这个美妇，上官婉和模样看着像37、8，但风韵犹存，身材丰满，气质优雅，紫色裙袍妩媚动人，比起他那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女儿要懂事得多。待女受过。叶晨嘴角勾起一抹邪魅的笑容，那你准备怎么带她受过？上官婉和咬了咬红唇，眼中闪过复杂的神色。婉和愿意伺候叶帝。此言一出，在场所有人都震撼了。上官古族的前任圣女竟然要主动献身给叶晨。母亲。上官仪云震撼地看着自己的母亲，眼中满含不敢置信。但上官婉和已经下定了决心，为了保全上官古族，她愿意付出一切代价。叶晨满意的点头，伸手将上官婉和扶起。很好，你比你女儿懂事多了，从今天起，你就是本帝的妃子。至于你，他看向瑟瑟发抖的上官仪云，眼中闪过戏谑的光芒。既然你如此喜欢那个诸葛唐灿，本帝就成全你，让你亲眼看着他死在本帝手中。上官古族议事大殿内死寂一片，叶晨居高临下的俯视着跪在地上的上官婉和，眼中闪过一丝赞赏。这个女人确实比她那不知天高地厚的女儿要聪慧的多，知道在绝对的力量面前低头，这才是聪明人该有的选择。很好，叶晨缓缓点头，伸手将上官婉和从地上扶起。你比你女儿懂事多了。上官婉和娇躯微颤，感受着叶晨掌心传来的温度，她心中五味杂陈，既有屈辱，也有一丝莫名的悸动。眼前这个男人确实有着让任何女人心动的魅力，年轻英俊，实力无双，更是大帝级别的无上存在。如果不是为了保全上官古族，他也许会心甘情愿地投入他的怀抱。婉和多谢叶帝不杀之恩。他恭敬的行礼，声音轻柔动听，透着一丝妩媚。叶晨饶有兴趣地打量着眼前的美妇。上官婉和身穿一袭紫色长裙，将她丰满的身材勾勒得淋漓尽致，成熟妇人特有的韵味在她身上展现得淋漓尽致，比起那些青涩的少女更有一番别样的风情。从今天起，你就是本帝的第74个妃子。叶晨的话语霸道而直接，没有给任何人反驳的机会。上官婉和咬了咬红唇，最终还是点头应允。婉和遵命。母亲。上官仪云看到这一幕，眼中涌出愤怒屈辱的泪水。他没想到自己的母亲竟然真的要献身给叶晨，这对他高傲的自尊心来说简直是莫大的羞辱。都是因为你，你嫉妒诸葛唐灿。他恶狠狠地瞪着叶晨，声音中带着刻骨的仇恨。叶晨听到这话，眼中闪过一丝戏谑的光芒。到了这个时候，这个女人竟然还在想着那个诸葛唐灿，看来她对那个男人的感情确实很深。很好，叶晨嘴角勾起残忍的弧度。既然你如此在乎那个诸葛唐灿，本帝就成全你，让你亲眼看着他是如何死在本帝手中的。话音落下，叶晨的神念瞬间扩散而出，覆盖了整个中州大陆。大帝级别的神念何等恐怖，几乎在瞬间就锁定了诸葛唐灿的位置。找到了。叶晨冷笑一声，一把抓住上官仪云的手腕。走，本帝带你去见你的心上人最后一面。上官仪云想要挣扎，但在叶晨的力量面前，他的反抗显得如此无力。
婉和，你也一起来。叶晨回头看向上官婉和，声音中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既然你已经是本地的女人，那就要时刻陪在本地身边。上官婉和点点头，虽然心中复杂，但还是乖乖跟了上去。三人腾空而起，直奔诸葛古族而去。诸葛古族位于中州大陆西域，同样是一个底蕴深厚的古老势力。族中有一位自斩一刀的大地老祖，还有数位准地级别的强者坐镇。此时，诸葛古族的圣子诸葛唐灿正在后山的修炼洞府中闭关。他身穿一袭白色长袍，容貌俊美，气质出尘，确实是个难得的人才。修为也达到了圣人王巅峰，在年轻一代中算是佼佼者。疑云，你等着我。他看着手中的传音玉符，眼中满含深情。等我突破准地境界，就去上官古族提亲，绝不让任何人欺负你。就在这时，洞府外突然传来一声巨响，轰！整座山峰都在剧烈震动，仿佛有什么恐怖的存在降临了。什么人敢在我诸葛古族撒野？一道愤怒的声音从族中传来，紧接着数道身影冲天而起。为首的是诸葛古族的族长诸葛风云，准地9层修为，他身后跟着几位长老，都是准地级别的强者。是你们？诸葛风云看到从天而降的叶晨三人，眼中瞬间涌现出震撼之色。上官仪云和上官婉和他都认识，但眼前这个年轻男子是谁？更让他惊恐的是，对方身上散发的威压竟然如此恐怖。大帝！他失声惊呼，脸色瞬间变得煞白。除了瑶池女帝，这个世界什么时候又出现了第二位大帝？诸葛风云见过前辈，他连忙恭敬行礼，不敢有丝毫怠慢。叶晨冷眼扫视着眼前的诸葛古族众人，声音冰冷如霜。本帝是叶晨，瑶溪大帝之子，东荒大陆之主，今日来此是为了取一个人的性命。诸葛唐灿，滚出来受死！话音落下，恐怖的地威瞬间笼罩整个诸葛古族，所有人都感受到了那股毁天灭地的威压，纷纷跪倒在地。叶帝！诸葛风云震撼地看着叶晨，心中掀起滔天巨浪。这就是传说中的瑶池女帝之子，他什么时候突破大帝境界了？前辈，唐灿他做错了什么？为什么要取他性命？诸葛风云颤声问道，虽然恐惧，但还是想为自己的儿子争取一线生机。叶晨指向身边的上官仪云，眼中闪过玩味的光芒。他的错就是被这个女人喜欢上了，想与本地联姻，竟然还有其他男人的位置，这就是死罪。此言一出，诸葛风云等人都傻眼了，就因为这个理由就要杀死诸葛唐灿，这也太霸道了吧。但面对一位大帝，他们又能说什么呢？强者的意志就是天理。唐灿！上官仪云看到从洞府中走出的诸葛唐灿，眼中涌出激动的泪水。快跑，快离开这里！诸葛唐灿看到心爱的女人，脸上露出温柔的笑容，但当他感受到叶晨身上那股恐怖威压时，脸色瞬间变得凝重起来。仪云，你没事吧？他大步走向上官仪云，想要将他护在身后，但叶晨怎么可能让他如愿？想护他？叶晨冷笑一声，一指点出，咻！金色的指芒破空而出，瞬间洞穿了诸葛唐灿的胸膛。唐灿！上官仪云发出绝望的嘶吼，想要冲过去扶住诸葛唐灿，但诸葛唐灿的身体已经开始崩解，生机在快速流逝。仪云，对不起，我没能保护好你。他伸出颤抖的手，想要触摸上官仪云的脸庞，但最终还是无力垂下。轰！诸葛唐灿的身体彻底爆碎，化为漫天血雾，一代天骄就此陨落。不，唐灿！上官仪云跪倒在地，声嘶力竭地哭喊着。他心中的信念彻底崩塌了，最爱的男人死在了眼前，而他却无能为力。叶晨冷漠地看着这一切，眼中没有丝毫怜悯。系统，恭喜宿主击杀诸葛唐灿，获得奖励：1. 威望值加50万；2. 神通心魔种植；3. 特殊道具控心符。当前威望值1240万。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看向瘫软在地的上官仪云。现在你还觉得本帝配不上你吗？上官仪云抬起泪眼朦胧的脸庞，眼中满含刻骨的仇恨。叶晨，我恨你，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冷意，但很快又恢复了平静。恨本帝无所谓，反正从今天起你就是本帝的奴仆了。什么？上官仪云震撼地看着叶晨，眼中满含不敢置信。你不是已经让我母亲当你妃子了吗？谁规定本帝不能收奴仆了？叶晨的话语霸道而邪恶，让在场所有人都倒吸一口凉气。这就是大帝的霸道，想要什么就直接拿。不管是上官婉和还是上官仪云，在他眼中都不过是美丽的玩物。叶帝，
请饶了小女吧。上官婉和连忙跪倒在叶晨面前，声音颤抖着求情。他还年轻，不懂事，都是我教导无方，求您放过他。叶晨看着跪在面前的美妇，眼中闪过一丝玩味。你想让本帝放过他，也不是不可以，但你要付出相应的代价。上官婉和咬了咬红唇，眼中闪过绝望的神色。您想要什么？叶晨伸手抚摸他的脸颊，声音中带着邪恶的暗示。今晚好好伺候本帝，如果本帝满意了，就饶他一命。上官婉和闭上眼睛，最终还是点头应允。为了女儿，他愿意付出一切。婉和遵命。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看向诸葛古族的众人。从今天起，诸葛古族归顺本帝，胆敢反抗者，诸葛唐粲就是下场。诸葛风云等人哪里敢反抗，连忙叩头表示臣服。我等愿意归顺叶帝。叶晨冷哼一声，搂着上官婉和腾空而起。走，回瑶池圣地，本帝要好好享受一下今晚的战利品。三道身影消失在天际，留下满地的惊恐与绝望。今日之事必将震动整个中州大陆。大帝叶晨的霸道强势威名，将镇压万千天骄。瑶池圣地，至尊寝宫。夜幕降临，叶晨搂着上官婉和踏入主殿。这位上官古族的前任圣女娇躯微颤，紫色长裙在烛火映照下显得格外诱人。她容颜绝美，虽已是成熟妇人，但风韵犹存丰满的身材将紫色宫装撑得饱满，每一处曲线都透着成熟女人特有的魅力。夫君回来了。苏婉清的声音从不远处传来，温柔如水。她身着白色纱裙，优雅地走向叶晨，美眸中满含思念。晨儿，这位是……苏婉清看向上官婉和，虽然心中有些酸涩，但作为正妻，她必须展现应有的大度。师尊，给你介绍一下。叶晨伸手将苏婉清也拉入怀中。这位是上官古族的前任圣女上官婉和，从今天起，她就是我的第74个妃子。苏婉清点点头，主动握住上官婉和的手。婉和妹妹，欢迎加入我们的大家庭。上官婉和感受到苏婉清的善意，心中暖流涌动。多谢苏姐姐，婉和还请姐姐多多照顾。她恭敬的行礼，语气中带着真诚的敬意。都是一家人，不必客气。苏婉清温柔的笑着，随即看向叶晨。晨儿，今夜你想怎么安排？叶晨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大手搂紧两个美人的纤腰。今夜，婉和刚刚加入我们，师尊你们先聊聊，我单独和她相处一下。苏婉清理解的点头。好的，晨儿，我先去安排其他姐妹准备夜宵。她亲吻叶晨的脸颊，然后优雅地退出主殿。偌大的殿内只剩下叶晨和上官婉和两人，烛火摇曳，将两人的身影投射在墙上。上官婉和紧张地站在那里，美眸中闪过复杂的神色。叶晨缓缓走向他，每一步都让他心跳加速。紧张吗？叶晨的声音低沉磁性，带着莫名的魅力。上官婉和咬着红唇，点了点头。有一点。叶晨伸手抚摸他的脸颊，动作轻柔。放轻松，我不会伤害你的。他的温柔让上官婉和心中一颤。这个霸道的大帝竟然也有如此体贴的一面。叶帝，叫我夫君。叶晨打断了他的话，声音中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女人，要习惯这个称呼。上官婉和红着脸轻声道。夫君。这一声夫君让叶晨眼中的火焰更加炽热。他一把将上官婉和拉入怀中，感受着她成熟身体的柔软。很好。叶晨低头吻向她的红唇。上官婉和身体一僵，但很快就沉沦在这个吻中。大地级别的魅力让任何女人都无法抗拒。两人唇分，上官婉和娇喘连连，美眸如丝。夫君。他的声音带着颤抖，既有羞涩也有期待。叶晨满意的点头，一把将他抱起，走向那张帝王金床。月光如水洒在这对拥抱的身影上。这一夜天色如白沫，上官婉和彻底成为了叶晨的女人，心甘情愿地沉沦在他的温柔中。第二日，叶晨神清气爽地从金床上起身，看着还在沉睡的上官婉和，眼中满含宠溺。这个成熟的美妇确实给了他不一样的享受。夫君早。苏婉清端着洗漱用品走进主殿，脸上带着温柔的笑容。师尊早。叶晨走到他身边，亲吻他的额头。昨夜辛苦你了。苏婉清摇摇头，眼中满含深情。为晨儿做什么都不辛苦。就在这时，外面传来一阵轻快的脚步声。夫君。林雪瑶的声音从门外传来，带着明显的兴奋。所有姐妹都已经聚集在偏殿了，大家都想见见新来的婉和姐姐。叶晨眼中闪过期待的光芒。74个妃子齐聚一堂，这等场面想想就让人兴奋。走，去见见他们。叶晨搂着苏婉清和刚刚醒来的上官婉和，大步走向偏殿。偏殿内，
已经聚集了70多道绝美的身影。师姐师妹们、太上长老们、各大势力的圣女公主们，每一个都是倾国倾城的绝色佳人。参见夫君。众妃齐声行礼，声音清脆悦耳。叶晨满意的点头，眼中满含自豪。这就是他的妃子团。都起来吧，今天为大家介绍一位新姐妹。叶晨拉着上官婉和走到众妃面前。这位是上官古族的前任圣女上官婉和，从今天起，她就是你们的姐妹。众妃纷纷上前，热情地欢迎新成员的加入。婉和姐姐好美啊！慕容雪儿甜美笑着，主动拉住上官婉和的手。姐姐身上有种特别的韵味，让人好羡慕。其他妃子们也纷纷表示欢迎，氛围和谐融洽。上官婉和心中感动，没想到如此温馨。多谢各位姐妹，婉和初来乍到，还请大家多多关照。她恭敬地向众妃行礼，举止优雅大方。叶晨看着这和谐的一幕，心中满足至极。这就是他想要的后宫生活。系统，他在心中默默呼唤。检测到宿主后宫和谐度达到新高度，获得奖励：1. 魅力值加100。2. 妃子忠诚度全体加10。3. 威望值加20万。当前威望值1260万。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环顾四周。今日难得大家齐聚一堂，不如我们举办一场盛大的聚会。好！众妃齐声应和，脸上都露出期待的神色。很快，偏殿内就布置得富丽堂皇，各种美酒佳肴摆满了长桌，香气扑鼻。众妃围坐在叶晨身边，欢声笑语不断。夫君，你这次出去又变强了吗？上官婉好奇地问道，美眸中满含崇拜。叶晨轻抚她的秀发，眼中闪过得意的光芒。当然，现在的我已经是大地一层，在这个世界几乎无敌。众妃闻言，脸上都露出骄傲的神色。有这样强大的夫君，他们自然与有荣焉。对了，夫君，听说东荒太初圣地最近有些异动。云霜太上长老优雅地说道，声音中带着一丝担忧。他们的圣主秦梦似乎不太甘心臣服，偷偷联系了远在中州沈家的未婚夫沈毅，还有中州柳家的柳夫人柳玄英。叶晨眼中闪过兴趣的光芒，又是2个值得收藏的目标。无妨，区区沈家、柳家，连个大帝都没有，只剩下一口气的老不死，在我眼中不过蝼蚁。叶晨霸气十足道，让众妃心中安定下来。聚会一直持续到深夜，众妃才依依不舍地各自回房休息。叶晨站在宫殿前，望着夜空中的繁星，眼中闪过深邃的光芒。太初圣地圣主秦梦，沈毅的母亲沈清兰，柳夫人柳玄英，是时候扩大他的妃子团了。瑶池圣地，寝宫。叶晨看着眼前的2个绝色美人，心中涌起一阵满足感。苏婉清身着白色纱裙，温婉如水，那张精致的容颜在烛光下更显动人。上官婉和则是一袭紫色宫装，成熟妇人的韵味展现得淋漓尽致，丰满的身材将衣裙撑得饱满。晨儿，今夜你想如何安排？苏婉清轻声询问，美眸中带着温柔的笑意。作为正妻，她总是这样体贴入微。叶晨伸手将2女拉入怀中，感受着她们身体的柔软。师尊，婉和，今夜我们一起修炼如何？叶晨的声音低沉磁性。上官婉和娇躯微颤，脸上泛起红晕。夫君，这样会不会不太合适？有什么不合适的？叶晨霸道地搂紧2女的纤腰。你们都是我的女人，一起修炼有助于提升修为，何乐而不为？苏婉清温柔地点头。晨儿说得对，我们一起修炼吧。她主动拉住上官婉和的手，眼中满含鼓励。婉和妹妹，不用紧张，晨儿会照顾好我们的。上官婉和看着苏婉清的温柔笑容，心中的紧张逐渐消散。那就听夫君的安排。叶晨满意的点头，一把将2女抱起，走向那张帝王金床。月光透过窗棂洒进殿内，为这温馨的画面镀上一层银辉。时间在悄然流逝，双修的过程中，叶晨的修为在稳步提升，大地一层的境界更加浑厚，体内的地道法则也愈发完善。苏婉清和上官婉和同样受益匪浅，修为都有了明显的进步。天色渐亮时，3人才从修炼中醒来。叶晨神清气爽地起身，感受着体内澎湃的力量。师尊，婉和，你们的修为都提升了不少。苏婉清脸上带着满足的红晕。都是晨儿的功劳。上官婉和惊喜地感受着体内的变化。多谢夫君。婉和没想到修为能提升得这么快。叶晨轻抚她的脸颊。这只是开始，跟着我，你们的修为还会有更大的提升。就在这时，外面传来急促的脚步声。云霜长老的声音从门外传来。弟子殿下，有紧急情报。叶晨眉头微皱，进来说。云霜长老推门而入，脸色有些凝重。弟子殿下，根据我们的情报网络，太初圣地的圣主秦梦已经离开了太初圣地，正在前往中州寻找外援。
他似乎想要联合其他势力一起对抗我们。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冷意。哦，他倒是有胆量。云霜长老继续汇报。除此之外，中州的沈家和柳家也有异动，似乎在暗中集结力量。叶晨缓缓站起身，大地一层的威压开始散发。看来有些人还是不明白形势。他转身看向苏婉清和上官婉和。师尊，婉和，你们先去休息，我有些事情要处理。苏婉清担忧地看着他。晨儿，你要小心。叶晨温柔地吻了吻他的额头。放心，区区蝼蚁而已，翻不起什么风浪。他走到窗前，望向远方的天际，眼中闪过危险的光芒。哪有让敌人找上门的道理？先下手为强，后下手遭殃。叶晨转身看向云霜长老，传我法旨，召集瑶池圣地所有太上长老，1刻钟后在议事大殿集合。是。云霜长老连忙告退。很快，瑶池圣地的8位太上长老全部聚集在议事大殿。叶晨端坐在主位上，身上散发着恐怖的地威。诸位长老，太初圣地不知死活，竟敢暗中勾结外敌对抗我们，这种行为已经触碰到了我的底线。几位太上长老面面相觑，都能感受到叶晨身上散发的杀意。云霜长老小心翼翼地开口：弟子殿下，您打算如何处理？叶晨眼中闪过冷冽的光芒。很简单，既然他们不想臣服，那就彻底抹除。今日我要亲自前往太初圣地，将这个不知死活的势力从世界上抹去。话音落下，整个大殿陷入死寂。几位太上长老心中震撼，没想到叶晨的手段如此果决。弟子殿下，需要我们陪同前往吗？沈梦瑶长老询问道。叶晨摆了摆手，不必，对付太初圣地，我一个人就足够了。你们留在瑶池圣地，保护好我的妃子们。叶晨站起身，大地一层的修为全面爆发。现在我就去太初圣的走一趟，让他们见识一下什么叫大地之怒。话音落下，叶晨的身影瞬间消失在大殿中。太初圣地位于东荒大陆，是一个传承数万年的古老势力。此时太初圣地内一片慌乱，圣主去哪里了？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回来？一名长老焦急地踱步。听说圣主去中州寻找外援了，想要对抗瑶池圣地的那位弟子。另一名长老回应道，声音中带着担忧。可是那位弟子的实力如此恐怖，就算找到外援，又能有什么用？嘘，小声点，这种话可不能乱说。就在众人议论纷纷之际，天空中突然传来一声冷哼。既然你们的圣主不在，那我就先收点利息。恐怖的威压从天而降，整个太初圣地瞬间被笼罩在死亡的阴霾中，所有人都感受到了那股毁天灭地的气息，纷纷跪倒在地。是叶晨，叶帝来了！有人惊恐地喊道。叶晨的身影从天而降，缓缓落在太初圣地的主峰之上。他身穿白色长袍，黑发飞舞，容貌俊美如谪仙凌尘，但那双眼睛中却闪烁着冰冷的杀意。太初圣地的人听着，你们的圣主秦梦胆敢背叛本地，这就是死罪。现在给你们一个选择，要么全部自裁谢罪，要么本地亲自动手。话音落下，整个太初圣地死寂一片。一名太上长老颤抖着站起身：叶帝，我们太初圣地从未有过背叛之心，这其中一定有误会。叶晨冷笑一声：误会？你们的圣主现在正在中州寻找外援，准备对抗本地，这也叫误会？那名太上长老脸色瞬间变得煞白：这我们真的不知道。不知道。叶晨眼中杀意更盛。既然如此，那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他缓缓抬起右手，恐怖的地威开始凝聚。太初圣地从今日起除名。话音落下，一道金色的掌印从天而降。这一掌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足以将整个太初圣地夷为平地。不，无数弟子顿感死亡，但一切都已经太迟了。轰！金色掌印轰然落下，整个太初圣地瞬间化为废墟，数万年的传承就此断绝。叶晨冷漠地看着眼前的一片废墟，眼中没有丝毫怜悯。敢背叛本地者，这就是下场。他神念一扫，将太初圣地所有有价值的资源全部收取，各种珍贵的功法秘籍、天材地宝、灵石矿脉全部被他装入储物空间。这些东西正好可以用来提升瑶池圣地的底蕴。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身形一闪，消失在废墟之上。当他回到瑶池圣地时，众妃早已等候多时。夫君，您回来了。林雪瑶等师姐师妹们纷纷迎上前来，脸上满含关切。太初圣地怎么样了？云霜长老询问道。叶晨淡淡开口：已经不存在了。此言一出，所有人都倒吸一口凉气。一个传承数万年的圣地就这样被彻底抹除了。叶晨将收取的资源全部拿出，这些是太初圣地的底蕴，现在都是我们的了。云霜，
你安排人将这些资源分配下去，重点培养我们瑶池圣地的核心弟子。云霜长老连忙应声：是，弟子殿下。叶晨环顾四周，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太初圣地的覆灭只是一个开始，接下来该轮到中州的那些不知死活的势力了。叶晨的声音中带着浓浓的杀意，让在场所有人都感到一阵寒意。瑶池圣地议事大殿，叶晨端坐在主位上，手中把玩着一枚传音玉符。这是太初圣地覆灭后从废墟中搜出的宝物之一。有趣，原来秦梦这个蠢女人竟然真的去中州班救兵了。叶晨嘴角勾起一抹讥讽的弧度。传音玉符中记录的内容让他对接下来的局势有了更清晰的认知。云霜长老站在一旁开口汇报道：夫君，根据我们的情报网络，中州沈家和柳家确实有异动。沈家家主沈天行亲自出面邀请了数个古族势力联盟，他们似乎想要趁着您刚刚突破大地根基不稳的时候发难。叶晨冷笑一声：根基不稳，这些蠢货还真是井底之蛙。叶晨站起身，大地一层的威压自然而然地散发出来，整个大殿内的空气都变得凝重起来。既然他们这么急着送死，那我就成全他们。叶晨转身看向云霜长老：传我法旨，即刻启程前往中州。这次我要让整个修炼界都明白什么叫大地之威。就在这时，殿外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一名瑶池弟子匆匆跑进大殿，脸上带着兴奋的神色：启禀弟子殿下，有重大发现。叶晨眉头微皱，说。那名弟子深吸一口气，快速汇报道：我们的暗探传来消息，太初圣地的圣主秦梦已经抵达中州沈家。他不仅与沈家结盟，还答应将太初圣地的传承功法作为投名状。更重要的是，沈家家主的夫人沈青兰竟然亲自出面接待了他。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沈青兰，他早就听说过这个女人，中州第一美妇的称号可不是白来的。继续说。弟子继续汇报。据说沈青兰提出了一个计划，想要联合柳家以及几个小家族组成讨伐联盟。他们计划在3日后齐聚沈家祖地，正式宣布讨伐瑶池圣地。叶晨听完，脸上露出玩味的笑容。有意思，这些女人还真是不知死活。他在大殿内踱了几步，脑海中已经有了计划。云霜，立即准备，我们今夜就出发，前往中州沈家。云霜问道：夫君，您是打算直接硬闯吗？据说沈家老祖虽然重伤垂死，但若是极尽升华的话。叶晨摆了摆手，打断了他的话：区区自斩废物，我还没放在眼里，更何况我可不是去硬闯的。叶晨眼中闪过一丝狡黠的光芒。既然他们要开会讨论如何对付我，那我就亲自去旁听一下，顺便收几个美人回来。当夜月黑风高，叶晨独自一人离开瑶池圣地，朝着中州方向飞去。以他大地一层的修为，横跨2州不过是眨眼的功夫。中州沈家祖地，这是一片占地数万里的庞大建筑群，雕梁画栋，金碧辉煌。作为传承万年的古族，沈家的底蕴确实深厚。此时沈家主殿内正在进行一场秘密会议，为首的是一个雍容华贵的美妇，正是沈家家主夫人沈青兰。她年约35、6，容貌绝美，身穿一袭湖蓝色长裙，将她丰满的身材勾勒得玲珑有致。雪白的肌肤透着成熟女人特有的魅力，一颦一笑间都带着万种风情。在她身边坐着的是太初圣地的圣主秦梦。秦梦看起来27、8岁，身穿白色宫装，容貌清丽脱俗，气质高雅。虽然比不上沈青兰的成熟妩媚，但也称得上是绝色佳人。除了他们2人，大殿内还坐着几个其他势力的代表。诸位，今日召集大家前来，想必都知道是为了什么。沈青兰缓缓开口，声音清脆悦耳。那个叶晨仗着刚刚突破大地，就在东荒大陆肆意妄为，不仅强占各族圣女，更是残忍灭绝太初圣地。如今他的野心越来越大，恐怕很快就要将魔爪伸向我们中州了。秦梦愤怒地拍桌而起：沈夫人说得对，那个恶魔根本就是个疯子。他不仅毁了我太初圣地数万年基业，更是当着我的面羞辱我的人格。他咬牙切齿地说道：此仇不报，我秦梦誓不为人。沈青兰点点头，眼中闪过一丝冷意。既然如此，那我们就必须团结起来，共同对抗这个恶魔。我已经联系了柳家，他们答应出兵3万，加上我们沈家的力量以及诸位的支持，应该足以与那叶晨抗衡。就在这时，一个阴恻恻的声音从大殿角落传来：呵呵，沈夫人真是好大的口气啊，居然敢说与大地抗衡，真不知道你哪来的自信。众人闻声望去，只见一道黑影从角落走出，来人正是叶晨。他身穿一袭黑色长袍，相貌英俊，气质超然。虽然只是静静地站在那里，
但身上散发的威压却让在场所有人都感到窒息。叶晨，秦梦看到他的瞬间，脸色变得煞白如纸，恐惧让他的身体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沈清兰虽然也很震惊，但作为沈家的当家主母，她还是强自镇定下来。叶晨，你好大的胆子，竟敢独自闯入我沈家祖地！叶晨缓缓走向他们，每一步都让大殿的地面发出轻微的震动。闯入？我只是来旁听一下你们的密谋而已。他在沈清兰面前停下，饶有兴趣地打量着这个美妇。不得不说，沈夫人确实美艳动人，难怪能让沈家家主如此迷恋。沈清兰被他赤裸裸的目光看得浑身不自在，但还是强撑着说道：叶晨，你不要太过分，这里是我沈家祖地，容不得你放肆。叶晨哈哈大笑，沈家祖地在我眼中不过是个稍微大一点的院子而已。他一招手，恐怖的吸力瞬间爆发，秦梦根本来不及反应，就被吸到了他的面前。秦梦，没想到我们这么快又见面了。叶晨一把捏住他的下巴，强迫他看着自己。上次在太初圣地，我记得你还挺乖巧的，现在怎么这么嚣张呀？秦梦想要挣扎，但在叶晨的力量面前，他的反抗显得如此无力。叶晨，你杀了我吧，我绝不会屈服的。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欣赏，有骨气，我喜欢。不过杀了你太可惜了，你这么漂亮的女人，应该好好利用才对。他伸手在秦梦的脸上轻抚，动作轻柔，却透着说不出的邪恶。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第75个妃子。不，我宁死不从！秦梦愤怒地吼道。叶晨不以为意地笑了笑，由不得你。他从储物戒指中取出一枚丹药，强行塞进秦梦的嘴里。这是我特制的媚药，服下之后，你就会变得很乖巧。秦梦拼命想要吐出丹药，但已经太迟了。药效很快发作，他的身体开始燥热起来，意识也变得模糊。叶晨，你这个恶魔！他的声音越来越虚弱，最终瘫软在叶晨怀里。沈清兰看到这一幕，心中涌起强烈的恐惧。他知道今天恐怕在劫难逃了。沈夫人，现在轮到你了。叶晨将秦梦交给随从带走，然后走向沈清兰。我给你2个选择，要么主动臣服，成为我的女人，要么我就让整个沈家为你陪葬。沈清兰咬着红唇，眼中闪过复杂的神色。作为沈家的当家主母，她不能眼睁睁看着家族毁灭，但要她臣服于这个恶魔，又让她如何甘心？我需要时间考虑。她强撑着说道。叶晨摇摇头，不，你只有现在这一个机会，选择吧，沈夫人，是要保全沈家，还是要与沈家一起覆灭？沈清兰闭上眼睛，心中做着激烈的斗争。良久，她才缓缓睁开眼睛。我选择臣服。叶晨满意的点头，聪明的选择。他伸手抚摸沈清兰的脸颊，感受着她肌肤的细腻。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第76个妃子。至于沈家的其他人，只要老老实实听话，我可以既往不咎。沈清兰点点头，眼中满含屈辱，但为了保全家族，她别无选择。叶晨环顾四周，看着那些吓得瑟瑟发抖的其他势力代表，还有你们，想要活命的话，就乖乖臣服，否则下场就和太初圣地一样。众人哪里还敢反抗，纷纷跪倒在地表示臣服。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搂着沈清兰准备离开。就在这时，沈家深处传来一声愤怒的咆哮：何人敢在我沈家放肆？一道苍老的身影从地底冲出，正是沈家的老祖沈万古。他虽然重伤垂死，但此刻已经开始极尽升华，恢复到巅峰状态。小贝，立刻放开我儿媳！他的声音如雷鸣般响彻整个沈家祖地。叶晨抬头看向这位沈家老祖，眼中闪过不屑的光芒。又是一个不知死活的老东西。沈万古的身影在半空中凝立，周身散发着恐怖的威压。作为沈家老祖，他虽然重伤垂死，但此刻极尽升华之下，竟然重新焕发出大地一层的威能。整个沈家祖地都在他的威压下瑟瑟发抖。小贝，立刻放开我儿媳！沈万古怒吼一声，苍老的面容上写满了愤怒。他活了数万年，什么时候被人如此羞辱过？更何况对方还是一个乳臭未干的小子。叶晨抬头看向这位沈家老祖，眼中闪过讥讽的光芒。又是一个不知死活的老东西。他松开沈清兰，缓缓踏空而起，大地一层的修为毫无保留地释放出来，金色的地威如潮水般汹涌澎湃。老狗，你以为极尽升华就能威胁到我？叶晨的声音冰冷无情。今日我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大地之威。沈万古感受到叶晨身上的恐怖气息，心中震撼不已。这小子明明年纪轻轻，怎么可能有如此恐怖的修为？不过事已至此，他也顾不得那么多了。就算你是大帝又如何？老夫纵横万古，岂会怕你一个黄毛小儿？
沈万古怒吼一声，全身精血开始燃烧，恐怖的力量从他体内爆发，竟然让他的修为瞬间攀升到大地一层巅峰。这就是极尽升华的恐怖，以燃烧生命为代价，短暂恢复到巅峰状态。万古神拳，沈万古一拳轰出，虚空直接被打得粉碎。这一拳蕴含着他毕生的武道感悟，威力恐怖到极致，就连远在万里之外的修士都能感受到这股毁天灭地的威能。叶晨面对这恐怖的一拳，脸上依然挂着淡淡的笑容。就这，他随意抬起右手，轻描淡写的一拳迎上。看似平平无奇的一拳，却蕴含着叶晨大地5层以下无敌的恐怖实力。轰！两拳相撞，整个天地都在颤抖。恐怖的冲击波席卷四方，将方圆千里的山峰全部夷为平地。沈家祖地的无数建筑在这股冲击波下瞬间化为摘粉。然而，战斗的结果却让所有人大跌眼镜。沈万古的拳劲瞬间被粉碎，整条右臂直接爆成血雾，他的身体如断线风筝般倒飞而出，重重砸在地面上。怎么可能？沈万古躺在废墟中，眼中满含不敢置信。他极尽升华的全力一击，竟然被对方如此轻松地化解了。这小子的实力到底有多恐怖？叶晨缓缓降落，居高临下地看着沈万古。老狗，现在知道差距了吧？你以为燃烧生命就能弥补境界上的差距？简直可笑！叶晨一步步走向沈万古，每一步都让地面发出震颤。本来念在你年事已高的份上，还想给你个痛快的死法，可你偏偏要自寻死路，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叶晨伸出右手，恐怖的吸力瞬间爆发。沈万古想要反抗，但在绝对的实力差距面前，一切都是徒劳。他被吸到叶晨面前，整个人动弹不得。小贝，你不能杀我！沈万古声音颤抖道：“我若死了，沈家数万年的传承就断了。”叶晨冷笑一声：“沈家的传承，那关我什么事？”他五指成爪，直接抓向沈万古的头颅。既然你选择与我为敌，那就要承担相应的后果。咔嚓，随着一声清脆的骨裂声，沈万古的头颅直接被捏爆。这位传承万年的沈家老祖就此陨落。叶晨随手将尸体扔在地上，转身看向瑟瑟发抖的沈家众人：“现在该处理你们了。”沈家大殿内，沈毅和他的父亲沈天行正躲在角落里瑟瑟发抖。他们亲眼目睹了老祖的死亡，心中的恐惧已经达到了极致。父亲，我们怎么办？沈毅声音颤抖道。他本来还想着依靠老祖的实力对抗叶晨，没想到连老祖都不是对手。沈天行脸色惨白，额头上满是冷汗。完了，一切都完了。得罪这样的存在，我们沈家注定要覆灭了。就在他们绝望之际，叶晨的身影出现在大殿门口。他缓缓走进大殿，目光在沈毅和沈天行身上扫过。你们两个就是沈家的家主和少主吧？沈天行咬着牙站起身。叶帝，是我沈家有眼不识泰山，得罪了您，我愿意献上沈家所有的财富，只求您能饶我们一命。叶晨摇摇头。晚了，从你们选择与我为敌的那一刻起，就注定了今天的结局。叶晨走到沈毅面前，居高临下地看着他。你就是秦梦的未婚夫沈毅？沈毅被叶晨的目光盯得浑身发抖。是的。叶晨冷笑一声。很好，既然秦梦已经是我的女人，那你这个未婚夫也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话音刚落，叶晨一掌拍出，沈毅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整个人就化为血雾。沈天行看到儿子的死亡，发出痛苦的嘶吼。叶儿，叶晨转身看向他，别着急，很快你就能去陪他了。沈天行知道今日必死无疑，反倒豁出去了。叶晨，你杀了我无所谓，但请放过沈家的其他人，他们都是无辜的。叶晨眼中闪过不屑。无辜？在这个世界，弱小就是原罪，更何况你们沈家敢与我为敌，就要承担灭族的后果。叶晨一拳轰出，沈天行也步了儿子的后尘。解决了沈家的主要人物，叶晨走出大殿。他看着跪在地上的沈清兰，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沈夫人，现在沈家已经没有能保护你的人了，是时候履行你的承诺了。沈清兰听到丈夫和儿子的死讯，心中悲痛欲绝，但为了保全沈家的血脉，她只能强忍悲伤。我愿意跟您走。她咬着红唇，声音中带着无尽的屈辱。叶晨满意的点头。很好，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第76个妃子。他走到沈清兰面前，伸手抚摸她的脸颊。放心，只要你乖乖听话，我会善待你的。沈清兰忍着恶心，勉强点了点头。就在这时，一道倩影从远处飞来，来人身穿白色长裙，容貌绝美，正是柳家的柳夫人柳玄英。她看到沈家祖弟的惨状，心中震撼不已。叶帝，您真的把沈家给灭了？柳玄英声音颤抖道。
叶晨回头看向他，眼中闪过玩味的光芒。柳夫人，你来得正好，省得我再跑一趟柳家了。柳玄英瞬间明白了叶晨的意思，脸色变得煞白。叶帝，我柳家从未与您为敌，请您高抬贵手。叶晨摇摇头，晚了，既然你们敢参与这次密谋，就要承担相应的后果。他缓缓向柳玄英走去。不过我可以给你一个机会，只要你愿意臣服于我，我可以考虑饶柳家一命。柳玄英听到这话，心中陷入激烈的斗争，一边是家族亲人的生死存亡，一边是自己的屈辱，这个选择实在太残酷了。叶晨看着他纠结的表情，嘴角勾起一抹冷笑。我只给你10息时间考虑，10息之后，如果你还没有决定，那我就直接灭了柳家。10、9、8。随着叶晨的倒数，柳玄英心中的压力越来越大。当倒数到3的时候，他终于崩溃了。我愿意臣服。柳玄英跪倒在地，眼中满含屈辱的泪水。叶晨满意的点头，聪明的选择。他走到柳玄英面前，伸手将她扶起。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第77个妃子。至于柳家，只要老老实实听话，我可以既往不咎。柳玄英咬着红唇点头。为了保全家族，他别无选择。叶晨环顾四周，看着跪了一地的沈家族人。现在宣布几件事。第一，沈家从今日起并入瑶池圣地，所有族人都要服从我的管理。第二，沈家的所有财产，包括功法、秘籍、灵石矿脉，全部充公。第三，胆敢反抗者，杀无赦。沈家众人听到这些条件，虽然心中不甘，但也只能接受。毕竟连老祖都死了，他们还能怎么办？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搂着沈清兰和柳玄英准备离开。走吧，该回瑶池圣地了。至于柳家，明日我会亲自去一趟。他的声音中带着浓浓的杀意，让在场所有人都感到一阵寒意。明日的柳家恐怕也要步沈家的后尘了。瑶池圣地，寝宫夜幕如墨。叶晨端坐，看着眼前的3人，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秦梦身穿白色纱裙，清丽脱俗的容颜带着一丝不甘。沈清兰一袭湖蓝色宫装，丰满身材被勾勒得玲珑有致。柳玄英身穿长裙，气质高雅，虽然心中不甘，但为了柳家的安危，也只能强忍着内心的抗拒。今夜就由你们来跟本帝修炼。叶晨的声音低沉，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秦梦道：叶晨，你这个话还没说完，叫夫君。是，夫君。夫君。叶晨满意。很好。这几天3人在叶晨讲解修炼知识下逐渐温顺。秦梦、沈清兰、柳玄英6天后，叶晨神清气爽起身。经过几天的修炼，他的修为又有了一定的提升。就在这时，苏婉清推门而入。晨儿，该起床了。师尊，辛苦你了。苏婉清摇头，让他们再休息一会儿，我们去用早膳。2人来到偏殿。夫君早。众女齐声问候，声音清脆悦耳。叶晨环顾四周，看着这些家人，心中满足至极。早。就在这时，云霜匆匆走进偏殿。夫君，柳家来人了。叶晨眉头微皱。哦，柳家还敢来人？云霜汇报道。是柳家的家主柳天风，他带着全族的长老跪在山门外，请求您的宽恕。叶晨冷笑一声。宽恕？昨夜我已经给过柳玄英机会了，既然柳家主动送上门来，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叶晨站起身，大地一层的威压开始散发。传我法旨，让柳家的人滚回去等着，1个时辰后，我亲自前往柳家了结这笔账。云霜连忙应声退下。叶晨转身看向众人，诸位，今日我要去柳家走一趟，你们在圣地等我回来。晨儿，要不要我们陪你一起去？叶晨摆摆手，不必，对付柳家，我一个人就足够了。更何况，我还要给柳家一个深刻的教训，让整个修炼界都知道得罪本帝的下场。1个时辰后，柳家祖地。这是一片占地数万里的庞大建筑群，虽然比不上沈家的规模，但也称得上是中州的一流势力。此时，整个柳家都笼罩在恐惧的阴霾中。柳家家主柳天风跪在祖殿前，身后跪着数百名柳家族人。他们都知道，那位恐怖的大地之子即将到来。家主，我们真的要坐以待毙吗？一名长老颤声问道。柳天风苦笑一声，还能怎么办？连沈家都被灭了，我们柳家又算得了什么？现在只能祈祷那位弟子看在玄英的面子上，能够网开一面。就在这时，天空中传来一声冷笑。网开一面？你们柳家有什么资格让我网开一面？恐怖的威压从天而降，整个柳家瞬间被笼罩在死亡的阴霾中。叶晨的身影从天而降，缓缓落在柳家祖殿前。他身穿白色长袍，容貌俊美，但那双眼睛中却闪烁着冰冷的杀意。柳天风，你就是柳家的家主？
柳天风颤抖着抬起头，看到叶晨的瞬间，心中涌起强烈的恐惧。小人柳天风拜见弟子殿下。叶晨冷漠地看着他，昨夜柳玄英已经投靠了我，按理说我应该饶柳家一命，但是你们柳家却参与了针对我的密谋，这就是死罪。柳天风连忙磕头求饶，弟子殿下，这都是我一人的主意，与其他族人无关，求您看在玄英的面子上，饶过柳家的无辜族人。叶晨摇摇头，晚了，从你们选择与我为敌的那一刻起，就注定了今天的结局。话音刚落，柳家深处传来一声苍老的怒吼，哪来的蝼蚁？一道苍老的身影从地底冲出，正是柳家的老族柳万山。他虽然逃过了魔族的击杀，但也身受重伤，勉强吊着一口气沉睡在柳家祖地，此刻已经开始燃烧生命和神魂，极尽升华，周身散发着恐怖的威压。蝼蚁小辈，立刻滚出我柳家！叶晨抬头看向这位柳家老祖，眼中闪过不屑的光芒。又是一个不知死活的老东西，既然你急着去死，那我就成全你。叶晨缓缓踏空而起，大地一层的修为毫无保留地释放出来，恐怖的地威如潮水般汹涌澎湃，瞬间压过了柳万山的气势。这怎么可能？柳万山感受到叶晨身上的恐怖气息，心中震撼不已。这小子明明看着根骨才10几岁，怎么可能有如此大地修为？不过事已至此，他也顾不得那么多了。就算你是大帝又如何？老夫从魔族的追杀逃出来，岂会怕你一个黄毛小儿？柳万山怒吼一声，全身精血开始燃烧，恐怖的力量从他体内爆发，修为瞬间攀升到大地一层巅峰。万木成林，柳万山一掌拍出，无数古木从虚空中生长出来，每一棵都有1000丈之高，散发着恐怖的生命气息。这些古木疯狂生长，瞬间将方圆千里化为原始森林。叶晨面对这恐怖的一击，脸上依然挂着淡淡的笑容。雕虫小技，他随意抬起右手，轻描淡写的一拳轰出，金色的拳劲如惊雷炸响，瞬间将那片原始森林轰成齑粉。柳万山的攻击在叶晨面前就像纸糊的一样不堪一击。怎么可能？柳万山瞪大眼睛。叶晨缓缓走向他，每一步都让天地震动。老狗，现在知道差距了吧？就凭你这点实力，也敢在我面前放肆？叶晨一把抓住柳万山的脖子，将他提在半空中。走好！咔嚓，随着一声清脆的骨裂声，柳万山的脖子直接被拧断。这位传承万年的柳家老祖就此陨落。叶晨随手将尸体扔在地上，转身看向瑟瑟发抖的柳家众人，现在该处理你们了。柳天风看到老祖的死亡，心中绝望到了极点。弟子殿下，求您饶命，我愿意献上柳家所有的资源，只求您能饶我们一命。叶晨冷笑一声，资源那本来就是我的战利品，至于你们的命。叶晨走到柳天风面前，居高临下的看着他。柳玄英是你什么人？是我的妻子。柳天风颤抖着回答。叶晨点点头，那你这个丈夫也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话音刚落，叶晨一掌拍出，柳天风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整个人就化为血雾。叶晨环顾四周，看着跪了一地的柳家族人，还有谁是柳玄英的亲人？一个20岁左右的美丽少女颤抖着站起身，我是她的女儿柳若雪。叶晨眼前一亮，这个少女容貌清丽，身材窈窕，身穿一袭粉色长裙，给人一种清新脱俗的感觉。虽然年纪尚小，很好，你跟我走。叶晨走到柳若雪面前。柳若雪听到这话，脸色瞬间变得煞白。不，我不要。她想要逃跑，但在叶晨的大地威压下，根本动弹不得。叶晨冷笑一声，由不得你。他一挥手，柳若雪就被无形的力量托起，飞到了他身边。叶晨环顾四周，看着剩下的柳家族人，至于你们，全部死吧。既然选择了与我为敌，就要承担相应的后果。话音落下，叶晨释放出恐怖的威压，那些柳家族人在这股威压下纷纷七窍流血而死。很快，偌大的柳家祖地就变成了一片人间炼狱。叶晨神念一扫，将柳家所有价值的资源全部收取，各种珍贵的功法秘籍、天材地宝、灵石矿脉全部被他装入储物空间。这些东西又可以提升我娘子们的修为了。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带着柳若雪飞回瑶池圣地。当他回到瑶池圣地时，众人早已等候多时。夫君，您回来了。众人纷纷迎上前来，脸上满含关切。叶晨将柳若雪放下，然后对众人说道：给大家介绍一位新姐妹，这位是柳若雪，从今天起她就是我们大家庭的一员。柳若雪看着眼前这群家人，心中震撼不已。这就是那个恶魔的后宫吗？苏婉清温柔地走上前，拉住柳若雪的手。若雪妹妹，欢迎加入我们。其他妃子们也纷纷表示欢迎，氛围和谐融洽。
叶晨将收取的资源全部拿出，这些是柳家的底蕴，现在都是我们的了。云霜，你安排人将这些资源分配下去。云霜连忙应声：是，夫君。叶晨环顾四周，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接下来该考虑扩大势力范围了。妖族、中州、魔族。内容有删除，删了1500字正文。瑶池圣地，请攻。叶晨端坐在帝王金床上，看着眼前跪着的78位绝色佳人，眼中满含征服的快意。这些女人，有的是他的师尊师姐，有的是各大势力的圣女公主，有的是古族的天之娇女，还有的是抢来的美妇人。每一个都是万中无一的角色，放在外界都能引起无数势力的争夺。可现在他们却都心甘情愿地跪在他面前，期待他的灵性。诸位爱妃，从今日起，我要闭关1年，专心与你们双修，精进修为，一同提升到准帝境界。叶晨的声音低沉磁性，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这1年里，你们要轮流侍奉我，谁表现得好，我就给谁更多的修炼资源。众妃闻言，脸上都露出期待的神色。能够得到叶晨的宠幸，不仅能提升修为，更是一种无上的荣耀。我等愿意侍奉夫君。众妃齐声应道，声音清脆悦耳。苏婉清温柔地走上前，跪在叶晨身边。晨儿，你想如何安排？她永远都是这样温柔体贴，哪怕面对如此多的姐妹，也没有丝毫嫉妒。叶晨伸手抚摸她的秀发，眼中满含宠溺。师尊，你作为我的正妻，自然要起到表率作用。苏婉清温柔羞涩点头，美眸中闪着迷人的光芒。明日我会继续灵性你们。众妃虽然有些失落，但也乖乖地退了下去。他们知道叶晨的宠幸会轮到每一个人，只需要耐心等待即可。夜幕降临，寝宫内明亮无比。苏婉清身穿白色纱裙，温婉如水，那张精致的容颜在烛光下更显动人。林雪瑶身着粉色长裙，青春活泼，慕容雪儿清纯可人，雪白的肌肤透着诱人的光泽。上官婉儿身着紫色长裙，气质高雅。柳梦瑶身着绿色纱裙，娇小玲珑，给人一种楚楚可怜的感觉。晨儿，你想如何开始？苏婉清轻声询问，美眸中带着温柔的笑意。师尊，今夜我们一起修炼，通过双修能增进我们之间的感情。舞女闻言，眼中却满含期待，为这温馨的画面镀上一层银灰。这一夜双修的过程中，她的修为在稳步提升，体内的地道法则也愈发完善。第2日，叶晨神清气爽地从床上起身，眼中满含宠溺。系统查看我的修为进展，当前修为大第2层，进度4%，双修获得经验正5%。叶晨满意的点头，虽然提升幅度不大，但积少成多，1年下来必有所获。就在这时，云霜轻敲房门：夫君，该享用早膳了。叶晨，你们再休息一会儿，我去用早膳。来到偏殿，其他72位妃子早已等候多时。他们看到叶晨的瞬间，眼中都闪过羡慕的光芒。参见夫君。众妃齐声行礼，声音清脆悦耳。叶晨环顾四周，看着这些绝色佳人，心中满足至极。诸位爱妃免礼。她们虽然修为高深，但在叶晨面前也只是温顺的女人。用过早膳，叶晨回到寝宫。云霜长老冰蓝色宫装，成熟妇人的风韵展现得淋漓尽致。沈梦瑶长老涂着白色纱裙，清丽脱俗，给人一种出尘的感觉。其余6位长老各有各的风情。夫君主动走到叶晨身边，叶晨满意的点头，伸手将他拉入怀中。很好，让我看看。这一夜在叶晨面前也只是温顺的女人。双修的过程中，叶晨的修为再次得到提升。第3日，万剑宗圣女剑心、神光圣地圣女、瑶光圣地圣女、天妖皇朝狐族公主、大夏皇朝3公主56位绝色佳人齐聚寝宫，场面极其壮观。她们虽然来自不同的势力，但现在都有一个共同的身份，叶晨的妃子。夫君，我们都是您的女人。剑心娇声说道，美眸中满含深情。无论您如何安排，我们都会乖乖听话。其他圣女公主们也纷纷表态，态度恭顺至极。叶晨看着这群绝色佳人，心中涌起强烈的征服欲。这些女人原本都是各大势力的掌上明珠，高高在上，不可一世。可现在很好，叶晨霸道地说道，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众女闻言，这1月，叶晨就这样，时间一天天过去。叶晨每日都会灵性不同的妃子，还有时候他会灵性新收的美妇人。每一次的双修都让叶晨的修为得到提升，同时也增进了他与妃子们之间的感情。而那些妃子们也在叶晨的宠爱下，原本圣人境的太上长老们修为也有了巨大的进步。那些圣女公主们更是在叶晨的帮助下实力大幅提升，整个瑶池圣地的实力都因为叶晨的存在而水涨船高。
1年时光转眼即逝，这365日里，叶晨几乎每日都在与妃子们双修，享受着帝王般的生活。他的修为也从大帝2层初期提升到了大帝3层，虽然提升幅度不算太大，但对于大帝境界来说，已经是极其可观的进步了。更重要的是，他与78位妃子的感情都得到了极大的增进，同时用尽了系统奖励的资源和收割来的资源，通过双修提升修为，他们现在人均准第1层。虽然是强行提升上去的，但这些可以慢慢沉淀稳固。原本还有些抗拒的妃子们系统查看妃子们的忠诚度。苏婉清忠诚度100100，死忠。林雪瑶忠诚度98100，极度忠诚。慕容雪儿忠诚度97100，极度忠诚。上官婉儿忠诚度96100，极度忠诚。柳梦瑶忠诚度95100，极度忠诚。云霜长老忠诚度94100，极度忠诚。沈梦瑶长老忠诚度93100，极度忠诚。秦梦忠诚度89100，高度忠诚。沈清兰忠诚度87100，高度忠诚。柳玄英忠诚度85100，高度忠诚。柳若雪忠诚度83100，高度忠诚。叶晨满意的点头。经过1年的调宠爱，所有妃子的忠诚度都达到了很高的水平，即使是最初抗拒的秦梦，现在也对他死心塌地。这1年日的努力没有白费。就在这时，云霜匆匆走进寝宫。夫君，有重要消息。叶晨眉头微皱。什么事？云霜长老脸色凝重地汇报道。妖族派妖来了，说是要邀请您参加他们的选拔妖族大会。据说这次选拔会有很多妖族的天之娇女参加，其中不乏绝色佳妖。叶晨眼中闪过兴趣的光芒。妖族，那可是统一一个大陆的顶尖势力，能参加选拔赛的必然是倾国倾城的绝色佳人。有意思，看来是时候扩大我的妃子团了。叶晨站起身，大地3层的威压自然而然地散发出来。传我法旨，10日后启程前往妖族。这次我要让整个妖族都见识一下什么叫大地之威。10日后，瑶池圣地山门前，叶晨身穿一袭白色地袍，腰悬地剑，黑发飞舞，俊美的容颜带着睥睨天下的霸气。在他身边，苏婉清一袭白色宫装，气质温婉如水，绝美的容颜在阳光下更显动人。晨儿，这次去妖族你要小心一些。苏婉清轻抚叶晨的衣襟，美眸中满含关切。叶晨温柔地握住她的手，眼中闪过宠溺的光芒。师尊放心，小小妖族还翻不起什么风浪。本弟子现在大地3层，这世界何处去不得？就算是大地10层，打不过也能逃。何况自从上个时代魔族进攻，各势力大帝纷纷战死，要不是母亲困境之下连连突破境界，晋升为大地10层巅峰，击退了魔族，现在还有几个人活着都难说。叶晨声音虽然轻柔，但透着绝对掌控。更何况这次我要带师尊一起去见见世面。苏婉清闻言，脸上露出甜美的笑容。好，婉清陪晨儿一起去。两人身形一闪，化作一道流光，朝着妖族大陆飞去。妖族大陆位于东荒大陆西北方向，是一片被浓郁妖气笼罩的神秘土地。这里生活着无数妖族，其中不乏绝色佳妖。妖族皇都选拔赛会场，这是一座占地万亩的巨大广场，四周建筑古朴典雅，充满了妖族特色。此时广场上已经聚集了数万名观众，全都是妖族的各路强者。而在广场中央，则是一座高达1000丈的圆形擂台，擂台四周站着数百名妖族美女，有的长着一对毛茸茸的猫耳，身材娇小玲珑，穿着粉色纱裙，可爱至极；有的头顶兔耳，雪白的肌肤如羊脂白玉，身穿白色短裙，清纯动人；有的额头长着龙角，身材高挑丰满，穿着紫色长袍，威严中带着妩媚；还有的身后拖着9条虎尾，容貌绝美，身穿红色宫装，妖艳至极。每一个都是万中无一的绝色佳妖，放在外界都能引起无数势力的争夺。啧，不愧是妖族，这些美女确实有特色。叶晨和苏婉清出现在广场上空，俯视着下方的景象，他的目光在那些妖族美女身上扫过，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苏婉清微笑道：晨儿看中了哪几个？叶晨毫不掩饰自己的欲望。猫耳娘、兔儿娘、龙角娘、狐狸娘，我全都要。他的声音虽然不大，但在场所有妖都听得清清楚楚。妖族皇帝敖天浪坐在主席台上，听到叶晨的话，脸色瞬间变得难看。这位妖族皇帝身材魁梧，长着一张威严的龙脸，身穿金色龙袍，周身散发着准地巅峰的恐怖威压。叶晨，你好大的胆子！敖天浪怒吼一声，声音如雷鸣般震撼全场。我好心邀你来看选拔赛，
岂容你放肆！叶晨缓缓降落在擂台中央，目光冷漠地看向敖天浪。妖族皇帝，就这点实力也敢在我面前大呼小叫？他身上大地3层的威压瞬间爆发，恐怖的地威如潮水般席卷全场。在场所有妖族强者都感到一股源自灵魂深处的压迫感，纷纷跪倒在地。就连敖天浪也在这股威压下脸色煞白，冷汗直流。大地3层，你竟然是大地3层境界！敖天浪瞪大眼睛，满脸不敢置信。现今准帝已经是巅峰，大地境界整个大陆都找不出几个。叶晨冷笑一声，现在知道怕了。他一步步走向那些妖族美女，每一步都让擂台发出震颤。我再说一遍，我看中的女妖全都要带走。那些妖族美女看到叶晨走来，心中既恐惧又兴奋。能被大帝看中，对他们来说既是荣耀，也是无法拒绝的命运。一名猫耳娘怯生生地走上前，跪倒在叶晨面前。她身材娇小，约莫1.6米的身高，一头粉色长发散在肩膀上，粉色的猫耳在头顶轻颤，琥珀色的大眼睛水汪汪的，让人忍不住想要怜爱。身穿一袭粉色纱裙，将她玲珑的身材勾勒得恰到好处。小女猫愿意侍奉大人。她的声音软糯甜美，带着猫咪特有的娇憨。叶晨满意的点头，伸手抚摸她的猫耳。很好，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第79个妃子。随即，一名兔儿娘也走了上来。她身材高挑，约莫1.7米，雪白的兔耳在头顶竖立，一头银白色长发如瀑布般垂下，雪白的肌肤吹弹可破。身穿白色短裙，露出修长白皙的双腿，清纯中带着一丝诱惑。小女兔小白，愿意跟随大人。她的声音清脆如银铃，带着兔子特有的温柔。叶晨眼中闪过赞赏，不错，你是我的第80个妃子。接着，龙角娘也走了过来。她身材高挑丰满，约莫1.75米，额头长着一对小巧的龙角，一头紫色长发散发着淡淡的光泽，五官精致完美，气质威严中带着妩媚。身穿紫色长袍，将她丰满的身材包裹得严严实实，却更显诱人。小女龙灵儿，拜见大人。她的声音威严中带着磁性，有种让人臣服的魅力。叶晨满意的点头，很好，你是我的第81个妃子。最后9尾狐女也缓缓走来，她身材妖娆，约莫1.68米，9条雪白的狐尾在身后轻摆，一头红色长发如火焰般绚烂，狐狸眼魅惑动人，红唇如花瓣般娇艳。身穿红色宫装，将她妖娆的身材展现得淋漓尽致。小女狐妹儿，愿为大人暖床。她的声音妩媚至极，带着狐狸特有的勾魂夺魄。叶晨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好，你是我的第82个妃子。敖天浪看到这一幕，怒火中烧。这些都是妖族最出色的天之娇女，怎么能就这样被人带走？叶晨，你不要太过分。敖天浪咬牙切齿地说道，这些是我妖族的圣女，绝不能让你带走。叶晨转身看向他，眼中闪过冰冷的杀意。你在质疑我的决定？他的声音虽然平静，但透着浓浓的杀机。敖天浪感受到那股杀意，心中一凛，但还是硬着头皮说道，就算你是大帝，也不能在我妖族为所欲为。他一挥手，5道苍老的身影从妖族皇宫深处冲出。这是妖族的5位太上皇，都是沉睡万年的老怪物。此刻他们都已经开始极尽升华，燃烧生命，恢复到大地1层的实力。小贝，立刻放下我族圣女。为首的太上皇是一条老龙，龙威滔天，气势恐怖。其他4位分别是凤凰、麒麟、白虎、玄武的化形。5位大地1层的强者同时出手，威势震天动地。整个妖族大陆都在这股威压下瑟瑟发抖。叶晨看着这5个老怪物，脸上露出不屑的冷笑。又是几个不知死活的老东西。他缓缓抬起右手，恐怖的地威开始凝聚。既然你们急着去死，那我就成全你们。话音落下，叶晨一掌拍出。这一掌看似轻描淡写，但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金色的掌印瞬间放大，如天穹倾塌般朝着5位太上皇压去。5位太上皇同时出手抵挡，但在绝对的实力差距面前，一切都是徒劳。轰！巨响震天，5位太上皇的攻击瞬间被粉碎，他们的身体如断线风筝般倒飞而出，重重砸在地面上，鲜血狂喷，气息萎靡，显然已经重伤垂死。怎么可能？敖天浪瞪大眼睛，满脸惊恐。5位极尽升华的大地1层强者，竟然被一掌秒杀。这个叶晨的实力到底有多恐怖？叶晨居高临下的看着5位重伤的太上皇老狗们，现在知道差距了吧？他走到5人面前，眼中闪过冰冷的杀意。敢阻挡我收妃子，只有死路一条。话音刚落，叶晨5指成爪，分别抓向5人的头颅。咔嚓咔嚓，5声清脆的骨裂声响起，5位妖族太上皇当场身死。
整个广场死寂一片，所有妖族都被这恐怖的一幕震撼得说不出话来。叶晨拍了拍手，仿佛只是做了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现在还有妖反对吗？他的目光扫向全场，所到之处，所有妖族都低下了头。敖天浪更是吓得浑身发抖，哪里还敢说一个不字。从今日起，妖族归顺瑶池圣地。叶晨霸道地宣布道：所有妖族美女都是我的后宫预备役，我会定期来挑选，谁敢反抗，就是5位太上皇的下场。话音落下，叶晨搂着4位新收的妃子，带着苏婉清离开了妖族大陆，留下一地的震撼和恐惧。瑶池圣地，至尊寝宫。夜幕降临，叶晨搂着刚收的4位妖族美人踏入主殿。猫儿身材娇小玲珑，粉色的猫耳在头顶轻颤，琥珀色的大眼睛水汪汪的，身穿粉色纱裙，将她娇小的身材勾勒得恰到好处。兔小白身材高挑修长，雪白的兔耳竖立在头顶，银白色长发如瀑布般垂下，身穿白色短裙，露出修长白皙的双腿。龙梨儿身材丰满高挑，额头的小龙角散发着淡淡威严，紫色长发披散在肩膀上，紫色长袍将她丰满的身材包裹得严严实实。狐妹儿最为妖娆，9条雪白狐尾在身后轻摆，红色长发如火焰般绚烂，狐狸眼魅惑动人，红色宫装展现着妖娆身材。夫君，我们来侍奉您了。狐妹儿率先开口，声音妩媚至极，带着狐狸特有的勾魂夺魄。叶晨满意的点头，大手搂过4女的纤腰。很好，今夜你们4个妖精一起侍奉本弟子，让我看看妖族美人的本事。4女闻言，脸上都泛起红晕，但眼中却满含期待。能够侍奉大帝是他们莫大的荣幸。妈儿怯生生地贴近叶晨，软糯的声音带着颤抖：夫君，妈儿会很乖的。他伸出小手轻抚叶晨的胸膛，动作青涩却充满诱惑。兔小白也主动凑了上来，清脆的声音带着羞涩：夫君，小白愿意为您做任何事。她的雪白肌肤在烛光下透着诱人的光泽。龙灵儿虽然性格威严，但在叶晨面前也变得温顺。夫君，灵儿虽然是龙族，但在您面前只是温顺的女人。她的声音威严中带着磁性，有种让人臣服的魅力。狐妹儿更是主动献吻，9条狐尾在身后摆动。夫君，妹儿的身体只属于您一个人。叶晨看着4个各具特色的妖族美人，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很好，今夜就让我见识一下你们妖族的手段。他一把将4女拉到帝王金床上，烛火摇曳，将5人的身影投射在墙上。这一夜，叶晨与4位妖族美人细谈人生，享受着异族美人的独特风情。妈儿的娇憨，兔小白的温柔，龙梨儿的威严，狐妹儿的妖娆，每一种都给叶晨带来了不同的享受。双修的过程中，叶晨的修为再次得到提升，而4位妖族美人同样受益匪浅。次日清晨，叶晨神清气爽地从床上起身，看着还在沉睡的4个妖族美人，眼中满含宠溺。系统查看4妖的忠诚度。妈儿忠诚度85100，高度忠诚。兔小白忠诚度83100，高度忠诚。龙梨儿忠诚度81100，高度忠诚。狐妹儿忠诚度87100，高度忠诚。叶晨满意的点头。一夜的宠爱，4女的忠诚度都达到了很高的水平。就在这时，苏婉清推门而入，她身穿白色纱裙，温婉如水的气质让人心生怜爱。看到床上的几妖，脸上闪过一点醋味。晨儿，该起床了。叶晨转身将苏婉清拉入怀中，亲吻她的额头。叶晨轻抚她的秀发，眼中满含宠溺。师尊，今日我想单独和你相处一下。这些日子忙着收妃子，都没有好好陪伴师尊。苏婉清闻言，脸上露出甜美的笑容。晨儿有心了。2人来到偏殿，享用着丰盛的早膳。晨儿，妖族那边处理的怎么样？苏婉清关切地询问。叶晨淡然道：妖族已经臣服，以后会定期向我们进贡美人和资源。那个妖族皇帝敖天浪食物，倒是免了一死。苏婉清点点头，然后轻声道：晨儿，今日云霜和梦瑶想要见你，他们说有重要的事情汇报。叶晨眉头微皱。什么事？好像是关于其他大陆的情报。苏婉清回答道：具体的我也不太清楚。叶晨点点头。那就让他们来见我吧。很快，云霜长老和沈梦瑶长老连麦而来。云霜身穿冰蓝色宫装，成熟妇人的风韵展现得淋漓尽致。沈梦瑶一袭白色纱裙，清丽脱俗的容颜带着一丝忧虑。参见弟子殿下。2女齐声行礼。叶晨摆摆手：免礼，有什么事直说。云霜上前一步，恭敬汇报道：夫君，根据我们的情报网络，中州深处的太虚古族有异动。太虚古族？叶晨眉头微皱。沈梦瑶接着说道：
太虚古族是中州最古老的势力之一，传承数十万年。姬无双，无双妹妹就是太虚古族的。最近太虚古族正在为姬无双的亲妹妹姬萧月举办选婿大会，邀请天下英才前往。有意思，看来又有新的猎物了，给无双找个伴。叶晨站起身，大地3层的威压自然而然地散发出来。夫君，我们能陪您一起去吗？云霜娇声询问。叶晨点点头，当然，你们都是我的女人，自然要陪我一起去见见世面。他走到两女面前，伸手抚摸她们的脸颊。不过在出发之前，我要好好宠爱你们一番。这些日子忙着收心妃子，都冷落了你们。两女闻言，脸上都泛起红晕。夫君，我们不怪您。云霜温柔地说道。能够看到您的后宫越来越壮大，我们也很开心。沈梦瑶也点头道。是啊，夫君的幸福就是我们的幸福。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搂着两女回到寝宫。这一日，叶晨与云霜、沈梦瑶两位太上长老温存，享受着成熟美妇的风情。云霜的冰冷外表下藏着火热的内心，沈梦瑶的清冷气质在叶晨面前完全融化。两女在叶晨的宠爱下，彻底沦陷在欲望的漩涡中。第二日夜晚，叶晨来到另一座偏殿，这里住着柳玄英和柳若雪。柳玄英身穿淡紫色长裙，成熟妇人的韵味依然动人。柳若雪身穿粉色长裙，年轻少女的青春活力让人心动。二人看到叶晨到来，都恭敬的行礼，参见夫君。叶晨满意的点头，目光在二人身上扫过。玄英、若雪，今夜你们一起侍奉我。柳玄英闻言，脸色微变。虽然她已经是叶晨的女人，但要和若雪一起侍奉同一个男人，心中还是有些抗拒。但想到柳家的安危，她只能咬牙接受。是，夫君。柳若雪虽然年纪尚小，但经过这段时间的教调，也已经明白了自己的身份。若雪愿意侍奉夫君。她的声音带着少女特有的清脆。叶晨走到二人面前，伸手抚摸他们的脸颊。很好，今夜就让我享受一下玄英若雪齐心的滋味。他一把将二人拉到床上，三人的身影在一起。柳玄英的成熟妩媚，柳若雪的青春活力，给叶晨带来了二种不同的享受。二人在叶晨的引导下，逐渐放下了心中的芥蒂，全身心地投入到侍奉中。这一夜，叶晨尽情享受着双娇的独特魅力。双修的过程中，二人的修为都得到了显著提升，对叶晨的忠诚度也进一步增加。天色渐亮时，叶晨搂着已经沉睡的二人，眼中满含征服的快意。系统查看柳玄英母女的忠诚度。柳玄英忠诚度92100，极度忠诚。柳若雪忠诚度89100，高度忠诚。叶晨满意的点头。经过这段时间的校调，二人对他的忠诚度都达到了很高的水平，特别是柳玄英已经达到了极度忠诚的程度。很好，接下来该准备前往太虚古族了。叶晨眼中闪过期待的光芒。中州美人姬无双的妹妹，她势在必得。瑶池圣地，至尊寝宫。叶晨盘坐在帝王金床中央，周身散发着淡淡的帝威。在他身边，82位绝色佳人环绕而坐，每一张容颜都是绝世佳人，放在外界都能引起无数势力的血拼。即日起闭关100日。叶晨的声音低沉磁性，扫视着眼前的众美。这100日里，你们要轮流陪我，通过双修提升修为。苏婉清温柔的点头，美眸中满含深情。晨儿，婉清明白。她永远是那样温婉，哪怕面对如此多的姐妹，也没有丝毫怨言。其余妃子们齐声应道：我等愿意陪着夫君。声音如天籁般悦耳，在宫殿内回荡。叶晨满意的点头，目光落在几位新收的佳人身上。猫儿、兔小白，你们4个妖族美人今夜先来。4位妖族美人娇躯轻颤，脸色羞涩。猫儿怯生生地走上前，粉色双猫儿在头顶轻颤。夫君，猫儿会很乖的。她的声音软糯甜美，琥珀色大眼睛水汪汪的，让人忍不住想要怜爱。兔小白也走了过来，雪白的兔耳竖立。夫君，小白愿意为您做任何事。龙梨儿和狐妹儿紧随其后，4位妖族美人各具特色。叶晨伸手捏着猫儿的猫耳，感受着那种特有的柔软。很好，其余人先去休息，明日我再继续陪你们。众人虽然有些失落，但也乖乖地退了下去。夜幕降临，寝宫内烛火摇曳，叶晨搂着4位妖族美人，享受着异族美人的独特风情。4女各展所长，让叶晨体验到了妖族美人的半兽特殊魅力。第二日，叶晨陪了8位太上长老。云霜长老身穿冰蓝色宫装，成熟妇人的风韵在叶晨面前完全绽放。沈梦瑶长老清丽脱俗，在叶晨的教调下难言。其余6位长老同样美艳动人，各有各的风情。夫君，您的修为又精进了。云霜长老感受着体内澎湃的力量，美眸中满含崇拜。叶晨满意的点头。
通过与8位准帝级别美人的双修，他的修为确实有了明显提升。第3日，叶晨临幸了东荒各大势力的圣女公主们。万剑宗圣女剑心英姿飒爽，神光圣地圣女清纯动人，瑶光圣地圣女气质超然，天妖皇朝狐族公主妖娆迷人。56位绝色佳人齐聚一堂，场面极其壮观。她们虽然来自不同的势力，但现在都有一个共同的身份：叶晨的女人。夫君，我们都是您的女人。剑心跪倒在叶晨面前，声音中带着无限柔情。无论您如何安排，我们都会乖乖听话。其余圣女公主们纷纷表态，态度恭顺至极。叶晨看着这群原本高高在上的圣女公主，越来越想收集玄幻世界中的所有美人。第4日，轮到了师姐师妹们。林雪瑶身穿粉色长裙，青春活泼的气息让人心动。慕容雪儿一袭淡蓝色宫装，清纯可人的模样楚楚动人。上官婉儿紫色长裙包裹着成熟的身材，风韵犹存。柳梦瑶娇小玲珑，给人一种想要保护的冲动。师弟，我们来陪你了。林雪瑶娇声说道，美眸中闪着迷人的光芒。叶晨伸手将4女拉入怀中，感受着她们的温柔。这些曾经的师姐师妹，如今都成了他的女人。这种竞技的快意让叶晨更加兴奋。就这样，时间一天天过去，叶晨每日都会陪不同的女人，有时单独陪，有时多人。苏婉清作为正妻，几乎每晚都会陪伴在叶晨身边。她温柔体贴，从不嫉妒，永远是那样的善解人意。但这有个前提，那就是玩心玩法的时候不能少了她。晨儿，你的修为提升很快。苏婉清轻抚叶晨的胸膛，美眸中满含骄傲。叶晨点点头。经过数十日的双修，他的修为已经从大地3层提升到了大地4层巅峰，距离大地5层只有1步之遥。而他的女人们修为同样突飞猛进，原本准地1层的太上长老们已经全部达到准地2层巅峰境界，那些圣女公主们也大多突破到准地1层巅峰境界。整个瑶池圣地的实力因为叶晨的存在而水涨船高，毕竟在这个玄幻世界中，大地没3个，准地已是顶尖。第50日，叶晨同时陪了新收的几位美人。秦梦身穿白色短款宫装，清丽脱俗中带着一丝成熟韵味。沈清蓝湖蓝色长裙包裹着丰满的身材，雪白肌肤透着诱人光泽。柳玄英淡紫色宫装尽显高雅气质，成熟妇人的风情让人迷醉。上官婉和紫色宫装将她曼妙身材勾勒得玲珑有致。4位美人各有千秋，给叶晨带来的远不是清纯圣女们能做到的。享受，夫君，我们这些日子都想您了。秦梦娇声说道，虽然当初被强迫，但如今已经彻底沦陷。叶晨满意的点头。经过这段时间的校调，这些美妇人对他的忠诚度都达到了很高的水平。第77日，叶晨特意安排了柳玄英、柳若雪一同修炼。柳玄英成熟妩媚，柳若雪青春活泼，二人在叶晨的引导下，逐渐放下了心中的芥蒂。夫君，若雪已经完全属于您了。柳玄英轻抚若雪的秀发，眼中满含复杂的情感。柳若雪红着脸点头，夫君，若雪愿意永远陪着您。叶晨看着这对娇花，心中思绪万千。第99日，叶晨让所有家人一同聚在寝宫，众家人环绕在他身边，场面极其壮观。每一张容颜都是绝世佳人，每一道身影都是倾国倾城，每一个美人都是玄幻世界里众天交求而不得圣女圣主。诸位，这100天辛苦了。叶晨环顾四周，我等能够陪夫君，是我们的荣幸。众人齐声应道，声音如天籁般悦耳。苏婉清温柔地依偎在叶晨身边，晨儿，你现在的修为已经达到大地4层巅峰了吧？叶晨点点头，不错，再有一个契机就能突破到大地5层。他站起身，大地4层巅峰的威压自然散发，整个瑶池圣地都在这股威压下轻微震颤。系统查看我的修为进展，当前修为大地4层巅峰，进度 99%， 双修获得经验正 89%， 妃子忠诚度平均值91100。叶晨满意的点头，100天的双修不仅让他的修为大幅提升，还让家人们对他的忠诚度达到了极高的水平。第100日，叶晨结束了100日闭关，他站在瑶池圣地的最高峰上，俯视着脚下的万万里江山。云霜，传我法旨。叶晨的声音在山峰间回荡，准备启程前往中州太虚古族。云霜长老恭敬应道，是，夫君。叶晨转身看向身后的众妃，这次前往太虚古族，我只带姬无双一人同行，其余人留在瑶池圣地修炼，等我回来。众妃虽然有些失落，但也乖乖点头应是。姬无双走到叶晨身边，美眸中满含期待。夫君，这次太虚古族之行，
恐怕太虚古族的老祖们不会让我们轻易带走妹妹。叶晨冷笑一声，太虚古族算什么东西？他们若是识趣还好，若是不识趣，他眼中闪过一丝冷意，那就不太出圣地和柳家的后尘。6天后，叶晨带着姬无双离开瑶池圣地，朝着中州太虚古族的方向飞去。中州太虚古族号称人族第一古族，传承数十万年，族中强者如云，底蕴深厚，曾是上个时代抗击魔族的主要战力之一。族中残存的大帝亦曾老不死，远远不是东荒这种势力古族能碰瓷的。但在叶晨眼中，不过是另一个待收割的猎场罢了。现今魔族不出，玄幻世界谁能与我一战？谁能逼得我姚母亲出手？父君，最近族里正在为妹妹姬萧月举办选婿大会，邀请了诸多势力天骄前去。姬无双在叶晨耳边轻声说道。叶晨眼中闪过期待的光芒。姬萧月，正好，无双你一个人在瑶池圣地也无聊，把你妹妹接过来陪你吧。至于选婿，各势力天骄云集，我叶晨看中的女人，谁敢伸手？2道身影化作极光，朝着中州太虚古族疾驰而去。中州太虚古族祖地，这是一片占地数十万里的庞大建筑群，古老的宫殿群落错落有致，每一座建筑都透着岁月的沧桑。空中悬浮着数十座仙山，云雾缭绕，仙鹤翱翔，宛如人间仙境。此时太虚古族的中央广场上人山人海，来自各大势力的天骄云集。这些天骄个个气息不凡，最弱的也有圣人境修为，其中不乏准帝级别的存在。广场中央，一座高达1000丈的白玉擂台巍然耸立，擂台四周坐着各大势力的掌权者们。太虚古族族长姬天行端坐主位，他容貌威严，身穿金色龙袍，周身散发着准帝9层的恐怖威压。在他身边坐着一名绝美女子，这女子约莫20岁年纪，身穿一袭白色宫装，容貌绝美，气质超然。她就是太虚古族的明珠姬萧月。姬萧月身材高挑，约莫1.7米的身高，3围完美。白色宫装将她曼妙的身材勾勒得玲珑有致，雪白的肌肤如羊脂白玉般晶莹。一头乌黑长发用金钗束起，几缕发丝垂在耳边，更显娇美动人。那张绝世容颜堪称完美，琼鼻挺翘，红唇如樱，美眸如星辰般明亮，整个人散发着一种超凡脱俗的仙女气质，让在场所有天骄都为之倾倒。诸位，今日是我族萧月的选婿大会。姬天行的声音在广场上回荡，凡是能在擂台上胜出者，便可迎娶萧月为妻。话音落下，擂台下顿时沸腾起来，无数天骄眼中燃烧着熊熊战意，都想要抱得美人归。我先来。一名身穿紫色长袍的青年跃上擂台，此人正是紫薇圣地的圣子紫天宇。他容貌英俊，气息强大，修为已达准第3层。紫薇圣地圣子紫天宇，请诸位赐教。紫天宇傲然而立，紫色长袍在风中猎猎作响。他目光火热地看向姬萧月，眼中满含势在必得的光芒。哼，区区准第3层也敢觊觎萧月仙子？一道冷笑声响起，另一名青年飞身上台。此人身穿金色战甲，容貌威严，周身散发着准第5层的恐怖威压。天阳古族圣子金阳天，他一拳轰出，金色的拳劲如烈日般炽热。紫天宇脸色大变，连忙全力抵挡，但准第3层对战准第5层，差距太大。砰！紫天宇直接被一拳轰飞，重重砸在擂台边缘，鲜血狂喷，气息萎靡，显然已经重伤。废物！金阳天不屑地看了他一眼，然后转向姬萧月。萧月仙子，在下对你仰慕已久，今日定要抱得美人归。姬萧月秀眉微蹙，美眸中闪过一丝厌恶。这金阳天虽然实力不错，但性格粗鲁，他根本看不上。金阳天，你也配娶萧月仙子？又一道声音响起，第3名天骄登台。此人身穿白色长衫，容貌俊美，气质出尘。他就是万剑圣地的圣子剑无痕，修为准第6层，在年轻一代中堪称顶尖存在。万剑归宗，剑无痕一剑斩出，万道剑气纵横交错。金阳天脸色凝重，全力催动金阳神功抵挡。两人激战数十回合，最终剑无痕技高一筹，将金阳天击败。不愧是万剑圣地的圣子。观众席上响起阵阵喝彩声。剑无痕傲然而立，目光看向姬萧月。萧月仙子，在下剑无痕，愿为你赴汤蹈火。姬萧月依然面无表情，心中暗自摇头。这剑无痕虽然实力强大，但太过自负，同样不是他的理想伴侣。剑无痕是吧？也就那样。一道懒散的声音响起，众人循声望去，只见一名身穿黑色长袍的青年缓缓走向擂台。此人相貌普通，但那双眼睛却深邃如星空，透着一股神秘的气息。阴阳圣地圣子殷无极，
他轻描淡写的报出姓名，但在场所有人都倒吸一口冷气。殷无极，准第7层修为，年轻一代的顶尖存在。有意思，终于来了个像样的对手。剑无痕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两人在擂台中央对峙，恐怖的威压弥漫全场。万剑朝宗，剑无痕全力出手，无数剑气汇聚成一柄巨剑。阴阳轮回，殷无极双手结印，黑白两色的光芒交替闪烁。轰！两股恐怖的力量碰撞在一起，整个擂台都在剧烈震颤。最终，殷无极略胜一筹，将剑无痕击败。准第7层果然不同凡响。观众席上，各大势力的掌权者们纷纷点头称赞。姬天航脸上也露出满意的笑容。以殷无极的实力和背景，确实配得上他的女儿。还有人要挑战吗？殷无极环顾四周，语气中带着淡淡的傲慢。准第7层的修为，让他有足够的资本傲视群雄。就在这时，天空中传来一道淡漠的声音：一群蝼蚁，也配觊觎我看中的女人？众人抬头望去，只见两道身影从天而降。为首的是一名身穿白色地袍的俊美青年，容貌如谪仙凌晨。在他身边跟着一名绝美女子，正是太虚古族的天之娇女姬无双。叶晨。姬天行瞳孔一缩，脸色瞬间变得凝重。这个名字在中州可是如雷贯耳，灭沈家、屠柳族，威震天下的恐怖存在。叶晨缓缓降落在擂台上，目光扫视全场，在场所有人都感到一股源自灵魂深处的压迫感。大地威压，有人惊呼出声，声音中满含恐惧。叶晨的修为可是大地4层巅峰，那股地威让在场所有人都胆寒。叶晨，你来我太虚古族做什么？姬天行强撑着站起身，声音中带着明显的紧张。叶晨淡淡的看了他一眼，来接我的女人回家。他的目光落在姬萧月身上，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这个太虚古族的明珠确实是个绝色佳人。姬萧月感受到叶晨的目光，娇躯轻颤，那双眼睛太深邃了，仿佛能看透他的灵魂。放肆！殷无极怒吼一声，准第7层的威压全面爆发。叶晨，就算你是大帝又如何？这里是太虚古族，轮不到你撒野。你也不想被众势力寿元不多的大帝携帝兵而来群殴吧？叶晨转头看向他，眼中闪过一丝不屑。准第7层，在我面前也敢大呼小叫？你家长辈没教你尊重前辈吗？叶晨缓缓抬起右手，轻描淡写的一掌拍出，看似平常的一掌，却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殷无极脸色大变，连忙催动全身修为抵挡。阴阳护体，黑白两色的光芒在他周周形成一道屏障，但在叶晨的掌力面前，这道屏障如纸糊的一般脆弱。砰！屏障瞬间破碎，恐怖的掌力直接轰在殷无极身上啊！殷无极惨叫一声，整个人如断线风筝般倒飞而出，他的身体在空中翻滚数十圈，最后重重砸在擂台边缘，鲜血狂喷，骨骼尽碎，气息萎靡到了极点。准第7层的殷无极竟然被一掌秒杀，全场死寂，所有人都被这恐怖的一幕震撼得说不出话来。这就是大帝的实力吗？我等众天骄可是人人都能越级而战的顶尖天骄啊！有人颤声自语，声音中满含敬畏。叶晨收回手掌，目光扫向其他天骄，还有人要挑战吗？剑无痕和金阳天等人脸色煞白，哪里还敢上前？连准第7层的殷无极都被一掌秒杀，他们上去不是找死吗？既然没人挑战，那选婿大会就到此结束。叶晨转身看向姬萧月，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从今日起，你姬萧月就是我第83个女人。姬萧月听到这话，娇躯一震，她想要反抗，但在叶晨的威压下根本动弹不得。叶晨，你不要太过分。姬天行咬牙切齿地说道，萧月是我的女儿，绝不能让你带走。叶晨冷笑一声，目光变得冰冷起来。你在质疑我的决定？区区准第9层也敢言逆本地？恐怖的杀意弥漫全场，温度骤然下降。姬天行感受到那股杀意，心中一凛。他知道，如果继续反抗下去，整个太虚古族都会被血洗。族长，答应他吧。一道苍老的声音从太虚古族深处传来，那是太虚古族的老祖，一位大帝1层的存在。但此刻连他都不敢与叶晨为敌。姬天航闻言，脸上闪过复杂的神色，最终他还是妥协了。萧月，跟他走吧。姬天行的声音中带着无奈和痛苦。姬萧月美眸中闪过泪花，但还是乖乖地走向叶晨。从今日起，我就是您的女人了。他的声音虽然带着颤抖，但还是恭敬地行了一礼。叶晨满意的点头，伸手掐着他的脖子。很好，你不会后悔这个决定的。他转身看向全场，声音在广场上回荡。今日之事，不服，憋着。弱者无语权。
我叶晨看中的女人，任何人都不得觊觎。违者死！话音落下，叶晨搂着姬萧月和姬无双，化作一道流光，消失在天际。中州与东荒交界处，万里高空之上，叶晨一袭白色地袍，黑发飞舞，怀中搂着刚收的绝色佳人姬萧月。在他身侧，姬无双身穿紫色宫装，美眸中满含深情地看着自己的夫君。夫君，这次太虚古族之行收获颇丰。姬无双轻声说道，声音如银铃般悦耳。叶晨满意的点头，目光落在怀中的姬萧月身上。这位太虚古族的明珠容貌绝美，身材高挑，白色宫装将她曼妙的身姿勾勒得玲珑有致。此刻她正紧贴在叶晨怀中，娇躯微颤，美眸中闪过复杂的神色。萧月，你很快就会适应新的身份。叶晨轻抚她的秀发，声音温和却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姬萧月轻咬红唇，最终还是点了点头。是，夫君。她的声音虽然带着颤抖，但已经开始接受现实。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任何反抗都是徒劳。就在这时，前方天际突然涌现出恐怖的威压，12道苍老的身影从虚空中踏出，每一道身影都散发着震撼天地的地威。叶晨，你的死期到了。为首的是一名身穿金色战甲的老者，正是天阳古族的老祖金阳帝。他本已寿元枯竭，但此刻却燃烧生命本源，极尽升华。苍老的容颜重新焕发神采，金色的战甲散发着耀眼光芒，手中握着一柄地级神剑。在他身后，紫薇圣地的3位太上皇同样极尽升华。紫薇老祖身穿紫色地袍，头戴紫金皇冠，手持紫薇地印，那张原本枯槁的面容重新变得威严，紫色的眸子中燃烧着决绝的光芒。万剑圣地的3位老祖更是气势如虹。剑道帝尊手持万剑地气，无数剑气环绕周身，他的白发在地威中飞舞，那双眼睛锋利如神剑，仿佛能切开虚空。阴阳圣地的老祖们同样不甘示弱。阴阳老祖身穿黑白道袍，周身阴阳二气流转，手中的阴阳地盘散发着神秘光芒。12位大地一层的存在，此刻全部极尽升华，恢复到了巅峰状态。他们的地威交织在一起，形成了一片恐怖的威压领域。方圆100万里的虚空都在这股威压下扭曲颤抖。小畜生，你以为灭了几个圣地就天下无敌了吗？紫薇老祖怒吼出声，紫色的地威如潮水般汹涌。今日我等12地旗帜，就是要让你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地位。剑道帝尊冷声开口，万千剑气在他身后凝聚成一片剑海。你太过嚣张了，叶晨，若任由你继续下去，我等势力都将毁于一旦。阴阳老祖的声音阴沉如水，黑白二气在他周身疯狂旋转。面对12位极尽升华的大地围攻，姬萧月和姬无双都脸色煞白。这等阵仗，就算是大地9层的存在也要退避三舍。然而叶晨却依然面色平静，甚至嘴角还勾起一抹嘲讽的笑容。12只将死的老狗也敢在我面前张牙舞爪。叶晨的声音在虚空中回荡，带着浓浓的不屑。极尽升华又如何？不过是回光返照罢了。他缓缓站起身，大地4层巅峰的修为毫无保留地释放出来。恐怖的地威如天穹倾塌般压向四方，瞬间就压过了12位老祖的气势。不可能，你明明才大地4层巅峰，怎么可能有如此威势？就算是当年大地9层的魔族也不过如此啊！此子断不可留。金阳帝瞪大眼睛，满脸不敢置信。叶晨冷笑一声，周身开始有金色的地光流转井底之蛙，岂知天高地厚，剩一口气不好好沉睡等死，还敢来袭杀本帝？本弟子的实力，岂是你们这些废物能够理解的？话音落下，叶晨一步踏出，轰！虚空直接被踩出一个巨大的黑洞，恐怖的空间裂缝朝着4面8方蔓延。12位老祖感受到那股威压，心中同时涌起强烈的危机感。一起出手，不能让他逐个击破。金阳帝怒吼一声，率先发动攻击。大日焚天，他手中的地剑猛然展出，一轮炽热的大日从剑尖涌现。那轮大日散发着毁灭一切的恐怖温度，所过之处虚空都被烧成虚无。紫薇老祖也同时出手，紫薇地印镇压万古。紫色的地印瞬间放大1000倍，如一座神山般朝着叶晨镇压而下。地印之上紫光缭绕，蕴含着压塌诸天的恐怖威能。剑道帝尊更是全力催动万剑地气，万剑归宗，斩尽苍穹。无数剑气汇聚成一柄通天巨剑，剑芒璀璨如银河，锋利得足以切开时空。阴阳老祖也没有保留，阴阳轮回，生死逆转。黑白二气化作一个巨大的太极图，缓缓旋转着碾压而来。其余8位老祖同样全力出手，各种地级神通齐齐爆发，恐怖的能量波动让整片虚空都陷入毁灭的边缘。12位极尽升华的大地一层同时出手，
这等威势足以轰碎半个东荒。然而面对这毁天灭地的攻击，叶晨只是淡淡的抬起右手，雕虫小技。叶晨五指成拳，随手一拳轰出。这一拳看似平常，却蕴含着叶晨大帝4层巅峰的全部修为。自己苦修的大帝1层虚浮修为，又岂是能与系统提升的修为比较的？金色的拳劲如天柱般贯穿虚空，所过之处，一切都化为虚无。轰隆隆，拳劲与12位老祖的攻击碰撞在一起，爆发出震撼诸天的巨响。恐怖的能量风暴席卷四方，方圆千万里的虚空都被炸得支离破碎。然而当能量风暴散去后，众人惊骇地发现，叶晨的拳劲竟然将12位老祖的攻击全部碾碎。怎么可能？金阳帝脸色煞白，眼中满含恐惧。12位大帝1层极尽升华的全力一击，竟然被一拳破解。这个叶晨的实力到底有多恐怖？不过如此。叶晨收回拳头，眼中闪过失望的光芒。本以为12位大帝能让我活动一下筋骨，没想到如此不堪。他缓缓朝着12位老祖走去，每一步都让虚空震颤。既然你们急着去死，那我就成全你们。恐怖的杀意从叶晨身上散发出来，让12位老祖都感到灵魂深处的战栗。拼了！金阳帝咬牙切齿，开始燃烧自己的地道本源。其余11位老祖也同样如此，他们知道今日不是叶晨死，就是他们亡。诸位道友，我等与他同归于尽，为后辈拼出一条生路。紫薇老祖怒吼一声，身体开始膨胀发光，他要自爆地区，与叶晨同归于尽。其余老祖也纷纷效仿，12位大帝1层同时自爆，那威力足以毁灭整个东荒大陆。然而叶晨看到这一幕，脸上却露出嘲讽的笑容。自爆？在我面前也敢自爆？叶晨伸出右手，五指张开，时空禁锢，恐怖的时空之力瞬间笼罩了12位老祖。原本正在自爆的老祖们突然发现，自己的身体竟然无法动弹分毫，时间和空间都被叶晨完全掌控，他们连自爆的资格都没有。这是什么神通？阴阳老祖惊骇欲绝，声音都变了调。能够禁锢时空的手段，这已经超越了大帝的范畴。叶晨没有回答，而是缓缓握紧拳头。随着他的动作，12位老祖的身体开始被无形的力量挤压。不！金阳帝发出绝望的惨叫，但却无力改变任何事情。砰砰砰！12道沉闷的声音响起，12位极尽升华的大帝1层同时爆体而亡，鲜血如雨点般洒落虚空，染红了万里长天。12件地兵失去主人，在虚空中哀鸣着四散飞逃。叶晨随手一招，将这些地兵全部收入囊中。系统签到，检测到宿主击杀12位大帝1层，获得签到奖励。恭喜宿主修为突破大帝6层。叶晨感受着体内暴涨的力量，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大帝6层的修为让他的实力再次暴涨，现在的他就算面对大帝10层巅峰的存在，也有一战之力。夫君威武！姬无双美眸中满含崇拜，声音激动的颤抖。刚才那一战的结果完全超出了他的预料，12位大帝1层极尽升华，竟然被叶晨轻松碾压，这等实力简直如仙人下凡。姬萧月更是震撼的说不出话来，他终于明白自己为什么会成为这个男人的女人。在如此恐怖的实力面前，任何反抗都是徒劳。萧月，现在你知道跟着我是正确的选择了吧？叶晨低头看向怀中的绝色佳人，伸手掐着她的脖子。姬萧月娇躯轻颤，美眸中的恐惧逐渐被崇拜所取代。是的，夫君。他的声音虽然还带着颤抖，但语气已经变得恭顺。能够拥有如此强大的夫君，或许真的是他的幸运，而且还有姐姐陪着他。很好。叶晨十分满意的点头，然后搂着两女继续朝着瑶池圣地飞去。今日一战必将震撼整个玄幻世界。1日，12位大帝战死，4大势力的12位老祖全部陨落，从此再也没有势力敢与他为敌。他叶晨已经成为这个世界真正的无敌存在，除非天上来敌。魔族进攻！瑶池圣地，至尊请攻！夜幕降临，叶晨搂着刚收的绝色佳人姬萧月踏入宫殿。这位太虚古族的明珠此时已经换上了一袭淡蓝色的宫装，将她高挑的身材勾勒得玲珑有致。那张绝世容颜在烛火映照下更显娇美，琼鼻挺翘，红唇如樱，美眸中还带着初来乍到的紧张与忐忑。苏婉清第一个迎了上来，她身穿白色纱裙，温婉如水的气质让人心生怜爱。晨儿，这位就是太虚古族的姬萧月吧？苏婉清温柔笑着，伸手摸了摸姬萧月的秀发。妹妹初来乍到，一定很紧张吧？姬萧月见到苏婉清如此温和，心中的紧张稍减。见过苏姐姐。她乖巧行礼，声音清脆如银铃。叶晨满意的看着这一幕，将姬萧月拉到身边坐下。萧月，从今日起，你就是我的第83个女人。
这里的姐妹们都会照顾你的。姬萧月轻咬红唇，点了点头。是，夫君。就在这时，姬无双从偏殿走了出来。她身穿一身烈焰红长裙，侧面开叉到腰上，成熟妩媚的风情在烛光下更加动人。看到自己的妹妹，姬无双眼中闪过复杂的神色。萧月。姬萧月看到姐姐，美眸中瞬间涌出泪花。姐姐。她扑进姬无双的怀中，两姐妹紧紧相拥。叶晨看着这温馨的一幕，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有姬无双在，姬萧月会更快适应这里的生活。好了，不要哭了。姬无双轻抚妹妹的后背，温声安慰道：能够陪夫君是我们的福分，姐姐会照顾你的。姬萧月在姐姐怀中点了点头，心中的恐惧总算消散了许多。叶晨站起身，大地6层的威压自然散发。今日一战，斩杀12位老不死，修为又有精进。萧月初来乍到，今夜就让无双陪他适应新的身份吧。姬无双闻言，脸上泛起红晕，他明白叶晨的意思。是，夫君。他拉着姬萧月的手，声音轻柔。萧月，今夜我们一起陪夫君。姬萧月听到这话，娇躯轻颤。他虽然心中羞涩，但也知道这是无法改变的命运。是，姐姐。叶晨满意点头，搂过两女的纤腰。很好，走吧，我们去温泉殿。温泉殿位于寝宫深处，是叶晨专门用来沐浴的地方。殿内雾气缭绕，温泉水清澈见底，散发着淡淡的灵气。四周点缀着夜明珠，将整个殿堂照得如梦如幻。夫君，我来为您宽衣。姬无双主动走到叶晨身边，纤纤玉手解开他的衣襟。姬萧月站在一旁，美眸中满含羞涩。他还是第一次经历这样的场面，心跳得厉害。叶晨享受着姬无双的服侍，目光落在姬萧月身上。萧月，还不过来帮忙？姬萧月闻言，娇躯一震，他咬了咬红唇，最终还是走了过来。是，夫君。他的声音带着颤抖，纤纤玉手伸向叶晨的胸膛。虽然动作青涩，但那种初次的羞涩更加诱人。很快，三人都善解人意。叶晨率先踏入温泉，温热的泉水包围着他的身体。无双，萧月，下来吧。两女脸红如血，但还是乖乖地踏入了温泉。姬无双身材丰满高挑，在温泉水的映照下更显妩媚动人。姬萧月则是身材修长，肌肤如雪，青春的气息让人心动。叶晨将两女拉到身边，感受着她们身体的柔软。萧月，紧张吗？叶晨轻抚她的秀发，声音温和。姬萧月轻咬红唇，点了点头。有一点。不要怕，有姐姐陪着你呢。姬无双温柔地抱住妹妹，美眸中满含怜爱。叶晨看着这对绝色姐妹花，他伸手掐住姬萧月的下巴，让她看向自己。从今日起，你就是我的女人，明白吗？姬萧月看着叶晨那双霸道深邃、看狗都深情的眼睛，心中的最后一丝抗拒彻底消散。是，夫君。萧月明白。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贴住了她的红唇。姬萧月娇躯轻颤，但在姬无双的鼓励下，她逐渐放松下来。温泉水轻柔地拍打着三人的身体，氤氲的水雾中，三道身影紧紧相拥。这一晚，姬萧月在姐姐的陪伴下，彻底接受了自己新的身份。她从一个高高在上的古族明珠，变成了叶晨妃子中的一员。而这种身份的转变，在叶晨的温柔攻势下，变得自然而然。天色渐亮时，三人依偎在温泉边休憩。姬萧月靠在叶晨怀中，美眸中的紧张已经完全消失，取而代之的是满足的神色。夫君，萧月感觉很幸福。她轻声呢喃，声音中带着满足。姬无双看着妹妹的变化，心中既欣慰又复杂。萧月适应得很快，她轻抚妹妹的秀发，眼中满含宠溺。系统查看姬萧月的忠诚度。姬萧月忠诚度78100，高度忠诚。叶晨满意的点头。一夜的温存，姬萧月对他的忠诚度已经达到了很高的水平。无双，萧月，今后你们姐妹要好好相处。叶晨轻抚两女的秀发，声音温和。瑶池圣地就是你们的家。两女齐声应道。是，夫君。就在这时，苏婉清的声音从殿外传来。晨儿，该用早膳了。叶晨起身，穿好衣袍。走吧，去见见其他姐妹。姬萧月有些紧张地握住姬无双的手。姐姐，我会不会被其他姐妹排斥？姬无双温柔地笑了笑。不会的，这里的姐妹都很好相处，而且有夫君在，谁敢为难我们？三人来到偏殿，其他妃子们早已等候多时。苏婉清迎了上来。晨儿，萧月妹妹，无双妹妹，用早膳吧。其他妃子们也纷纷上前见礼。见过萧月妹妹。面对这么多绝色佳人，姬萧月有些拘谨，但在姬无双的鼓励下，她还是勇敢的回应。见过诸位姐姐。
林雪瑶等师姐师妹们热情地围了上来。萧月妹妹好漂亮啊！是啊，太虚古族果然人才辈出。云霜长老等人也笑着点头。萧月妹妹初来乍到，有什么不懂的尽管问我们。看到众人如此热情，姬萧月心中的紧张完全消散。谢谢诸位姐姐。叶晨看着这和谐的一幕，心中十分满意。他的女人团结和睦，这正是他希望看到的。用过早膳后，叶晨来到演武场，传我法旨，召集瑶池圣地所有弟子，本弟子有话要说。很快，瑶池圣地数万弟子齐聚演武场，他们看到叶晨身上散发的恐怖威压，都心中震撼。弟子参见弟子殿下。数万人齐声行礼，声势浩大。叶晨负手而立，大地6层的威压笼罩全场。诸位，昨日一战，本弟子斩杀12位老不死。从今日起，整个大陆再无势力敢与我瑶池圣地为敌。话音落下，全场沸腾，弟子们眼中满含崇拜和敬畏。他们的弟子不需要瑶溪女帝出手，就已经成为这个世界真正的无敌存在。弟子威武，瑶池圣地万世不灭。震天的呼声响彻云霄，传遍整个东荒大陆。而在地宫深处，女帝瑶溪感知到这一切，嘴角勾起一抹满意的笑容。瑶池圣地，至尊请功。叶晨盘坐在帝王金床中央，身前悬浮着12件散发着恐怖威压的地级神兵：金阳地剑、紫薇地印、万剑地气、阴阳地盘，每一件都是传承数十万年的无上神兵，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昨日一战，12位老不死尽数陨落，这些地兵成了无主之物。这些地兵正好可以赏赐给我的女人们。叶晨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他心念一动，83位绝色佳人齐聚寝宫。苏婉清身穿白色纱裙，温婉如仙女凌晨，第一个走到叶晨身边。晨儿，这些就是昨日缴获的地兵吗？他美眸中满含崇拜，声音依旧是那样温柔。叶晨伸手搂过师尊的纤腰。不错，12件地兵，每一件都足以让圣地传承万古。其余妃子们也纷纷围了上来。云霜长老身穿冰蓝色宫装，左腿上绑了个红色带子，成熟妇人的风韵在地兵神光映照下更显动人。夫君威武，竟能从12位大帝手中夺得如此重宝。沈梦瑶等8位太上长老美眸中满含敬畏，他们都是准地修为，深知地兵的珍贵。整个东荒大陆地兵数量屈指可数，而叶晨一战就缴获了12件。夫君，您要如何分配这些地兵？剑心等56位圣女公主们眼中满含期待。他们虽然都有圣兵护身，但地兵的诱惑力实在太大。叶晨站起身，既然是我的女人，自然要享受最好的待遇。他指向那柄金光璀璨的金阳地剑。婉清，这柄金阳地剑就给你了。苏婉清闻言，美眸中涌出泪花。晨儿，这太珍贵了。叶晨掐了下她的脸颊。你是我的正妻，理当拥有最好的。金阳地剑感受到苏婉清的气息，发出清明之声，主动飞入她的手中，地剑刃主，金光大放。苏婉清的修为瞬间从准地2层提升到准地5层。多谢晨儿。他紧紧抱住叶晨，声音哽咽。叶晨继续分配。无双，这枚太虚地印给你。姬无双恭敬接过地印，美眸中满含感激。谢夫君恩赐。萧月，这柄星辰地剑与你有缘。姬萧月双手捧过长剑，声音轻颤。萧月定不负夫君期望。云霜，这面冰破地境正适合你的功法。梦瑶，这串7星地珠可助你神魂修炼。叶晨一一分配，每位太上长老都得到了1件地兵，剩下的几件地兵被他赏赐给了最受宠爱的几位圣女。剑心得到万剑地气，修为瞬间暴涨。敖若曦得到碧海地珠，龙族血脉更加精纯。柳玄英得到紫电地鞭，成熟妇人的风情更添几分威严。夫君，那我们呢？林雪瑶等师姐师妹有些失落。叶晨笑着摇头，放心，我怎么会忘记你们？他手一挥，10几件圣兵出现在空中。这些圣兵虽然比不上地兵，但也是难得的宝物。师姐师妹们欣喜接过圣兵，心中的失落一扫而空。其余没有得到地兵的妃子们也不失落，她们心中清楚，能够成为叶晨的女人本身就是最大的恩赐。系统查看妃子们的忠诚度变化。苏婉清忠诚度100100，绝对忠诚。姬无双忠诚度95100，极度忠诚。云霜忠诚度93100，极度忠诚。整体平均忠诚度94100。叶晨满意的点头，分配地兵的举动让妃子们对他的忠诚度大幅提升。好了，你们先去适应各自的地兵。叶晨挥手示意众女退下。我要去拜见母亲。众妃恭敬行礼后，纷纷退出寝宫。叶晨整理衣袍，朝着瑶池圣地最深处的地宫走去。
地宫坐落在9层云海之上，宫殿恢宏大气，散发着淡淡的地威。这里是女帝瑶汐的居所，平日里禁止任何人踏足，但叶晨是个例外。他一步踏出，身形瞬间出现在地宫门前。晨儿，求见母亲。叶晨恭敬行礼，声音在地宫前回荡。宫门缓缓打开，一道温和的声音传来：“进来吧。”叶晨踏入地宫，只见宫殿内仙雾缭绕，道韵天成。正中央，一道绝美的身影端坐在地座之上。她身穿一袭白色地袍，容貌绝美的不可方物，一头如瀑青丝随意披散，美眸如星辰般深邃。她只是静静坐在那里，整个天地都仿佛以她为中心在运转。这就是当时唯一的女帝瑶汐，整个玄幻世界唯一的大地10层巅峰。叶晨的母亲。晨儿拜见母亲。叶晨再次行礼，神色恭敬。瑶汐淡淡一笑：“起来吧，昨日一战，你做得不错。”她的声音如天籁般动听，却蕴含着无上威严。叶晨起身，抬头看向母亲。晨儿不负母亲期望。瑶汐点点头：“12个老不死，确实该死。他们以为极尽升华就能威胁到我，真是不自量力。”叶晨眼中闪过疑惑：“母亲，为何您当初要封印晨儿的修为和记忆？”瑶汐美眸中闪过复杂的神色：“因为我希望你能有一个相对平凡的童年，可惜还是有人不长眼，提前结束了这一切。”他站起身，走到叶晨面前：“不过现在看来，或许这样更好。以你现在的修为，已经足以在这片大陆横行无忌。”叶晨感受着母亲身上那股深不可测的威压，大地10层巅峰的修为当是独一无二。母亲，晨儿还有很长的路要走。瑶汐揉着他的脸颊：“我知道，所以我准备让你离开这里。”叶晨一愣：“离开？”瑶汐点点头：“这片大陆对你来说已经太小了，星空古路，无尽星域，那里才是你真正的舞台。”他挥手间，一枚散发着神秘光芒的令牌出现在手中，这是星空令，可以开启通往星空古路的传送阵，何时想离开就何时启程。叶晨接过星空令，心中涌起一股豪情：“晨儿，明白。不过在离开之前，儿臣还想在这里多享受一段时间。”瑶汐笑了笑：“也好，年轻人嘛，总要尽情享受。对了，这个给你。”他又取出一枚储物戒指，里面有一些小玩意，或许用得上。叶晨恭敬接过：“谢母亲。”瑶汐重新坐回地座：“去吧，记住，无论走到哪里，你都是我瑶汐的儿子。天大地大，地娘最大。”叶晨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晨儿，谨记。”他恭敬退出地宫，心中豪情万丈。星空古路，无尽星域，很快他就要征战更广阔的天地，但在那之前，还有一些尚未解决的事情。瑶池圣地，至尊寝宫。叶晨盘坐在帝王金床中央，手中把玩着母亲瑶汐赐予的星空令。这枚令牌通体呈银白色，表面刻着复杂的星空图案，散发着神秘的空间波动。星空古路，叶晨眼中闪过向往的光芒。这片大陆对他来说确实已经太小，是时候去更广阔的天地征战了。但在离开之前，还有一件重要的事情必须处理。系统检测瑶池圣地内部是否有魔族奸细。检测中。检测完毕，发现魔族奸细12名。内门长老赵无极，准第3层；执法长老钱破军，准第2层；外门长老孙天明，圣人9层；内门弟子李血郎等9人。警告：魔族奸细潜伏多年，正在暗中收集情报，伺机而动。叶晨眼中瞬间涌现出冰冷的杀意。魔族奸细竟然敢潜伏到他的地盘上来，很好，正愁没有理由大开杀戒。叶晨站起身，大地6层的威压开始缓缓释放，整个瑶池圣地都感受到了这股恐怖的气息，无数弟子心中惊颤。苏婉清第一时间赶到寝宫：“晨儿，发生什么事了？”她身穿白色纱裙，温婉的容颜上带着关切之色，感受到叶晨身上的杀意，美眸中闪过担忧。叶晨伸手将师尊拉入怀中：“师尊，瑶池圣地内有魔族奸细。”叶晨的声音平静，但苏婉清却从中听出了浓浓的杀机。“什么？”苏婉清娇躯一震，美眸中涌现出愤怒之色。竟然有人敢背叛瑶池圣地！晨儿，这些叛徒绝不能饶恕。叶晨满意的点头。师尊虽然性格温柔，但涉及到瑶池圣地的利益，同样会展现出铁血的一面。传我法旨，召集所有长老弟子到演武场集合。叶晨的声音在瑶池圣地上空回荡，蕴含着不容拒绝的威严。本弟子要清理门户。半个时辰后，演武场上人山人海，数万名瑶池弟子齐聚一堂，数百名长老分列两侧，每个人脸上都带着疑惑和紧张的神色。叶晨一袭白色地袍，负手站在高台之上，83位绝色妃子
环绕在他身后，场面极其壮观。诸位，叶晨的声音在演武场上回荡。今日召集大家，是因为瑶池圣地内出现了败类。话音落下，全场哗然。有人背叛了瑶池圣地，背叛了女帝陛下，投靠了魔族。叶晨的声音越来越冷，大地6层的威压开始释放。这些败类以为隐藏得很好，但在本弟子面前，一切都无所遁形。人群中几道身影开始悄悄后退，想要混入人群中逃跑，但叶晨的神念早已锁定了他们。赵无极。叶晨猛然开口，声音如雷鸣般炸响。身为内门长老，却暗中勾结魔族，你可知罪？人群中，一名中年男子脸色瞬间煞白。赵无极身材魁梧，国字脸，留着短须。此刻他身穿深蓝色长袍，原本威严的面容现在满含恐惧。弟子殿下，属下不知您在说什么。赵无极强撑着否认，但声音已经开始颤抖。叶晨冷笑一声，不知道，那这个你如何解释？他手一挥，一枚漆黑的令牌出现在空中，令牌上刻着狰狞的魔族图腾，散发着浓郁的魔气。魔族联络令，你身上的魔气残留，本弟子闻得一清二楚。赵无极看到令牌，脸色彻底变了。这不是我的，还敢狡辩？叶晨眼中杀意爆发，一步踏出，轰！恐怖的威压瞬间笼罩赵无极，将他死死压在地上。说，魔族给了你什么好处，让你甘愿做走狗？赵无极在威压下瑟瑟发抖，终于承受不住压力，开始招供。是魔族承诺，只要我提供瑶池圣地的情报，就传授我魔族秘法，助我突破到大地境界。我也是被逼的，我修炼数千年，一直卡在圣人9层，眼看寿元将近，魔族给了我希望。他的话音刚落，全场顿时响起愤怒的咒骂声。叛徒，败类，竟然为了突破就背叛宗门。叶晨听着赵无极的话，眼中的杀意更加浓郁。为了突破就背叛圣地，就背叛我母亲。像你这种贪生怕死的废物，就算活10万年也不可能成帝。话音落下，叶晨缓缓抬起右手，死！金色的掌印瞬间凝聚，蕴含着毁灭一切的威能。不要，我还有用，我知道其他魔族奸细的身份。赵无极绝望的嘶吼，但叶晨根本不为所动。轰！掌印轰然落下，赵无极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就被拍成了肉泥。准第3层的内门长老瞬间死于非命，全场死寂，所有人都被这雷霆手段震撼。叶晨收回手掌，目光扫向人群。钱破军，又一个名字被点出。执法长老钱破军脸色煞白，双腿发软。孙天明、李血狼，一个个魔族间系被叶晨点名，每一个都吓得魂飞魄散。你们以为投靠魔族就能获得力量？叶晨的声音冰冷刺骨。魔族把你们当什么？工具？还是狗？为了虚无缥缈的承诺就背叛宗门，你们这些废物，死不足惜。话音落下，叶晨再次出手。这一次他没有逐个击杀，而是直接群体灭杀。万剑诛魔，天空中突然出现无数金色剑气，每一道剑气都锁定了一名魔族奸细。不要，饶命啊！我们知错了。魔族奸细们绝望的求饶，但叶晨的剑气已经落下。吃！11道剑气同时穿透目标，11名魔族奸细当场毙命，鲜血染红了演武场的地面，浓郁的血腥味弥漫开来。全场鸦雀无声，所有人都被叶晨的雷霆手段震撼。诸位，叶晨的声音再次响起，这就是背叛瑶池圣地的下场。无论是谁，无论修为多高，只要敢背叛，只有死路一条。他环顾全场，威严的目光让每个人都心中战栗。现在还有人想要投靠魔族吗？全场鸦雀无声，没有人敢回答。叶晨满意的点头，很好，瑶池圣地的魔族奸细已经清理干净，但这还不够。叶晨的声音突然变得高昂起来。魔族奸细不仅存在于瑶池圣地，整个玄幻世界都有他们的影子。今日起，本弟子要肃清天下魔族奸细，让这些走狗知道背叛的代价。话音落下，叶晨腾空而起。师尊，你们留在圣地帮我看好家，我去清理魔族余孽。苏婉清担心看着叶晨，晨儿，要不要我们陪你一起去？叶晨摇头，不用，我现在可是大地6层，就算遇到大地10层巅峰的魔族大帝，也照杀无误。叶晨身形一闪，消失在天际。西荒大陆雷音寺，觉悟大师正在主持早课，突然感受到一股恐怖的威压降临。叶施主，他抬头看向天空，只见叶晨一袭白袍，如天神下凡。大师，佛门内可有魔族奸细？叶晨开门见山，声音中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觉悟大师脸色一变，魔族奸细，
这……叶晨冷笑一声，看来是有了。他神念一扫，瞬间锁定了3道魔气缠绕的身影：慧空、慧净、慧明。3个名字被点出，雷音寺内顿时一片哗然。这3人都是雷音寺的执事僧，平日里看起来德高望重，没想到竟然是魔族奸细。阿弥陀佛，施主莫要冤枉好人。慧空和尚还想狡辩，但叶晨已经出手了。冤枉！叶晨一掌拍出，恐怖的掌劲直接将慧空的伪装击碎，黑色的魔气从他体内涌出，狰狞的魔族面容显现。魔族，竟然真的是魔族！雷音寺的僧人们惊骇欲绝，没想到朝夕相处的同门竟然是魔族奸细。阿弥陀佛，罪过罪过！觉悟大师双手合十，眼中满含愧疚。是老僧识人不明，让魔族奸细混入了佛门净土。叶晨没有责怪觉悟大师，魔族奸细善于伪装，被蒙蔽也不奇怪。但现在他们的死期到了。话音落下，叶晨连续出掌，3名魔族奸细连反抗的机会都没有，就被拍成了肉泥。处理完佛门的魔族奸细，叶晨又马不停蹄地赶往妖族大陆。妖族皇都，敖天浪正在处理政务，突然感受到熟悉的威压降临。叶弟子，他连忙出宫迎接，心中忐忑不安。叶晨直接降落在皇宫大殿内。敖天浪，妖族内可有魔族奸细？敖天浪脸色大变，魔族奸细？这……叶晨眼中闪过不耐烦的光芒。本弟子没时间和你废话。他神念扫过整个妖族皇都，瞬间锁定了7道魔气，7个魔族奸细，其中还有1个准地级别的。叶晨冷笑一声，看来魔族对妖族很重视啊。话音落下，他直接出手，7道金色剑气破空而出，精准地击中了7名魔族奸细。这些奸细甚至来不及反应，就被剑气洞穿了身体。叶弟子威武！敖天浪连忙拍马屁，心中却是后怕不已。如果不是叶晨出手，这些魔族奸细指不定什么时候就会发动袭击。接下来的3天3夜，叶晨如狂风扫落叶般横扫整个东荒大陆，每到一处势力都会精准地找出魔族奸细，然后毫不留情地击杀。万剑宗3名魔族奸细，神光圣地5名魔族奸细，瑶光圣地4名魔族奸细，天妖皇朝8名魔族奸细。短短3天时间，叶晨就击杀了上百名魔族奸细，整个东荒大陆为之震动。所有势力都开始自查，生怕被叶晨找上门来。第4天，叶晨踏入中州。中州比东荒更加繁华，势力也更加复杂，而魔族奸细的数量也远超东荒。太虚古族，姬天行正在处理族务，突然感受到熟悉的威压降临。叶弟子，他心中一紧，连忙出来迎接。叶晨直接降落在太虚古族的议事大殿内。姬天行，太虚古族内可有魔族奸细？姬天行脸色煞白，这属下不知。叶晨冷哼一声，不知道，那我来告诉你。他神念一扫，脸色瞬间变得阴沉。5个魔族奸细，其中1个还是太上长老级别。什么？姬天行震惊的说不出话来。太上长老级别的魔族奸细，这要是发动叛乱，太虚古族岂不是要遭受重创？多谢叶弟子提醒。姬天行连忙行礼，心中对叶晨更加敬畏。叶晨没有废话，直接出手击杀了5名魔族奸细，其中那名太上长老级别的魔族奸细临死前还想反抗，但在叶晨面前根本翻不起风浪。接下来叶晨继续在中州横行，每到一处都会精准的清理魔族奸细。紫薇圣地7名魔族奸细，万剑圣地6名魔族奸细，阴阳圣地9名魔族奸细。整个中州都被叶晨的雷霆手段震撼，无数势力主动清查内部，生怕被叶晨找上门来。7天后，叶晨完成了对整个大陆的清理。恭喜宿主完成隐藏任务，肃清魔族奸细，击杀魔族奸细总数666名，获得奖励，修为提升至大地8层，获得特殊奖励，上古封印地图。叶晨感受着体内暴涨的力量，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大地8层的修为让他的实力再次暴涨，而那张上古封印地图更是让他眼前一亮，地图上标注着12个封印点，每一个都蕴含着恐怖的魔气。系统，这些封印点里封印的是什么？回答宿主。上古时代，魔族入侵，共有12位大帝10层巅峰级别的魔族大帝降临。当时各方势力的老祖们以献祭生命灵魂为代价，强行将这12位魔族大帝封印。但封印并非永久，随着时间推移，封印正在逐渐松动，建议宿主尽快处理，以免魔族大帝脱困而出。叶晨眼中闪过凛然的杀意，12位大帝10层巅峰的魔族大帝，这要是让他们脱困而出，整个大陆都要遭殃。很好，正好拿他们来试试我大地8层的实力。
叶晨收起地图，身形一闪，朝着第一个封印点飞去。根据地图显示，第一个封印点位于东荒大陆的极北之地，万里冰原深处。半日后，叶晨来到了万里冰原。这里天寒地冻，普通人根本无法生存，但叶晨却能清晰地感受到冰原深处传来的恐怖魔气。就是这里了。叶晨降落在一处看似普通的冰原上，但在他的神念感知下，这里的地下深处有一个巨大的封印阵法，阵法中央封印着一道恐怖的身影。吼！似乎感受到叶晨的气息，封印中传出震天的咆哮声。人类！我感受到了人类的气息。放我出去！我要杀光所有人类！狂暴的魔气从地下冲天而起，将万里冰原都染成了黑色。叶晨冷笑一声，想出来，那我就成全你。他抬起右手，恐怖的地威开始凝聚。破！一拳轰出，封印阵法瞬间破碎。轰隆隆，大地裂开，一道高达1000丈的魔影从地底冲出。这是一头人形魔族，浑身覆盖着漆黑的鳞甲，头生双角，背后长着巨大的蝙蝠翅膀。他的修为赫然是大地10层巅峰。自由了，本地终于自由了。魔族大帝仰天长啸，恐怖的魔威席卷四方。他低头看向叶晨，眼中闪过贪婪的光芒。人类，是你放我出来的，作为奖励，本帝会让你死得痛快一点。叶晨看着这头狂妄的魔族大帝，眼中满含不屑。区区魔族也敢在本弟子面前张牙舞爪？什么？弟子？魔族大帝一愣，随即狂笑起来。人族弟子，就算是当年的那些老不死，本帝也不放在眼里，更何况是你这个乳臭未干的小子。话音落下，魔族大帝猛然出手，巨大的魔爪撕裂虚空，带着毁天灭地的威能抓向叶晨。这一爪蕴含着大地10层巅峰的全部力量，足以撕碎一切。然而叶晨只是淡淡的抬起右手，就这点实力，他五指成拳，随意的一拳轰出。看似平常的一拳，却蕴含着系统提升的叶晨大地8层的全部修为。轰！拳爪相撞，爆发出震撼天地的巨响，恐怖的能量波动席卷四方，万里冰原瞬间化为虚无。当能量风暴散去后，魔族大帝震惊地发现自己的魔爪竟然被叶晨一拳轰碎。不可能，你怎么可能有如此实力？魔族大帝怀疑魔生地看着叶晨，眼中满含恐惧。叶晨冷笑一声，井底之蛙，岂知天高地厚。当年你们魔族不是我母亲的对手，现在更不是我的对手。话音落下，叶晨再次出拳，这一拳他没有丝毫保留，恐怖的拳劲如天柱般贯穿虚空，所过之处一切都化为虚无。不，魔族大帝拼尽全力，但在绝对的实力差距面前，一切都是徒劳。轰！拳劲轰在魔族大帝身上，他那强悍的魔躯瞬间爆碎。大地10层巅峰的魔族大帝就这样死于叶晨拳下。恭喜宿主击杀魔族大帝，获得奖励魔族精血1，威望值加100万。叶晨满意的点头，然后朝着下一个封印点飞去。接下来的10天里，叶晨马不停蹄地奔走于各个封印点，每到一处都会将封印中的魔族大帝释放出来，然后将其击杀。这些魔族大帝虽然都是大地10层巅峰的修为，但在叶晨面前根本不堪一击。毕竟叶晨的修为虽然只有大地8层，但他的实际战力已经超越了大地10层巅峰。加上弟子血脉和系统的加持，这些魔族大帝在他面前就如同蝼蚁一般。10天后，12位魔族大帝全部伏诛。恭喜宿主完成史诗级任务，清剿魔族大帝，击杀魔族大帝总数12名，获得终极奖励，修为提升至大地10层巅峰，获得特殊称号魔族克星，获得神通。魔族威慑对所有魔族造成压制效果。叶晨感受着体内澎湃的力量，眼中闪过满意的光芒。大地10层巅峰，他终于达到了这个境界的顶点。现在的他，除了母亲瑶汐之外，已经是这个世界真正的无敌存在。系统，现在我的实力如何？宿主当前修为大地10层巅峰，实际战力可与仙人3层一战。在当前世界，除女帝瑶汐外无敌。叶晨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仙人3层的战力，这已经超越了大帝的范畴。很好，现在是时候回瑶池圣地了，大后方再无危险，可以准备前往星空古路了。叶晨身形一闪，朝着瑶池圣地的方向飞去。这次肃清行动不仅让他清理了大陆上的所有魔族威胁，还让他的实力达到了此方玄幻世界的巅峰战力。现在的他已经有资格在星空古路中闯荡了，可以探一探那个传说能成仙的星空古路。瑶池圣地，至尊寝宫。叶晨正搂着姬霄月温存，忽然心中涌起一股强烈的不安感。
这种感觉来得毫无征兆，却让他瞬间警觉起来。夫君，怎么了？姬萧月察觉到叶晨的异样，美眸中闪过担忧。叶晨眉头紧皱，大地10层巅峰的神念瞬间扩散，笼罩整个瑶池圣地。然而就在这时，一股前所未见的恐怖威压从瑶池圣地地底深处传来。轰隆隆，整个瑶池圣地剧烈震动，无数建筑在这股威压下摇摇欲坠，山峰崩塌，大地龟裂，天空都被染成了诡异的血红色。这股威压，叶晨脸色骤变，猛然站起身。这绝不是大地境的威压，这是超越了大地境界的存在，人仙境。不好，有古老的存在要苏醒了。叶晨瞬间明白过来，立刻对姬萧月说道：萧月，立刻通知所有妃子，让他们召集圣地弟子长老，全部撤离瑶池圣地。是，夫君。姬萧月虽然不明白发生了什么，但看到叶晨凝重的表情，立刻行动起来。与此同时，瑶池圣地深处的地宫中，女帝瑶溪缓缓睁开美眸，那双深邃如星海的眼眸中闪过一丝冷意。终于要出来了吗？她的声音平静如水，但其中蕴含的杀意却让整个地宫的温度都下降了几分。瑶池圣地各处，苏婉清等众妃子感受到这股恐怖的威压，脸色都变得惨白。这是什么力量？苏婉清颤声说道，美眸中满含恐惧。她虽然已经是准地修为，但在这股威压面前，却感觉自己渺小如蚂蚁。所有人立刻撤离瑶池圣地。叶晨的声音在整个圣地上空回荡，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这是本弟子的命令。众弟子长老虽然不明白发生了什么，但面对弟子的命令，没有人敢违抗。云霜长老等太上长老立刻组织弟子撤离。快！所有人立刻离开瑶池圣地。数万名弟子在恐怖威压的催促下，慌忙逃离圣地范围。苏婉清等83位妃子也在叶晨的坚持下，迅速离开了瑶池圣地。晨儿，你一定要小心。苏婉清美眸中含泪，紧紧握住叶晨的手。师尊放心，我不会有事的。叶晨温柔亲了下他的脸颊，眼中满含坚定。你们先撤到东荒边缘，等我处理完这里的事情。就在瑶池圣地彻底清空的瞬间，地底深处传来一声震天巨吼。本尊终于脱困了。轰！瑶池圣地的大地瞬间炸开，无数巨石飞溅，烟尘漫天。一道遮天蔽日的魔影从地底冲出，这是一尊身高万丈的恐怖魔族，浑身覆盖着漆黑如墨的鳞甲，每一片鳞片都闪烁着邪恶的光芒。头生独角，脚尖锋利无比，背后长着6对巨大的魔翼，每一扇翅膀都有1000丈之长。他的双眸如血月般猩红，瞳孔中燃烧着地狱之火。仅仅是站在那里，恐怖的魔气就让方圆千里的天空都染成了血红色，大地寸草不生。人仙境5层的恐怖修为毫无保留地释放出来，整个玄幻世界都在这股威压下瑟瑟发抖。结！瑶溪那个贱人呢？本尊要亲手撕碎他，让他知道封印本尊10万年的代价。魔尊血煞扫视四周，巨大的独角上魔光闪烁。当看到空无一人的瑶池圣地时，眼中闪过一丝疑惑。咦，人都跑了，这些蝼蚁倒是跑得挺快。跑是跑不掉的。一道淡漠的声音从地宫方向传来，声音不大，却清晰地传遍整个瑶池圣地。下一秒，一道绝美的身影踏空而来。女帝瑶溪身穿雪白地袍，地袍随风飘动，勾勒出她完美的身段，青丝如瀑布般垂至腰间，容颜绝世倾城，肌肤胜雪，身材高挑曼妙，凹凸有致。她的美貌足以让日月失色，星辰暗淡。她每踏出一步，天地间就有无数道韵显现，莲花朵朵绽放，整个世界都在为她让路。大地10层巅峰的恐怖威压轰然爆发，两股恐怖的威压在空中碰撞，虚空都被撕裂出一道道裂缝。瑶溪，血煞魔尊看到女帝瑶溪，眼中的仇恨之火几乎要喷薄而出。10万年了，本尊被你封印了整整10万年，今日本尊要让你生不如死。瑶溪美眸平静如水，淡然道：10万年前能封印重伤的你，今日照样能杀了你。血煞魔尊看到瑶溪的瞬间，眼中燃起滔天怒火。当年就是你这个贱人将本尊镇压在地底，今日本尊要让你生不如死。话音落下，血煞魔尊猛然出手，巨大的魔爪撕裂虚空，带着毁天灭地的威能抓向瑶溪。这一爪蕴含着人仙境5层的全部力量，足以轻易撕碎一颗星辰。然而瑶溪只是淡淡的抬起玉手，震，一个简单的字，却蕴含着无上威能。金色的巨掌瞬间凝聚，与魔爪硬焊在一起。轰隆隆，两股恐怖的力量碰撞，爆发出震撼天地的巨响。整个东荒大陆都在这股力量下颤抖，无数山脉崩塌，大地龟裂。什么？血煞魔尊震惊地发现自己的全力一击竟然被瑶溪轻松挡下。不可能，明明你还没成仙，
还只是大地境界。姚熙冷笑一声，境界高又如何？你不过是个败军之将罢了。当年能镇压你一次，今日就能杀你。话音落下，姚熙主动出击，他手中凝聚出一柄散发着仙光的长剑，剑身上刻着无数道纹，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这是姚熙的本命仙剑，曾经斩杀过无数魔族强者。仙剑斩魔，姚熙一剑斩出，璀璨的剑光贯穿天地。血煞魔尊脸色大变，连忙祭出一面魔盾抵挡。然而仙剑的威能岂是他能够抵挡的？咔嚓，魔盾瞬间破碎，剑光在血煞魔尊胸前留下一道深深的伤口。啊！该死的女人！血煞魔尊怒吼一声，魔气疯狂涌动。血煞魔域，恐怖的魔气瞬间笼罩方圆万里，将这片天地化为一片血色炼狱。在魔域中，血煞魔尊的实力得到极大增幅。在本尊的魔域中，就算是你也要死。血煞魔尊疯狂攻击，巨大的魔爪接连拍出。姚熙虽然实力强大，但面对境界更高的血煞魔尊，加上魔域的加持，也开始感到吃力。就在这时，一道白衣身影踏空而来。母亲，让晨儿助您一臂之力。叶晨到了，他的修为虽然只有大地10层巅峰，但实际战力已经可以对抗人仙境3层。更重要的是，他体内流淌着姚熙的血脉，两人联手能够产生意想不到的效果。晨儿，姚熙看到儿子到来，美眸中闪过一丝担忧。你不该来的，这里太危险了。叶晨摇头，眼中满含坚定。母亲，晨儿已经不是当年那个需要保护的孩子了。今日让我们母子联手灭了这个畜生。话音落下，叶晨身上爆发出恐怖的威压，大地10层巅峰的修为全力运转，加上弟子血脉的加持，他的气势竟然不逊色于人仙境3层。又来一个蝼蚁！血煞魔尊不屑地看着叶晨，叶晨眼中涌现出滔天杀意，找死！他猛然出拳，恐怖的拳劲如天柱般贯穿虚空，这一拳融合了他的全部修为，威力比之前任何一次都要强大。轰！拳劲轰在血煞魔尊身上，竟然将这尊人仙境5层的魔尊打得后退数步。什么？血煞魔尊震惊的说不出话来，一个大地境的蝼蚁竟然能够伤到他。姚熙看到这一幕，美眸中闪过欣慰之色。很好，晨儿，我们联手。母子2人同时出手，恐怖的力量瞬间爆发。姚熙的仙剑与叶晨的拳劲融合在一起，形成一道毁天灭地的攻击。不，这不可能！血煞魔尊疯狂抵抗，但在两人的联手攻击下，他的防御瞬间被撕碎。咔嚓，他那强悍的魔躯开始出现裂痕，魔血四溅。我是人仙境5层，你们怎么可能？因为你面对的是我的儿子。姚熙冷声说道，手中仙剑再次展出，还有整个世界的意志。天地间突然降下无数道雷霆，每一道都蕴含着毁灭魔族的意志，这是这方天道对魔族的制裁。啊！血煞魔尊在雷霆中惨叫，身躯开始崩溃。姚熙，就算本尊死，魔族也不会放过你们的。星空深处还有更强大的魔族大军，他们会为本尊报仇的。姚熙和叶晨对视一眼，都从对方眼中看到了凝重。那就让他们来吧。叶晨冷笑一声，再次出拳。我叶晨从不畏惧任何敌人。轰！最后一击落下，血煞魔尊彻底化为虚无。一尊人仙境5层的恐怖存在，就这样陨落在母子2人的联手攻击下。恭喜宿主姬杀人仙境5层魔尊获得终极奖励。小世界1，可容纳活物的独立空间，修为巩固，战力提升，威望值加500万。叶晨感受着体内的变化，眼中闪过惊喜之色。小世界，这可是传说中的至宝。晨儿，姚熙走到叶晨身边，美眸中满含欣慰。没想到你成长得这么快，但不成为，终为蝼蚁。叶晨疑惑地看着母亲。母亲，您是指？姚熙点点头。星空古路那里有成仙的秘密，这片大陆对你来说已经太小了，上限已经锁死大地10层巅峰了，只有踏上星空古路，你才能获得真正的成仙。母亲，那您？姚熙温柔地笑了笑。我要继续留在这里，镇守这片大陆，以防万一有魔族突然袭击。毕竟现在整个玄幻世界经历过魔族大战后，大地死的死，残的残。不过你不用担心，我已经让你姐姐姚心提前踏上了星空古路，她会在那里等你的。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期待。姐姐姚心不知道现在变得多强了。血煞魔尊的陨落让瑶池圣地重新恢复了宁静。叶晨感受着体内小世界的存在，心中涌起一阵兴奋。这个独立空间足100万里方圆，完全可以容纳活物生存。母亲，晨儿先回瑶池圣地安排一下。叶晨恭敬行礼。姚熙点点头，去吧，记得早日踏上星空古路。
叶晨身形一闪，回到了瑶池圣地。整个圣地因为刚才的大战显得有些混乱，不少建筑都受到了波及。叶晨当即下令，让各峰长老组织弟子修复损坏的建筑。弟子，您没事真是太好了！大长老激动地迎了上来。无妨，区区魔尊而已。叶晨摆摆手。对了，让本地的妃子们到主峰集合。很快，83位绝色妃子聚集在主峰大殿，她们个个容颜绝世，身材曼妙，站在一起简直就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晨儿，你要带我们去哪里？苏婉清柳眉轻蹙，有些担心。叶晨神秘一笑，带你们去一个好地方。叶晨心念一动，小世界的入口在虚空中打开。这是空间法宝。苏婉清惊讶地瞪大了美眸。不，这是小世界。叶晨解释道，里面有独立的天地，你们可以在里面修炼生活。83位妃子面面相觑，眼中都闪过震撼之色。小世界可是传说中的至宝，就算是大地都没有。走，进去看看。叶晨率先踏入小世界，妃子们紧随其后。小世界内灵气浓郁，山清水秀，完全就是一个世外桃源。不过现在还很空旷，除了天然的山水景观外，没有任何建筑。夫君，这里好美。姬霄月忍不住赞叹。叶晨满意的点点头，然后开始在小世界中央的平地上建造宫殿。以他现在的修为，移山填海都不在话下，建造宫殿更是轻而易举。很快，一座占地数十里的豪华宫殿群拔地而起，主殿高达100丈，雕梁画栋，金碧辉煌。周围还有83座精美的偏殿，每一座都装修的美轮美奂。每人一座宫殿，以后这里就是你们的家了。叶晨指着那些宫殿说道。83位妃子看着眼前的宫殿群，眼中满含惊喜。夫君对我们真好。马儿娇声说道，美眸中满含爱意。等踏上星空古路后，你们就可以在小世界中安心修炼了。叶晨解释道，那里危险重重，这样最安全。妃子们纷纷点头，心中对叶晨更加崇拜。安排好妃子们后，叶晨又在小世界中种植了各种灵药灵果，还引入了一些温顺的灵兽。很快，整个小世界就变得生机勃勃。差不多了。叶晨满意地点点头，是时候准备踏上星空古路了。瑶池圣地，主峰之巅。叶晨负手而立，身着一袭白色地袍，黑发随风飞舞。他手中握着那枚银白色的星空令，令牌表面的复杂星图在阳光下闪闪发光，散发着神秘的空间波动。83位爱妃都已安顿在小世界中，是时候踏上星空古路了。叶晨心念一动，小世界在他脑海中显现。那片独立空间里，豪华的宫殿群坐落在灵气浓郁的山水之间，83位绝色妃子正在各自的宫殿中修炼。苏婉清端坐在主殿中央，身穿白色纱裙，正闭目调息，雪白的丝袜包裹着修长玉腿，在灵气的滋润下散发着淡淡的光泽。纤薄的白色丝袜紧贴肌肤，勾勒出完美的腿部曲线，从膝盖到脚踝都透着诱人的光滑。她盘膝而坐，白色纱裙在腿间铺开，露出包裹在丝袜中的小腿。那双被白色丝袜包裹的玉足轻轻踩在蒲团边缘，足尖微微翘起，透过薄薄的丝袜能看到粉嫩的脚趾，温婉的容颜上带着淡淡的担忧。他似乎感应到了叶晨的注视，轻启红唇道：晨儿，一路小心。师尊放心，很快我就会回来看你们的。叶晨在心中回应，随即切断了与小世界的联系。他抬起手中的星空令，大地10层巅峰的修为灌注其中。嗡！星空令瞬间爆发出耀眼的银光，虚空中出现了一道巨大的空间裂缝。裂缝后方是一片浩瀚无垠的星空，无数星辰在其中闪烁，散发着各种颜色的光芒。星空古路。叶晨眼中闪过期待的光芒，一步踏入空间裂缝。下一秒，他的身影便消失在瑶池圣地上空。星空古路中，叶晨的身影出现在一片漆黑的虚空中，四周星辰点点，宛如钻石镶嵌在黑色天鹅绒上。这里没有上下左右的概念，只有无尽的虚空和遥远的星辰。每一颗星辰都散发着不同的气息，有的蕴含磅礴的生命力，有的则死寂如坟墓。这就是星空古路吗？叶晨深吸一口气，感受着虚空中飘荡的各种能量。这里的灵气比东荒大陆浓郁100倍，但同时也充满了危险的气息，各种大道法则在虚空中交织，时而雷霆轰鸣，时而剑意纵横，时而火焰滔天。每一道气息都足以将玄幻世界那些极尽升华的大地一层瞬间秒杀。他神识散开，探查着周围的情况。这一探查，叶晨的脸色瞬间变得凝重起来。在他的神识感知中，附近几颗古星上竟然有着数百道大地气息，而且这些气息都异常强盛，明显不是什么初入大地境的菜鸟。我靠，大地多如狗啊！叶晨忍不住爆了句粗口。在中州，大地级强者屈指可数，每一位都是半死不活的存在。可在这星空古路中，大地就跟白菜一样批发似的。
更让他心惊的是，在那些遥远的星辰深处，还有一些气息深不可测，根本看不透深浅。这些气息古老而神秘，仅仅是泄露出来的一丝微压，就让叶晨感到前所未有的压迫感。其中有几道气息，甚至让他产生了一种面对血煞魔尊的错觉。星空古路果真有仙，叶晨心中一震。不过想想也对，星空古路本就是通往仙域的道路，有仙人境强者存在也很正常。叶晨苦笑一声，看来我这个大地10层巅峰，在这里也就是个弟弟啊。他刚才还觉得自己已经天下无敌了呢，现在看来人外有人，天外有天，这句话一点都没错。叶晨没有丝毫畏惧，反而更加兴奋。他选择了一个方向，身形化作流光，朝着最近的一颗生命星辰飞去。在星空中飞行了半个时辰后，叶晨忽然感到一阵心悸，危险！他猛然停下身形，神念瞬间扩散开来。就在这时，虚空中突然出现了3道黑影。这3人全身包裹在黑色斗篷中，面容被完全遮掩，只露出一双猩红的眼睛。他们的修为都达到了人仙境1层，在虚空中无声无息的移动，宛如幽灵一般。结，又来了一个肥羊。为首的黑袍人发出阴森的笑声，声音沙哑的像是指甲划过玻璃。小子，识相的就把身上的宝物全部交出来，或许我们还能给你一个痛快的死法。另一名黑袍人舔了舔嘴唇，猩红的眼珠中满含贪婪。人仙境1层的修为，在这星空古路中应该算是不错的实力了吧。叶晨饶有兴趣地打量着3人，完全没有丝毫恐惧。竟然敢打劫本弟子，你们是活腻了吗？3名黑袍人愣了一下，随即爆发出狂笑声。弟子，你以为你还在你们那个弹丸小世界吗？在星空古路中，弟子算个屁，我们杀过的弟子没有100也有80。小子，看你的修为也就大地10层巅峰，在我们面前就是个蝼蚁。为首的黑袍人狞笑一声，猛然出手，漆黑的魔爪撕裂虚空，带着腐蚀一切的气息抓向叶晨。这一爪蕴含着人仙境1层的全部力量，在星空中留下一道漆黑的轨迹，区人仙境1层也敢在本弟子面前放肆。叶晨眼中闪过冷意，缓缓抬起右手，给我跪下！恐怖的威压瞬间爆发，宛如天穹塌陷般压向3名黑袍人。这股威压中蕴含着弟子血脉的威严，以及大地10层巅峰的恐怖修为。更重要的是，叶晨的实际战力已经可以对抗人仙境3层。扑通！3名黑袍人脸色瞬间变得惨白，身体不受控制地跪在虚空中。不可能！你怎么可能有如此恐怖的威压？为首的黑袍人眼中满含恐惧，身体在威压下瑟瑟发抖。叶晨没有废话，直接出拳，金色的拳劲贯穿虚空，瞬间洞穿了为首黑袍人的胸膛。啊！黑袍人惨叫一声，身体开始急速衰老，最终化为一堆白骨。剩下2名黑袍人彻底吓破了胆。饶命！饶命啊！叶晨收回拳头，冷冷看着跪在面前的2人。很好，现在告诉我星空古路的具体情况，还有你们属于哪个势力？其中一名黑袍人颤抖着开口：我们是隐月教的弟子，专门在这片星域打劫新来的修士。隐月教只是星空古路中的小势力，真正的霸主是7大圣地和3大仙族。7大圣地分别是太阳圣地、太阴圣地、瑶光圣地、北斗圣地、瑶池圣地、万出圣地、永恒圣地。每个圣地都有一尊天仙境以上的强者。叶晨眉头一皱，瑶池圣地，对，瑶池圣地是7大圣地之末，传说是一位叫瑶星的女帝创立的，实力极其恐怖。据说刚进星空古路就得天仙境强者收为徒弟，创立瑶池圣地。叶晨心中一动，这个瑶星莫不是自己的姐姐？继续说，3大仙族，叶家仙族、萧家仙族、秦家仙族，每一个都传承了无数年，曾有多个人突破至天仙境。除此之外，还有魔族的黑暗神殿，实力同样不可小觑。另一名黑袍人接着说道，星空古路共有9层天，越深入实力要求越高。我们现在所在的是第1层天，这里的修士大多是地仙境以下的修为，第2层天以上就是天仙境强者的天下了。而第9层天，传说中仙君多如狗，仙王不算稀有，只有准仙帝和仙帝才敢进入9层天。叶晨听着这些信息，眼中闪过思索的光芒。看来这个星空古路比他想象的还要复杂。7大圣地、3大仙族、魔族黑暗神殿，就这还仅仅只是第1层天的势力，每一个势力都不容小觑。你们口中的7大圣地和3大仙族，最强者都是什么修为？这我们也不太清楚，但听说圣地之主和仙族族长修为都在天仙境以上，也有仙君境老祖宗存活。黑袍人战战兢兢地回答仙君境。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凝重，仙君境可比人仙境强大太多了，看来想要在星空古路中称霸，
还有很长的路要走。最后一个问题，如何前往第2层天？在第1层天的中央区域有一座传送法阵，只要实力达到地仙境，就可以传送到第2层天。但是传送法阵被7大圣地联合把守，想要通过必须缴纳大量的仙石。叶晨点了点头，已经得到了想要的信息。很好，你们可以死了。话音落下，2道金色剑气瞬间斩出，2名黑袍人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就被斩成了2段。叶晨搜刮了3人的储物袋，里面除了一些仙石外，还有一张星空古路的地图。地图上详细标注了第1层天的各个区域以及主要势力的分布。7大圣地啊！叶晨看着地图上标注的瑶池圣地位置，嘴角勾起一抹笑容。姐姐，不知道你现在变得多强了。他收起地图，继续朝着瑶池圣地的方向飞去。这一趟的星空古路之行，注定会掀起腥风血雨。境界划分：圣人、圣人王、准帝、大帝、元仙、地仙、天仙、仙君、仙王、准仙帝、仙帝、始祖、超脱、永恒。星空古路第1层天，瑶池圣地。叶晨踏破虚空，降临在一颗散发着淡蓝色光芒的古星之上。这颗古星比他原来的世界大了数十倍，灵气浓郁的几乎要凝成实质。山川河流中都蕴含着浓郁的仙灵之气，就连一株普通的野草都散发着淡淡的仙光。不愧是星空古路，随便一颗星辰的灵气都比东荒大陆浓郁1000倍。叶晨深吸一口气，感受着体内修为的缓慢增长。仅仅是呼吸间，他就能感觉到自己的修为在微弱的提升着。在这样的环境下修炼，速度绝对是原来世界的1000倍万倍。他神念扫过整颗古星，瞬间锁定了瑶池圣地的位置。那是一片仙雾缭绕的圣地，坐落在古星最中央的位置。无数座仙山拔地而起，每一座都高达万丈，山峰之间有彩虹桥相连，宛如仙境一般。更让叶晨惊讶的是，这个瑶池圣地的规模比他母亲的瑶池圣地大了数百倍，仅仅是弟子数量就超过了100万之众。而且这些弟子的修为普遍很高，最弱的都是圣人境，准帝境的长老更是数以千计。姐姐还真是厉害，短短时间就能建立如此规模的圣地。叶晨眼中闪过赞赏之色，身形一闪，朝着瑶池圣地飞去。瑶池圣地山门前，2名守门弟子感受到一股恐怖的威压降临，连忙抬头望去。只见一道白衣身影踏空而来，那人容貌俊朗，气质超凡，身上散发着让人心悸的恐怖气息。来者何人？胆敢擅闯我瑶池圣地！左边的守门弟子厉声喝道，他是一名准帝3层的强者，在原来的世界已经算是顶尖存在。但面对叶晨的威压，却感到前所未有的恐惧。叶晨淡然一笑，本帝叶晨前来拜见瑶星圣主。叶晨，2名守门弟子脸色瞬间大变，眼中涌现出震撼之色。这个名字他们太熟悉了，圣主瑶星经常提起的那个弟弟，传说中的绝世天才。快去禀报圣主！右边的守门弟子连忙取出传音玉符，手指颤抖的激活。瑶池圣地深处，圣女峰上，一座雕梁画栋的宫殿内，一道绝美的身影正在闭目修炼。她身穿一袭淡蓝色宫装，容貌绝美的不可方物，肌肤胜雪，身材高挑曼妙，一头乌黑的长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美眸紧闭，长长的睫毛在眼下投下淡淡的阴影。她的修为已经达到了天仙境1层，在整个第1层天都是顶尖存在。这就是瑶池圣地的圣主瑶星，叶晨的亲姐姐。圣主，圣主！一道急促的声音从宫殿外传来，打断了瑶星的修炼。她缓缓睁开美眸，眼中闪过一丝不悦。何事如此着急？瑶星的声音清冷如霜，带着上位者的威严。圣主，山门外来了一个叫叶晨的人，说要拜见您。传音玉符中传来守门弟子颤抖的声音。瑶星娇躯一震，美眸中瞬间涌现出激动的光芒。叶晨，弟弟！瑶星猛然站起身，身上的威压瞬间爆发，整座宫殿都在这股威压下颤抖不已。他在哪里？快带我去！瑶星再也无法保持圣主的冷静，身形一闪就消失在宫殿中。瑶池圣地山门前，叶晨正在等待着，忽然感受到一股熟悉而强大的气息急速接近。天仙境1层的修为，而且这股气息中蕴含着与他相同的血脉波动。姐姐！叶晨眼中涌现出激动的光芒，抬头望向天空，一道蓝色流光划破长空，瞬间降落在山门前。光芒散去，露出一道绝美的身影。瑶星身穿淡蓝色宫装，容貌绝美的让日月失色。她的美貌与母亲瑶溪有7分相似，但气质更加清冷高贵。高挑的身材在宫装的包裹下显得凹凸有致，特别是那双修长的美腿在宫装的开叉处若隐若现。她的肌肤如羊脂白玉般晶莹，在阳光下散发着淡淡的光泽。真的是你！瑶星看到叶晨的瞬间，
眼中涌出泪花，再也顾不上圣主的身份，直接扑进了叶晨的怀中。姐姐，我来找你了。叶晨紧紧抱住姚心，感受着这份久违的亲情。姐弟二人相拥而泣，周围的瑶池弟子都被这温馨的一幕感动不感动。弟弟，你怎么来星空古路了？母亲她还好吗？姚心在叶晨怀中轻声询问，美眸中满含关切。叶晨简单的将自己的经历说了一遍，包括修为暴涨以及击杀血煞魔尊的事情。什么？你已经是大地10层巅峰了？姚心震惊的说不出话来，美眸中满含不可置信。他记得离开的时候，叶晨才只是大地1层啊，这才多长时间，竟然就成了大地10层巅峰的存在。姐姐，我们进去再说吧。叶晨看着周围围观的弟子，提议道。姚心这才反应过来，连忙整理了一下仪容。所有人退下，没有我的命令，任何人不得打扰。他恢复了圣主的威严，对周围的弟子下令。是，圣主。众弟子恭敬行礼后，纷纷退去。姚心拉着叶晨的手，朝着圣女峰飞去。姐姐带你去我的宫殿，我们姐弟好好叙叙旧。很快，两人来到了姚心的宫殿中。宫殿内装饰的富丽堂皇，到处都是珍贵的仙材打造的摆设。姐姐，你这些年过得怎么样？叶晨坐在软榻上，关切地询问。姚心为叶晨倒了一杯仙茶，然后坐在他身边。刚来星空古路的时候确实很艰难，到处都是危险。不过我运气不错，遇到了一位重伤垂死的天仙境10层的前辈，收我为徒，传授了我强大的功法，最后还灌顶了全部修为给我。还有圣地也是师傅他建起的，这些年一直在发展壮大，可惜除了姐姐一个天仙境，再无其他强者。姚心简单的说着自己的经历，但叶晨能从他的话中听出其中的艰辛。姐姐受苦了。叶晨握住姚心的手，眼中满含心疼。不苦，只要能变强，保护家人，再苦也值得。对了姐姐，我这次来星空古路，主要是想突破仙人境，争取早日成仙。叶晨说出了自己的目的。姚心点了点头。星空古路确实是成仙的最佳地方，这里的修炼环境比我们原来的世界好太多了。不过弟弟，你要小心，星空古路中强者如云，危险重重，特别是其他几大圣地和3大仙族，他们对我们瑶池圣地一直不太友好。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冷意。不友好？他们敢为难姐姐？感受到叶晨身上散发的杀意，姚心连忙摆手。倒也不至于明着为难，只是暗地里经常给我们制造麻烦。毕竟我们瑶池圣地建立时间最短，底蕴相对薄弱。叶晨冷笑一声，既然如此，那就让他们见识见识我叶晨的手段。弟弟，你可不要乱来。姚心有些担心，这里的强者可不比我们原来的世界，天仙境的存在都有好几位。姐姐放心，我心中有数。叶晨安慰道。对了，我想在瑶池圣地住一段时间，顺便帮你解决一些麻烦。姚心眼中涌现出喜悦之色。那太好了，我这就让人给你安排最好的宫殿，不用那么麻烦，我住姐姐这里就行。叶晨摆摆手，然后想起了什么。对了姐姐，你有道侣吗？姚心脸颊微红，摇了摇头。我一心修炼，哪有时间考虑这些？那就好。叶晨松了一口气，如果姐姐有了道侣，那他这个做弟弟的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办。弟弟，你呢？姚心好奇询问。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尴尬，他总不能说自己有83个妃子吧？嗨嗨，有几个红颜知己。他含糊其辞的回答。姚心也没有深究，毕竟以叶晨的身份和实力，有几个女人很正常。对了弟弟，明天正好是瑶池圣地的弟子大比，你要不要去看看？姚心提议道。弟子大比？叶晨眼中闪过兴趣之色。好啊，我也想见识见识星空古路弟子的实力。那就这么定了，我让人准备一下。姚心高兴地说道。有弟弟在身边，他感觉整个人都轻松了许多。夜幕降临，姚心为叶晨准备了丰盛的晚宴。席间，姐弟二人聊着这些年的经历，气氛温馨和谐。姐姐，你的修为什么时候能突破到天仙境2层？叶晨关心询问。快了，最多再有100年时间。姚心回答道。天仙境的修炼比大地境难太多了，每一层都需要大量的时间积累，要不是师傅给我灌顶修为，这点时间我最多就只能提升到人仙境。叶晨点了点头，然后心中暗想，看来得想办法提升修为了。1层天人仙多如狗，地仙也不少，自己现在才大地10层巅峰，实在太弱了。对了弟弟，你打算在瑶池圣地待多久？姚心询问道。暂时还没想好。叶晨眼中闪过坚定之色，敢欺负他姐姐的人都得付出代价。姚心心中涌起一阵暖流，有这样的弟弟真是他的福气。那我们明天就去看弟子大比，顺便让那些长老们见见你。好。叶晨点了点头，心中已经开始期待明天的弟子大比了。他倒要看看星空古路的天才们到底有多强。夜深了，姚心为叶晨安排了一间客房。
弟弟，你早点休息，明天还有弟子大比呢。姐姐也早点休息。叶晨温柔说道，然后回到了客房中。躺在床上，叶晨回想着今天的经历，终于见到姐姐了，而且他在星空谷路过得还不错。不过那些敢给瑶池圣地制造麻烦的势力，他绝对不会放过。系统在瑶池圣地签到。叮，签到瑶池圣地成功，恭喜宿主获得人仙丹 X3， 修为巩固丹10，仙级功法太虚仙典。叶晨眼中闪过惊喜之色，人仙丹，这可是能够帮助大地境突破到人仙境的珍贵丹药，而那部太虚仙典更是仙级功法，比他现在修炼的功法强大太多。不愧是星空古路，随便签到一次就有这么丰厚的奖励。叶晨满意的收起奖励，然后开始修炼太虚仙典。这部功法博大精深，蕴含着成仙的奥秘。仅仅是修炼了1个时辰，叶晨就感觉自己的修为有了明显的提升。照这个速度，用不了多久我就能突破到人仙境了。叶晨眼中闪过兴奋之色，继续专心修炼。而在另一间宫殿中，姚星也在修炼，但心情却无法平静。弟弟来到星空古路了，这让他既高兴又担心。高兴的是终于能和家人团聚，担心的是星空古路的危险。弟弟，姐姐一定会保护好你的。姚星在心中暗暗发誓，然后继续专心修炼。明天的弟子大比，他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他姚星的弟弟有多么优秀。清晨时分，瑶池圣地圣女峰，叶晨盘坐在客房中央，周身灵气如潮水般汹涌。昨夜修炼太虚仙典的收获远超预期，体内的力量已经达到了临界点，是时候突破了。叶晨取出系统奖励的人仙丹，3枚丹药在掌心散发着淡金色的光芒，每一枚都蕴含着精纯的仙灵之力，足以助大地境强者跨越那道天堑。他毫不犹豫地将3枚人仙丹全部吞下。轰！丹药入腹的瞬间，恐怖的药力瞬间爆发，叶晨的身体仿佛变成了一个巨大的熔炉，无数道金色的光芒从毛孔中射出。他体内的每一个细胞都在疯狂蜕变，骨骼、血肉、神魂都在向更高层次进化。原本金色的血液开始泛起淡淡的仙光，每一滴都重如山岳。给我破！叶晨低喝一声，体内的壁垒轰然粉碎。人仙境5层，突破的瞬间，他的实力暴涨了数十倍。神念扫过，方圆千万里的一切都在他的感知之中。这就是人仙境的力量吗？叶晨握了握拳头，感受着体内澎湃的仙力。现在的他已经可以轻松碾压人仙境10层巅峰的存在。恭喜宿主成功突破人仙境5层，实际战力可战地仙境5层。就在这时，姚星的声音从宫殿外传来：弟弟，准备好了吗？弟子大比要开始了。叶晨收起身上的气息，推门而出。姚星今日穿着一袭淡蓝色的圣主法袍，上面绣着朵朵莲花图案，法袍剪裁得体，将她高挑的身材勾勒得玲珑有致。乌黑的长发用一根玉簪简单束起，露出修长的天鹅颈。姐姐今天真美。叶晨由衷赞叹，眼中满含宠溺。姚星脸颊微红，娇嗔道：贫嘴，走吧，别让弟子们等急了。两人并肩朝着演武场的方向飞去。瑶池圣地的演武场占地方圆千里，四周环绕着高耸的山峰。此时数十万弟子已经聚集在看台上，黑压压的人头望不到边际。演武场中央是一座巨大的擂台，用特殊的仙金打造，坚不可摧。参见圣主。看到姚星到来，所有弟子齐声行礼，声势浩大。姚星点点头，和叶晨坐在了最高的观礼台上。各位弟子，今日是我瑶池圣地3年一度的弟子大比。姚星的声音在演武场上空回荡，清澈悦耳。优胜者将获得珍贵的仙丹法宝，排名前10的弟子更有机会进入圣地秘境修炼。台下弟子们眼中燃起炽热的光芒，摩拳擦掌。对了，忘记给大家介绍。姚星站起身，指向身边的叶晨：这位是我的弟弟叶晨。话音落下，全场哗然。圣主的弟弟。无数弟子好奇地打量着叶晨，眼中满含震撼。这个看起来年纪轻轻的青年，竟然是圣主的亲弟弟，而且从他身上散发的气息来看，修为深不可测。弟子大比，现在开始。随着姚星一声令下，第一场比试正式开始。参赛的弟子都是人仙境修为，最低的也有人仙境1层，这在原来的世界简直不可想象，但在星空古路却很平常。一场场比试精彩纷呈，各种仙术神通层出不穷。叶晨看得津津有味，不时点头称赞。星空古路的修炼环境确实了得，随便一个弟子都有人仙境修为。他心中暗想，这些弟子放在原来的世界，每一个都能称霸一方。比试进行了大半天，终于到了最后的决赛。擂台上，一道倩影缓缓走出，
那是一名看起来20岁左右的女修士，容貌绝美，身材高挑。她身穿一袭紫色长裙，长裙开叉到大腿根部，露出一双修长笔直的美腿，肌肤如羊脂白玉般晶莹，在阳光下散发着淡淡的光泽。一头紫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美眸如紫水晶般深邃迷人。高挺的胸脯在紫裙的包裹下起伏有致，纤细的腰肢盈盈一握。她的修为赫然达到了人仙境7层，在年轻一代中属于顶尖存在。紫霄仙子！台下响起震天的欢呼声，显然这位女修士人气很高。紫霄仙子淡然一笑，美眸扫过观礼台，最后落在叶晨身上。她能感觉到这个看似年轻的男子身上有着让她心悸的恐怖气息。在下紫霄，不知公子可否赐教1、2？紫霄仙子朝着叶晨盈盈一拜，声音清脆悦耳。全场瞬间安静下来，所有人都震惊地看着这一幕。紫霄仙子竟然主动向圣主的弟弟发起挑战。要知道，紫霄仙子可是瑶池圣地年轻一代的第1人，人仙境7层的修为，在整个第1层天都能排进前100。姚心有些担心，想要阻止，但叶晨已经站了起来，脸上带着淡淡的笑容。既然仙子有此雅兴，那叶某就陪你玩玩。他一步踏出，身形瞬间出现在擂台中央。紫霄仙子美眸中闪过一丝惊讶，这等身法确实不凡。公子小心了！他娇喝一声，纤手结印，恐怖的紫色光芒瞬间爆发。紫霄神雷，无数道紫色雷霆从天而降，每一道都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这是紫霄仙子的成名绝技，曾经凭此击败过人仙境8层的强敌。台下弟子们屏住呼吸，紧张地看着擂台。然而叶晨却淡然一笑，甚至连手都没有抬起。雕虫小技！他心念一动，身周浮现出一层淡金色的护罩，无数道紫色雷霆轰击在护罩上，竟然连一丝涟漪都没有激起。这怎么可能？紫霄仙子震惊地说不出话来，美眸中满含不可置信。她的紫霄神雷连人仙境10层都能重创，怎么会对眼前这个男子毫无作用？叶晨缓缓走向紫霄仙子，每一步都踏在她的心坎上。仙子的实力确实不错，在年轻一代中算得上顶尖。她的声音平静，但传到紫霄仙子耳中却如雷鸣般震撼。可惜，你遇到的是我。叶晨抬起右手，轻轻一指点出。这一指看似平淡无奇，但蕴含的威能却让在场所有人都感到心悸。紫霄仙子脸色大变，她能感觉到这一指的恐怖。她拼尽全力祭出自己的本命法宝紫霄剑。这柄剑通体紫色，剑身上雷光缠绕，散发着人仙级的威压。紫霄剑诀，万雷归宗。紫霄仙子娇喝一声，无数道剑气夹杂着雷光斩向叶晨的手指。但是下一秒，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叶晨的手指轻松穿透了所有剑气，点在了紫霄剑的剑尖上。咔嚓！人仙级的紫霄剑竟然出现了裂痕。紫霄仙子娇躯巨震，张口喷出一口鲜血。她的本命法宝受损，自身也受到了反噬。承让了。叶晨收回手指，淡然一笑。整个过程不到3息时间，胜负已定。全场寂静如死，所有人都被这一幕震撼得说不出话来。人仙境7层的紫霄仙子竟然被一指击败，这个圣主的弟弟到底强到了什么地步？姚心美眸中满含骄傲，他的弟弟果然是最优秀的。紫霄仙子擦去嘴角的血迹，美眸中满含敬畏地看着叶晨。公子实力通天，紫霄拜得心服口服。他盈盈一拜，态度变得恭敬起来。能够一指击败他的存在，绝对是人仙境10层巅峰的超级强者。叶晨点点头，眼中闪过欣赏之色。仙子实力确实不俗，假以时日必能更进一步。他这话不是客套，紫霄仙子的天赋确实很高，如果好好培养，将来成就绝对不凡。多谢公子指点。紫霄仙子再次行礼，美眸中满含感激。能得到如此强者的认可，对他来说是莫大的荣誉。台下弟子们议论纷纷，对叶晨的实力感到震撼。圣主的弟弟好强，一指就击败了紫霄师姐，这得是什么修为啊？姚心走到叶晨身边，眼中满含笑意。弟弟，你这是在显摆自己的实力吗？叶晨无奈一笑，我已经手下留情了，不然这一指能直接要了他的命。紫霄仙子听到这话，娇躯一颤，原来对方根本没有用全力，那他的真实实力到底有多恐怖？弟子大比到此结束，紫霄获得第1名。姚心宣布了结果，台下响起热烈的掌声。虽然紫霄败了，但败在如此强者手下并不丢人。比试结束后，姚心带着叶晨回到了圣女峰。弟弟，你现在的修为是？姚心好奇地询问。他能感觉到叶晨的气息比昨天强了很多。人仙境5层。叶晨如实回答，没有隐瞒。什么？姚心震惊地瞪大了美眸。昨天叶晨还是大地10层巅峰，今天就突破到人仙境了。
这个突破速度也太快了吧！弟弟，你是怎么做到的？姚兴追问道。他现在都3000多岁了，要不是运气好有师傅铺路，现在指不定才刚刚晋升大帝。叶晨简单的解释了一下人仙丹的作用。姚兴听完更加震撼，人仙丹这种珍贵的丹药，叶晨竟然有3枚。弟弟，你的机缘真是让人羡慕。姚兴感叹道，同时心中也为叶晨的成长感到高兴。对了姐姐，刚才那个紫霄仙子天赋不错。叶晨忽然开口，眼中闪过一丝兴趣。姚兴一愣，随即明白了叶晨的意思。弟弟，你该不会是看上他了吧？叶晨也不否认，点了点头，确实有这个想法，不过还要看他的意思。姚兴无奈地摇摇头，他这个弟弟还真是，不过想想也对，以叶晨的身份和实力，看上紫霄仙子很正常。我等会让人把他叫过来。姚兴说道，作为圣主，他有这个权利。叶晨满意的点点头，心中已经开始期待了。紫霄仙子的姿色和天赋都不错，收为妃子正合适。夜幕降临，圣女峰上灯火通明，紫霄仙子怀着忐忑的心情来到了姚兴的宫殿。她换了一身白色长裙，将她的绝美身材完美展现。长裙领口开得很低，露出大片雪白的肌肤。紫霄拜见圣主。她恭敬行礼，美眸中带着疑惑，不知道圣主深夜召见她有何要事。紫霄，坐吧。姚兴指了指身边的位置，然后看向叶晨。弟弟，你来说吧。叶晨点点头，目光落在紫霄仙子身上。紫霄仙子，我想收你为妃，你可愿意？紫霄仙子娇躯一震，美眸中闪过震撼之色。她万万没想到叶晨竟然如此直接，收她为妃。这可是瑶池圣地圣主的弟弟，身份尊贵无比，而他不过是圣地的一名普通弟子，虽然天赋不错，但与叶晨的身份相比还是相差甚远。公子，这……紫霄仙子红唇微张，一时间不知该如何回答。叶晨淡然一笑，眼中带着势在必得的光芒。紫霄仙子无需紧张，本弟子看中你的天赋和容貌，愿意给你一个机会。他的声音平静，但传达出的霸道意味却让紫霄仙子心跳加速。姚兴在一旁看着这一切，眼中闪过复杂的神色。他知道自己这个弟弟的性格，一旦看中什么，必定要得到手。紫霄，我弟弟能看中你，是你的福气。姚兴开口说道，声音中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紫霄仙子银牙轻咬，她能感受到来自两人的压力。一个是瑶池圣地的圣主，一个是实力深不可测的弟子，他若拒绝，后果不堪设想。更何况叶晨的容貌气质都是绝顶，实力更是通天彻地。公子，紫霄愿意。他轻声说道，美眸中带着羞涩。叶晨满意的点了点头，起身走到紫霄仙子面前。他伸出手，那如羊脂白玉般的肌肤触感极佳，让叶晨心中升起一股占有欲。从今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女人。紫霄仙子娇躯轻颤，感受着叶晨手掌的温度，心中五味杂陈。他知道，从这一刻起，他的命运就彻底改变了。叶晨心念一动，将紫霄仙子收入了小世界之中。小世界内，苏婉清等83位妃子正在各自的宫殿中修炼。感受到新人的到来，他们纷纷投来好奇的目光。晨儿又收了新的妃子吗？苏婉清温柔地笑道，眼中没有丝毫嫉妒之色。作为叶晨的正妻，她对叶晨的行为早已习以为常。紫霄仙子环顾四周，被眼前的景象震撼得说不出话来。这里竟然有如此多的绝色女子，而且每一个的修为都不弱，最强的几位甚至达到了准第5层境界。这位是新来的妹妹吧？林雪瑶款款走来，脸上带着温和的笑容。紫霄仙子有些拘谨地打招呼，以后大家都是姐妹，无需客气。林雪瑶拉着紫霄仙子的手，来，我带你去见见其他姐妹。瑶池圣地，圣女峰。叶晨收回心神，满意地看着姚兴。姐姐，紫霄仙子我很满意。姚兴无奈地摇了摇头，但眼中却带着宠溺。弟弟，你这样下去，迟早要把整个星空古路的美女都收入囊中。叶晨哈哈一笑，那又如何？本弟子有这个实力，为何不能享受？就在这时，一道急促的传音响起。启禀圣主，山门外来了几位不速之客，说是其他圣地的使者。姚兴眉头微皱，美眸中闪过一丝警惕。这个时候，其他圣地的人来做什么？叶晨眼中闪过一道冷光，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弧度。想必是听说了我的存在，前来试探的。叶晨站起身，身上散发出一股强大的威压。正好，本弟子也想见识见识星空古路其他6大圣地的实力。两人来到瑶池圣地的会客大殿，大殿内已经站着4道身影。为首的是一名中年男子，身穿金色道袍，容貌威严，修为赫然达到了地仙境3层。他胸前绣着一轮金色太阳，显然来自太阳圣地。在他身边，
还有3名同样修为不俗的使者，分别来自太阴圣地、瑶光圣地和北斗圣地。太阴圣地的使者是一名冷艳女子，身穿银色长裙，容貌绝美，身材高挑。她的肌肤如雪花般洁白，一头银发在灯火下闪闪发光，胸前饱满的弧度在银裙的包裹下若隐若现，修长的美腿在长裙的开叉处若隐若现。瑶光圣地的使者是一名俊美青年，身穿紫色华服，气质超凡，眼中带着高傲之色。北斗圣地的使者则是一名壮硕大汉，浑身散发着如山岳般厚重的气息。瑶星圣主。太阳圣地的使者率先开口，声音中带着淡淡的傲慢：我等奉各自圣主之命，前来拜会贵圣地的新成员。他的目光落在叶晨身上，眼中闪过一丝探究之色。想必这位就是传说中的叶公子了。叶晨淡然一笑，完全没有被4名地仙境强者的威压影响。诸位远道而来，有何指教？太阴圣地的女使者上前一步，银色长裙下的美腿若隐若现。叶公子，我叫岳无痕，来自太阴圣地。他的声音清冷如月，听闻公子实力超凡，能够一指击败人仙境7层的紫霄仙子，实在让人佩服。叶晨的目光在岳无痕身上扫过，眼中闪过一丝兴趣。这个女子容貌绝美，修为也达到了地仙境2层，倒是个不错的收藏品。岳仙子过奖了。叶晨淡然回应，紫霄仙子实力确实不俗，只是本弟子只是略胜一筹而已。瑶光圣地的俊美青年冷笑一声，叶公子好大的口气，不过略胜一筹就能一指击败人仙境7层。他的眼中闪过挑衅之色。在下瑶光圣地萧一峰，地仙境1层修为，不知叶公子可敢与我切磋1、2？叶晨眼中闪过一道冷光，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弧度。切磋？他缓缓站起身，身上的威压瞬间爆发。本弟子从不与蝼蚁切磋，只会碾死他们。恐怖的威压如山海般压向4名使者。萧一峰首当其冲，脸色瞬间变得惨白，身体不受控制地颤抖起来。这怎么可能？他感受到了死亡的威胁，这股威压比他见过的任何地仙境强者都要恐怖。人仙境5层，怎么可能有如此恐怖的威压？岳无痕美眸中满含震撼，娇躯在威压下瑟瑟发抖。他能清楚地感受到，叶晨的修为确实只有人仙境1层，但这股威压却比地仙境3层的强者还要恐怖。太阳圣地的金袍中年人脸色凝重，勉强抵抗着威压。叶公子好强的实力，在下金阳代表太阳圣地向公子致歉。他连忙对萧一峰传音：还不快道歉？你想死吗？萧一峰这才反应过来，连忙跪倒在地。叶公子息怒，在下有眼无珠，冒犯了公子。叶晨看着跪在地上的萧一峰，眼中满含讥讽。看在各位圣地的面子上，本弟子饶你一命。他收回威压，淡然说道：不过下不为例。4名使者如蒙大赦，连忙站起身来。多谢叶公子大恩。姚兴在一旁看着这一切，眼中满含骄傲。他的弟弟果然不凡，仅仅是威压就能让4名地仙境强者胆寒。诸位此次前来，应该不只是为了见我弟弟吧？姚兴开口询问。金阳点了点头，从储物戒中取出一份玉简。姚兴圣主，3日后乃是星空古路1层天的圣地大会，各大圣地都要派遣代表参加。这次大会将商讨重要事宜，还请贵圣地务必参加。姚兴接过玉简，神念扫过其中的内容，眉头微皱。星空古路深处出现异动。金阳点头，没错，有探子传回消息，星空古路深层似乎有古老的存在苏醒，可能会对各层天造成影响，所以各大圣地需要联合起来，共同应对可能出现的危机。叶晨听到这话，眼中闪过一丝兴趣。星空古路深处的古老存在，听起来很有意思。姐姐，这个圣地大会我们参加。叶晨开口说道。姚兴点了点头，好，3日后我们会准时参加。4名使者得到答复，纷纷告辞离去。等他们走远后，姚兴才开口问道：弟弟，你觉得这次大会有什么玄机？叶晨眼中闪过深邃的光芒，8成是想试探我们瑶池圣地的实力，顺便看看我这个突然出现的弟子有多强。他冷笑一声，既然他们想玩，那本弟子就陪他们好好玩玩。对了姐姐，刚才那个岳无痕，你觉得如何？姚兴无奈地看着叶晨，弟弟，你该不会是看上他了吧？确实有这个想法。叶晨点头承认，太阴圣地的仙子想必修炼的功法很特殊，收入后宫倒是不错的选择。弟弟，你可要小心，太阴圣地的实力不弱，不要因为一个女子得罪他们。叶晨哈哈一笑，姐姐放心，区区太阴圣地我还不放在眼里。3日后的圣地大会正是收获的好时机，星空古路的仙子们都在等着他去征服呢。夜幕降临，瑶池圣地陷入宁静，叶晨独自站在圣女峰的最高处，俯瞰着整个圣地。系统签到，
叮，签到瑶池圣地成功，恭喜宿主获得地仙丹6仙级功法九转玄功神级武技破天指。叶晨眼中闪过惊喜之色，地仙丹能够帮助人仙境突破到地仙境，而九转玄功更是传说中的顶级炼体功法，破天指则是神级武技，威力比他现在掌握的任何招式都要强大。看来3日后的圣地大会会很有趣。叶晨嘴角勾起一抹期待的笑容，身形一闪，消失在夜色中。叶晨盘膝而坐，6枚地仙丹静静漂浮在身前，散发着淡金色的光芒。每一枚丹药都蕴含着精纯的仙灵之力，足以让人仙境强者脱胎换骨。3日后就是圣地大会，正好趁此机会再提升一下实力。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期待，毫不犹豫地将6枚地仙丹全部吞下。轰！恐怖的药力瞬间爆发，叶晨的身体仿佛变成了一个巨大的熔炉，无数道金色的光芒从毛孔中射出，整个炼气峰都在这股威压下颤抖不已。他体内的每一个细胞都在疯狂蜕变，骨骼、血肉、神魂都在向更高层次进化。开！人仙境6层，人仙境7层，人仙境8层，地仙境1层，连续的突破让叶晨的实力暴涨了数十倍。现在的他已经可以轻松对战天仙境1层的强者。恭喜宿主成功突破地仙境1层，实际战力可战天仙1层。叶晨缓缓睁开眼睛，眼中闪过一道金光，这种力量真是让人沉醉。他握了握拳头，感受着体内澎湃的仙力。现在的自己就算面对天仙境1层的强者也有一战之力。就在这时，姚星的身影出现了。他今日穿着一袭淡青色的宫装，衣裙上绣着朵朵白莲，显得清雅出尘。高挑的身材在宫装的勾勒下显得玲珑有致，纤细的腰肢盈盈一握，一头乌黑的长发用一根碧玉簪子束起，几缕青丝垂在脸颊两侧，为他增添了几分柔美。弟弟，你又突破了。姚星感受到叶晨身上强大的气息，美眸中满含震撼。才几天时间，叶晨的修为就从人仙境5层提升到了地仙1层，这是什么逆天修炼速度？这种修炼速度简直骇人听闻。姐姐，只是小有所得而已。叶晨淡然一笑，完全没有因为实力暴涨而得意忘形。在他看来，这只是迈向更高境界的一小步罢了。姚星无奈地摇了摇头，他这个弟弟总是能给他带来惊喜。对了，弟弟，刚刚收到消息，其他6大圣地都派出了精英弟子，准备在圣地大会上一展身手。叶晨眉头微调，眼中闪过一丝兴趣。哦，都有谁？姚星从储物戒中取出一份情报，递给叶晨。太阳圣地派出了他们的太子金阳天，地仙境5层修为，号称1000年来太阳圣地最强的天才。太阴圣地则是派出了圣女月舞，地仙境4层，据说容貌绝世，修炼的太阴神功更是玄妙无比。叶晨接过情报，目光扫过上面的内容。瑶光圣地的圣子瑶光星，北斗圣地的北斗七星之首天书，每一个名字都代表着各大圣地年轻一代的巅峰存在。修为最低的都有地仙境3层，最强的金阳天更是达到了地仙境5层。有意思。叶晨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容，看来各大圣地是想借着圣地大会试探我们瑶池圣地的实力。姚星点了点头，美眸中闪过一丝担忧。弟弟，虽然你实力强大，但对方人数众多，而且背后还有各大圣地撑腰。叶晨哈哈一笑，眼中闪过一道冷光。姐姐放心，区区几个地仙境的蝼蚁还不配让我认真对待。他心中已经有了计划，这次圣地大会正是他扬名立威的好机会，顺便还能收获几个美女。想到这里，叶晨的心情更加愉悦了。对了，姐姐，我想见识一下我们瑶池圣地的精英弟子。姚星眼中闪过思索之色。弟弟是想挑选参加圣地大会的人选吗？不。叶晨摇了摇头，我一个人就足够了。姚星娇躯一震，美眸中满含震撼。弟弟，这会不会太冒险了？叶晨眼中闪过绝对的自信。姐姐，你要相信弟弟的实力，区6大圣地的年轻一代还不够我一个人收拾的。姚星看着叶晨眼中的自信，心中涌起一阵暖流。那好，姐姐支持你。两人正说着话，一道传音符飞了过来。姚星接过传音符，神念扫过其中的内容，眉头微皱。怎么了？叶晨询问道。太阴圣地的使者又来了，说是要向我们瑶池圣地提亲。姚星的声音中带着一丝不悦。叶晨眼中闪过一道冷光。提亲？提谁的亲？他们的太阴圣子想要娶我们瑶池圣地的圣女。姚星说到这里，语气变得更加冰冷。可我们瑶池圣地哪有什么圣女？叶晨冷笑一声。看来太阴圣地是想要借着联姻来控制我们瑶池圣地。他心中已经有了计划。既然太阴圣的这么主动，那他就不客气了。姐姐，
我们去会会这位使者。两人来到会客大殿，只见一名身穿银色华服的中年男子正端坐在主座旁的客座上。他容貌威严，眉宇间带着高傲之色，修为赫然达到了天仙境一层。在他身边还跟着一名绝美的女子，那女子看起来不过20岁出头，身穿一袭银白色的长裙，长裙领口开得很低，露出大片雪白的肌肤，饱满的胸脯在长裙的包裹下呼之欲出。她的容貌极美，肌肤如羊脂白玉般晶莹，一头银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修长的美腿在长裙的开叉处若隐若现，每一寸肌肤都散发着诱人的光泽。最让人印象深刻的是她那双眼睛如银色的星辰般深邃迷人。这位想必就是太阴圣地的乐舞圣女了。叶晨心中暗想，眼中闪过一丝兴趣。这个女子的容貌确实不错，收入后宫倒是个不错的选择。姚兴圣主，银袍中年人站起身，朝着姚兴拱手行礼。在下太阴圣地太上长老岳千秋，奉圣主之命前来商议两大圣地联姻之事。他的目光落在叶晨身上，眼中闪过一丝探究之色。这位想必就是传说中的叶公子了。叶晨淡然一笑，完全没有被天仙境一层的威压影响。不敢当。岳千秋眼中闪过一丝惊讶，这个年轻人面对天仙境强者的威压，竟然毫无反应。看来传言不虚，此子确实有些本事。叶公子年纪轻轻就有如此修为，实在让人佩服。岳千秋客套地说道，然后话锋一转。不过今日前来，主要是为了两大圣地的联姻之事。他指向身边的乐舞圣女，这是我们太阴圣地的圣女乐舞，容貌绝世，天赋超凡，我们太阴圣子仰慕已久，特来提亲。乐舞圣女盈盈一拜，声音清冷如月。乐舞见过姚兴圣主叶公子，她的声音很好听，带着一种独特的魅力。但叶晨能感觉到，这个女子的心中对这次联姻并不情愿。岳千秋长老，恕我直言。姚兴开口说道，语气中带着不悦。我瑶池圣地并无圣女一职，更没有联姻的打算。岳千秋眉头微皱，眼中闪过一丝不快。姚兴圣主，两大圣地联姻，对彼此都有好处。况且你们瑶池圣地虽然没有圣女，但可以临时册封一位。他的目光在大殿中扫视，最后落在了姚兴身上。比如圣主您。话还没说完，一股恐怖的威压瞬间爆发。叶晨缓缓站起身，眼中闪过一道冷光。你在说什么？他的声音平静，但传达出的杀意却让在场所有人都感到心悸。岳千秋脸色瞬间变得惨白，身体在威压下瑟瑟发抖，这股威压竟让他感到死亡的气息。叶公子息怒。岳千秋连忙道歉，冷汗直流。在下只是建议。叶晨冷笑一声，威压再次加重。本弟子的姐姐，也是你能觊觎的。乐舞圣女在一旁看着这一切，美眸中满含震撼。这个叶晨的实力竟然如此恐怖，连天仙境一层的岳千秋长老都被压制得毫无反抗之力。而且他刚才说的话，如果太阴圣地真的想要联姻，叶晨忽然收起威压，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容。本弟子倒是可以考虑娶你们的圣女为妃。此言一出，全场寂静。岳千秋瞪大了眼睛，完全没想到叶晨会说出这样的话，让太阴圣地的圣女嫁给叶晨为妃，这简直是天大的羞辱。乐舞圣女娇躯一震，美眸中闪过复杂的神色。她没想到事情会发展到这个地步。叶公子，这……岳千秋想要拒绝，但话到嘴边却说不出来。叶晨刚才展现的实力太恐怖了，他怕他走不出瑶池圣地。怎么？太阴圣地看不起本弟子？叶晨眼中闪过危险的光芒。还是说，你们觉得本弟子配不上你们的圣女？岳千秋额头上冷汗直流，进退两难。如果拒绝，恐怕今天就走不出瑶池圣地了。如果答应，回去后怎么向圣主交代？就在他犹豫不决的时候，乐舞圣女忽然开口：乐舞愿意。她的声音很轻，但在寂静的大殿中却异常清晰。岳千秋震惊地看着乐舞圣女，完全没想到她会主动答应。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惊讶，随即露出满意的笑容。很好，本弟子果然没有看错人。他缓缓走向乐舞圣女，眼中满含欣赏之色。从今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第85任妃子。乐舞圣女银牙轻咬，美眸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但不知为何，面对叶晨那霸道而强大的气息，她的心中竟然没有太多的抗拒。也许这就是强者的魅力吧。岳千秋长老脸色阴沉如水，额头青筋暴起。他万万没想到，堂堂太阴圣地的圣女竟然会主动答应嫁给叶晨为妃，这简直是奇耻大辱。岳舞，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岳千秋怒不可遏，声音中带着颤抖。岳舞圣女缓缓抬起头，银色的美眸中闪过一丝坚定。长老，我很清楚自己在说什么。她的声音依然清冷如月，
但其中蕴含的决绝却让所有人都为之一振。与其嫁给那个我从未见过的太阴圣子，不如选择一个真正的强者。乐舞圣女的目光落在叶晨身上，美眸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刚才叶晨展现出的恐怖实力让她彻底震撼了，那种碾压天仙境强者的威压绝对不是普通的地仙境一层能够拥有的。而且叶晨的容貌气质也确实出众，比起那个只知道修炼的太阴圣子要强出太多。最重要的是，他能感受到叶晨身上那种独特的魅力，那是一种天生的皇者气息，让人忍不住想要臣服。叶晨满意点了点头，缓缓走到乐舞圣女面前。很好，本弟子欣赏聪明的女人。乐舞圣女娇躯轻颤，感受着胸前的温度，心跳不由得加速起来。这还是第一次有男子如此亲密地接触她，但奇怪的是，她并没有感到厌恶，反而有种莫名的悸动。从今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第85位妃子。叶晨的声音霸道而温柔，让乐舞圣女心中涌起一阵异样的感觉。第85位妃子。乐舞圣女美眸中闪过一丝惊讶，这个男人竟然已经有了84位妃子。叶晨，你不要太过分。岳千秋再也忍不住了，身上的天仙一层威压瞬间爆发。乐舞是我太阴圣地的圣女，岂能任你羞辱？他话音刚落，更加恐怖的威压瞬间压了过来。叶晨眼中闪过一道冷光，缓缓转过身。羞辱？本弟子娶她为妃，是你们太阴圣地的荣耀。轰！恐怖的威压如山海般汹涌而出，瞬间将岳千秋的威压碾得粉碎。岳千秋脸色瞬间变得惨白，身体在威压下瑟瑟发抖。你到底是什么修为？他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恐惧，这股威压竟然比他见过的天仙境3层强者还要恐怖。区天仙境1层也敢在本弟子面前放肆？叶晨冷笑一声，威压再次加重。岳千秋双膝一软，直接跪倒在地，饶命！他现在终于明白为什么乐舞圣女会主动选择叶晨了。面对如此恐怖的存在，除了臣服还能有什么选择？岳千秋长老，现在你还有什么话说？姚兴开口询问，声音中带着淡淡的嘲讽。岳千秋跪在地上，额头冷汗直流，他现在只想赶紧离开这个鬼地方。姚兴圣主，叶公子，是在下有眼无珠，冒犯了2位。他连忙磕头道歉，哪还有之前的高傲模样？在下这就回去禀报圣主，取消联姻之事。叶晨收起威压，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容。取消？谁说要取消了？岳千秋一愣，不明白叶晨的意思。联姻照常进行，只不过是乐舞圣女嫁给本弟子为妃。叶晨的话如晴天霹雳，让岳千秋瞪大了眼睛。这不可能，没有什么不可能的。叶晨眼中闪过危险的光芒。你现在有2个选择：第一，回去告诉太阴圣主同意这门亲事；第二，本弟子宰了你，亲自去太阴圣地提亲。岳千秋听到第2个选择，身体忍不住颤抖起来。以叶晨刚才展现的实力，他毫不怀疑自己根本出不去瑶池圣地，何况还有瑶星圣主在这。我回去禀报圣主。岳千秋咬牙说道。现在他只能先稳住叶晨，回去再想办法。很好。叶晨满意的点了点头。给你们3天时间考虑，3天后本弟子要听到答复。岳千秋如蒙大赦，连忙站起身准备离开。慢着！叶晨忽然开口。岳千秋身体一僵，回头看向叶晨。乐舞圣女留下，你一个人回去就行了。岳千秋脸色大变，连忙摇头。这不行，乐舞是我太阴圣地的圣女，怎么能留在这里？叶晨眼中闪过一道冷光。你也配拒绝我？恐怖的威压再次压向岳千秋，让他差点又跪下去。不敢。岳千秋咬牙说道，心中满含不甘，但他知道现在的情况下，他没有任何讨价还价的余地。乐舞，你保重。他深深看了乐舞圣女一眼，然后头也不回地离开了。大殿内瞬间安静下来。乐舞圣女站在原地，银色长裙下的身材玲珑有致。她的心情很复杂，既有对未来的不确定，也有对叶晨的好奇。紧张吗？叶晨走到乐舞圣女面前，温柔地询问。乐舞圣女抬起头，银色的美眸中闪过一丝羞涩。有一点。她的声音很轻，带着少女特有的青涩。叶晨轻笑一声，伸手将乐舞圣女拉入怀中。不用紧张，本弟子会好好疼爱你的。乐舞圣女娇躯一颤，感受着叶晨怀抱的温暖，心中涌起一阵异样的感觉。这种被强者保护的感觉，竟然让她有些沉醉。乖，喊夫君。夫君。她轻声呼唤，声音中带着一丝试探。叶晨满意的点了点头，在她额头亲吻一下。乖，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女人了。姚兴在一旁看着这温馨的一幕，眼中满含宠溺。弟弟，我去安排乐舞的住处。姚兴开口说道。不用。
叶晨摆摆手，他住我那里就行。月舞圣女脸颊瞬间红了，低下头不敢看叶晨的眼睛住在一起，那岂不是要想到这里，他的心跳更加剧烈了。叶晨感受到怀中美人的紧张，轻抚着她的西瓜。月舞圣女抬起头，美眸中满含感激，谢谢夫君。她现在对叶晨的好感度直线上升。对了，本弟子有个小世界，里面住着我其他的妃子。叶晨忽然想起了什么，要不要去见见他们？月舞圣女眼中闪过好奇之色。其他妃子，他们都是什么样的人？叶晨笑了笑，心念一动，将月舞圣女带入了小世界。小世界内，苏婉清等84位妃子正在各自的宫殿中修炼。感受到新人的到来，他们纷纷停下修炼，朝着叶晨的方向赶来。晨儿回来了。苏婉清最先赶到，看到叶晨怀中的月舞圣女，眼中闪过一丝惊艳。这位是新来的妹妹吧？好美啊！月舞圣女看到苏婉清，也被她的美貌震撼了。这个女子容貌绝美，气质温婉，身上散发着成熟女人的魅力，特别是那双眼眸，满含着对叶晨的深情。师尊，这是月舞，太阴圣地的圣女。叶晨介绍道。月舞，这是我的师尊苏婉清，也是我的正妻。月舞圣女连忙行礼。月舞见过苏姐姐。苏婉清温柔地笑了笑，上前拉住月舞圣女的手。好妹妹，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很快，其他妃子们也陆续赶到。林雪瑶、慕容雪儿、上官婉儿，每一个都是绝色美女，让月舞圣女目不暇接。天哪，夫君竟然有这么多美丽的妃子！月舞圣女心中震撼不已。这些女子不仅容貌绝美，修为也都不弱，最强的苏婉清甚至达到了准第6层境界。月舞妹妹，欢迎加入我们的大家庭。林雪瑶热情地打招呼，眼中满含善意。以后有什么不懂的地方，尽管问我们。月舞圣女感受到众人的善意，心中涌起一阵暖流。原本她还担心会被排斥，没想到大家都这么友善。谢谢各位姐姐。她眼中闪过感动的光芒。叶晨看着这和谐的一幕，心中很是满意。好了，你们先聊着，本弟子还有事要处理。叶晨说完，身形一闪，离开了小世界。回到现实中，姚心正在处理圣地事务。弟弟，月舞呢？姚心好奇询问。在小世界里和其他妃子聊天呢。叶晨笑道。姚心点了点头，然后神色变得严肃起来。弟弟，太阴圣地那边恐怕不会善罢甘休。岳千秋回去后，肯定会添油加醋地汇报今天的事情。到时候，太阴圣的很可能会联合其他圣地对付我们。叶晨眼中闪过一道冷光。正好，本弟子也想会会星空古路的其他强者。如果他们不识趣，那就别怪本弟子不客气了。姚心看着叶晨眼中的自信，心中涌起一阵安全感，有这样的逆天弟弟在，他还怕什么？对了姐姐，明天就是圣地大会了吧？没错，在中央古星的圣地联盟总部举行。姚心点头说道，到时候7大圣地和3大仙族的代表都会参加。叶晨嘴角勾起一抹期待的笑容。有意思，本弟子倒要看看这些所谓的天才有多强。他心中已经开始期待明天的圣地大会了，那将是他在星空古路扬名立威的绝佳机会。夜幕降临，瑶池圣地陷入宁静。叶晨独自站在圣女峰的最高处，俯瞰着整个圣地。今天收获颇丰，不仅得到了月舞圣女，还震慑了太阴圣地。明天的圣地大会必将更加精彩。系统签到，定，签到瑶池圣地成功，恭喜宿主获得地仙丹5。叶晨眼中闪过惊喜之色，看来明天的圣地大会会很有趣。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身形一闪，消失在夜色中。而在太阴圣地，岳千秋正跪在圣主面前，详细汇报着今天发生的一切。什么？月舞竟然主动答应嫁给那个叶晨？太阴圣主是一名看起来40岁左右的美妇人，容貌绝美，身材丰满。此时她的脸色阴沉如水，美眸中闪过愤怒的火焰。圣主，那个叶晨实力恐怖，连我都不是对手。岳千秋颤抖着说道，而且他还威胁说，如果我们不同意，他就先宰了我，再亲自来太阴圣地提亲。太阴圣主听完，气得浑身发抖。欺人太甚，真是欺人太甚。他猛地站起身，身上的天仙境3层威压瞬间爆发，传令下去，召集所有长老，还有联系其他5大圣地，就说我太阴圣地要召开紧急会议。这个叶晨今天敢威胁，明天就敢绑人，必须弄死。小世界内，仙雾缭绕的庭院中，叶晨漫步在石径上，两旁是奇花异草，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花香。这里是他专门为妃子们打造的乐园，有山有水，有亭台楼阁，更有各种娱乐设施。夫君，一道清脆的声音从前方传来，紫霄仙子快步走来。她今日换了一身淡紫色的轻纱长裙，裙摆飘逸，
将她高挑的身材勾勒得玲珑有致。长裙领口开得恰到好处，露出雪白的锁骨和深邃的沟壑，紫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在微风中轻舞飞扬。子潇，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叶晨走向他，目光在他身上停留片刻。经过这些天的调教，紫霄仙子身上的青涩已经褪去不少，多了几分成熟女人的韵味。月舞妹妹在湖心亭那边，我们想请夫君过去看看新做的秋千。紫霄仙子说着，脸颊微红，美眸中带着期待。秋千？叶晨眉头微挑，眼中闪过兴趣之色。是苏姐姐教我们做的，说是能让人心情愉悦。紫霄仙子拉着叶晨的手，朝湖心亭的方向走去。不过我们试了几次，总是掌握不好力道。她的声音越来越小，似乎有些不好意思。叶晨心中一动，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容。果然，女人的心思都很单纯。两人很快来到湖心亭，只见乐舞圣女正站在一架精美的秋千旁。那秋千用上好的仙木制成，坐板宽大舒适，2根绳索坚韧无比。乐舞圣女今日穿着一袭银白色的长裙，裙身点缀着点点星光，在阳光下闪闪发亮。长裙紧贴着她的身体，将她曼妙的曲线完美展现。特别是胸前的饱满，在长裙的包裹下呼之欲出，让人忍不住想要探索其中的奥秘。夫君来了！乐舞圣女见到叶晨，美眸中立刻绽放出光芒。她快步走来，主动挽住叶晨的另一只手臂。这秋千我们试了好多次，但总是荡不起来。叶晨看着眼前的秋千，又看看两位美人期待的眼神，心中了然。想学吗？我来教你们。他松开两女的手，走到秋千前，仔细检查了一番。谁先来？紫霄仙子和乐舞圣女对视一眼，都有些羞涩。我先来吧。乐舞圣女鼓起勇气，缓缓坐到秋千上。宽大的坐板能容纳2个人，她坐在左边，为叶晨留出了位置。夫君，你也坐上来吧。她的声音很轻，带着一丝颤抖。叶晨淡然一笑，在她身边坐下。瞬间，淡淡的体香传来，让他精神一振。紫霄，你来推我们。叶晨回头对紫霄仙子说道。紫霄仙子点点头，来到秋千后方，玉手轻轻搭在秋千背上。要开始了。他轻轻一推，秋千开始缓缓摆动。乐舞圣女紧张地抓住绳索，身体不由自主地靠向叶晨。放轻松，跟着节奏。叶晨一手搂住她的纤腰，感受着她身体的柔软。乐舞圣女娇躯一颤，心跳瞬间加速。秋千越荡越高，她不由得发出轻声的惊呼。夫君！她紧紧抱住叶晨的手臂，胸前的柔软紧贴着他的身体。叶晨感受着怀中美人的温香，心中升起一股燥热。别怕，有我在。他的声音低沉磁性，带着安抚的力量。紫霄仙子在后面推着秋千，看着两人亲密的样子，美眸中闪过一丝羡慕。紫霄，你累了吧？叶晨忽然开口，上来一起吧。紫霄仙子愣了一下，脸颊瞬间红透。这样可以吗？当然可以。叶晨拍了拍自己的大腿，坐这里。紫霄仙子犹豫了片刻，最终还是走上前来。她小心翼翼地坐在叶晨腿上，瞬间感受到男人身体的炽热。3人挤在一起，空气中弥漫着暧昧的气息。叶晨左拥右抱，心情大好。现在谁来推？乐舞圣女轻声询问，美眸中带着一丝狡黠。不用推了。叶晨眼中闪过一道金光，双脚轻点地面，强大的力量瞬间爆发，秋千猛地飞了起来。两女发出惊呼，紧紧抱住叶晨。秋千在空中画出完美的弧线，仿佛要飞向云端。阵阵香风扑面而来，让人心旷神怡。好刺激！紫霄仙子眼中满含兴奋，第一次体验这种感觉。乐舞圣女则是紧闭双眼，享受着这种飞翔的快感。累了吗？不知过了多久，叶晨轻声询问。两女都点点头，脸颊红润，呼吸急促。叶晨控制着秋千慢慢停下，但两女依然紧抱着他不肯松开。夫君，我们想在这里休息一会。乐舞圣女枕着叶晨的肩膀，声音带着一丝慵懒。这秋千这么舒服，就当床用好了。紫霄仙子也靠在叶晨怀中，闭上了眼睛。叶晨看着怀中的两位美人，心中涌起一股强烈的占有欲。阳光透过树叶的缝隙洒下来，在他们身上投下斑驳的光影，微风轻拂，带来阵阵花香。这一刻，时光仿佛停止了流淌。夫君，乐舞圣女忽然睁开眼睛，美眸中闪过一丝羞涩。怎么了？叶晨低头看着她，目光温柔。乐舞圣女红唇轻咬，似乎在做什么重要的决定。我想。她的声音越来越小，最后几乎听不见。叶晨心中了然，嘴角勾起一抹温柔的笑容。想什么？说出来。他的手轻抚着她的脸颊，动作轻柔如风。乐舞圣女闭上眼睛，心中做出了决定。我想要成为夫君真正的女人。她的话如蚊蝇般细小，
但在寂静的午后却异常清晰。紫霄仙子听到这话，娇躯也是一颤。她知道月舞妹妹说出了她心中同样的想法。叶晨眼中闪过一道炽热的光芒。既然你们都这么想，她的声音变得低沉，带着男人特有的磁性。那就如你们所愿。午后的阳光正暖，微风轻拂过湖面，秋千在树荫下轻轻摆动，发出轻微的咯吱声。2朵娇花在这个午后彻底绽放，从此属于了那个霸道而又温柔的男人。时间不知过了多久，当斜阳西下时，叶晨才搂着2位美人醒来。月舞圣女和紫霄仙子依偎在他身边，脸颊红润，眼中满含满足。夫君，我们永远都会跟着你。月舞圣女在他耳边轻语，声音带着前所未有的柔情。紫霄仙子也点点头，美眸中满含深情。我也是，这辈子都是夫君的人。叶晨看着身边的2位美人，心中涌起一股强烈的保护欲。放心，本弟子会保护好你们的。他的声音坚定有力，充满了承诺。远处，其他妃子们正在各自忙碌着，有的在修炼，有的在制作美食，有的在整理花园。整个小世界充满了温馨和谐的气氛。对了，夫君，明天不是要参加圣地大会吗？紫霄仙子忽然想起了什么，担心地询问。叶晨眼中闪过一道金光。放心，区几个圣地还不够本弟子收拾的。他的语气平淡，但其中蕴含的自信却让2女心中涌起安全感。有这样强大的夫君，他们还有什么好担心的？月舞圣女想起了太阴圣地，美眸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夫君，太阴圣地那边不用担心。叶晨轻抚着她的长发，明天本弟子就让他们知道敢打我女人主意的下场。他的声音中带着冰冷的杀意，让2女都感到一阵心悸。夜幕降临，小世界中灯火通明。叶晨带着2位美人回到宫殿，准备迎接明天的圣地大会。这座悬浮在星空中的巨大建筑群宛如一座仙宫，7座华丽的宫殿环绕着中央的议事大殿，每一座都代表着一个圣地的威严。金色的太阳宫辉煌如昼，银色的太阴宫冷艳如月，紫光萦绕的瑶光宫神秘莫测，星辉点点的北斗宫浩瀚如海，而位于东方的瑶池宫则如一朵绽放的仙莲，清雅出尘。叶晨和瑶心乘坐着一艘华美的仙舟，缓缓驶向瑶池宫的停泊港。弟弟，待会见到其他圣地的人，你可要小心应对。瑶心身穿一袭淡青色的宫装，领口处绣着朵朵白莲，高挑的身材在宫装的勾勒下显得玲珑有致，一头乌黑长发用一根碧玉簪束起。她美眸中闪过一丝担忧。姐姐放心。叶晨淡然一笑，身穿一袭黑色锦袍，胸前绣着金色的龙纹。年仅18岁的她，容貌俊美如谪仙，眉宇间却带着与年龄不符的霸气。区几个圣地还不够我一个人收拾的。仙舟停靠在瑶池宫的港口，2人刚一下船，就有几名瑶池圣地的弟子前来迎接。见过圣主，见过叶公子。领头的是一名20岁出头的女弟子，身穿淡蓝色的弟子服。她容貌清秀，身材修长，眉眼间带着几分英气。碧柔师姐，这些天圣地可有什么动静？瑶心温和地询问。回圣主，太阴圣的派了不少探子来打听叶公子的消息。名叫碧柔的女弟子恭敬回答。另外，其他几个圣地的天才弟子已经陆续到达。哦，都有谁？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太阳圣地的太子金阳天，地仙境5层修为。碧柔详细汇报着。太阴圣地的圣女月离，地仙境4层，据说容貌绝世。瑶光圣地的圣子瑶光星，地仙境4层。北斗圣地派出了北斗7星之首天书，地仙境3层。万出圣地的圣女万出雪，地仙境3层。永恒圣地的圣子永恒天，地仙境4层。听完汇报，叶晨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容。有趣，看来各大圣地都派出了最强的年轻一代。他心中已经开始期待即将到来的碰撞了，特别是那些圣女们，听起来都很有收藏价值。瑶心看出了叶晨眼中的异样，无奈地摇了摇头。弟弟，你该不会又在打什么坏主意吧？姐姐多想了。叶晨哈哈一笑，我只是想见识一下其他圣地的风采而已。2人说话间已经来到了瑶池宫的会客厅，厅内装饰典雅，仙雾缭绕，一股淡淡的莲花香气扑面而来。圣主，叶公子，请用茶。几名侍女端上了香茗，她们都是瑶池圣地的精英弟子，容貌清丽，举止优雅。叶晨的目光在他们身上扫过，眼中闪过一丝欣赏。系统签到。叮，签到中央古星成功，恭喜宿主获得天仙丹10。叶晨眼中闪过惊喜之色，天仙丹能够帮助地仙境突破到天仙境，看来今天的收获会很丰厚。就在这时，外面传来一阵喧哗声。太阳圣地金阳天求见瑶心圣主。
一道洪亮的声音响彻整个瑶池宫，声音中带着明显的挑衅意味。姚兴眉头微皱，美眸中闪过一丝不悦。这个金阳天还真是嚣张。叶晨淡然一笑，既然有人主动送上门来，那就见见吧。他心中已经有了计划，这次圣地大会正是他立威的好机会。很快，一行人走进了会客厅，为首的是一名看起来25岁左右的青年，他身穿金色的道袍，胸前绣着一轮烈日，容貌英俊，但眉宇间带着傲慢之色，身材高大魁梧，浑身散发着如烈日般炽热的气息。地仙境5层的修为毫不掩饰地释放出来。在下太阳圣地太子金阳天，见过瑶星圣主。金阳天拱手行礼，但礼数中明显带着敷衍。他的目光很快落在了叶晨身上，这位想必就是传说中的叶公子了。他的眼中闪过一丝轻蔑。听闻叶公子年纪轻轻就有地仙1层修为，实在让人佩服。话虽如此，但语气中的讥讽意味却非常明显。在金阳天身后还跟着几名太阳圣地的弟子，其中有一名女弟子格外引人注目。她看起来20岁出头，身穿金红色的长裙，长裙领口开得很低，露出雪白的锁骨和深邃的沟壑，容貌倾国倾城，一头金色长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身材高挑丰满，每一寸肌肤都散发着诱人的光泽，特别是那双眼睛如太阳般炽热明亮。这位是我们太阳圣地的圣女金青舞。金阳天介绍道，地仙1层修为，被誉为太阳圣地1000年来最美的圣女。金青舞微微点头，算是打招呼，但她的眼中同样带着高傲之色，显然对这次的拜访并不感兴趣。叶晨看着眼前的金青舞，眼中闪过一丝兴趣。这个女子的容貌确实不错，身材也很有料，收入后宫倒是个不错的选择。金阳天太子远道而来，不知有何指教。姚兴开口询问，语气中带着淡淡的不悦。姚兴圣主，实不相瞒，金阳天眼中闪过一丝金光。各大圣地对叶公子的实力都很好奇，所以在下想要领教一下叶公子的高招。他的话音刚落，会客厅内的气氛瞬间变得紧张起来。姚兴脸色一沉，金阳天，你这是要在我瑶池圣地挑事吗？姚兴圣主误会了。金阳天连忙摆手，在下只是想和叶公子切磋一下，并无恶意。而且听闻叶公子也是个爽快人，应该不会拒绝这种小小的切磋吧。他的眼中闪过挑衅之色，显然是想要试探叶晨的真实实力。叶晨缓缓站起身，嘴角勾起一抹冷笑，切磋？本弟子从不与蝼蚁切磋。轰！恐怖的威压瞬间爆发，如山海般汹涌而出。金阳天首当其冲，脸色瞬间变得惨白。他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恐惧，这股威压竟然比他见过的天仙境强者还要恐怖。地仙1层怎么可能有如此恐怖的威压？金青舞美眸中满含震撼，他能清楚地感受到叶晨的修为确实只有地仙1层，但这股威压却让他感到窒息。你到底是什么人？金阳天咬牙询问。叶晨眼中闪过一道冷光，本弟子是什么人，还轮不到你来过问。威压再次加重，金阳天双膝一软，直接跪倒在地，饶命！他现在终于明白自己这次是踢到铁板了。看在太阳圣地的面子上，本弟子饶你一命。叶晨收起威压，冷然说道，但是下不为例，再有下次，本弟子不介意让太阳圣地换个太子。金阳天如蒙大赦，连忙爬起来，多谢叶公子大恩。他现在只想赶紧离开这个鬼地方，但叶晨的声音再次响起，慢着。金阳天身体一僵，回头看向叶晨，既然来了，就不要急着走。叶晨的目光落在金青舞身上，这位金青舞圣女，本弟子很感兴趣，不如留下来陪本弟子喝杯茶。此言一出，全场寂静。金阳天瞪大了眼睛，完全没想到叶晨会说出这样的话。金青舞娇躯一震，美眸中闪过复杂的神色，他没想到事情会发展到这个地步。叶公子，这……金阳天想要拒绝，但话到嘴边却说不出来。怎么？太阳圣地看不起本弟子？叶晨眼中闪过危险的光芒，还是说你们觉得本弟子配不上你们的圣女？金阳天额头上冷汗直流，如果拒绝，恐怕今天就走不出瑶池圣地了。如果答应，回去后怎么向圣主交代？就在他犹豫不决的时候，金青舞忽然开口，金青舞愿意留下。金阳天震惊地看着金青舞，完全没想到他会主动答应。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惊讶，随即露出满意的笑容。很好，本弟子果然没有看错人。他缓缓走向金青舞，眼中满含欣赏之色。从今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妃子。金青舞银牙轻咬，美眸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金阳天脸色阴沉如水，但他现在什么都不敢说，
只能眼睁睁看着金青武走向叶晨。金阳天，你可以滚了。叶晨头也不回地说道。记住告诉你们圣主，本弟子收了你们的圣女，如有不服，尽管来瑶池圣地找我。金阳天咬牙切齿，但最终还是带着剩下的弟子离开了。会客厅内只剩下叶晨、姚心和金青武三人。金青武，你不后悔吗？姚心好奇地询问。金青武摇了摇头。圣主，我能感觉到叶公子是个真正的强者，跟着强者总比在太阳圣的待着要好。他的声音中带着坚定。很好，聪明的女人总是更受欢迎。从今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第86位妃子，以后就改口叫夫君。金青武娇躯轻颤，心跳不由得加速起来。夫君，他轻声呼唤，声音中带着一丝试探。叶晨满意的点了点头。怪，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女人了。就在这时，外面再次传来通报声：太阴圣地使者求见。姚心眉头微皱，太阴圣地的人也来了。叶晨眼中闪过一道金光，有趣，看来今天会很热闹。很快，一行人走进了会客厅，为首的是一名中年美妇，看起来40岁左右。她身穿银白色的宫装，容貌绝美，身材丰满，一头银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眉宇间带着威严之色。天仙境2层的修为毫不掩饰地释放出来。姚心圣主，在下太阴圣地圣主月璇儿。他开口说道，声音清冷如月。特来讨要我太阴圣地的圣女月舞。叶晨看着眼前的月璇儿，眼中闪过一丝兴趣。这个女人不仅容貌绝美，身材也很有料。月璇儿的银白宫装紧贴着她丰满的身躯，勾勒出完美的曲线，胸前饱满挺拔，腰肢纤细如柳，臀部浑圆翘挺，那种成熟女人特有的韵味从骨子里散发出来，让在场的男人都忍不住多看几眼。她的肌肤白皙如雪，在银发的映衬下更显得圣洁动人。那双凤眸中透着岁月沉淀的智慧，却又带着女人天生的妩媚。叶晨的目光在她身上停留了片刻，眼中闪过一丝玩味。太阴圣地的圣主亲自前来，真是让瑶池圣地蓬荜生辉。月璇儿察觉到叶晨的目光，眉头微蹙。她活了这么多年，什么样的男人没见过？这个年轻人眼中的那种赤裸裸的欣赏，让她心中升起一丝不悦。阁下就是叶晨。月璇儿的声音依然清冷。听说我太阴圣地的圣女在你手中。月舞确实在本弟子这里。叶晨毫不避讳，不过现在她已经是本弟子的女人了。月璇儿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放肆！月舞是我太阴圣地的圣女，岂容你如此轻薄？她身上的天仙境2层威压瞬间爆发，整个会客厅的温度都下降了几分。叶晨却是淡然一笑。月圣主，你这话说的就不对了。月舞是自愿跟着本弟子的，可不是本弟子强迫的。而且叶晨的目光再次在月璇儿身上游走，本弟子觉得比起月舞那个小丫头，月圣主你更有魅力呢。此言一出，月璇儿的脸色更加难看。登徒子，金阳武在一旁看着这一幕，心中五味杂陈。他刚刚才成为叶晨的妃子，现在又来了一个更加成熟美艳的女人。姚心则是饶有兴致地看着这场好戏，他很好奇叶晨会如何处理这个局面。月璇儿圣主，月舞已经是本弟子的妃子了。叶晨缓缓站起身。你来讨要是什么意思？月璇儿美眸中闪过愤怒的火焰。叶晨，你强抢我太阴圣地圣女，真当我太阴圣地好欺负吗？天仙境2层的威压瞬间爆发，但下一秒更加恐怖的威压碾压而来。这股威压他只在天仙境6层以上见过。太阴圣地确实好欺负。叶晨眼中闪过冷光。不信的话你可以试试。月璇儿身体在威压下瑟瑟发抖。既然来了，就不要急着走。叶晨忽然收起威压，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容。圣主容貌绝美，身材也很不错，不如也留下来陪本弟子喝杯茶。此言一出，月璇儿娇躯一夹。糟了，叶晨竟然连他都不放过。圣主容貌绝美，身材也很不错，本弟子甚是喜欢。叶晨的目光毫不掩饰地在月璇儿身上游走着，那种赤裸裸的欣赏让在场的人都感到了空气中的暧昧。月璇儿的银白宫装在灯火下泛着淡淡光泽，紧贴的衣料勾勒出她成熟女人的完美曲线。丰满的胸前随着她急促的呼吸微微起伏，纤细的腰肢在宽松的腰带束缚下显得更加诱人。你这个登徒子！月璇儿咬牙切齿，美眸中燃起怒火。她堂堂太阴圣地圣主，何时被人如此轻薄过？登徒子！叶晨轻笑一声，本弟子只是实话实说罢了。月圣主这身材，比起你们太阴圣地那些小丫头可强太多了。金阳武在一旁看得心惊胆战，他刚刚才成为叶晨的妃子，现在又来了一个更加成熟美艳的女人，而且这个女人还是天仙境2层的圣地之主。叶晨，你别太过分。
月雪儿声音发颤，不知是因为愤怒还是因为羞耻。过分。叶晨慢慢走向月雪儿，本弟子还没开始呢。既然你亲自送上门来，那就别怪本弟子不客气了。姚兴在一旁看得津津有味，他很想知道叶晨到底要怎么收拾这个太阴圣地的圣主。你想做什么？月雪儿下意识后退一步，却发现自己的修为在叶晨面前根本不够看。叶晨的话音刚落，整个会客厅的气氛瞬间凝固。月雪儿娇躯一颤，美眸中闪过惊怒之色。她活了这么多年，还是第一次遇到如此胆大包天的男子。叶晨，你不要太过分。月雪儿银牙紧咬，天仙境2层的修为全力爆发，银白色的仙力如潮水般涌出，整个会客厅的温度骤降。然而下一秒，更加恐怖的威压碾压而来。轰！叶晨身上爆发出的威压竟然比天仙境3层还要恐怖，瞬间将月雪儿的仙力压得粉碎。区天仙2层也敢在本弟子面前放肆？叶晨缓缓站起身来。你到底是什么修为？月雪儿咬牙询问。本弟子的修为还轮不到你来过问。叶晨冷笑一声，心中却是暗自盘算。现在的他虽然只有地仙1层，但凭借系统奖励的强大底蕴，确实可以碾压天仙2层的存在。不过想要彻底震慑这些圣地，还需要更强的实力。想到这里，叶晨心念一动，系统，我要服用天仙丹突破。定，检测到宿主拥有天仙丹时，是否全部服用？全部服用。叶晨毫不犹豫地选择了确认。轰！10枚天仙丹瞬间在叶晨体内炸开，恐怖的药力如山洪爆发般涌遍全身。叶晨的身体瞬间变成了一个巨大的熔炉，无数道金色光芒从毛孔中射出，整个瑶池宫都在这股威压下颤抖不已。这是在突破境界。月雪儿瞪大了眼睛，满脸不可置信。叶晨竟然在他面前突破了，而且还是从地仙1层直接突破到天仙境，这简直颠覆了他的认知。轰隆隆，10枚天仙丹的药力在叶晨体内疯狂炸开，恐怖的能量如决堤洪水般冲刷着他的经脉。砰！地仙境2层，月雪儿的眼睛瞪得更大了。这小子真的在突破，而且速度快得吓人。金青武在一旁看得目瞪口呆，小嘴微张，完全说不出话来。他刚才还在想，叶晨虽然实力不错，但毕竟只是地仙1层，和他这个地仙3层的圣女还是有差距的。结果人家直接当着他的面开始疯狂突破。砰砰！地仙境3层，地仙境4层，姚兴也被震撼到了。他知道自己这个逆天弟弟修炼速度惊人，但这种当场突破的场面还是第一次见到。这小子真是个怪物。姚兴心中暗想，脸上却露出骄傲的笑容。月雪儿的脸色已经彻底变了，从最初的不可置信到现在的惊恐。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他见过无数天才，最妖孽的也不过是3-5年内连升几个小境界，像叶晨这种几个呼吸间就突破几层的，闻所未闻。砰砰砰！地仙境5层，地仙境6层，地仙境7层。金青武的小脸已经完全苍白了。他原本地仙3层的修为，在太阳圣地也算顶尖天才，结果叶晨眨眼间就超过他4个小境界。这还是人吗？金青武喃喃自语，声音都在颤抖。而最恐怖的还在后面。当叶晨冲破地仙境9层的壁垒时，天空中忽然乌云密布，雷光闪烁。天劫，突破天仙境的天劫。疯了，真的疯了。月雪儿彻底失态了，从地仙1层直接突破到天仙境，这根本不符合修炼常理。轰！一道粗如水桶的雷电从天而降，直接劈向叶晨。然而叶晨只是冷哼一声，竟然伸手应接天雷。雷电在他手中如玩具般被揉捏成团，然后随手甩掉。就这，叶晨撇撇嘴，天劫也不过如此。月雪儿的世界观彻底崩塌了。应接天雷，这踏马还是人吗？连续9道天雷全被叶晨轻松化解，天空中的劫云也识趣的散去。轰！叶晨身上的气息却越来越恐怖，仿佛要将整个星空都撕裂。他体内的每一个细胞都在疯狂蜕变，骨骼、血肉、神魂都在向更高层次进化。地仙境和天仙境之间有着天壤之别。天仙境寿命悠久，神通广大，一念之间可移山填海。开！天仙境1层，恐怖的威压席卷整个中央古星，所有圣地的强者都感受到了这股可怕的气息。这是天仙境1层？不对，这股威压像仙君，到底是哪位强者在突破？各大圣地的高层纷纷探出神念，想要查探威压的来源。当他们发现威压来自瑶池宫时，全都震惊了。瑶池圣地什么时候有这么恐怖的存在？
恭喜宿主成功突破天仙境1层，实际战力可战仙君1层。宿主现已无敌于星空古路第1层天。叶晨缓缓睁开眼睛，眼中闪过一道璀璨的仙光。现在的他已经是真正的天仙境强者，而且凭借系统的强大底蕴，他的实际战力可以媲美仙君1层。在这星空古路第1层天，他已经是真正的无敌存在。现在你还觉得本弟子配不上你吗？叶晨看向月雪儿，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容。月雪儿娇躯颤抖，美眸中满含震撼。天仙境1层，而且还是如此年轻的天仙境强者，这样的存在就算是在整个星空古路也是凤毛麟角的存在。月雪儿圣主，现在你有2个选择。叶晨缓缓走向月雪儿，眼中闪过危险的光芒。第一，主动成为本弟子的妃子；第二，本弟子强行让你成为我的妃子。月雪儿银牙紧咬，心中涌起强烈的屈辱感。他堂堂太阴圣地的圣主，竟然被一个18岁的少年如此羞辱叶晨，你不要太过分。月雪儿咬牙说道，我太阴圣地绝不会屈服于你。叶晨眼中闪过一道冷光。很好，看来你选择了第2种。话音刚落，叶晨身形一闪，瞬间出现在月雪儿面前。你……月雪儿还没来得及反应，就感觉体内的仙力被一股强大的力量封印。封仙指，叶晨一指点出，直接封住了月雪儿的修为。失去了天仙境2层的修为，月雪儿瞬间变成了普通人。叶晨，你敢！月雪儿惊怒交加，但却发现自己根本无法调动体内的仙力。本弟子有什么不敢的？叶晨冷笑一声，伸手将月雪儿拉入怀中。月雪儿娇躯一颤，感受着男人身体的炽热，心跳不由得加速起来。既然你不愿意主动，那本弟子就只能强来了。叶晨的声音在月雪儿耳边响起，带着男人特有的磁性。月雪儿想要挣扎，但失去了修为的她根本不是叶晨的对手。叶晨，你这个混蛋！月雪儿咬牙切齿，美眸中闪过屈辱的泪光。混蛋！叶晨哈哈一笑，本弟子就是混蛋，你能怎么样？他心念一动，直接将月雪儿和金青武带入了小世界。小世界内，苏婉清等85位妃子正在各自的宫殿中，感受到叶晨的到来，他们纷纷赶了过来。晨儿，你突破了！苏婉清最先赶到，感受到叶晨身上强大的气息，美眸中满含惊喜。师尊，我现在已经是天仙境1层了。叶晨温柔地看着苏婉清，而且我又带来了2个新妹妹。他指了指怀中的2家人。苏婉清眼中闪过一丝惊艳，这个女人的容貌确实绝美，而且身上散发着成熟女人特有的韵味。这2位是？苏婉清温和地询问。太阴圣地的圣主月雪儿，太阳圣地的圣女金青武。叶晨介绍道，从今以后她们就是我的妃子了。月雪儿听到这话，心中涌起强烈的屈辱感。她堂堂太阴圣地的圣主，竟然成了别人的妃子，而且还是第87个。我不会屈服的。月雪儿咬牙说道，眼中满含不屈。叶晨冷笑一声，直接将月雪儿带到了一座偏僻的宫殿。既然你不愿意屈服，那本弟子就让你彻底屈服。他挥手布下禁制，将月雪儿的手脚都束缚起来。叶晨，你这个禽兽！月雪儿惊怒交加，但却无法挣脱束缚。禽兽！叶晨眼中闪过一道邪光，本弟子今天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禽兽。月雪儿娇躯一颤，心中涌起强烈的恐惧。他知道今天自己恐怕在劫难逃了。4个时辰后，月雪儿瘫软在床上，美眸中满含屈辱的泪水。他没想到自己竟然会有这样的一天。堂堂太阴圣地的圣主，竟然被一个18岁的少年如此羞辱。现在你还觉得本弟子是禽兽吗？叶晨坐在床边，看着月雪儿凌乱的样子，心中涌起强烈的征服感。月雪儿没有回答，只是默默地流着眼泪。从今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女人。叶晨伸手轻抚着月雪儿的脸颊，好好表现，本弟子不会亏待你的。月雪儿依然没有说话，但心中却涌起复杂的情绪。她发现自己竟然对叶晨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厌恶。月雪儿躺在床上，凝视着天花板上的雕花纹路，心中五味杂陈。刚才发生的一切让她对自己产生了深深的困惑。作为太阴圣地的圣主，她本应该对叶晨的所作所为感到愤怒和屈辱，可是现在她的心情却复杂的让她自己都无法理解。那种被彻底征服的感觉，竟然让她内心深处涌起了一种前所未有的满足感。这个发现让月雪儿震惊不已，她从未想过自己会有这样的反应。我这是怎么了？月雪儿在心中问自己，但得不到答案。叶晨的手段确实霸道，但不得不承认，他的技巧让他体验到了从未有过的快感。那种被完全掌控的感觉，竟然让他产生了一种奇异的安全感。更让他震惊的是，在叶晨的怀抱中，他感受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温暖。
这个男人虽然霸道，但在温柔的时候却让他的心跳得厉害。月雪儿想起刚才叶晨轻抚她脸颊时的温柔眼神，心中竟然涌起了一丝甜蜜。这种感觉让她害怕，也让她困惑。难道我真的被他口服了？月雪儿苦笑一声，眼中闪过复杂的光芒。她试图告诉自己这只是身体的本能反应，但内心深处却清楚地知道事情并非这么简单。叶晨身上那种强大的魅力确实让她感到心动。这个18岁的少年不仅拥有强大的实力，更有着让女人沉沦的魅力。月雪儿不得不承认，自己已经被他彻底征服了，不仅仅是身体，连心也开始动摇。也许跟着他也不是什么坏事。月雪儿喃喃自语，眼中的抗拒之色渐渐消散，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复杂的认命。离开月雪儿的宫殿后，叶晨又来到了金青武的住处。金青武正坐在窗前梳理着一头金发，看到叶晨进来，脸颊瞬间红了。夫君，他轻声呼唤，声音中带着一丝羞涩。青武，你愿意成为本弟子真正的女人吗？叶晨走到金青武面前，温柔地询问。金青武点了点头，美眸中满含深情。我愿意，夫君。他的声音很轻，但却充满了坚定。叶晨满意的点了点头，将金青武拉入怀中。与强行征服月雪儿不同，金青武是心甘情愿的，这让叶晨心中涌起不同的感觉。8个时辰后，金青武依偎在叶晨怀中，脸颊红润，眼中满含满足。夫君，我永远都是你的女人。他在叶晨耳边轻语，声音带着前所未有的柔情。叶晨轻抚着他的长发，心中很是满意。青武，你不会后悔的。接下来的1个月，叶晨彻底沉浸在温柔乡中，他轮番宠幸着自己的87位妃子，享受着无上的快乐。苏婉清依然是那个温柔的师尊，每次都会主动迎合叶晨的需要。林雪瑶、慕容雪儿、上官婉儿等人也都争相讨好叶晨，就连新来的乐舞圣女和金青舞也很快融入了这个大家庭。只有月雪儿依然保持着高冷的态度，但叶晨知道他心中的坚冰正在慢慢融化。这1个月里，叶晨不仅享受了无上的快乐，修为也在稳步提升。天仙境1层的境界越发稳固，实际战力更是达到了仙君1层巅峰的程度。在这星空古路第1层天，他已经是真正的无敌存在。月末的一个夜晚，叶晨独自来到月雪儿的宫殿。月雪儿正坐在床边，一头银发如瀑布般垂下，在月光下闪闪发亮。还在生气？叶晨坐到月雪儿身边，温柔地询问。月雪儿没有回答，但也没有躲避。雪儿，我知道你心中还有怨气。叶晨伸手将月雪儿拉入怀中，但你要知道，跟着我比在太阴圣地要好得多。月雪儿娇躯一颤，终于开口说话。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她的声音很轻，带着一丝委屈。因为我喜欢你。叶晨的回答很简单，但却让月雪儿心中涌起异样的感觉。喜欢？月雪儿苦笑一声，你这样的人会喜欢谁？我确实喜欢你。叶晨认真地说道，不仅是你的容貌，还有你的性格。像你这样有骨气的女人，我见过的不多。月雪儿听到这话，心中的坚冰终于开始融化。她抬起头，看着叶晨英俊的脸庞，眼中闪过复杂的情绪。叶晨，夫君。她终于改了口，声音中带着一丝颤抖。叶晨眼中闪过惊喜之色。雪儿，你终于愿意接受我了。月雪儿点了点头，美眸中满含深情。既然已经是你的女人，我又何必继续抗拒？她的声音很轻，但却充满了坚定。叶晨心中涌起强烈的满足感。经过1个月的努力，他终于口服了这个高傲的女人。雪儿，我不会让你失望的。叶晨温柔地吻了吻月雪儿的额头，从今以后，你就是我最真爱的女人之一。月雪儿依偎在叶晨怀中，心中思绪万千。也许跟着这个男人真的不是什么坏事。1个月的庆祝聚会终于结束了。叶晨看着自己的87位妃子，心中涌起强烈的满足感。现在的他不仅实力达到了天仙境1层，后宫也越发庞大。更重要的是，他成功口服了月雪儿这样高傲的女人。接下来，太阳圣地烈阳神山，金阳天踉踉跄跄地冲进圣地大殿，脸色惨白如纸。大殿内金辉万丈，一尊身穿金袍的中年男子端坐主位，正是太阳圣地圣主金烈阳。他容貌威严，双眸如烈日般炽热，浑身散发着天仙境3层的恐怖威压。父亲，金阳天跪倒在地，声音颤抖。出什么事了？青武呢？金烈阳眉头一皱，他派儿子去瑶池圣地试探，怎么只回来1个人？青武他被那个叶晨强行掳走了。金阳天咬牙切齿，眼中满含屈辱。什么？金烈阳猛地站起身，身上的威压瞬间爆发，整座大殿都在颤抖，无数金色符文闪烁。那个叶晨竟敢如此胆大包天！我太阳圣地的圣女，岂是他想抢就抢的？金烈阳怒火冲天，
声音如雷鸣般响彻整个圣地。父亲，那个叶晨实力恐怖，我根本不是对手。金阳天颤声说道，他的威压比天仙境3层还要可怕。天仙境3层，金烈阳眼中闪过震惊之色，一个18岁的少年怎么可能有如此修为？就在这时，一道苍老的声音从大殿深处传来，烈阳，发生何事如此愤怒？一名白发老者缓缓走出，他身穿金色道袍，容貌苍老但精神矍铄，浑身散发着如山岳般厚重的气息，赫然是天仙境9层的存在。见过太上长老。金烈阳连忙行礼，这位正是太阳圣地的太上长老金无极，活了30万年的老怪物。太上长老，瑶池圣地出了一个叫叶晨的妖孽，不仅实力恐怖，还强抢了我们的圣女。金烈阳愤怒地说道。金无极眼中金光一闪，哦，详细说说。金阳天将事情经过详细汇报了一遍，包括叶晨恐怖的威压。金无极眉头紧皱，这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太上长老，千真万确，我亲眼所见。金阳天急忙说道。金无极沉默片刻，眼中杀意涌现。无论如何，敢动我太阳圣地的人，必须付出代价。姬仙中，召集所有长老。轰隆隆，一声古老的钟声响彻天地，整个太阳圣地都震动起来。无数道流光从各个山峰飞来，全都是太阳圣地的高层强者。与此同时，太阴圣地月华神山冰冷的宫殿内，几名太阴圣地的长老正在商议要事。忽然一名弟子慌张地冲了进来，诸位长老，大事不好了，圣主失踪了。什么？几名长老同时站起，脸色大变。为首的是一名中年美妇，身穿银色宫装，容貌绝美。她正是太阴圣地的大长老月如霜，天仙境7层修为。怎么回事？圣主不是去瑶池圣地了吗？月如霜冷声询问。回长老，圣主确实去了瑶池圣地讨要月武圣女，但是到现在都没有回来，而且完全联系不上。弟子颤声说道，我们派去的探子传回消息，说圣主被那个叶晨强行掳走了。混账！月如霜银牙紧咬，美眸中寒光闪烁。叶晨这个小畜生，先是抢走月武，现在连圣主都敢动手，真是胆大包天。大长老，现在怎么办？其他长老纷纷询问。月如霜眼中杀意涌现。姬仙中，召集所有强者，这次必须让瑶池圣地付出血的代价。轰隆隆，太阴圣地的仙钟也响了起来，钟声冰冷刺骨，传遍整个星域。很快，两大圣地的高层齐聚。太阳圣地这边，除了圣主金烈阳，还有3位太上长老，10几位天仙境强者。太阴圣地那边，大长老月如霜带头，同样有2位太上长老和10几位天仙境强者。两大圣地的强者会合后，声势浩大的吓人。诸位，今日瑶池圣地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金无极声音如雷，否则就让瑶池圣地从星空古路除名。没错，敢动我们的人就是找死。月如霜寒声说道。两大圣地的强者纷纷祭出飞剑、法宝，浩浩荡荡地朝瑶池圣地杀去。瑶池圣地，叶晨正在小世界中享受着温柔乡，忽然感受到外界的异动，他心念一动，神识扫向外界。这一扫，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惊讶。天空中密密麻麻的身影遮天蔽日，黑压压一片，望不到边际。数万名仙人境修士驾驭着各色飞剑悬浮在瑶池圣地上空，剑光闪烁，杀气冲天。每一柄飞剑都散发着凌厉的剑意，万剑齐鸣，声震九霄。在这数万仙人境修士的前方，100余艘巨大的飞舟横沉虚空。这些飞舟长达1000丈，通体散发着古朴的光泽，每一艘都雕龙画凤，气势恢宏。飞舟之上，地仙境强者端坐其中，威压如山岳般厚重。而在最前方，30几道身影凌空而立，每一个都散发着恐怖的气息。这些人正是两大圣地的天仙境老祖宗，他们身后光环闪烁，仙力澎湃，随便一个都能移山填海。为首的几人气息最为恐怖，赫然都是天仙境9层的存在。太阳圣地的修士身穿金色道袍，飞剑也是金光闪闪，宛如一轮烈日悬空。太阴圣地的人则是银装素裹，飞剑寒光凛凛，散发着冰冷的气息。有意思，终于来了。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他早就料到会有这一天。小世界内，苏婉清等妃子们都感受到了外界的威压，纷纷色变。夫君，外面怎么了？苏婉清担心地询问。没事，只是一些不长眼的蝼蚁来送死罢了。叶晨淡然说道。你们在这里等着，我去处理一下。说完，叶晨身形一闪，离开了小世界。瑶池圣地外，天空中两大圣地的强者排成战阵，威压如山岳般压向瑶池圣地。瑶池圣地的人听着，立刻交出叶晨，否则今日就是你们的末日。
金无极的声音响彻天地，带着不容拒绝的霸道。瑶池圣地内，所有弟子都瑟瑟发抖。面对两大圣地数十位天仙境强者的威压，他们根本承受不住。完了，我们瑶池圣地这次真的完了。两大圣地联手，谁能抵挡？都是那个叶晨惹的祸，现在要害死我们所有人。许多弟子心中绝望，甚至开始埋怨叶晨。姚兴站在圣女峰上，看着天空中密密麻麻的敌人，脸色凝重。虽然他相信叶晨的实力，但面对如此多的天仙境强者，心中也不免担忧。就在这时，一道淡然的声音响起：区两个圣地也敢在本弟子面前放肆。叶晨的身影出现在瑶池圣地上空，白衣飘飘，气质超然。看到叶晨出现，两大圣地的强者眼中都闪过杀意。叶晨，你终于出现了！金无极怒喝道：立刻交出我太阳圣地的圣女，还有我太阴圣地的圣主。月如霜也寒声说道。叶晨淡然一笑，目光扫过天空中的众多强者，交出！他们现在都是本弟子的女人，凭什么交给你们？放肆！金无极怒不可遏，身上天仙境9层的威压全力爆发。小畜生，今日本座就让你知道什么叫低调做人。他一掌拍出，恐怖的金色掌印遮天蔽日，朝叶晨轰去。这一掌蕴含着天仙境9层的全部力量，足以轰碎一座山脉。瑶池圣地的弟子们看到这一幕，全都绝望地闭上了眼睛。然而下一秒，叶晨缓缓抬起右手，食指轻点，破天指，轰！一道璀璨的指芒破空而出，瞬间洞穿了金色掌印。指芒去势不减，直接轰在金无极身上。啊！金无极发出一声惨叫，身体瞬间炸开，化作血雾飘散。一位活了30万年的天仙境9层强者就这样被一指秒杀。天地寂静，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满脸不可置信。这怎么可能？金无极太上长老竟然被一指秒杀，这个叶晨到底是什么怪物？两大圣地的强者全都震惊了，心中涌起强烈的恐惧。月如霜更是脸色惨白，娇躯颤抖。他万万没想到叶晨的实力竟然恐怖到这种程度。现在你们还想要本弟子教人吗？叶晨淡然询问，声音中带着讥讽。金烈阳咬牙切齿，眼中满含愤怒。叶晨，你杀了我太阳圣地的太上长老，今日不死不休！所有人听令，布阵！两大圣地的强者纷纷祭出法宝，布下大阵。数十位天仙境强者联手，威力何等恐怖！整个星空都在颤抖，无数星辰摇摇欲坠。蝼蚁再多，也还是蝼蚁。叶晨摇了摇头，眼中闪过失望之色。既然你们找死，那本弟子就成全你们。他再次抬起右手，这次不是一根手指，而是5根手指同时点出，5倍破天指，轰轰轰轰轰，5道璀璨的指芒同时射出，每一道都有刚才那一指的威力。指芒所过之处，虚空破碎，法则崩坏不。两大圣地的强者纷纷惊恐的大叫，但已经来不及了。砰砰砰，连续的爆炸声响起，又有5位天仙境强者被瞬间秒杀，其中包括太阳圣地的一位太上长老和太阴圣地的一位太上长老。逃！快逃！剩下的强者终于崩溃了，纷纷四散而逃。但叶晨怎么可能让他们逃走？想走，晚了。叶晨身形一闪，瞬间出现在逃跑的人群中。破天指连续施展，每一指都能秒杀一位天仙境强者。短短几个呼吸间，两大圣地带来的数十位天仙境强者就被叶晨屠杀了大半，只剩下金烈阳、月如霜等寥寥几人，瑟瑟发抖地跪在虚空中。饶命！金烈阳这位太阳圣地的圣主，此时哪还有半点威严，完全被吓破了胆。月如霜也好不到哪去，美眸中满含恐惧。瑶池圣地内，所有弟子都看呆了。刚才还威风凛凛的两大圣地联军，转眼间就被叶晨杀得片甲不留。这种实力简直超出了他们的认知，太强了！这就是我们瑶池圣地的底牌吗？有圣主的弟弟在，我们瑶池圣地必将成为星空古路第一势力。弟子们从绝望转为狂热，眼中满含崇拜。现在你们还有什么话说？叶晨俯视着跪在地上的几人，声音冰冷。叶公子，是我们有眼无珠，冒犯了您。金烈阳颤声说道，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饶我们一命。饶你们？叶晨冷笑一声，刚才你们不是要灭我瑶池圣地吗？我们错了，真的错了。金烈阳连连磕头，额头都磕破了。叶晨冷冷的一笑，你们不是知道错了，你们是知道自己要死了。今日太阳圣地、太阴圣地当灭，就当我叶晨踏入星空古路一层天，给其他4个圣地的见面礼。今日太阳圣地、太阴圣地当灭。叶晨的话音落下，
整个天地都陷入了死寂。金烈阳和月如霜瑟瑟发抖地跪在虚空中，额头冷汗如雨。他们万万没想到，自己带着2大圣地的精锐前来兴师问罪，结果却踢到了这样一块铁板。叶公子，我们知错了，求您饶我们一命。金烈阳声音颤抖，哪还有半分圣主的威严？饶命！叶晨冷笑一声，眼中杀意如实质般涌出。你们刚才不是要灭我瑶池圣地吗？现在知道求饶了？晚了。话音刚落，叶晨五指张开，对准了天空中密密麻麻的2大圣地大军。万倍破天指！轰！一道璀璨到极致的指芒冲天而起，瞬间在空中化作万道细小的指芒，如天女散花般洒向2大圣地的数万修士。不！金烈阳发出绝望的嘶吼。逃啊！月如霜美眸中满含恐惧，但一切都太晚了。砰砰砰砰，连续不断的爆炸声响彻云霄，天空中绽放出无数朵血花，那些仙人境的修士在指芒面前脆弱的如同纸糊，瞬间化作血雾飘散。地仙境的强者稍微坚持了一息，但依然难逃一死。就连那些天仙境的长老也在指芒的轰击下惨叫着炸碎。短短几个呼吸间，2大圣地数万精锐尽数陨落，整个天空都被鲜血染红，血雨如注般洒落大地。瑶池圣地内所有弟子都看呆了，这是什么实力？数万仙人啊，就这样全灭了，太恐怖了！叶公子简直是杀神降世。弟子们看向叶晨的目光已经从崇拜变成了敬畏。姚心站在圣女峰上，美眸中满含震撼。他知道自己这个弟弟很强，但没想到强到这种程度，一指灭万敌，这已经超出了他的认知。不可能！金烈阳瘫坐在虚空中，眼中满含绝望。我太阳圣地数百万年的底蕴就这样没了。月如霜更是花容失色，娇躯不断颤抖。作为太阴圣地的大长老，他眼睁睁看着宗门精锐尽数陨落，心中的绝望可想而知。现在轮到你们了。叶晨缓缓走向2人，眼中杀意森然。等等！金烈阳忽然想起什么，连忙说道：叶公子，我太阳圣地还有5万女弟子在山门，她们都是绝色美女，修为也都不错，只要您饶我一命，我愿意将她们全部献给您。月如霜听到这话也急忙说道：我太阴圣的也有4、5万女弟子，而且我们太阴圣地专修媚功，每一个都是人间尤物，只要您不杀我们，这些女弟子任您处置。2人为了活命，竟然主动出卖自己的女弟子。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5万女弟子，这确实是个不错的收获，有意思。叶晨点点头。不过叶晨话锋一转，你们2个还是得死。轰！2道指芒射出，瞬间洞穿了金烈阳和月如霜的眉心，2位圣地高层就此陨落。还想拿我的东西来收买我？叶晨抬头看向姚心，姐姐，我们去收割2大圣地的遗产吧。姚心回过神来，点了点头。虽然心中震撼，但他知道现在不是惊讶的时候。2大圣地覆灭，必须尽快收割资源，免得被其他势力捡便宜。太阳圣地，烈阳神山。当叶晨和姚心降临时，整个圣地都陷入了恐慌。不好了，圣主陨落了，天仙长老们全死了，那个叶晨杀过来了。太阳圣地内乱成一团，无数弟子四散奔逃，但叶晨怎么可能让他们逃走？封天大阵，叶晨一掌拍出，恐怖的仙力化作一个巨大的屏障，将整个太阳圣地笼罩其中。现在任何人都无法离开，所有男弟子死！叶晨声音冰冷，杀意冲天，破天指连续施展，凡是男性修士全部被斩杀。短短片刻，太阳圣地的3万余男弟子尽数陨落，血流成河，尸横遍野。剩下的5万女弟子瑟瑟发抖地聚集在广场上，美眸中满含恐惧。这些女弟子模样从16岁到30岁不等，每一个都容貌不俗，特别是那些核心女弟子更是天姿国色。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几名女长老，为首的是一名40岁左右的美妇，身穿金红色的宫装，容貌绝美，身材丰满。她正是太阳圣地的女太上长老金凤，天仙境5层修为。在她身边还有3名女太上长老，都是天仙境的存在，容貌各异，但都是难得的美女。参见叶公子。5万女弟子齐声跪拜，声音颤抖。叶晨满意的点点头，目光在这些美女身上扫过。从今以后，你们都是本弟子的女奴。他挥手施展封仙指，将所有女弟子的修为全部封印。失去了修为，这些女修就如同普通人，任由叶晨摆布。瑶心姐姐，你去收集太阳圣地的资源。叶晨对瑶心说道，我先把这些女奴安置一下。瑶心点点头，虽然心中有些复杂，但她知道这是必须的。叶晨心念一动，将5万女弟子全部收入小世界。小世界瞬间热闹起来。天哪，
这么多姐妹？林雪瑶惊呼道。晨儿，这是把整个太阳圣地的女弟子都收了。苏婉清苦笑不已。月雪儿和金青武看到这一幕，心情更加复杂。他们没想到叶晨竟然连自己的圣地都没放过。叶晨对苏婉清说道：师尊，这些女奴就交给你们管理了，调教好她们，让她们知道自己的身份。是，晨儿。苏婉清温柔的点头。安置好太阳圣地的女弟子后，叶晨又前往太阴圣地。太阴圣地的情况和太阳圣地差不多。当叶晨降临时，整个圣地都被恐惧笼罩。同样的手段，同样的结果，1万男弟子全部被斩杀，5万女弟子成为女奴。太阴圣地的女弟子普遍比太阳圣地的更加妩媚动人，毕竟她们修炼的都是太阴神功，天生带着一种独特的魅力。其中最出众的是几名女太上长老，为首的是一名30岁左右的绝美女子，身穿银白色的薄纱长裙，身材窈窕，容貌倾城。她正是太阴圣地的女太上长老月心，天仙境5层修为。还有4名女太上长老，同样是天仙境的存在，容貌都是上乘。从今以后，你们都是本弟子的女奴。叶晨冷漠地宣布。5万太阴圣地女弟子齐声应是，美眸中满含屈辱，但她们不敢反抗。叶晨同样封印了她们的修为，将她们收入小世界。现在他的小世界中已经有了10万女奴，加上原来的87位妃子，简直是后宫帝国。处理完女弟子后，叶晨开始和姚星一起清点2大圣地的资源。姚星手持一个储物戒，满脸兴奋地向叶晨汇报：弟弟，2大圣地的资源简直丰厚的吓人。太阳圣地的宝库中有仙石8000万块，地仙丹5000颗，天仙丹100颗，仙君丹1颗，还有各种仙级功法300部，神级功法5部，以及无数的法宝材料。太阴圣地的资源也差不多，仙石7000万块，各种丹药数量相当，功法法宝同样不少。另外2大圣地还有无数的灵田、仙矿、炼器材料，如果全部加起来，价值至少相当于5个瑶池圣地的总和。叶晨听完，眼中闪过满意之色。很好，有了这些资源，瑶池圣地的实力能够提升好几个档次。他心念一动，系统的声音响起：系统迁到太阳圣地。叮，迁到太阳圣地成功，恭喜宿主获得仙君丹5。迁到太阴圣地。叮，迁到太阴圣地成功，恭喜宿主获得仙君丹5。叶晨眼中闪过惊喜，10颗仙君丹足够他突破到仙君境了。姐姐，我们回瑶池圣地。叶晨对姚星说道：2大圣地已经成为历史，从今以后，星空古路一层天只有5大圣地了。姚星点点头，眼中满含崇拜。有这样逆天的弟弟，瑶池圣地必将成为星空古路的霸主。当2人返回瑶池圣地时，整个圣地都沸腾了。弟子们听说2大圣地被完全覆灭，一个个兴奋得不能自已。我们瑶池圣地发达了，有叶公子在，我们必将称霸星空古路。看其他圣地还敢小瞧我们不？叶晨看着这些兴奋的弟子，嘴角歪起，邪魅一笑。覆灭2大圣地只是他称霸星空古路的第一步。瑶光圣地，紫霄神山。大殿内，一名身穿紫色道袍的中年男子猛然从宝座上站起，手中的玉杯直接被捏成粉末。他便是瑶光圣地圣主瑶光玄，天仙境9层修为，在星空古路一层天也是赫赫有名的存在。此刻他的脸色前所未有的难看。什么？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全灭了？瑶光玄的声音带着颤抖，完全无法相信这个消息。跪在大殿中央的探子浑身发抖，额头冷汗直流。回圣主，千真万确。那个叶晨一指灭万敌，连金无极太上长老都被瞬杀，2大圣地数万精锐全部陨落。轰！恐怖的威压瞬间爆发，整座大殿都在颤抖。瑶光玄眼中满含震撼和恐惧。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的实力他很清楚，绝不比瑶光圣地弱多少。特别是金无极那个老怪物，活了30万年，天仙境9层的修为在整个星空古路都是顶尖存在。这样的强者竟然被一个18岁的小鬼一直秒杀，立刻召集所有太上长老。瑶光玄咬牙下令，心中涌起强烈的危机感。北斗圣地7星神山，7座巍峨的山峰环绕着中央的主峰，每一座都星光闪烁，如真正的北斗7星。主峰之上，一座古朴的大殿内，北斗圣地圣主北斗天书正在闭关修炼，忽然被急促的敲门声惊醒，何事如此慌张？北斗天书缓缓睁开眼睛，眼中星光闪烁。他是一名看起来50岁左右的男子，身穿星辰道袍，浑身散发着浩瀚如星海的气息。天仙境4层的修为让他在星空古路一层天也是顶尖强者。圣主，大事不好了！一名长老冲进大殿，脸色惨白。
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被人灭门了。什么？北斗天书瞬间站起身，眼中星光暴涨。到底怎么回事？长老颤声汇报着收到的消息，每一个字都让北斗天书的脸色更加难看。瑶池圣地的叶辰一指灭万敌。北斗天书喃喃自语，眼中满含不可置信。传令下去，所有弟子不准离开圣地半步。另外，立刻联系其他圣地和3大仙族商议对策。万出圣地，万古神山，这里常年被冰雪覆盖，宛如一个冰雪世界。大殿内，万出圣地圣主万出雪正在品茶。她是一名看起来30岁左右的绝美女子，身穿深蓝色宫装，肌肤如雪，容貌倾城，一头银白色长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美眸如寒星般深邃。天仙境8层的修为让她在女性修士中也是佼佼者。圣主，一名女弟子慌张地冲进大殿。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被灭了。啪！万出雪手中的茶杯直接掉在地上，摔得粉碎。你说什么？她的声音带着颤抖，美眸中满含震撼。听完详细汇报后，万出雪瘫坐在椅子上，脸色苍白如纸。叶辰，这到底是什么怪物？他心中涌起强烈的恐惧。如果叶辰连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都能轻易覆灭，那么万出圣地又能坚持多久？永恒圣地，永恒神山，这里被一层金色光照笼罩，散发着永恒不朽的气息。大殿内，永恒圣地圣主永恒天正在参悟功法。他是一名看起来40岁左右的男子，身穿金色道袍，容貌威严，眉心有一个金色印记。天仙境9层的修为让他成为星空古路一层天最强的几人之一。圣主，一道急促的声音打断了他的修炼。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被人灭门了，凶手是瑶池圣地的叶辰。永恒天猛然睁开眼睛，眼中金光闪烁。详细说说。听完汇报后，永恒天沉默了很久。能够一指秒杀金无极的存在，至少是仙君境的实力。他眼中闪过深深的忌惮，立刻联系其他势力。这个叶辰已经威胁到了整个星空古路一层天的平衡。叶家仙族祖地深处，这里是一片古老的建筑群，每一座都散发着岁月的沧桑。族长大殿内，叶家仙族族长叶浩正在处理族务。他是一名看起来60岁左右的老者，身穿青色长袍，容貌威严，眉宇间带着9居上位的威严。仙君境1层的修为让他成为星空古路一层天的顶尖存在。族长，一名族人慌张地冲进大殿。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被人灭了。叶天行手中的毛笔停住，眼中闪过一丝震惊。谁有这种实力？是瑶池圣地的叶辰。听到这个姓氏，叶浩眼中金光一闪。叶辰，姓叶。他心中涌起一股奇怪的感觉，立刻去查这个叶辰的身世。另外，召集族中所有仙君境强者，商议此事。萧家仙族祖地族长萧战天正在闭关突破，忽然被族人的传音惊醒。他是一名中年男子，身材魁梧，容貌粗犷，浑身散发着如山岳般厚重的气息。仙君境2层的修为让他成为3大仙族中实力最强的族长。什么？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被灭了？萧战天的声音如雷鸣般响彻整个祖地。是瑶池圣地的叶辰干的。他眼中闪过深深的忌惮。能够覆灭2大圣地的存在绝对不是简单角色，就连他也不敢说能毫发无损灭掉一个圣地。传令下去，族中所有人不准离开祖地。另外，立刻联系其他仙族商议对策。秦家仙族祖地族长秦皇正在祖祠内祭拜先祖。他是一名看起来50岁左右的男子，身穿黑色龙袍，容貌威严，眉宇间带着帝王之气。仙君境1层的修为配合秦家的帝王功法，让他的实际战力极为恐怖。族长，一名族人跪倒在祠堂外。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被人灭门了。秦皇缓缓转身，眼中闪过一道寒光。谁敢在我秦家的地盘上如此放肆？是瑶池圣地的叶辰。听到详细汇报后，秦始皇沉默了很久。能够一指灭万敌，这种实力已经超出了星空古路一层天的常理。他眼中闪过深深的思索，立刻派人去瑶池圣地探查。我要知道这个叶辰的所有信息。瑶池圣地小世界内，叶辰正悠闲地坐在一座凉亭中品着仙茶，眼前的景象让他心情大好。偌大的广场上，10万女奴跪成整齐的方阵，她们身穿统一的白色薄纱长裙，将曼妙的身材勾勒得淋漓尽致，每一个都容貌不俗，其中不乏绝色美女。特别是那些原本的女长老们，更是个个风姿绰约，成熟妩媚。苏婉清站在最前方，温柔地指导着这些新来的女奴。从今以后，你们都是茬儿的女奴，要记住自己的身份，好好服侍主人。苏婉清的声音温和，但其中蕴含的威严却让所有女奴都不敢反抗。
林雪瑶、慕容雪儿等妃子们也在一旁帮忙调教。姐妹们，这里的规矩很简单。林雪瑶笑着说道：好好表现，主人会给你们更好的待遇。如果敢反抗，你们也看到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的下场了。听到这话，所有女奴都打了个寒战，她们亲眼见证了叶晨覆灭2大圣地的恐怖实力，哪还敢有半点反抗之心。月雪儿和金青舞站在叶晨身边，看着眼前的景象，心情复杂。他们没想到自己的圣地竟然会有这样的下场，但现在说什么都晚了，他们已经是叶晨的女人，只能接受这个现实。叶晨满意地点点头，目光在10万女奴中扫视。忽然，他的目光停在了太阴圣地的一群女奴身上。这些女奴都修炼太阴神功，身上散发着独特的魅力，特别是其中10个年轻的女弟子，更是个个容貌绝美，身材火辣。她们看起来都在20岁左右，正是最美好的年华。修长的美腿在薄纱长裙下若隐若现，饱满的胸脯在薄纱的包裹下呼之欲出，每一个都是人间尤物。你们10个过来！叶晨指着这10个太阴圣地的女弟子。10女听到召唤，娇躯一颤，但还是乖乖走了过来。拜见主人，她们齐声说道，声音中带着颤抖。叶晨仔细打量着这10个美女，为首的是一名容貌绝美的女子，看起来20岁出头，身材高挑，肌肤如羊脂白玉般晶莹。她一头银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美眸如银色星辰般深邃迷人，修长的美腿笔直如玉柱，纤细的腰肢盈盈一握。你叫什么名字？叶晨问道。回主人，奴婢叫月如烟。女子轻声回答，声音清脆如银铃。叶晨点点头，目光又看向其他9女，每一个都有自己的特色，或清纯可爱，或妩媚动人，或冷艳高贵。很好。叶晨站起身来，今晚你们10个陪我。月如烟和其他9个姐妹娇躯一颤，美眸中闪过不明的情绪。是，主人。苏婉清看到这一幕，温柔地笑了笑。晨儿，我去给你们准备温泉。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期待。温泉池畔雾气缭绕，叶晨靠在池边的白玉石台上，怀中依偎着10名太阴圣地的绝色女奴。月如烟紧贴在叶晨左侧，银发如瀑布般散落在他的胸膛上，她肌肤如羊脂白玉，在温泉雾气的笼罩下更显得晶莹剔透。其余9女或坐或卧，环绕在叶晨身边，每一个都是人间尤物，此刻却都红着脸颊，美眸中满含羞涩。主人，月如烟轻声呢喃，声音带着颤抖。叶晨轻抚着她的银发，眼中闪过满意之色。刚才的温存让他心情大好，这些太阴圣地的女弟子果然不负盛名，都很乖。叶晨淡然说道，以后好好表现，本弟子不会亏待你们。10女齐声应是，声音如银铃般清脆。叶晨起身离开温泉，身形一闪便来到了小世界的中央广场。此时夜色已深，但小世界内依然灯火通明，10万女奴跪成整齐的方阵，在月光下如花海般绚烂。苏婉清正在指导这些新来的女奴学习礼仪。记住，见到晨儿要立刻跪拜。苏婉清温柔的声音传遍整个广场。你们现在的身份是女奴，要时刻牢记这一点。10万女奴齐声应是，声音震天动地。叶晨看着这壮观的景象，心中涌起强烈的成就感。覆灭2大圣地，收获10万女奴，这种感觉确实让人沉醉。但很快，他眉头微皱。虽然现在的实力已经可以横扫星空古路1层天，但叶晨知道这还远远不够。星空古路共有9层天，每一层都有更强的存在，看来是时候再次提升实力了。叶晨心念一动，取出了10颗仙君丹。这些丹药通体呈现金色，每一颗都散发着浓郁的仙灵之气，仅仅是拿在手中就能感受到其中蕴含的恐怖能量。系统服用仙君丹，检测到宿主拥有仙君丹时，是否全部服用？全部服用。轰！10颗仙君丹瞬间在叶晨体内炸开，恐怖的药力如山洪爆发般涌遍全身。叶晨的身体瞬间变成了一个巨大的熔炉，无数道金色光芒从毛孔中射出，整个小世界都在这股威压下剧烈颤抖。这时，苏婉清感受到这股恐怖的气息，美眸中满含震撼。晨儿又要突破了！林雪瑶惊呼道。10万女奴更是被这股威压压得趴伏在地，瑟瑟发抖。他们从未见过如此恐怖的突破场面。轰隆隆，天空中忽然乌云密布，雷光闪烁。这是突破仙君境的天劫，但这次的天劫比之前更加恐怖，足足有99811道天雷。天空中的劫云翻滚咆哮，方圆万里都被厚重的黑云笼罩。劫云深处电光狂舞，每一道闪电都粗如山岳，蕴含着毁灭一切的恐怖力量。轰隆隆，雷鸣声震彻九霄，整个小世界都在这股威压下剧烈颤抖。10万女奴被压得趴伏在地，
连抬头的勇气都没有。第一道天雷轰然落下，这道天雷粗如水桶，通体呈现紫金之色，雷电表面还缠绕着毁灭法则的力量。它撕裂虚空，所过之处空间尽碎，连法则都在哀鸣。这一道天雷的威力足以瞬间轰杀天仙境9层的强者。然而叶晨只是抬起右手，五指张开，区区天雷也敢在本弟子面前逞凶。砰！天雷直接撞在叶晨的手掌上，发出一声闷响。那蕴含毁灭之力的恐怖雷电竟然被他一把抓住，在掌心中不断挣扎。叶晨轻蔑一笑，五指用力一握，咔嚓！第一道天雷直接被捏爆，化作无数电光四散飞溅。就这，他的声音平淡，眼中满含讥讽。天空中的劫云似乎被激怒了，开始疯狂咆哮。轰！轰！轰！接连80道天雷同时降落，每一道都比第一道更加恐怖，有的呈现血红之色，有的漆黑如墨，有的金光万丈。80道天雷汇聚成一片雷海，铺天盖地地朝叶晨轰去。这种威力，就算是仙君境强者也要避其锋芒。但叶晨只是随意挥了挥手散，一个字出口，蕴含着无上威严。哗啦啦，80道天雷瞬间四分五裂，化作无数细小的电光，消散在空中。天空中的劫云彻底沉寂了，他感受到了真正的恐惧。面对这样的存在，天劫已经失去了意义。片刻后，劫云识趣的散去，天空重新恢复晴朗。而此时，叶晨体内的变化才刚刚开始，10颗仙君丹的药力在他体内疯狂炸开，每一个细胞都在发生蜕变，骨骼变得更加坚硬，血肉变得更加强韧，神魂更是在向更高层次进化。天仙境和仙君境之间有着天壤之别。仙君境强者，他们寿命悠久，神通广大，一念之间可移山填海，摘星拿月，整个星空古路一层天。仙君境强者堪比大熊猫。更重要的是，仙君境强者已经开始接触法则之力，他们可以操控天地法则，威力比天仙境强出何止100倍。轰！叶晨身上的气息越来越恐怖，仿佛要将整个小世界都撕裂。他体内的仙力在疯狂暴涨，经脉在不断拓宽，丹田更是扩大了10倍不止。开！将大局逆转吧！仙君境一层，恐怖的威压席卷整个小世界，所有人都感受到了这股可怕的气息。恭喜宿主成功突破仙君境一层，实际战力可战仙王境2层，宿主现已无敌于星空古路前2层天。叶晨缓缓睁开眼睛，眼中闪过一道璀璨的仙光。现在的他已经是真正的仙君境强者，而且凭借系统的强大底蕴，他的实际战力可以媲美仙王境2层。在这星空古路前2层天，他已经是真正的无敌存在。更重要的是，突破仙君境后，叶晨感觉自己的生命层次发生了根本性的变化。他现在可以清晰地感知到周围的法则波动，空间法则、时间法则、五行法则，无数种法则在他眼中变得清晰可见。这就是仙君境的力量。叶晨握了握拳头，感受着体内澎湃的仙力。现在，叶晨感觉自己随便一拳都能轰碎瑶池圣地，这种力量简直让人沉醉。小世界内，所有人都被震撼得说不出话来。苏婉清美眸中满含骄傲，晨儿真是越来越强了。林雪瑶、慕容雪儿等妃子们更是崇拜得五体投地。夫君太厉害了，从天仙一层直接突破到仙君一层，这种修炼速度简直闻所未闻。月雪儿和金清武对视一眼，心中更加庆幸自己的选择，跟着这样的男人确实是明智之举。而那10万女奴更是被吓得魂飞魄散，他们本来心中还有些不甘，毕竟都是各自圣地的精英弟子，沦为女奴确实难以接受。但现在看到叶晨恐怖的突破速度，所有的不甘都化为了恐惧。天哪，这还是人吗？从天仙一层直接突破到仙君一层，这种实力简直是怪物。我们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的覆灭真的不冤。太阳圣地的女奴们瑟瑟发抖，心中最后一丝反抗之意彻底消散。太阴圣地的女奴们更是吓得花容失色，她们亲眼见证了自己圣地的覆灭，现在又看到叶晨如此恐怖的实力，哪还敢有半点异心？从今以后，我们只能老老实实做女奴了。这样的主人，反抗就是找死。10万女奴心中的想法出奇一致，她们现在只想好好表现，争取得到叶晨的青睐。特别是那些原本的女长老们，更是后悔不已。如果早知道叶晨有如此恐怖的实力，他们当初就应该主动投靠，也不至于沦为女奴。太阳圣地的女太上长老金凤跪在地上，美眸中满含悔恨。早知如此，当初就应该主动现身。太阴圣地的女太上长老月心同样后悔莫及，现在只能祈祷主人能看上我们了。叶晨感受到10万女奴心态的变化，嘴角勾起一抹满意的笑容。恐惧是最好的统治工具，
现在这些女奴彻底被震慑住了，以后再也不会有反叛之心。很好，叶晨淡然说道，声音传遍整个小世界。本弟子很满意你们的表现，从今以后好好服侍本弟子，表现优秀者，本弟子会考虑提升他们的地位。听到这话，10万女奴眼中都闪过希冀之色。能从女奴提升为妃子，这对他们来说已经是最好的结果了。多谢主人恩典！10万女奴齐声高呼，声音震天动地。叶晨点点头，心情大好。现在的他实力达到仙君1层，后宫拥有87位妃子和10万女奴，资源更是富可敌国。接下来就是吞并另外4大圣地、3大仙族，让瑶池圣地立下万万年圣地根基，才好放心去2层天，乃至一步一步踏碎星空古路9层天。星空古路1层天，各大势力的震动还在持续发酵。瑶光圣地紫霄神山深处的密室内，瑶光玄盘膝而坐，周身紫光缭绕，但他的脸色却阴沉如水。太上长老们商议的如何了？一名身穿紫袍的老者缓缓走进密室，正是瑶光圣地的大太上长老瑶光子。他看起来70岁左右，须发皆白，但双眼却金光闪烁，身上散发着天仙境8层的恐怖威压。圣主，情况比我们想象的更加严重。瑶光子的声音带着凝重。根据我们的探子回报，那个叶晨覆灭2大圣地时展现出的实力至少是仙君境，而且最关键的是他的年龄只有18岁。瑶光玄猛然睁开眼睛，眼中紫光暴涨。18岁的仙君境，这怎么可能？他的声音带着颤抖，完全无法接受这个事实。要知道，就算是他这个瑶光圣地的圣主，几万年才突破到天仙境9层，而叶晨18岁就达到仙君境，这种修炼速度简直是闻所未闻。圣主，我们必须做出决断了。瑶光子沉声说道。以那个叶晨展现出的实力和野心，他绝不会满足于仅仅覆灭2个圣地。我们瑶光圣地很可能就是他的下一个目标。瑶光玄沉默了很久，眼中闪过复杂的情绪，恐惧、不甘、愤怒，各种情绪交织在一起。立刻联系其他圣地和3大仙族。他咬牙说道，面对这样的怪物，我们必须联手才有一线生机。北斗圣地7星神山主峰大殿内，北斗天书正在与几名太上长老商议对策。诸位长老，你们觉得我们应该如何应对？北斗天书的声音带着疲惫，这几天的消息让他心力交瘁。一名身穿星辰道袍的老者站起身来，正是北斗圣地的首席太上长老北斗天玄。他看起来60岁左右，身材高大，眼中星光闪烁，天仙境7层的修为让他在北斗圣地地位崇高。圣主，依老夫之见，我们应该主动示好。北斗天玄缓缓说道，那个叶晨的实力已经超出了我们的理解范围，与其等着被覆灭，不如主动投靠。什么？另一名太上长老北斗天玄猛然站起，眼中满含愤怒。天玄，你这是什么话？我们北斗圣地传承数百万年，岂能向一个毛头小子低头？北斗天玄看起来50岁左右，身材魁梧，脸上有一道刀疤，显得极为凶悍。天仙境6层的修为让他在北斗圣地也是举足轻重的存在。天玄，你冷静一点。北斗天玄摇头说道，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的实力你很清楚，他们的覆灭已经说明了一切。面对那样的怪物，我们的所谓传承和尊严又有什么意义？大殿内陷入了激烈的争论，各种声音此起彼伏。北斗天书看着眼前的景象，心中涌起深深的无力感。万出圣地，万古神山，冰雪覆盖的大殿内，万出雪正在独自思考。他身穿一袭冰蓝色宫装，肌肤如雪，容貌绝美，一头银白色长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在冰雪的映衬下更显得圣洁无比。叶晨，他轻声呢喃着这个名字，美眸中闪过复杂的情绪。作为万出圣地的圣主，他很清楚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的实力，能够轻易覆灭这2个圣地的存在，绝对不是他能够抗衡的。或许真的应该考虑投靠了。万出雪心中暗想，虽然这个想法让他感到屈辱，但为了万出圣地的传承，他必须做出最理智的选择。更何况那个叶晨还如此年轻，未来的成就不可限量。如果能够成为他的女人，想到这里，万出雪脸颊微红，心跳加速。永恒圣地，永恒神山，金色光照笼罩的大殿内，永恒天正在与几名太上长老密谋。诸位，现在的情况你们都清楚了。永恒天的声音低沉，眼中金光闪烁。那个叶晨的实力已经威胁到了整个星空古路1层天的平衡。一名身穿金袍的老者点头说道，圣主说得对，我们必须联合其他势力，共同对抗这个威胁。这名老者是永恒圣地的大太上长老永恒光，天仙境8层的修为让他在永恒圣地地位超然。
但是我们真的有胜算吗？另一名太上长老永恒辉担忧地说道。能够一直秒杀金无极的存在，恐怕已经超出了天仙境的范畴。大殿内陷入了沉默，所有人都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瑶池圣地小世界内，叶晨正悠闲地坐在一座花园中，享受着午后的阳光，身边围绕着几名绝色妃子，正在为他包着鲜果。苏婉清温柔地坐在他身旁，纤手轻抚着他的头发。晨儿，你现在已经是仙君境强者了，接下来有什么打算？叶晨眼中闪过一丝金光，嘴角勾起一抹冷笑。当然是继续扩张了。他的声音平淡，但其中蕴含的霸气却让所有妃子都心跳加速。星空古路一层天的其他势力都将成为我的囊中之物，不过在那之前，我需要先处理一些小麻烦。叶晨站起身来，目光望向远方，他能够感受到各大势力正在暗中联络，准备对付自己。但这又如何？以他现在的实力，就算是所有势力联手，也不过是土鸡瓦狗而已。晨儿，你在想什么？苏婉清好奇地问道。叶晨回过神来，看着眼前的绝色佳人，心情大好。没什么，只是在想接下来该如何处置那些不知死活的家伙。他的话音刚落，一道传音符忽然飞了过来。叶晨伸手接过，神识一扫，眼中闪过一丝玩味之色。有意思，竟然有人主动送上门来了。传音符中的内容很简单，是万出圣地圣主万出血发来的。他表示愿意代表万出圣地投靠叶晨，希望能够得到他的庇护。晨儿，是什么消息？苏婉清关心地问道。叶晨将传音符的内容告诉了众妃，顿时引起了一阵议论。万出血，那个冰山美人竟然主动投靠了。慕容雪儿惊讶地说道。看来她还算是实物。林雪瑶点头说道。万出血的容貌在星空古路一层天也是数一数二的，夫君不如将她收为妃子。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万出血的美貌他早有耳闻，既然对方主动送上门来，他自然不会拒绝。传令下去，让万出血明日来瑶池圣地面见本弟子。叶晨淡然说道。另外，派人去探查其他势力的动向，本弟子倒要看看他们还能玩出什么花样。与此同时，三大仙族也在紧急商议对策。叶家仙族祖弟族长大殿内，叶浩正在与几名族中长老讨论着叶晨的身世。族长，我们已经查遍了族谱，确实没有叫叶晨的族人。一名长老汇报道。但是他身上确实有我们叶家血脉的气息。叶浩眉头紧皱，心中涌起强烈的困惑，会不会是某个族人在外面留下的血脉？另一名长老猜测道。不管怎样，我们都必须弄清楚这个叶晨的真实身份。叶浩沉声说道。如果他真的是我们叶家的血脉，那么我们就有机会化敌为友。萧家仙族祖弟族长萧战天正在与族中强者商议联盟事宜。各位，现在的情况已经很明朗了。萧战天的声音如雷鸣般响彻大殿。那个叶晨的实力已经超出了我们的想象，单凭一族之力根本无法抗衡，我们必须联合其他势力，共同对抗这个威胁。一名族中长老点头说道。族长说得对，我们已经联系了秦家和各大圣地，他们都表示愿意结盟。萧战天眼中闪过一丝冷光。很好，就算那个叶晨再强，面对整个星空古路一层天的联合，也必死无疑。秦家仙族祖弟族长秦皇正在祖祠内思考着对策。他身穿黑色龙袍，容貌威严，眉宇间带着帝王之气。叶晨，他轻声念着这个名字，眼中闪过深深的思索。能够在18岁达到仙君境，这种天赋简直是前所未见。如果能够将他收为己用。想到这里，秦皇眼中闪过一丝贪婪，但很快他又摇了摇头。以叶晨展现出的霸道和杀伐果断，想要收服他几乎是不可能的。既然无法收服，那就只能毁灭了。秦皇眼中闪过一丝杀意。瑶池圣地小世界内，夜幕降临，叶晨正在温泉中享受着美好时光。10名太阴圣地的绝色女奴围绕在他身边，每一个都是人间尤物。月如烟紧贴在他身旁，银发如瀑布般散落在水中。她肌肤如羊脂白玉，在月光的映照下更显得晶莹剔透。主人，奴婢为您按摩。月如烟轻声说道，纤手轻抚着叶晨的肩膀。叶晨享受着这种感觉，眼中闪过满意之色。很好，你们都很乖。他的话让10名女奴都露出了开心的笑容。能够得到主人的夸奖，对他们来说已经是最大的荣幸了。叶晨看着眼前的美景，心中涌起强烈的成就感。现在的他实力达到仙君境，后宫佳丽无数，资源更是富可敌国。而这仅仅只是一个开始。星空古路9层天，无数的强者和美女在等着他去征服。明天万出血就会来投靠，到时候又能收获一个绝色美女。叶晨心中暗想，眼中闪过一丝期待。至于那些不知死活的家伙，
就让他们再蹦跶几天吧。翌日清晨，瑶池圣地上空忽然飘来一片雪花，这些雪花晶莹剔透，每一片都散发着淡淡的寒意，在阳光下闪闪发光。这是万出圣地的冰雪神通。姚兴站在圣女峰上，美眸中闪过一丝复杂。作为同为圣地圣主，他对万出雪的实力很清楚，天仙境8层的修为，在整个星空古路1层天都是顶尖存在。但现在，这样的强者竟然主动前来投靠自己的弟弟，弟弟的威名已经传遍整个星空古路了。姚兴心中既骄傲又担忧，骄傲的是叶晨展现出的恐怖实力，担忧的是这样的锋芒会招来更大的敌人。雪花越来越密集，最终在瑶池圣地的广场上凝聚成一道身影。那是一名绝美的女子，看起来30岁左右，身材高挑修长。她身穿一袭冰蓝色的宫装，衣料如冰丝般顺滑，紧贴着她完美的身材曲线。宫装的领口开得很低，露出一片雪白的肌肤，胸前的饱满在衣料的包裹下呼之欲出。一头银白色的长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在微风中轻舞飞扬。她的容貌绝美，肌肤如雪，五官精致得如同艺术品。一双美眸如寒星般深邃，眼角微微上挑，带着天生的冷傲。高挺的鼻梁，樱桃小嘴，整个人散发着一种冰山美人的气质。正是万出圣地圣主万出雪，参见叶公子。万出雪缓缓跪下，声音清冷如泉水，但仔细听来，其中却带着一丝颤抖。作为一方圣主，他从未向任何人下跪过，但面对叶晨展现出的恐怖实力，他不得不放下所有的尊严。瑶池圣地的弟子们看到这一幕，全都震撼得说不出话来。天哪，那是万出圣地的圣主，他竟然向叶公子下跪了！叶公子的威名，连其他圣地的圣主都要臣服。弟子们看向叶晨的目光更加崇拜，仿佛在看一尊神明。叶晨缓缓从大殿中走出，身穿一袭白色长袍，容貌俊美如谪仙。他的步伐很慢，但每一步都蕴含着无上威严。当他出现的瞬间，整个天地都安静下来。万出雪感受到那股恐怖的威压，娇躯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万出雪，你来做什么？叶晨的声音平淡，但其中蕴含的威严却让万出雪心跳加速。回叶公子，万出雪愿代表万出圣地投靠您。万出雪咬着樱唇，美眸中闪过屈辱之色，但为了万出圣地的传承，他必须这样做。投靠？叶晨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容。你觉得本弟子需要你的投靠吗？这句话如同一记重锤，狠狠砸在万出雪心上。他瞬间明白了叶晨的意思，以他覆灭2大圣地的实力，想要灭掉万出圣地也不过是举手之劳。他的所谓投靠，在叶晨眼中根本毫无价值。叶公子说得对。万出雪深吸一口气，美眸中闪过决然之色。万出雪愿意献出自己，成为叶公子的女人，只求叶公子能够饶过万出圣地的弟子们。此话一出，整个瑶池圣地都陷入了死寂。一方圣主竟然主动要成为别人的女人，这种事情简直闻所未闻。姚兴站在圣女峰上，美眸中满含震撼，他没想到万出雪会做出如此决定。有意思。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兴趣，万出雪的美貌确实让人心动，而且她主动现身的姿态也很有趣。你确定要成为本弟子的女人？叶晨缓缓走向万出雪，每一步都让他的心跳加速。是的，叶公子。万出雪咬着樱唇，美眸中闪过复杂的情绪，羞涩、屈辱、恐惧，各种情绪交织在一起，但更多的是一种奇怪的期待。叶晨停在万出雪面前，伸手轻抚她的脸颊，那冰凉的肌肤触感让她心情愉悦。很好，本弟子收下你了。叶晨的话音落下，万出雪娇躯一颤，美眸中闪过一丝解脱。至少万出圣地保住了，多谢叶公子恩典。万出雪声音颤抖，眼角竟然有泪珠滑落。叶晨看着眼前的冰山美人，心中涌起强烈的征服欲。从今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第88位妃子。他挥手施展封仙指，将万出雪的修为封印。失去了修为，万出雪就如同普通女子，再也无法反抗。现在跟本弟子回小世界。叶晨一把将万出雪拉入怀中，身形一闪便消失在原地。小世界内，苏婉清正在指导10万女奴修炼礼仪。看到叶晨带着万出雪出现，所有人都停下了动作。晨儿，这位是？苏婉清温柔地问道，美眸中闪过一丝好奇。万出圣地圣主万出雪，现在是本弟子的第88位妃子。叶晨淡然说道，语气中带着满意。听到这话，所有妃子都露出了震撼的表情。天啊，连万出圣地的圣主都成了姐妹！林雪瑶惊呼道，美眸中满含不可置信。夫君真是太厉害了！慕容雪儿崇拜地说道。万出雪听着众妃子的议论，脸颊通红如血。她万万没想到自己竟然会有这样的一天。
从高高在上的圣主沦为别人的妃子。但看到叶晨那俊美的容颜，他心中竟然涌起一丝甜蜜。师尊给万初雪安排住处，叶晨对苏婉清说道。另外，今晚他陪本弟子。听到这话，万初雪娇躯一颤，美眸中闪过羞涩之色。是，晨儿。苏婉清温柔的点头，对万初雪露出善意的笑容。妹妹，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万初雪看着苏婉清温柔的笑容，心中涌起一股暖流。多谢姐姐，她轻声说道，声音中带着感激。叶晨看着这温馨的一幕，心情大好。现在他的后宫又多了一位绝色美人，而且还是一方圣主，这种征服感简直让人沉醉。对了，万初雪，叶晨忽然想起什么，转头看向他。万初圣地的资源全部上交给瑶池圣地，另外，你们圣地的女弟子，本弟子也要了。万初雪听到这话，美眸中闪过一丝痛苦，但她不敢反抗，只能点头应是。是，叶公子。叶晨满意的点头，心中已经开始盘算着下一步的计划。万初圣地的投靠只是一个开始，接下来其他势力也会陆续做出选择，要么投靠，要么灭亡。就在这时，一道传音符忽然飞了过来。叶晨接过一看，眼中闪过一丝冷笑。有意思，竟然还有人不知死活。传音符是瑶光圣地发来的，内容很简单，他们联合北斗圣地、永恒圣地以及二大仙族萧家、秦家，要与叶晨决一死战，约定3日后在星空古路的中央战场见面。晨儿，怎么了？苏婉清关心地问道。叶晨将传音符的内容告诉了众妃，顿时引起了一阵议论。他们竟然敢挑战夫君！林雪瑶愤怒地说道。真是不知死活。慕容雪儿也是满脸怒色。万初雪听到这个消息，美眸中闪过担忧之色。虽然她已经成为叶晨的女人，但心中还是为他担心。毕竟对方是3大圣地加2大仙族的联盟，实力不容小觑。夫君，要不要我回去劝劝他们？万初雪轻声说道。叶晨看了他一眼，眼中闪过一丝赞赏。不用，区区几个跳梁小丑，本弟子还不放在眼里。他的声音平淡，但其中蕴含的自信却让所有人都心安。正好，本弟子也想看看他们还能玩出什么花样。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眼中杀意闪烁。既然这些人不知死活，那就让他们彻底消失吧。星空古路一层天，是时候迎来真正的统一了。夜幕降临，叶晨带着万初雪来到了小世界深处的一座温泉。这里雾气缭绕，鲜花盛开，宛如人间仙境。夫君，万初雪轻声呢喃，美眸中满含羞涩。虽然她已经3000岁了，但在感情方面却如同少女般纯真。叶晨看着眼前的冰山美人，眼中闪过满意之色。今夜又将是一个美好的夜晚。清晨的瑶池圣地上空，忽然出现了密密麻麻的身影，数千道流光划破天际，每一道都散发着强大的仙力波动。这些身影整齐排列，为首的是10几名身穿冰蓝色道袍的女长老，每一个都容貌出众，气质超然。在他们身后跟着近2万名年轻的女弟子，这些女弟子年龄从16岁到30岁不等，个个都是万里挑一的美女。她们身穿统一的白色长裙，在阳光下如仙女下凡般美丽动人。为首的女长老看起来40岁左右，身材丰满，容貌绝美。她身穿一袭冰蓝色的宫装，胸前饱满，腰肢纤细，一头银发盘成高髻，显得端庄优雅。正是万初圣地的大长老万初月，天仙境5层修为。参见叶公子。万初月带头跪下，声音清脆悦耳。身后2万女弟子齐刷刷跪倒，声音如海浪般震天动地。瑶池圣地的弟子们看到这壮观的一幕，全都震撼得说不出话来。天哪，万初圣地把所有女弟子都送来了，这得有2万人吧？叶公子的威名，连其他圣地都要献上所有美女。弟子们议论纷纷，眼中满含崇拜。叶晨缓缓从大殿中走出，身穿白色长袍，容貌俊美如谪仙。他的目光在这2万女弟子身上扫过，眼中闪过满意之色。你们来做什么？叶晨的声音平淡，但蕴含的威严让所有人都心跳加速。回叶公子，奉圣主之命，万初圣地所有女弟子前来投靠您。万初月恭敬地说道，美眸中闪过复杂的情绪。作为万初圣地的大长老，他从未想过会有这样的一天。但万初雪的命令他不敢违抗，更何况面对叶晨展现出的恐怖实力，反抗就是找死。叶晨点点头，心中涌起强烈的成就感。2万女弟子加上之前的10万女奴，他的后宫规模已经达到了12万人。这种数量，就算是古代的帝王也望尘莫及。很好，本弟子收下了。叶晨挥手施展封仙指，将所有女弟子的修为全部封印。顿时，2万女弟子失去了修为，
变得如同普通女子。从今以后，你们都是本弟子的女奴。叶晨的话音落下，2万女弟子娇躯齐颤，美眸中满含屈辱，但她们不敢反抗，只能乖乖接受这个现实。叶晨心念一动，将2万女弟子全部收入小世界。小世界瞬间变得更加热闹，12万女奴跪成壮观的方阵，场面极其震撼。师尊，这些新来的女奴就交给你管理了。叶晨对苏婉清说道。是，晨儿。苏婉清温柔的点头，开始安排这些新来的女弟子。叶晨满意的看着眼前的景象，随即目光落在了万初雪身上。昨夜她成为自己的女人后，整个人的气质都发生了变化，原本的冷傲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成熟女人的妩媚。万初雪，跟本弟子来。叶晨伸手拉住万初雪的纤手，身形一闪，便来到了小世界深处的一座花园。这里鲜花盛开，蝴蝶飞舞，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花香。一座精美的凉亭坐落在花园中央，周围是潺潺流水。夫君，万初雪轻声呢喃，美眸中满含柔情。经过昨夜的温存，她已经彻底接受了自己的身份。从高高在上的圣主到叶晨的妃子，这种身份的转变让她心情复杂，但更多的是一种奇怪的满足感。叶晨将万初雪拉入怀中，感受着她身体的柔软。昨夜感觉如何？叶晨在她耳边轻声询问，温热的气息让万初雪脸颊通红。夫君坏死了，万初雪娇嗔道，声音中带着甜腻。叶晨哈哈大笑，心情愉悦。征服这样的冰山美人，确实让人有成就感。对了，万初圣地的资源收集的如何了？叶晨忽然想起正事。回夫君，万初圣地的宝库中有仙石5000万块，各种丹药无数。万初雪乖巧地汇报道。另外还有仙级功法200部，神级功法3部。叶晨眼中闪过满意之色。万初圣地虽然比不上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但资源也相当丰厚。很好，这些资源全部转移到瑶池圣地。叶晨淡然说道。是，夫君。万初雪点头应是，心中涌起一丝痛苦。看着传承数百万年的圣地就这样被瓜分，他心中难免不舍。但现在他已经是叶晨的女人，只能接受这个现实。叶晨看出了他的心思。放心，本弟子会让瑶池圣地成为星空古路的霸主，到时候你也是霸主的女人。听到这话，万初雪美眸中闪过一丝期待。如果叶晨真能做到这一点，那他的选择就是正确的。夫君，妾身相信你。万初雪柔声说道，主动献上香吻。叶晨享受着美人的温柔，心情大好。万初雪，今日本弟子心情不错。叶晨看着怀中的美人，眼中闪过炽热。陪本弟子去温泉。万初雪脸颊通红，但还是乖巧的点头。是，夫君。两人来到温泉池畔，雾气缭绕，仙气飘渺。叶晨褪去长袍，露出完美的身材。万初雪羞涩地解开衣带，冰蓝色的宫装缓缓滑落，雪白的肌肤在雾气中若隐若现，美得让人窒息。叶晨将她拉入温泉，两人相拥而坐。夫君，妾身有些担心。万初雪靠在叶晨怀中，轻声说道。担心什么？叶晨一边享受着温泉的舒适，一边询问。3大圣地和2大仙族的联盟。万初雪美眸中闪过忧虑。据妾身所知，萧家仙族的族长萧战天是仙君境2层，秦家仙族的族长秦皇也是仙君境1层，加上3大圣地的底蕴，这股力量不容小觑。叶晨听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区区几个仙君境也敢在本弟子面前放肆？他的声音中带着强烈的自信。夫君，你现在是什么修为？万初雪好奇地问道。仙君境1层。叶晨淡然回答。万初雪听到这话，美眸中满含震撼。夫君竟然已经是仙君境了，他心中涌起强烈的震撼。要知道，叶晨才18岁啊，这种修炼速度简直是闻所未闻。不过，仙君境2层的萧战天确实有些棘手。万初雪担忧地说道。叶晨眼中闪过一丝冷意。放心，本弟子可不是那些废物，虚浮的修为不能越阶而战。本弟子现在已于星空古路2层天无敌，可斩仙王1层天，可战仙王2层天，区区1层天，连个仙王都没有，随手可灭。什么萧战天、秦皇都不过是土鸡瓦狗。夫君，妾身相信你。万初雪柔声说道，主动献上香吻。叶晨享受着美人的温柔，心中涌起强烈的征服欲。温泉中，两人缠绵悱恻。万初雪从最初的羞涩到后来的主动迎合，她彻底沉沦在叶晨的怀抱中，忘记了一切烦恼。3个时辰之后，两人相拥而眠。万初雪靠在叶晨怀中，美眸中满含满足。夫君，妾身这辈子都是你的人了。她轻声呢喃，声音中带着坚定。叶晨满意的点头，心情愉悦。
征服这样的冰山美人，确实让人有成就感。夜色渐深，小世界中12万女奴已经安顿完毕。苏婉清等妃子们正在指导新来的女弟子学习礼仪。记住，你们现在的身份是女奴。苏婉清温柔的声音传遍整个广场，要好好服侍晨儿，不得有半点怠慢。12万女奴齐声应是，声音震天动地。叶晨看着这壮观的景象，心中涌起强烈的成就感。现在的他修为达到仙君境，可战仙王境2层，后宫拥有88位妃子和12万女奴，这种规模就算是古代的帝王也望尘莫及。不过还不够。叶晨眼中闪过野心，星空古路9层天，无数的强者和美女在等着本弟子去征服。他心中已经开始规划着下一步的行动。3日后的决战将是他统一星空古路1层天的关键一战，到时候所有敢于反抗的势力都将灰飞烟灭，而他叶晨将成为这1层天真正的霸主。想到这里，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那些不知死活的家伙很快就会为自己的愚蠢付出代价。星空古路中央战场，这里是一片浩瀚的虚空平台，平台由不知名的仙金铸造，方圆万里，表面刻满了古老的符文，散发着岁月的沧桑气息。此刻密密麻麻的身影悬浮在虚空中，黑压压一片，望不到边际。瑶光圣地的修士身穿紫色道袍，为首的瑶光玄面色阴沉，天仙境9层的威压毫不掩饰地释放出来。北斗圣地的强者身着星辰道袍，北斗天书眼中星光闪烁，同样是天仙境4层的恐怖存在。永恒圣地的人马身披金色战甲，永恒天端坐在一张金色宝座上，天仙境9层的修为让周围空间都在扭曲。萧家仙族的族人个个身材魁梧，为首的萧战天更是如山岳般厚重，仙君境2层的气息压得虚空都在颤抖。秦家仙族的强者身穿黑色龙袍，秦皇眉宇间带着帝王之气，仙君境1层的威压让无数修士心惊胆战。5大势力联盟总计300余位天仙境强者，5万余地仙境修士，10万仙人境弟子，这股力量足以横扫任何一个圣地，甚至能够重新洗牌整个星空古路1层天。诸位，今日就是决定星空古路1层天未来格局的时刻。萧战天的声音如雷鸣般响彻虚空，仙君境2层的威压席卷四方。那个叶晨虽然实力不俗，但面对我们5大势力的联盟，必死无疑。秦皇眼中闪过冷光，帝王之气弥漫。今日过后，星空古路1层天将重新洗牌，瑶池圣地也将成为历史。瑶光玄咬牙切齿，想到被叶晨覆灭的太阳圣地和太阴圣地，心中杀意沸腾。那个小畜生敢屠戮2大圣地，今日就让他血债血偿。北斗天书眼中星光暴涨，天仙境4层的威压全力爆发。布阵，今日就算是仙君9层降临，也要饮恨于此。永恒天站起身来，金色的仙力如海浪般翻滚。万仙诸魔大阵，轰隆隆，5大势力的强者同时出手，恐怖的仙力交织在一起，形成了一个巨大的阵法。这个阵法覆盖方圆10万里，无数道光柱冲天而起，每一道都蕴含着毁灭性的力量。阵法中央，一个巨大的漩涡缓缓旋转，散发着吞噬一切的恐怖气息。这是我们5大势力联手布下的绝杀大阵。萧战天眼中闪过得意之色，就算是仙君境9层的强者，也要饮恨于此。秦皇冷笑连连，仿佛已经看到了叶晨的死状。那个叶晨再强，也不过是一个人而已。然而就在这时，虚空忽然开始颤抖，一股恐怖到极致的威压从远方传来，让所有人都感到心悸。来了！萧战天眼中金光一闪，仙君境2层的神识全力展开。但下一秒，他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在他的神识感知中，一道身影正在以不可思议的速度接近。那股威压之恐怖，竟然让他这个仙君境2层的强者都感到战栗。这不可能！秦皇同样感受到了那股威压，眼中满含不可置信。他明明只有18岁，怎么可能有如此恐怖的气息？轰！虚空忽然裂开一道巨大的裂缝，一道白色身影从中缓缓走出。叶晨身穿一袭白色长袍，容貌俊美如谪仙，黑发飞舞，眼眸深邃如星空。他的步伐很慢，但每一步都踏在虚空法则之上，所过之处空间扭曲，法则哀鸣。仙君境1层的修为毫不掩饰地释放出来，恐怖的威压如山岳般压向5大势力联盟。就凭你们这些土鸡瓦狗，也敢挑战本弟子？叶晨的声音平淡，但其中蕴含的威严却让15万修士都感到窒息。叶晨！萧战天咬牙切齿，眼中满含愤怒。你杀我星空古路1层天无数同道，今日必须血债血偿！血债血偿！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眼中闪过讥讽之色。就凭你们！他缓缓抬起右手，五指张开。本弟子今日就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力量！轰！
恐怖的仙力从叶晨体内爆发，瞬间冲破了万仙诸魔大阵的束缚。那个被五大势力联手布下的绝杀大阵，在叶晨的威压面前竟然开始崩溃。这怎么可能？姚光玄瞪大了眼睛，满脸不可置信。万仙诸魔大阵怎么可能被如此轻易破解？北斗天书更是脸色惨白，眼中满含恐惧。他的实力到底达到了什么程度？永恒天死死盯着叶晨，眼中闪过深深的忌惮。仙君境1层的修为？不，开什么玩笑！就算是星空古路3层天遇到的仙王大人，也没有这么恐怖如斯。这个怪物到底是什么来历？15万修士更是被这股威压压得趴伏在虚空中，连抬头的勇气都没有。太强了！这就是覆灭2大圣地的恐怖存在吗？我们真的能战胜这样的怪物吗？完了，我们都要死了！无数修士心中涌起绝望，面对叶晨展现出的恐怖实力，他们的信心瞬间崩溃。叶晨看着眼前瑟瑟发抖的15万修士，眼中闪过失望之色。本弟子还以为你们能给本弟子带来一些乐趣，没想到竟然是这种货色。叶晨摇了摇头，声音中带着浓浓的不屑。既然如此，那就早点结束吧。叶晨再次抬起右手，这次不是5根手指，而是整个手掌。万倍破天掌！轰隆隆，一个巨大的掌印在虚空中凝聚，遮天蔽日，散发着毁灭一切的恐怖气息。掌印之上，无数道法则之力交织闪烁，每一道都蕴含着崩天裂地的威能。不！萧战天发出绝望的嘶吼，仙君境2层的修为全力爆发。萧家绝学开天符法，一把巨大的战斧在他手中凝聚，斧刃闪烁着毁灭之光，朝着叶晨的掌印劈去。秦皇同样不甘示弱，帝王之气冲天而起。秦家地术九龙地拳，9条金龙咆哮着冲向叶晨，每一条都有毁天灭地的威能。姚光玄、北斗天书、永恒天也同时出手，各种绝学神通齐出。300余位天仙境强者更是联手施展最强攻击，企图阻挡叶晨的这一掌。然而一切都是徒劳。砰！叶晨的掌印轻易碾碎了所有攻击，去势不减地朝着5大势力联盟压下。啊！不可能！这是什么力量？凄厉的惨叫声响彻虚空，无数修士在掌印的威压下直接化作血雾。萧战天的开天斧被瞬间震碎，整个人被掌印的余威震得吐血倒飞。秦皇的九龙地拳同样不堪一击，9条金龙瞬间崩溃，他本人更是被震得经脉尽断。姚光玄、北斗天书、永恒天3人联手抵挡，但依然被掌印的威压震得重伤垂死。300余位天仙境强者更是死伤惨重，大半直接陨落，剩下的也是奄奄一息。5万地仙境修士和10万仙人境弟子更是尸横遍野，血流成河。短短一瞬间，5大势力联盟的15万精锐就被叶晨一掌灭杀了90%。整个中央战场都被鲜血染红，残肢断臂到处都是，宛如人间地狱。这就是挑战本弟子的下场。叶晨淡然收回手掌，看着眼前的惨状，眼中没有丝毫波澜。现在你们还有什么遗言吗？萧战天瘫倒在血泊中，眼中满含绝望和恐惧。你到底是什么怪物？他的声音颤抖，完全无法接受这个现实。仙君境2层的他，在叶晨面前竟然如此不堪一击。秦皇更是脸色惨白如纸，帝王之气荡然无存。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他喃喃自语，眼中满含不可置信。姚光玄、北斗天书、永恒天3人更是被吓破了胆，瑟瑟发抖地跪在血泊中。饶命！求您饶命！他们哪里还有半分圣主的威严，完全被叶晨的恐怖实力震慑住了。叶晨俯视着这些曾经高高在上的强者，眼中闪过冷漠之色。饶命！你们刚才不是要血债血偿吗？现在知道求饶了。他的声音冰冷刺骨，让所有人都打了个寒战。晚了！叶晨再次抬起手掌，准备给这些人最后一击。等等！萧战天忽然想起什么，连忙大喊：叶公子，我萧家愿意献上所有女族人，只求您饶我一命。秦皇也急忙说道：我秦家也愿意献上所有美女，求您高抬贵手。姚光玄等人更是连连磕头，我们3大圣地的女弟子任您挑选。叶晨听到这话，眼中闪过一丝兴趣。有意思，你们倒是很识时务。他缓缓收回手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不过你们还是得死，至于你们的女族人和女弟子，本弟子会亲自去收取的。话音刚落，叶晨五指一握，砰砰砰，萧战天、秦皇等人瞬间炸成血雾，彻底陨落。至此5大势力联盟全军覆没，15万精锐尽数陨落，叶晨独自一人镇压10万敌。这一战彻底震撼了整个星空古路1层天。中央战场上，血腥味弥漫在虚空中。
15万联军的尸体横七竖八地散落在仙金平台上，鲜血汇聚成河流，染红了古老的符文。叶晨负手而立，白衣飘飘，容颜俊美如谪仙。他的眼神平静如水，仿佛刚才屠戮15万修士只是做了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收拾战场。叶晨淡然开口，声音传遍整个虚空。姚星从远处飞来，美眸中满含震撼。虽然知道弟弟很强，但亲眼见证他一人镇压15万联军，这种冲击力还是让他心潮澎湃。弟弟，你真是太厉害了！姚星来到叶晨身边，美眸中闪烁着崇拜的光芒。叶晨轻笑一声，这只是开始，姐姐。叶晨的眼中闪过野心的光芒。接下来，我们要收割这些势力的所有资源。姚星点点头，开始清点战场上的战利品。萧战天的储物界中，仙石8000万块，天仙级丹药颗，仙君级丹药3颗。秦皇的储物界更加丰厚，仙石1亿2000万块，各种珍贵丹药无数，还有秦家传承的地级功法九龙地经。姚光玄等3大圣主的储物界同样收获颇丰，加起来足有仙13亿块。弟弟，这些资源加起来足够我们瑶池圣地发展10万年了。姚星兴奋地汇报着收获。叶晨满意的点头，随即眼中闪过冷光。这还不够，我们要去他们的老巢彻底收割。他心念一动，系统的声音响起，叮，检测到宿主覆灭5大势力联军，获得签到机会。恭喜宿主获得仙王丹5。叶晨眼中闪过惊喜，5颗仙王丹足够他突破到仙君5层了。姐姐，我们先去瑶光圣地。叶晨拉住姚星的纤手，身形一闪便消失在原地。瑶光圣地，紫霄神山。当叶晨和姚星降临时，整个圣地都陷入了死寂。姚光玄的死讯已经传回，剩下的弟子们吓得瑟瑟发抖。叶公子饶命！一名瑶光圣地的长老跪倒在地，声音颤抖。叶晨冷冷扫视着眼前的建筑群，眼中没有丝毫怜悯。所有男弟子死！他的声音平淡，但蕴含的杀意却让所有人胆寒。破天指连续施展，凡是男性修士全部被斩杀。短短片刻，瑶光圣地的2万余男弟子尽数陨落，剩下的3万女弟子瑟瑟发抖地聚集在广场上。这些女弟子年龄模样从16岁到30岁不等，个个都是难得的美女。为首的是几名女长老，容貌各异，但都是上乘之选。参见叶公子。3万女弟子齐声跪拜，声音震天动地。叶晨满意的点头，挥手封印了他们的修为。从今以后，你们都是本弟子的女奴。他心念一动，将3万女弟子收入小世界。接下来是收集资源的时间。瑶光圣地的宝库中，仙石6000万块，各种丹药数十万颗，仙级功法180部，还有无数的炼器材料和珍贵矿石。不错的收获。叶晨眼中闪过满意之色。处理完瑶光圣地，两人又前往北斗圣地。北斗圣地，同样的手段，同样的结果。25000男弟子全部被斩杀，4万女弟子成为女奴。北斗圣地的女弟子普遍比瑶光圣地的更加清纯可人。他同样封印了所有女弟子的修为，将她们收入小世界。北斗圣地的资源同样丰厚，仙石5000万块，各种功法法宝无数。最后是永恒圣地。永恒圣地，永恒神山。当叶晨降临时，这里已经是一片死寂。永恒天的死讯让整个圣地陷入绝望，3万男弟子被屠戮一空，剩下的5万女弟子跪成一片。永恒圣地的女弟子个个都是金发碧眼的西方美女。叶公子，我们愿意献出一切。叶晨点点头，同样将他们收入小世界。永恒圣地的资源最为丰厚，仙石8000万块，还有传说中的永恒神经。处理完3大圣地，叶晨又前往2大仙族。萧家仙族祖地深处。当叶晨降临时，整个仙族都在颤抖。萧战天的死讯已经传回，族中长老们吓得魂飞魄散。叶公子饶命，我们愿意献出所有女族人。萧家的一名长老跪倒在地，声音颤抖。叶晨冷笑一声，开始了屠戮。萧家仙族的3万男族人全部被斩杀，剩下的2万女族人成为女奴。萧家的女族人个个都是北方美女，身材高大，容貌豪爽。叶晨封印了萧家族人的修为，将他们收入小世界。萧家仙族的资源极其丰厚，仙石1亿5000万块，各种珍贵材料无数。最后是秦家仙族。秦家仙族祖地。秦皇的死讯让整个仙族陷入恐慌。叶晨降临后，同样开始了屠戮。4万男族人全部被斩杀，3万女族人成为女奴。秦家的女族人个个都是古典美女，容貌端庄，气质高雅。叶晨满意的将她们收入小世界。秦家仙族的资源同样惊人，仙石2亿块，还有地级功法数部。至此，3大圣地和2大仙族全部被覆灭。叶晨的小世界中，
女奴数量达到了恐怖的29万人，加上原来的88位妃子，他的后宫规模已经超越了古今所有帝王总和。弟弟，现在我们瑶池圣地的资源已经超过了原来的万倍。姚兴兴奋地汇报着收获，仙石总计10亿块，各种丹药数十万颗，功法法宝更是数不胜数。叶晨眼中闪过满意之色，有了这些资源，瑶池圣地必将成为星空古路一层天的绝对霸主。就在这时，远方传来一道传音：叶公子，叶家仙族求见。叶晨眼中闪过玩味之色，叶家仙族，这个唯一没有参战的仙族，终于坐不住了。叶家仙族祖弟族长叶浩正在与族中长老们商议。族长，我们当初的决定是对的。一名长老庆幸地说道，如果参加了联盟，现在我们也要被灭族了。叶浩点点头，但眼中却闪过复杂的情绪。是啊，我们保住了性命。他停顿了一下，声音中带着后悔，但是我们也错过了投靠那位叶公子的机会。现在他已经是星空古路一层天的绝对霸主，而我们却什么都没得到。族中长老们听到这话，也都露出了后悔的表情。如果当初主动投靠叶晨，说不定现在叶家仙族已经成为星空古路的第一仙族了。族长，现在去投靠还来得及吗？一名长老试探性地问道。叶浩沉默了很久，最终摇了摇头，晚了，我们已经错过了最好的时机，现在只能祈祷那位叶公子不会对我们下手了。整个叶家仙族都陷入了复杂的情绪中，庆幸中带着后悔，安全中带着不甘。他们保住了性命，却失去了飞黄腾达的机会。而此时的叶晨正在小世界中享受着胜利的果实。29万女奴跪成壮观的方阵，场面极其震撼。从今以后，星空古路一层天只有一个声音，叶晨的声音传遍整个小世界，那就是本弟子的声音。瑶池圣地，小世界深处，夜色如墨，星辰璀璨。一座由白玉铺就的巨大广场上，29万女奴仆跪成整齐的方阵，场面壮观的令人窒息。月光洒在他们身上，每一个都是万里挑一的美女，来自不同的势力，却都有着同样的身份。叶晨的奴仆。广场中央，一座精美的水晶宫殿内，叶晨正悠闲地靠在由千年寒玉雕琢而成的宝座上。他身穿一袭雪白长袍，容颜俊美如谪仙，黑发如瀑，眼眸深邃如星空。在他身边，88位妃子分列两侧，个个都是绝色佳人。苏婉清温柔地为他斟茶，动作优雅如画。林雪瑶正在汇报着各势力的收获情况。夫君，这次我们总共获得仙石15亿块，各种丹药100万颗，功法法宝更是数不胜数。林雪瑶的声音清脆悦耳，美眸中满含崇拜。瑶池圣地现在的底蕴已经超过了原来的万倍不止。叶晨满意的点头，目光扫过眼前的妃子们，每一个都是倾国倾城的存在，现在却都是他的女人。这种征服感让他心情愉悦。很好。叶晨的声音平淡，但其中蕴含的威严让所有妃子都心跳加速。不过这还只是开始，星空古路9层天还有更多的势力等着本弟子去征服。就在这时，姚兴从外面走了进来，他身穿一袭淡青色宫装，容貌绝美，气质超然。作为瑶池圣地的圣主，他现在更多的是在处理各种事务。弟弟，叶家仙族的人来了。姚兴来到叶晨身边，轻声汇报道。他们的族长叶浩亲自前来，说是有要事相商。叶晨眼中闪过一丝玩味之色。叶家仙族，星空古路一层天唯一没有参与联盟的仙族，他们的选择很聪明，保住了性命，但也因此错过了投靠自己的最佳时机。有意思。叶晨缓缓站起身来，白袍飘飘，气质超然。让他们进来吧，本弟子倒要看看他们想说什么。姚兴点头，转身离去。不久后，一行身影走进了水晶宫殿，为首的是一名看起来60岁左右的男子，身穿青色长袍，容貌威严，眉宇间带着久居上位的气质，正是叶家仙族族长叶浩。在他身后跟着10几名叶家的长老，每一个都是天仙境的存在。但此刻，这些平日里高高在上的强者却都战战兢兢，如履薄冰。叶晨的威名已经传遍整个星空古路一层天，一人镇压15万联军的恐怖实力，让所有人都胆寒。参见叶公子。叶浩带头跪下，声音颤抖，身后10几名长老也齐刷刷跪倒，额头冷汗直流。他们万万没想到，有朝一日会向一个18岁的少年下跪，但面对叶晨展现出的恐怖实力，他们不敢有半点不敬。叶晨俯视着跪在地上的叶家众人，眼中闪过冷漠之色。叶浩，你们来做什么？他的声音平淡，但蕴含的威严却让叶家众人心跳如雷。叶浩深吸一口气，努力让自己的声音保持平稳。叶公子，我叶家仰慕您的威名已久，特来投靠。他停顿了一下，眼中闪过复杂的情绪。我叶家愿意献上所有资源，只求能够得到您的庇护。
叶晨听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投靠？他的声音中带着浓浓的讥讽。刚才五大势力联盟的时候，你们在哪里？现在看到本弟子获胜了，就想来投靠？你们觉得本弟子会接受吗？叶浩听到这话，脸色瞬间变得惨白。他知道叶晨说的对，叶家确实错过了最佳时机，但现在除了投靠，他们别无选择。叶公子，我叶家知错了。叶浩咬牙说道，声音中带着屈辱。我们愿意付出任何代价，只求您能饶过叶家。任何代价？他缓缓走向叶浩，每一步都让对方的心跳加速。那好，本弟子给你们一个机会。叶浩听到这话，眼中闪过希冀之色。叶公子请说。叶晨停在叶浩面前，俯视着他。叶家所有资源全部上交，叶家所有男族人全部自裁，叶家所有女族人成为本弟子的女奴，你们愿意吗？此话一出，整个大殿都陷入了死寂。叶家众人脸色惨白，眼中满含绝望。这哪里是投靠，分明就是灭族。但他们不敢反抗，因为叶晨的实力摆在那里，反抗就是死路一条。叶浩瘫坐在地上，眼中满含痛苦。叶公子，我叶家传承数百万年，难道就要在我手中断绝吗？他的声音带着颤抖，眼角甚至有泪珠滑落。叶晨看着他，眼中没有丝毫怜悯。这是你们的选择。他的声音冰冷刺骨。当初本弟子崛起的时候，你们选择了观望，现在就要为你们的选择付出代价。叶浩沉默了很久，最终缓缓点头。我明白了。他转头看向身后的长老们，眼中满含歉意。诸位，是我害了叶家。说完，他忽然站起身来，眼中闪过决然之色。叶公子，我叶家愿意接受您的条件，但我有一个请求，希望您能善待叶家的女族人。叶晨眼中闪过一丝赞赏。你倒是有几分骨气。他点了点头。本弟子答应你，叶家的女族人会得到应有的待遇。叶浩听到这话，眼中闪过一丝解脱。多谢叶公子。他转身看向叶家的长老们。诸位，为了叶家的血脉传承，我们……话还没说完，叶晨忽然抬起手掌。不用这么麻烦。他的声音平淡，但其中蕴含的杀意却让所有人胆寒。本弟子亲自送你们上路。破天指，璀璨的指芒瞬间射出，洞穿了叶浩的眉心。这位叶家仙族的族长就此陨落。接下来是其他长老，一个接一个的被叶晨斩杀。短短片刻，叶家仙族的所有高层尽数陨落。瑶星姐姐，去叶家仙族收割资源。叶晨对瑶星说道，顺便把叶家的女族人带回来。瑶星点头，转身离去。不久后，他带着一群女子回到了瑶池圣地。这些女子年龄模样从16岁到40岁不等，个个都是难得的美女。参见叶公子。3万叶家女族人齐声跪拜，声音震天动地。叶晨满意的点头，目光在这些美女身上扫过。叶家不愧是传承数百万年的仙族，女族人的质量确实不错。从今以后，你们都是本弟子的奴仆。叶晨挥手施展封仙指，将所有女族人的修为全部封印。是，主人。3万女族人齐声应答，声音中带着屈辱，但他们不敢反抗。叶晨心念一动，将3万叶家女族人收入小世界。至此，叶家仙族也彻底覆灭。叶晨的女奴数量达到了恐怖的32万人。弟弟，叶家仙族的资源也很丰厚。姚星兴奋地汇报着收获：仙石2亿块，各种丹药数万颗，还有叶家传承的功法青木长生诀。叶晨眼中闪过满意之色。有了这些资源，瑶池圣地还能再次提升。叶晨心情大好，目光落在了新收的叶家女族人身上。夜色更深，小世界中的温泉池畔，雾气缭绕，鲜花盛开。叶晨靠在池边，池里有着10几个叶家美妇，或成熟妩媚，或清纯可人，或高傲清冷，或热情似火，或欲拒还迎。征服这些高高在上的存在，确实让人沉醉。从今以后，星空古路一层天就是本弟子的后花园。叶晨看着夜空中的繁星，眼中闪过野心的光芒。大后方无忧，瑶池圣地，小世界深处。叶晨盘膝坐在由万年寒玉雕琢而成的修炼台上，5颗仙王丹悬浮在身前，散发着璀璨的金光。每一颗丹药都有龙眼大小，通体呈现深邃的紫金之色，表面流转着神秘的符文，仅仅是气息就让周围的空间微微扭曲。系统服用仙王丹。叶晨眼中闪过期待之色，这5颗仙王丹足够让他的实力再次暴涨。检测到宿主拥有仙王丹5，是否全部服用？全部服用。轰！5颗仙王丹瞬间化作5道璀璨的光流，没入叶晨体内。恐怖的药力如山洪爆发般在他体内炸开，每一个细胞都在疯狂吸收着这股纯净的仙灵之气。叶晨的身体瞬间变成了一个巨大的熔炉
无数道金色光芒从毛孔中射出，整个人如同一尊发光的神祇。轰隆隆，小世界的天空忽然乌云密布，雷光闪烁，这是连续突破的天劫征兆。但这次的劫云刚刚凝聚，就被叶晨身上散发的恐怖威压震散。现在的他连天劫都不敢降临。仙君2层，仙君3层，仙君4层，仙君5层，仙君6层。短短1个时辰，叶晨连破5个小境界，直接从仙君1层突破到仙君6层。恭喜宿主成功突破仙君境6层，实际战力可战仙王境10层。叶晨缓缓睁开眼睛，眼中闪过2道璀璨的仙光。现在的他已经是仙君6层的恐怖存在，实际战力更是可以媲美仙王10层。这种实力，就算在星空古路3层天也能横着走。叶晨满意地感受着体内澎湃的仙力。现在的他，随便一个念头就能毁灭一个圣地，这种力量让人沉醉。就在这时，小世界传来了热闹的声音。叶晨神识一扫，发现32万女奴正在广场上庆祝。他们得知叶晨又突破的消息后，全都兴奋不已。主人威武，主人无敌！震天动地的欢呼声响彻整个小世界。叶晨嘴角勾起一抹笑容，心情愉悦。有这么多美女为自己庆祝，确实让人心情舒畅。既然突破成功，那就该好好庆祝一下了。叶晨眼中闪过炽热之色，目光扫向小世界中的32万女奴。这些女奴来自各大势力，个个都是万里挑一的美女。现在是时候好好享受一下胜利的果实了。叶晨身形一闪，出现在小世界的中央广场。32万女奴立刻跪成整齐的方阵，场面壮观的令人窒息。恭喜主人突破！整齐划一的声音响彻天地，每一个女奴的美眸中都满含崇拜。叶晨满意的点头，目光在这些美女身上扫过。太阳圣地的女奴个个肌肤如玉，散发着温暖的气息。太阴圣地的女奴则是妩媚动人，眼波如水。万出圣地的女奴清冷如霜，别有一番风味。瑶光圣地的女奴紫发飘飘，神秘莫测。北斗圣地的女奴眼中星光闪烁，灵动可人。永恒圣地的女奴金发碧眼，异域风情浓郁。三大仙族的女族人更是各有特色，或成熟妩媚，或清纯可人。从今日起，本弟子要在小世界中闭关2年。叶晨的声音传遍整个小世界。这2年中，你们要好好表现，让本弟子满意。听到这话，所有女奴都娇躯一颤，美眸中闪过复杂的情绪。2年的时间，她们都要陪伴这位恐怖的主人，但同时，她们心中也涌起一丝期待。被苏婉清叫掉之后，叶晨主人的宠幸对他们来说是一种荣幸。叶晨心念一动，小世界开始发生变化。原本的建筑群落消失，取而代之的是无数座精美的宫殿。每一座宫殿都有不同的风格，或奢华典雅，或清新脱俗，或神秘莫测。温泉、花园、湖泊、山峰，各种美景应有尽有。这里就像是一个真正的仙境，专门为享乐而建。师尊，这2年就辛苦你们了。叶晨对苏婉清等88位妃子说道，要好好管理这些女奴，让她们明白自己的身份。苏婉清温柔的点头，晨儿放心，我们会处理好一切的。林雪瑶等妃子也纷纷点头，美眸中满含理解。他们知道叶晨现在需要巩固境界，这2年的闭关很有必要。叶晨满意的点头，随即目光落在了一群太阴圣地的女奴身上。这些女奴年龄在20岁左右，个个都是人间尤物。为首的一名女子，容貌绝美，身材火辣。她身穿一袭银色薄纱长裙，将曼妙的身材勾勒得淋漓尽致。一头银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美眸如银色星辰般深邃迷人。你们10个，今晚陪本弟子。叶晨指着10名太阴圣地女奴，10女娇躯一颤，但还是乖乖点头。是，主人。夜幕降临，叶晨带着10名太阴圣地女奴来到了一座温泉宫殿。这里雾气缭绕，鲜花盛开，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花香。温泉池由千年寒玉铺就，池水温热如春，散发着淡淡的仙气。叶晨褪去长袍，露出完美的身材。10名女奴羞涩地解开衣带，银色的薄纱缓缓滑落，雪白的肌肤在雾气中若隐若现，美得让人窒息。叶晨将她们拉入温泉，开始了第1夜的温存。一女紧贴在叶晨身旁，银发如瀑布般散落在他的胸膛上。她肌肤如羊脂白玉，在温泉雾气的笼罩下更显得晶莹剔透。其余9女或坐或卧，环绕在叶晨身边，每一个都是人间尤物，此刻却都红着脸颊，美眸中满含羞涩。就这样，叶晨开始了他的享乐之旅。第1个月，叶晨临幸了太阴圣地的400多女奴仆。第2个月，轮到了太阳圣地的女奴们。第3个月是万出圣地的清冷美女们。第4个月，瑶光圣地的紫发女奴让他体验了不同的风情。第5个月，
北斗圣地的灵动女奴们让他流连忘返。第6个月，永恒圣地的异域美女们带来了新的体验。接下来的几个月，3大仙族的女族人们也轮流体验。叶晨就像是一个真正的帝王，享受着后宫佳丽1万的待遇。每一时都有不同的美女陪伴，每一天都有新的惊喜。温泉、花园、山顶、湖心、树上、秋千、空中、浴池、草坪、中央广场、苏婉清师尊前，各种场景都留下了他们缠绵的身影。时间飞逝，转眼间1年过去了。这1年中，叶晨幸领了1万名奴仆，每一个都是精挑细选的绝色美女。就在这时，系统的声音忽然响起：叮！检测到宿主达成隐藏成就，10000人斩，恭喜宿主获得奖励，大地血脉之体升级为纯阳仙体，恭喜宿主获得奖励，小世界时间流速提升至100倍。轰！一股恐怖的力量忽然涌入叶晨体内，他的身体开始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原本的大地血脉之体开始蜕变，每一个细胞都在重新组合。纯阳仙体，这是传说中的无上体质，拥有无穷无尽的精力和生命力。更重要的是，这种体质让叶晨在某些方面的能力得到了极大的提升。现在的他，就算连续宠幸1万个女人，也不会感到疲惫。同时，小世界的时间流速也发生了变化，原本与外界同步的时间，现在变成了100倍的差距。也就是说，小世界中过去100天，外界只过去1天。这样的时间流速让叶晨有了更多享乐的时间。叶晨仰天长啸，心情前所未有的愉悦。纯阳仙体配合100倍的时间流速，他简直可以无限享乐。系统果然没有让本弟子失望。叶晨眼中闪过满意之色，随即目光落在了身边的美女们身上。现在的他精力无限，可以尽情享受这些绝色佳人。接下来的1年中，叶晨更加放纵自己。有了纯阳仙体的加持，他的精力仿佛永远用不完。每一天都幸临10名奴仆，每一天都沉浸在温柔乡中。32万奴仆和88个妃子，让叶晨体验了人间所有的美好。2年的闭关时光很快过去，但对于小世界来说，却是整整200年。这200年中，叶晨不仅巩固了仙君6层的境界，更是享受了仙帝都难以享受的幸福。现在的他不仅实力达到了新的高度，精神状态也前所未有的饱满。2年的时光终于结束了。叶晨从温泉中起身，眼中闪过满足之色。这2年的享乐让他心情愉悦，现在是时候重新关注外界的情况了，是时候前往星空古路2层天了。叶晨眼中闪过野心的光芒，1层天已经被他完全吞并，现在该去更广阔的天地闯荡了。瑶池圣地，叶晨身穿一袭白色长袍，负手儿立在大殿中央。2年的闭关修炼让他的气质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仙君6层的恐怖修为在体内流转，每一次呼吸都能引动天地法则的共鸣。姚星坐在圣主宝座上，美眸中满含不舍。他身穿一袭淡青色宫装，将曼妙的身材勾勒得淋漓尽致，肌肤如羊脂白玉般晶莹，一头青丝如瀑布般垂至腰间，容貌绝美，气质超然。虽然名义上是瑶池圣地的圣主，但在他心中，叶晨才是这里真正的主人。弟弟，你真的要去2层天了吗？姚星轻咬樱唇，声音中带着浓浓的眷恋。2年来，虽然叶晨在小世界中闭关，但偶尔也会出来陪他。那些温馨的时光让他倍感珍惜。叶晨转身看向自己的姐姐，眼中闪过柔和之色。姐姐，1层天已经没有什么能够束缚我的存在了，而且我总感觉母亲似乎遇到了什么麻烦，不然不会急着送你和我进入星空古路提升修为。姚星闻言，美眸中闪过担忧之色。弟弟，2层天的情况我们了解的并不多。姚星站起身来，来到叶晨面前。据传说，那里正在进行着一场旷世大战，人族与魔族已经厮杀了无数年，血流成河，尸骨如山。就算是仙王级别的强者，在那种战场上也随时可能陨落。叶晨听完，眼中非但没有恐惧，反而闪过兴奋的光芒。正是因为如此，2层天才更加精彩。他的声音中带着浓浓的战意。1层天的这些圣地和仙族实在是太弱了，连让我全力出手的资格都没有。只有在真正的战场上，我才能更快地提升实力。姚星看着眼前意气风发的弟弟，心中既骄傲又担忧。叶晨的天赋和实力确实恐怖，但2层天的危险也是实实在在的。弟弟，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姚星的声音有些颤抖，美眸中甚至有泪珠闪烁。叶晨看到姐姐这副模样，心中涌起一阵暖流。他轻轻将姚星拉入怀中，感受着她身体的温暖。姐姐放心，我会经常回来看你的。叶晨在她耳边轻声说道。而且等我在2层天站稳脚跟，就把你也接过去，到时候我们姐弟再也不用分离了。
姚兴听到这话，心中的担忧稍微减轻了一些，他紧紧抱着叶晨，不愿意松开。弟弟，你一定要小心，如果遇到危险，千万不要硬撑，保命最重要。叶晨轻抚着姚兴的青丝，心中涌起浓浓的不舍。虽然他表面上看起来信心满满，但心中也明白2层天的凶险，那里可不是1层天这种新手村，而是真正的修罗战场。姐姐，我会的。叶晨松开姚兴，认真地看着他的眼睛。你也要好好保重自己。1层天现在已经完全在我们的掌控之中，不会有什么危险，但你还是要小心，万一有什么突发情况，立刻通过传音符联系我。姚兴点头，强忍着眼中的泪水。我知道了，弟弟。叶晨深深看了姚兴一眼，随即转身朝大殿外走去，每一步都显得沉重，因为他知道这一别不知何时才能再相见。走到大殿门口时，叶晨忽然停下脚步。姐姐，等我回来的时候，一定会给你带回更多的惊喜。他回头看向姚兴，眼中闪过温柔的光芒。到时候，整个星空古路都将是我们姐弟的天下。说完，叶晨大步走出大殿，身形很快消失在姚兴的视线中。姚兴站在大殿中央，看着空荡荡的门口，眼泪终于忍不住流了下来。弟弟，你一定要平安回来。他轻声呢喃，声音中满含思念。瑶池圣地外，叶晨站在虚空中，回望着这个给他带来几年回忆的地方。这里是他崛起的起点，也是他建立第一个根据地的地方。无数的美好回忆在这里诞生，无数的敌人在这里倒下。小世界中的妃子们和女奴们都安顿好了。叶晨心中默默盘算着，有苏婉清师尊他们管理，应该不会出什么问题。而且小世界的时间流速是外界的100倍，我不在的这段时间，他们也能过得很充实。想到这里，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满意之色。纯阳仙体让他精力无限，这2年来的享受让他体验了帝王般的生活。32万奴仆，88位妃子，这种规模就算是先朝皇帝也望尘莫及。不过这还远远不够，叶晨眼中闪过野心的光芒。2层天肯定会有更多的美女等着我去征服，到时候我的后宫规模还要再次扩大。想到即将到来的冒险，叶晨心中涌起强烈的兴奋。1层天的生活虽然舒适，但也太过安逸了。真正的强者应该在血与火中磨砺自己。叶晨深吸一口气，眼中闪过坚定的光芒。是时候离开了。他身形一闪，朝着星空古路1层天的深处飞去。根据他了解的信息，前往2层天的通道就在1层天的最深处，那里有一个巨大的星空门户，只有达到一定实力的修士才能通过。以叶晨现在仙君6层的修为，通过这个门户应该没有问题。一路飞行，叶晨很快来到了1层天的边缘地带。这里是一片死寂的虚空，没有任何生命存在。巨大的星辰残骸漂浮在虚空中，散发着古老而神秘的气息。在虚空的最深处，一个巨大的漩涡缓缓旋转着，漩涡通体呈现深邃的紫色，直径足有万里，散发着恐怖的空间波动。这就是通往2层天的星空门户。叶晨停在门户前，仔细感受着其中传来的气息，一股浓烈的血腥味扑面而来，还夹杂着无尽的杀意和怨念。显然2层天的战况确实很激烈。有意思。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这种气息才是我想要的战场。他毫不犹豫地冲向星空门户，身形瞬间被紫色漩涡吞没。一阵天旋地转后，叶晨感觉自己仿佛穿越了无数个时空，周围的景象在快速变化，无数奇异的法则力量在身边流转。这种传送过程持续了大约1炷香的时间，然后叶晨感觉脚下一实，重新踏上了实地。睁开眼睛，映入眼帘的是一幅震撼的画面。天空是血红色的，没有太阳，只有无数颗猩红的星辰在闪烁。大地一片焦黑，到处都是战斗留下的痕迹。巨大的深坑，破碎的山峰，干涸的河流，整个世界都弥漫着毁灭的气息。远处隐约能听到震天的喊杀声和兵器碰撞声。这就是2层天吗？叶晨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果然比1层天精彩多了。他展开神识，想要探查周围的情况，但刚一展开，就感受到了无数道强大的气息。天仙境的存在如过江之鲫，仙君境的强者也不在少数，就连仙王境也有几个。有趣，叶晨心中暗想，这样才有挑战性。在1层天待久了，都快忘记什么叫做危机感了。就在这时，远方忽然传来一阵急促的破空声。叶晨抬头看去，只见10几道身影正在朝他这边飞来。为首的是一名身穿黑色战甲的中年男子，容貌威严，眼中杀意凛然。在他身后跟着10几名同样装束的战士，每一个都是仙君境的存在。又来新人了吗？中年男子停在叶晨面前，上下打量着他。小子，你是从哪1层天来的？实力如何？现在正值战时，
所有外来者都必须接受征召，加入人族大军。叶晨看着眼前这群人，眼中闪过玩味之色。还没开始行动，就有人主动送上门来了。征召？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你们有什么资格征召本弟子？听到叶晨的话，中年男子脸色瞬间沉了下来。小子，你知道你在跟谁说话吗？他身上仙君境3层的威压全力爆发。我乃天炎军团第3分队队长严烈，奉天炎王之命征召新人，胆敢违抗军令者，直接格杀勿论，以防万一投敌。作对。其他战士也纷纷释放威压，10几道仙君境的气息交织在一起，威势骇人。叶晨感受着这些威压，眼中闪过失望之色。就这？他的声音平淡，仿佛完全没有受到威压的影响。本弟子还以为2层天的人有多强，原来也不过如此。严烈听到叶晨的话，眼中杀意暴涨。找死！他猛然出手，一拳朝叶晨轰去。这一拳蕴含着仙君境3层的全部力量，拳风呼啸，足以轰碎一座仙山脉。但叶晨只是轻描淡写地抬起右手，食指轻点，破天指，一道璀璨的指芒射出，瞬间洞穿了严烈的拳境。砰！指芒去势不减，直接轰在严烈身上。这位仙君境3层的队长瞬间炸成血雾，形神俱灭。其他战士看到这一幕，全都瞪大了眼睛，满脸不可置信。这怎么可能？队长竟然被一指秒杀！这个新人到底是什么怪物？叶晨冷冷扫视着剩下的战士，眼中杀意森然。现在轮到你们了。星空古路2层天，血色苍穹下。叶晨负手而立，白衣飘飘如谪仙凌尘，眼神平静如古井，看着眼前剩余的10几名天炎军团战士，嘴角勾起一抹冷笑。现在轮到你们了。话音刚落，叶晨右手轻抬，食指连点，咻咻咻，10几道璀璨的指芒破空而出，每一道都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不，逃！这个怪物到底是什么来历？天炎军团的战士们发出绝望的嘶吼，疯狂逃窜。但在叶晨面前，他们的速度如同蜗牛爬行。砰砰砰，一连串血雾爆开，10几名仙君境战士瞬间形神俱灭。整个过程不到3个呼吸，天炎军团第3分队全军覆没。叶晨收回手指，神识扫过战场，将储物戒全部收起。2层天的仙识品质果然比1层天高不少。叶晨满意的点头，随即眉头微皱。远方传来震天的喊杀声，数十道强大的气息正在快速接近。看来刚才的动静引来了更多人。叶晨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非但没有逃走的意思，反而朝着声音传来的方向飞去。片刻后，一支更加庞大的军队出现在视野中。为首的是一名身穿金色战甲的女将军，看起来25、6岁的模样，身材高挑修长，胸前巨大，饱满挺拔，看着不下 H。她一头金色长发束成战士髻，英姿飒爽，容貌绝美，却带着凌厉的杀气。一双凤眸如刀锋般锐利，高挺的鼻梁，薄薄的红唇紧抿成线。金色战甲紧贴着她完美的身材曲线，将纤细的腰肢和修长的美腿完美展现。正是天炎军团副统领炎黄，仙王境2层的恐怖存在。在他身后跟着足足300名天炎军团的精锐战士，清一色都是仙君境以上的修为。就是你杀了我天炎军团的人！炎黄停在叶晨面前，凤眸中杀意森然。他的声音清脆悦耳，但其中蕴含的威严却让虚空都在颤抖。仙王境2层的恐怖威压毫无保留地释放出来，压得周围的空间都开始扭曲。叶晨感受着这股威压，眼中闪过一丝意外。仙王境2层，有意思。他的声音依然平淡，仿佛完全没有受到威压的影响。看来2层天果然比1层天精彩多了。炎黄听到叶晨的话，凤眸中杀意更盛。狂妄！他猛然拔出腰间的金色长剑，剑身上火焰缭绕，散发着炽热的高温。既然你找死，那本将军就成全你。话音刚落，炎黄身形一闪，瞬间出现在叶晨面前。金色长剑带着毁天灭地的威势，朝叶晨的脖颈斩去。这一剑蕴含着仙王境2层的全部力量，剑气纵横数万里，足以将一颗星辰劈成2半。但叶晨只是轻描淡写地抬起右手，2根手指轻轻一夹，叮！金色长剑被稳稳夹住，再也无法前进分毫。什么？炎黄瞪大了凤眸，满脸不可置信。他的全力一击竟然被对方2根手指轻松化解，这怎么可能？就这点实力也敢在本弟子面前放肆？叶晨摇头失望，手指轻轻一震，咔嚓，金色长剑瞬间断成2截，剑身上的火焰也随之熄灭。炎黄被震得倒飞而出，胸前起伏不定，嘴角溢出一丝鲜血。他艰难地稳住身形，凤眸中满含震撼和恐惧。你到底是什么怪物？仙王境2层的他
在对方面前竟然如此不堪一击，身后的300名战士更是被吓得魂飞魄散。副统领竟然败了，这个新人到底有多强？我们惹到什么怪物了？叶晨看着眼前瑟瑟发抖的众人，眼中闪过失望之色。本弟子还以为2层天会有多精彩，没想到也不过如此。缓缓朝炎黄走去，每一步都让对方的心跳加速。不过你这个女人倒是不错，容貌身材都是上乘之选。叶晨的目光在炎黄身上扫过，眼中闪过满意之色。本弟子决定收你为妃子，这是你的荣幸。炎黄听到这话，凤眸中闪过屈辱之色。休想！他咬牙切齿，拼尽全力想要反抗，但叶晨只是轻轻一挥手，一道无形的力量瞬间侵入炎黄体内，将他的修为完全封印。失去了仙王境的实力，炎黄瞬间变得如同普通女子，再也无法反抗。从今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第89位妃子。叶晨一把将炎黄拉入怀中，感受着他身体的温暖。至于你们这些手下，他的目光扫向剩余的300名战士，眼中杀意森然。本弟子没有养废物的习惯。话音刚落，叶晨抬起左手，掌心凝聚出一个巨大的掌印，万倍破天掌。轰隆隆，恐怖的掌印遮天蔽日，朝着300名战士压下。不，饶命！我们不投降！凄厉的惨叫声响彻天地，但一切都是徒劳。砰！掌印落下，300名仙军境战士瞬间化作血雾，连渣都没剩下。整个战场再次被鲜血染红，只剩下叶晨和怀中的炎黄。你这个恶魔！炎黄眼中含泪，声音颤抖，他们都是我的部下，你怎么能如此残忍？叶晨俯视着怀中的美人，眼中没有丝毫怜悯。弱者没有资格谈论对错。他的声音冰冷刺骨，在这个世界，只有强者才能制定规则，而你现在是本弟子的女人，最好认清自己的身份。炎黄咬着红唇，凤眸中满含不甘，但他也明白，现在的自己根本无力反抗。你想要什么？他强忍着屈辱问道。叶晨嘴角勾起一抹笑容，很简单，告诉本弟子2层天的详细情况，人族和魔族的战况如何，各大势力的分布又是怎样。炎黄沉默了片刻，最终还是开口了。2层天分为东南西北4大战区，每个战区都有一尊仙王境强者镇守。我们天炎军团隶属于南方战区，统领是仙王境5层的天炎王。魔族那边也有4大魔王，实力都在仙王境5层以上。双方已经厮杀了上千万年，死伤无数，但始终没有分出胜负。叶晨听完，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仙王境5层，有意思。以他现在的实力，没有准仙帝出现，人魔大战如后花园。那你们天炎王现在在哪里？叶晨继续询问。炎黄犹豫了一下，还是如实回答：王上正在前线指挥大军，与南方魔王血战，距离这里大约10万里。叶晨点点头，心中已经有了计划。很好，你带本弟子去见你们的天炎王。本弟子倒要看看这个仙王5层有什么本事。炎黄听到这话，凤眸中闪过担忧之色。你疯了吗？王上的实力远在我之上，而且身边还有数十万大军，你这样去只会是自寻死路。叶晨听完哈哈大笑。数十万大军，他眼中闪过不屑之色。在本弟子眼中不过是土鸡瓦狗而已，至于那个天炎王，本弟子正愁找不到合适的对手呢。说完，叶晨一把抱起炎黄，身形化作流光朝南方飞去。炎黄被抱在怀中，感受着叶晨身上散发的恐怖气息，心中涌起复杂的情绪。这个男人的实力如此恐怖，说不定真的能够改变2层天的人魔对决结局。一路飞行，叶晨很快感受到了前方传来的恐怖波动，那里正在进行着一场惊天大战，无数道强大的气息在碰撞厮杀。到了，叶晨停在虚空中，俯视着下方的战场，只见一望无际的平原上，2支庞大的军队正在激烈交战。人族一方身穿金色战甲，魔族一方则是漆黑如墨，双方的数量都超过了100万，密密麻麻看不到边际。天空中更有数十道强大的身影在激烈厮杀，每一击都能崩碎虚空。这就是2层天的战争吗？叶晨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果然比1层天精彩多了。他的目光很快锁定了战场中央的2道身影，一个是身穿金色龙袍的威严男子，正是天炎王；另一个则是浑身魔气缭绕的恐怖存在，应该就是南方魔王。2人的实力都在仙王境5层，正在进行着惊天大战。炎黄，你的王上看起来很狼狈啊。叶晨调侃道。炎黄看向战场，凤眸中满含担忧。确实，天炎王现在的情况并不乐观，身上已经有多处伤痕。反观南方魔王却依然游刃有余。该本弟子出手了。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身形瞬间消失在原地。下一秒，
叶晨已经出现在战场中央，星空古路2层天，血色苍穹下的战场，100万人族大军与100万魔族大军正在进行着惨烈的厮杀。金色战甲与漆黑魔甲碰撞，仙剑与魔刃交锋，每一秒都有成千上万的生命陨落。战场中央，2道身影正在进行着惊天大战。天炎王身穿金色龙袍，看起来40岁左右，身材魁梧高大，容貌威严霸气。他一头金发如烈焰燃烧，双眸如太阳般炽热，浑身散发着仙王境5层的恐怖威压。但此刻的天炎王却显得极为狼狈，金色龙袍破损不堪，胸前有3道深可见骨的爪痕，嘴角不断溢出鲜血。与他对战的是南方魔王，这是一尊身高3丈的恐怖存在。他浑身覆盖着漆黑的鳞片，头生双角，背后长着巨大的魔翼，一双猩红的眼眸如血月般妖异，獠牙外露，散发着令人窒息的魔气。同样是仙王境5层的修为，但南方魔王明显占据上风。天炎王，你们人族的末日到了！南方魔王发出震天的咆哮，巨大的魔爪朝天炎王胸膛抓去。这一爪蕴含着毁天灭地的威能，虚空都被撕出巨大的裂缝。天炎王咬牙应接，金色的仙力与漆黑的魔气剧烈碰撞。轰！恐怖的能量波动席卷四方，方圆千里的空间都在颤抖。天炎王被震得倒飞千里，再次吐出一大口鲜血。王上，无数天炎军团的战士看到这一幕，眼中满含绝望。如果天炎王败了，那么整个南方战区都将沦陷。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一道白色身影忽然出现在战场中央。叶晨负手而立，白衣飘飘如谪仙凌尘。他的出现瞬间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又来一个送死的人族。南方魔王看向叶晨，猩红的眼眸中闪过不屑。小子，识相的就滚开，否则本王连你一起撕碎。叶晨冷扫了南方魔王一眼，眼中满含讥讽。就凭你这头畜生！他的声音平淡，但其中蕴含的威严却让整个战场都安静下来。本弟子今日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力量。南方魔王听到叶晨的话，顿时勃然大怒。狂妄的人族小子，本王要将你碎尸万段！他猛然扑向叶晨，巨大的魔爪带着毁灭性的力量轰来。这一击的威力比刚才对付天炎王时还要强3分，显然是动了真怒。但叶晨只是轻描淡写的抬起右手，食指轻点，破天指，一道璀璨的指芒破空而出，瞬间洞穿了南方魔王的攻击。砰！指芒去势不减，直接轰在南方魔王的胸膛上。这位仙王境5层的魔王竟然被震得倒飞万里，这怎么可能？南方魔王瞪大了猩红的眼眸，满脸不可置信。他堂堂仙王境5层的存在，竟然被一个看起来不过20岁的人族青年一指击飞。整个战场瞬间陷入死寂，100万人族大军瞪大了眼睛，完全无法相信眼前的景象。100万魔族大军更是震惊，连他们的王都不是对手，这个人族青年到底有多强？天炎王艰难地稳住身形，看向叶晨的目光中满含震撼。这位道友是？他的声音颤抖，完全无法理解叶晨的实力。叶晨转头看向天炎王，眼中闪过一丝赞赏。你还不错，至少有几分骨气。他的话让天炎王心中涌起复杂的情绪。这个神秘青年的语气就像是在夸奖一个晚辈，但面对对方展现出的恐怖如斯的实力，天炎王没有丝毫不满。从心如本能，敢问道友尊姓大名？天炎王拱手询问，态度极为恭敬。叶晨。叶晨淡然回答，随即目光再次看向南方魔王。至于你这头畜生，本弟子改变主意了。他缓缓朝南方魔王走去，每一步都让对方心跳加速。本弟子要亲手撕碎你，为这些死去的人族报仇。南方魔王感受到叶晨身上散发的恐怖杀意，心中涌起强烈的恐惧。但作为魔王，他绝不能在这么多手下面前示弱。人族小子，你以为一招侥幸击中本王就能战胜本王吗？南方魔王咬牙嘶吼，浑身魔气暴涨。本王要让你见识真正的魔王之力。轰！恐怖的魔气冲天而起，南方魔王的身形开始发生变化，原本3丈高的身躯瞬间暴涨到10丈，浑身的鳞片变得更加厚重，双脚也变得更加锋利。这是魔王的真身形态。在这种状态下，南方魔王的实力足以短暂媲美仙王境7层。死吧！南方魔王发出震天咆哮，巨大的魔爪朝叶晨抓去。这一爪蕴含着他的全部力量，足以撕碎一颗星辰。但叶晨依然只是轻描淡写的抬起右手，这次不是一根手指，而是整个手掌。万倍破天掌！轰隆隆！一个遮天蔽日的巨大掌印在虚空中凝聚，散发着毁灭一切的恐怖气息。掌印之上，无数道法则之力交织闪烁，每一道都蕴含着崩天裂地的威能。不可能！南方魔王看到这个掌印，眼中满含绝望。他能感受到这一掌的威力远超自己的想象。
砰！掌印与魔爪碰撞，发出震天动地的巨响，但结果毫无悬念。南方魔王的魔爪瞬间被碾碎，整个身躯都在掌印的威压下开始崩溃啊！凄厉的惨叫声响彻天地，南方魔王的身体寸寸碎裂。这位统治南方战区无数年的魔王就此陨落。随着南方魔王的死亡，百万魔族大军瞬间失去了斗志。魔王死了，逃啊！这个人族太恐怖了。魔族大军四散逃窜，再也没有继续战斗的勇气。而人族这边则是爆发出震天的欢呼声。魔王死了，我们胜利了！叶晨大人威武！无数战士高声呐喊，看向叶晨的目光中满含崇拜。天阎王更是激动得热泪盈眶。这场持续了数万年的战争终于有了转机。叶晨道友，多谢你拯救了南方战区。天阎王来到叶晨面前，深深鞠躬。从今以后，我天阎王愿意追随道友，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叶晨看着眼前恭敬的天阎王，眼中闪过满意之色。很好，你的选择很明智。他的声音平淡，但其中蕴含的威严让天阎王心跳加速。从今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手下。天阎王听到这话，非但没有不满，反而心中涌起狂喜。能够追随这样的强者，是他的荣幸。属下天阎王拜见主人。天阎王再次跪拜，态度极为恭敬。周围的无数战士看到这一幕，也纷纷跪倒，拜见叶晨大人。震天动地的声音响彻战场，数十万人族战士同时跪拜。叶晨满意的点头，目光扫过这些战士。很好，从今以后，你们都是本弟子的属下。他挥手释放出恐怖的威压，让所有人都感受到他的强大。本弟子会带领你们彻底消灭魔族，让整个二层天都臣服在本弟子脚下。话音刚落，叶晨忽然感受到一股熟悉的气息。他转头看向怀中的炎黄，眼中闪过玩味之色。炎黄，你觉得本弟子的实力如何？叶晨在他耳边轻声询问，温热的气息让炎黄脸颊通红。主人的实力深不可测，奴家佩服得五体投地。炎黄的声音颤抖，眼中满含崇拜。亲眼见证叶晨一掌击杀魔王的恐怖实力，炎黄眼神瞬间清澈。现在的他只想好好服侍这位恐怖的主人。叶晨随即看向天阎王。天阎王，其他3个战区的情况如何？天阎王连忙回答，回主人，东方战区由雷霆王镇守，西方战区由冰霜王镇守，北方战区由烈焰王镇守。他们的实力都在仙王境5层左右，但现在的战况都不太乐观。特别是北方战区，听说烈焰王已经身受重伤，随时可能败亡。叶晨听完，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有意思，看来本弟子还有不少对手。他心中暗想，以自己现在的实力，收服其他3个战区应该不成问题。天阎王，你带路，我们去北方战区。叶晨下达命令，准备继续征服之旅。是，主人。天阎王恭敬应答，心中涌起强烈的期待。有了叶晨这样的强者带领，说不定真的能够结束这场持续上千万年的战争。就在这时，远方忽然传来一阵恐怖的魔气波动。叶晨眉头微皱，神识朝那个方向探去。有意思，竟然还有更强的存在。在他的感知中，一股比南方魔王更加恐怖的气息正在快速接近。那股气息的主人实力至少在仙王境8层以上。天阎王也感受到了这股气息，脸色瞬间变得惨白。这是魔族的4大魔帝之一，他的声音颤抖，眼中满含恐惧。主人小心，魔帝的实力远在魔王之上。叶晨听到这话，非但没有恐惧，反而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魔帝，正好，本弟子正愁没有合适的对手呢。他缓缓朝气息传来的方向走去，每一步都蕴含着无上威严。让本弟子看看，这个所谓的魔帝有什么本事。血色苍穹忽然开始剧烈颤抖，一道巨大的裂缝撕开虚空，恐怖的魔气如山洪般倾泻而出。裂缝中，一道身影缓缓走出，那是一名看起来30岁左右的男子，身材修长挺拔，容貌竟然颇为英俊。他并没有其他魔族那种狰狞的外表，反而带着几分邪魅的气质。一头银白色长发如瀑布般垂至腰间，双眸呈现深邃的紫色，瞳孔中似有星辰在旋转。他身穿一袭黑色龙袍，龙袍上绣着复杂的魔纹，散发着令人心悸的魔威。最引人注目的是他背后的6对魔翼，每一对都散发着不同颜色的光芒，美丽而危险。正是魔族4大魔帝之一的暗夜魔帝，仙王境8层的恐怖存在。南方魔王的气息消失了，暗夜魔帝的声音低沉磁性，但其中蕴含的威压却让方圆10万里的空间都在颤抖。他的目光扫过战场，最终锁定在叶晨身上。就是你杀了南方魔王。区区仙君境6层。暗夜魔帝缓缓朝叶晨走来，每一步都让虚空产生涟漪。一个人族小鬼，
竟然能越一个大境界击杀仙王境5层的魔王，留你不得。叶晨感受着对方身上散发的恐怖气息，眼中不仅没有恐惧，反而闪过兴奋的光芒。魔帝看起来比那头畜生强一些。叶晨的声音平淡，但其中蕴含的不屑却让暗夜魔帝眼中闪过怒色。狂妄的人族，你以为击杀一个魔王就能在本帝面前放肆？暗夜魔帝身上的魔气开始暴涨，6对魔翼缓缓展开。本帝要让你知道魔王和魔帝之间的差距。轰！恐怖的魔威席卷四方，整个战场都在这股威压下剧烈颤抖。无数人族战士被压得趴伏在地，连抬头的勇气都没有。就连天炎王这样的仙王境5层强者也感到呼吸困难。太强了，这就是魔帝的力量吗？天炎王心中涌起绝望，眼中满含恐惧。仙王境8层的魔帝根本不是他们能够抗衡的存在。但叶晨依然站得笔直，仿佛完全没有受到威压的影响。就这点实力，摇头失望，眼中闪过讥讽之色。本弟子还以为魔帝会有多强，原来也不过如此。暗夜魔帝听到叶晨的话，眼中杀意暴涨。既然你急着找死，那本帝就成全你。猛然出手，右手凝聚出一柄漆黑的魔剑，魔剑长3尺，剑身上魔纹闪烁，散发着毁灭一切的恐怖气息。暗夜魔剑术，暗夜魔帝一剑斩出，剑气纵横10万里，所过之处虚空尽碎。这一剑蕴含着仙王境8层的全部力量，威力足以劈开一片星域。但叶晨只是轻描淡写地抬起右手，2根手指轻轻一夹，叮，魔剑被稳稳夹住，剑气瞬间消散。什么？暗夜魔帝瞪大了紫色的眼眸，满脸不可置信。他的全力一击竟然被对方2根手指轻松化解，这怎么可能？就这？叶晨摇头失望，手指用力一震，咔嚓，魔剑瞬间断成2截，剑身上的魔纹也随之暗淡。暗夜魔帝被震得倒飞千里，胸前起伏不定，嘴角溢出一丝鲜血。他艰难地稳住身形，眼中满含震撼和恐惧。你到底是什么怪物？仙王境8层的他，在对方面前竟然如此不堪一击。这该不会是人族老怪物在扮猪吃老虎吧？叶晨看着眼前的魔帝，眼中闪过失望之色。本弟子还以为魔帝会给本弟子带来一些乐趣，没想到也是这种货色。他缓缓朝暗夜魔帝走去，每一步都让对方心跳爆炸。既然如此，那就早点结束吧。叶晨抬起右手，掌心开始凝聚恐怖的力量，万倍破天掌。轰隆隆，一个巨大的掌印在虚空中凝聚，比之前对付南方魔王时更加恐怖。掌印遮天蔽日，散发着毁灭一切的气息，无数道法则之力在其中交织，每一道都蕴含着崩天裂地的威能。暗夜魔帝感受到这股恐怖的威压，心中涌起强烈的死亡危机感。不，本帝不能死在这里。他疯狂燃烧自己的魔血，6对魔翼同时展开，挡在身前，释放出最强的防御。暗夜护盾，无数道黑色光幕在他身前凝聚，形成一个巨大的防护罩。但这一切都是徒劳。砰！掌印轻易碾碎了所有防御，去势不减地朝暗夜魔帝压下。啊！凄厉的惨叫声响彻天地，暗夜魔帝的身体开始寸寸碎裂。这位统治魔族100万年的魔帝就此陨落。随着暗夜魔帝的死亡，整个2层天都感受到了震动。其他3位魔帝同时感应到了暗夜魔帝气息的消失，心中涌起强烈的震撼。暗夜死了？怎么可能？到底是谁有这种实力？是3层天的人族强行破戒了吗？而人族这边则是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完全无法相信眼前的景象。魔帝，那可是仙王境8层的恐怖存在，竟然被叶晨一掌拍死！天哪，叶晨大人竟然连魔帝都能击杀，太强了，这简直是神迹！有了叶晨大人，我们人族必胜！无数战士激动得热泪盈眶，看向叶晨的目光中满含崇拜。天炎王更是跪倒在地，声音颤抖：主人威武！属下佩服得五体投地。他心中涌起强烈的庆幸，还好自己选择了投靠叶晨，否则现在死的就是他了。叶晨收回手掌，神识扫过战场，将暗夜魔帝的储物戒收起。魔帝的收藏果然丰厚。他随即目光看向天炎王：天炎王，召集所有战士，我们去其他战区，是时候结束这场持续上千万年的战争了。天炎王恭敬应答。有了叶晨这样的无敌强者，统一2层天指日可待。就在这时，系统的声音忽然响起：叮，检测到宿主击杀魔帝，获得签到机会，恭喜宿主获得仙王丹5。叶晨眼中闪过惊喜，5颗仙王丹足够他突破到仙王境1层了。看来本弟子的实力还要再次暴涨，只要突破到仙王1层，届时即使是准仙帝6层出手，我叶晨亦无敌。
炎黄，叶晨看向怀中的美人，今晚陪本弟子庆祝一下。炎黄脸颊通红，但还是乖巧点头。是，主人。夜幕降临，叶晨带着炎黄来到了一座临时搭建的宫殿，这里是天炎军团为他准备的休息之所，装饰的极为奢华。温泉池由上等仙玉铺就，池水温热如春，散发着淡淡的仙气。叶晨褪去长袍，露出完美的身材。炎黄羞涩地解开战甲，金色的铠甲缓缓滑落，雪白的肌肤在月光下若隐若现，美得让人窒息。雪白的 H 晃得叶晨眼睛挪不开。叶晨将他拉入温泉，开始了今夜的温存。炎黄紧贴在叶晨身旁，感受着他身体的温暖。主人，您的实力太恐怖了。他轻声呢喃，声音中满含崇拜。连魔帝都不是您的对手。这还只是开始，本弟子的目标可不仅仅是2层天，未来整个星空古路9层天都将臣服在本弟子脚下。炎黄听到这话，心中涌起强烈震撼。9层天，那可是传说中的存在。但看着眼前这个恐怖如斯的主人，他竟然觉得这个目标并非不可能实现。奴家相信主人一定能够做到。炎黄柔声说道，主动献上香吻。夜色如墨，星辰璀璨。临时搭建的宫殿内，温泉池雾气缭绕，鲜花盛开。叶晨靠在池边，怀中的炎黄紧贴着他的胸膛。这位曾经威风凛凛的天炎军团副统领，此刻却如小鸟依人般温顺。他修长的玉腿在温热的池水中若隐若现，雪白的肌肤在月光下泛着珍珠般的光泽，金色的长发散落在水面，如丝绸般柔顺。主人，您刚才击杀魔帝的那一掌，简直如神迹一般。炎黄轻声呢喃，美眸中满含崇拜。奴家从未见过如此恐怖的力量。叶晨轻抚着她的香肩，心情愉悦。征服这样的女将军，确实让人有成就感。这还只是本弟子实力的冰山一角。叶晨在他耳边轻语，温热的气息让炎黄娇躯轻颤。等本弟子统一整个2层天，你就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无敌了。炎黄听到这话，心中涌起强烈的震撼。统一2层天，这可是连4大魔帝联手都未能做到的事情。但看着眼前这个恐怖如斯的主人，他竟然觉得这个目标并非不可能实现。主人，奴家相信您一定能够做到。炎黄柔声说道，主动献上香吻。两人在温泉中缠绵悱恻，月色见证着这美好的夜晚。炎黄从最初的羞涩到后来的主动迎合，他彻底沉沦在叶晨的怀抱中，忘记了一切烦恼。3个时辰后，两人相拥而眠。炎黄靠在叶晨怀中，美眸中满含满足。主人，奴家这辈子都是您的人了。他轻声呢喃，声音中带着坚定。叶晨满意的点头，心情前所未有的愉悦。第2日清晨，叶晨从修炼中醒来。昨夜他服用了5颗仙王丹，修为已经成功突破到仙王境1层。现在的他实际战力更是达到了准仙第6层的恐怖程度。这种实力，就算在星空古路4层天也能横着走。系统查看属性面板。叶晨心中默念，宿主叶晨，修为仙王境1层，实际战力准仙第6层，体质纯阳仙体，妃子数量89人，奴仆数量32万人。叶晨看着属性面板，眼中闪过满意之色。现在的他已经是2层天当之无愧的最强者。就在这时，天炎王匆忙走进大殿。主人，北方战区传来紧急求援。天炎王脸色凝重，手中拿着一枚传音符。烈焰王身受重伤，北方魔王趁机发动总攻，如果再不支援，北方战区就要彻底沦陷了。叶晨听完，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有意思，正好本弟子也想见识一下其他魔王的实力。他缓缓站起身来，白袍飘飘如谪仙凌尘。天炎王，召集大军，我们去北方战区。是，主人。天炎王恭敬应答，心中涌起强烈的期待。有了叶晨这样的无敌强者，北方战区必定能够转危为安。不久后，浩浩荡荡的大军开始向北方进发。叶晨骑着一头金色神龙，威风凛凛。炎黄紧随其后，美眸中满含崇拜。天炎王率领数十万大军跟在后面，声势浩大。一路飞行，叶晨很快感受到了前方传来的恐怖波动，那里正在进行着一场更加惨烈的大战。到了，叶晨停在虚空中，俯视着下方的战场。只见一片血色的大地上，2支军队正在殊死搏斗，人族一方明显处于劣势，节节败退。魔族大军如潮水般涌来，黑压压一片，望不到边际。天空中，一个身穿火红战甲的男子正在与一头恐怖的魔王激战。那男子看起来50岁左右，身材魁梧，容貌威严，一头火红色长发如烈焰燃烧，双眸如熔岩般炽热。
正是北方战区的烈焰王。但此刻的烈焰王却极为狼狈，火红战甲破损不堪，胸前有一道巨大的伤口，鲜血不断流淌。与他对战的北方魔王更加恐怖，这是一头身高5丈的巨大魔兽，浑身覆盖着漆黑的鳞片。它有着狼的头颅，虎的身躯，背后长着巨大的蝠翼，一双猩红的眼眸如血月般妖异，獠牙外露，散发着令人窒息的魔气。同样是仙王境5层的修为，但北方魔王明显占据上风。烈焰王，你们人族的末日到了！北方魔王发出震天的咆哮，巨大的魔爪朝烈焰王胸膛抓去。烈焰王咬牙应接，但伤势太重，根本无法发挥全部实力。轰！恐怖的碰撞声响彻天地，烈焰王被震得倒飞千里，再次吐出一大口鲜血。王上！无数北方战区的战士看到这一幕，眼中满含绝望。如果烈焰王败了，那么整个北方战区都将沦为魔族的屠宰场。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一道白色身影忽然出现在战场中央。叶晨负手而立，白衣飘飘如谪仙凌晨。他的出现瞬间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又来一个送死的人族！北方魔王看向叶晨，猩红的眼眸中闪过不屑：“小子，识相的就滚开，否则本王连你一起撕碎。”叶晨冷冷扫了北方魔王一眼，眼中满含讥讽：“就凭你这头畜生！”他的声音平淡，但其中蕴含的威严却让整个战场都安静下来。本弟子今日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做绝望。北方魔王听到叶晨的话，顿时勃然大怒：“狂妄的人族小鬼，本王要将你碎尸万段！”他猛然扑向叶晨，巨大的魔爪带着毁灭性的力量轰来。这一击的威力比对付烈焰王时还要强3分，显然是动了真怒。但叶晨只是轻描淡写的抬起右手，食指轻点，破天指，一道璀璨的指芒破空而出，瞬间洞穿了北方魔王的攻击。砰！指芒去势不减，直接轰在北方魔王的胸膛上。啊！北方魔王发出凄厉的惨叫，胸前瞬间出现一个血洞，前后透亮。他那5丈高的巨大身躯开始剧烈颤抖，猩红的眼眸中满含震撼和恐惧。不可能！北方魔王的声音断断续续，鲜血从嘴角不断涌出。他低头看着胸前的血洞，完全无法接受这个现实。堂堂仙王境5层的魔王，竟然被一指秒杀！我可是北方魔王，统治这片战区数十万年的存在。北方魔王的声音越来越微弱，巨大的身躯开始摇摇欲坠。他想要反击，想要施展最强的魔功，但体内的生机已经被那道指芒彻底摧毁。你到底是什么怪物？话音刚落，北方魔王的身体轰然倒塌，砸在血色大地上，激起漫天尘土。这位统治北方战区无数年的魔王就此陨落，整个战场瞬间陷入死寂。百万魔族大军瞪大了眼睛，完全无法相信眼前的景象。他们的王，那个让人族闻风丧胆的北方魔王，竟然被一指秒杀。魔王死了，逃啊！这个人族太恐怖了。魔族大军瞬间失去斗志，四散逃窜。而人族这边，数十万战士同样震撼的说不出话来。烈焰王瞪大了眼睛，嘴巴张得能塞下一个鸡蛋。他刚才还在为如何抵挡北方魔王而绝望，结果这个神秘青年一出手，魔王就死了。天哪！烈焰王心中涌起强烈的震撼，看向叶晨的目光中满含敬畏。魔王死了，我们胜利了，大人威武！无数战士高声呐喊，烈焰王更是激动得热泪盈眶。这场持续了数十万年的战争终于有了转机。道友，多谢你拯救了北方战区。烈焰王来到叶晨面前，深深鞠躬。从今以后，我烈焰王愿意追随道友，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叶晨看着眼前恭敬的烈焰王，眼中闪过满意之色。很好，你的选择很明智。叶晨的声音冷傲，但其中蕴含的威严让烈焰王心跳加速。从今以后，你就是本弟子的手下。烈焰王听到这话，心中涌起狂喜。属下烈焰王拜见主人。烈焰王再次跪拜，态度极为恭敬。周围的无数战士看到这一幕，也纷纷跪倒，拜见叶晨大人。震天动地的声音响彻战场，数十万人族战士同时跪拜。叶晨满意的点头，目光扫过这些战士。很好，从今以后，你们都是本弟子的属下。他挥手释放出恐怖的威压，让所有人都感受到他的强大。本弟子会带领你们彻底消灭魔族，让整个2层天都臣服在本弟子脚下。话音刚落，叶晨忽然感受到2股强大的气息正在快速接近。他转头看去，只见远方有2道身影正在朝这边飞来。看来其他2个战区的王也坐不住了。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眼中闪过期待之色。正好，本弟子一次性解决所有问题。远方2道身影破空而来，威势滔天。
为首的是一名身穿雷霆战甲的威严男子，看起来40岁左右，身材高大魁梧，一头银白色长发在风中飞舞。他双眸如雷电般闪烁，每一次眨眼都有电弧跳跃。雷霆战甲紧贴着他强壮的身躯，胸前雕刻着9条雷龙图案，散发着毁灭性的雷电之力，正是东方战区的雷霆王，仙王境5层巅峰的恐怖存在。在他身旁是一名容貌绝美的女子，看起来25、6岁的模样。她身穿冰蓝色工装，将完美的身材曲线展现得淋漓尽致。一头如瀑布般的蓝色长发垂至腰间，肌肤如雪花般晶莹剔透，美眸如寒星般深邃，高挺的琼鼻，樱桃小嘴，整个人散发着冰清玉洁的气质。他便是西方战区的冰霜王，同样是仙王境5层的强者。两人停在叶晨面前，目光复杂地看着这个年轻的过分的神秘强者。阁下就是击杀南方魔王和暗夜魔帝的高人。雷霆王声音如雷鸣般响亮，但语气中带着明显的敬畏。他们在赶来的路上已经从天炎王那里得知了详细情况。一个看起来不过20岁的青年，先是一指秒杀仙王境5层的南方魔王，随后又一掌拍死仙王境8层的暗夜魔帝。这种实力已经超出了他们的理解范围。冰霜王美眸中闪过震撼之色，声音清冷如寒冰。在下冰霜王，见过前辈。他本以为自己仙王境5层的修为已经足够强大，但面对眼前这个青年，却感受到了深深的压迫感。那种感觉就像是蝼蚁面对巨龙一般。叶晨负手而立，白衣飘飘，眼神平淡地扫过两人。本弟子正要找你们，没想到你们自己送上门来了。他的声音平静，但其中蕴含的威严却让两位仙王境强者心跳加速。雷霆王咽了咽口水，小心翼翼地问道：不知前辈找我们有何要事？叶晨嘴角勾起一抹冷笑：很简单，臣服或者死。简单直接的话语却如惊雷般在两人心中炸响。雷霆王脸色一变，下意识地想要反驳，但想到对方恐怖的实力，话到嘴边又咽了回去。冰霜王美眸中闪过挣扎之色，他堂堂仙王境强者，统治西方战区无数年，何时受过这种屈辱？但理智告诉他，反抗只有死路一条。前辈，我们愿意臣服。冰霜王率先开口，声音中带着无奈。他缓缓跪倒在地，冰蓝色工装贴着地面，勾勒出完美的身体曲线。属下冰霜王拜见主人。雷霆王见状也只能咬牙跪下。属下雷霆王拜见主人。叶晨满意的点头，目光在冰霜王身上停留了片刻。这个女人容貌绝美，身材火辣，倒是个不错的收藏品。很好，从今以后你们都是本弟子的属下。叶晨挥手释放出恐怖的威压，现在召集你们的大军，本弟子要一统2层天。就在这时，血色苍穹忽然剧烈颤抖起来，一道巨大的空间裂缝撕开天际，恐怖的魔气如山洪般倾泻而出。裂缝中，一道身影缓缓走出，那是一名看起来30岁左右的男子，身材修长，容貌英俊的近乎妖异。他一头血红色长发如火焰般飞舞，双眸呈现深邃的金色，瞳孔中似有无数亡魂在哀嚎。他身穿血色龙袍，龙袍上绣着复杂的魔纹，每一道魔纹都散发着令人心悸的死亡气息。背后长着12对血色魔翼，每一对都有100丈之长，遮天蔽日。最恐怖的是他身上散发的威压，竟然达到了准仙帝1层的恐怖程度。血魔帝！天炎王脸色瞬间惨白，声音颤抖的厉害。怎么可能？他不是在3层天吗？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难道星空古路3层天人族败了？烈焰王同样震撼的说不出话来。血魔帝，魔族最强的存在之一，准仙帝1层的恐怖修为，就算在3层天也是顶尖强者。他的出现意味着什么？血魔帝缓缓降落，金色的眼眸扫过战场，最终锁定在叶晨身上。就是你杀了暗夜。他的声音低沉磁性，但其中蕴含的杀意却让方圆10万里的空间都在颤抖。叶晨感受着对方身上散发的恐怖气息，眼中不仅没有恐惧，反而闪过兴奋的光芒。准仙帝1层，有意思。叶晨声音依然平淡，仿佛完全没有受到威压的影响。本弟子还以为要等很久才能遇到像样的对手，没想到你自己送上门来了。血魔帝听到叶晨的话，眼中闪过一丝意外。面对准仙帝1层的威压，这个人族青年竟然还能如此淡定。有趣，看来你确实有几分本事。血魔帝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笑容。不过，杀了我魔族的人就要付出代价。话音刚落，血魔帝猛然出手。他右手一挥，虚空中瞬间凝聚出一柄血色长剑，长剑长达1000丈，剑身上血光闪烁，散发着毁灭一切的恐怖气息。血魔剑诀，血魔帝一剑斩出，剑气纵横100万里，所过之处虚空尽碎，连时间都仿佛静止了。
这一剑蕴含着准仙帝一层的全部力量，威力足以劈开一片星域。周围的所有人都被这恐怖的剑气吓得魂飞魄散。完了，这种攻击就算是仙王境10层也挡不住。叶晨大人危险了，准仙帝的实力太恐怖了。但叶晨依然站得笔直，面对这毁天灭地的一剑，他只是轻描淡写的抬起右手，就这2根手指轻轻一夹，叮，血色长剑被稳稳夹住，恐怖的剑气瞬间消散。什么？血魔帝瞪大了金色的眼眸，满脸不可置信。他准仙帝一层的全力一击，竟然被对方2根手指轻松化解，这怎么可能？血魔帝眉头紧皱，你只是仙王一层，怎么可能挡住本魔帝的攻击？就算你能杀得了那2个废物，也不可能越大境界战。叶晨摇头失望，手指用力一震，咔嚓，血色长剑瞬间断成无数截，剑身上的血光也随之暗淡。血魔帝被震得倒飞万里，胸前起伏不定，嘴角溢出一丝鲜血，他艰难地稳住身形，眼中震撼和恐惧未消。你到底是什么怪物？叶晨缓缓朝血魔帝走去，每一步都让对方心跳如鼓。本弟子说过，你们这些魔族在本弟子眼中不过是土鸡瓦狗而已。他抬起右手，掌心开始凝聚恐怖的力量。既然你从3层天跑下来送死，那本弟子就成全你。万倍破天掌！轰隆隆，一个巨大的掌印在虚空中凝聚，比之前对付暗夜魔帝时更加恐怖。掌印遮天蔽日，散发着毁灭一切的气息，无数道法则之力在其中交织，每一道都蕴含着崩天裂地的威能。血魔帝感受到这股恐怖的威压，心中涌起强烈的死亡危机感。不，本魔帝是下来作威作福的，怎么能被低阶人族斩杀？血魔帝直接燃烧自己的魔血，12对魔翼同时展开，释放出最强的防御。血魔护盾，无数道血色光幕在他身前凝聚，形成一个巨大的防护罩。但这一切都是徒劳。砰！掌印轻易碾碎了所有防御，去势不减地朝血魔帝压下。啊！凄厉的惨叫声响彻天地，血魔帝的身体开始寸寸碎裂。不，本魔帝是不死的。本魔帝！血魔帝发出绝望的嘶吼，但一切都无济于事。轰！掌印彻底落下，血魔帝的身体瞬间化作血雾，形神俱灭。这位统治魔族无数年的准仙帝强者就此陨落。随着血魔帝的死亡，整个星空古路都感受到了震动。远在玄幻世界的瑶池圣地，瑶溪女帝忽然感受到体内的魔族印记开始剧烈颤抖。这是血魔帝的气息消失了。瑶溪美眸中闪过震撼之色，随即是狂喜。晨儿，一定是晨儿。他能感受到体内的魔族印记正在快速消散。这道印记从上古时代击退魔族大军到现在，让他不敢踏入星空古路。现在终于要消失了。从今以后，2层天就是本弟子的天下了。叶晨目光扫过跪倒在地的4大战区之王，眼中闪过满意之色。特别是冰霜王，这个绝美的女子已经彻底被他的实力征服。冰霜王，今晚陪本弟子庆祝。冰霜王脸颊通红，但还是乖巧点头。是，主人。就在这时，远方忽然传来一道熟悉的气息。叶晨心中一动，那是母亲的气息。只见天际尽头，一道绝美的身影正在快速接近。瑶溪女帝终于来到了星空古路。血色苍穹下，一道绝美的身影破空而来。那是一名看起来27、8岁的绝世女子，身穿一袭白色凤袍，凤袍上绣着9只金凤，每一只都栩栩如生，散发着至尊无上的地威。她身材高挑修长，前凸后翘，曲线完美的令人窒息。一头如瀑布般的青丝垂至腰间，在风中轻舞飞扬。肌肤如羊脂白玉般晶莹剔透，容貌倾国倾城，美得不似人间之物。一双凤眸如星辰般深邃明亮，高挺的琼鼻，樱桃小嘴，整个人散发着母仪天下的威严气质。正是瑶溪女帝，叶晨的母亲。晨儿。瑶溪女帝看到叶晨的瞬间，眼中瞬间涌出泪花。她身形一闪，瞬间出现在叶晨面前，紧紧将他拥入怀中。母亲。叶晨同样激动不已，感受着母亲身上熟悉的温暖。2年多的分离，让这对母子都倍感思念。晨儿，你瘦了。瑶溪女帝轻抚着叶晨的脸颊，美眸中满含心疼。让母亲看看你现在的修为。她神识一扫，顿时瞪大了凤眸。仙王境一层，这怎么可能？瑶溪女帝震撼地说不出话来。2年多前，叶晨离开时还只是圣人境，现在竟然已经是仙王境强者。这种修炼速度简直颠覆了他的认知。母亲，孩儿侥幸得了些机缘。叶晨谦虚地说道，心中却是暖流涌动。母亲还是和以前一样，永远把他放在第一位。什么侥幸？瑶溪女帝美眸中闪过骄傲之色。我儿天赋绝世，
能有今日成就，全凭自己的努力。他转头看向跪倒在地的4大战区之王，眼中闪过一丝意外。这些都是你的手下？回禀女帝，我等愿意追随叶晨大人。天阎王等人恭敬回答，语气中带着浓浓的敬意。很好。瑶溪女帝满意的点头，随即目光看向战场上血魔帝的残骸。晨儿，这是……母亲，这是血魔帝，刚才想要杀我，被我顺手拍死了。叶晨轻描淡写的说道。瑶溪女帝闻言，娇躯猛然一震。血魔帝，就是他！他美眸中瞬间涌起滔天怒火。当年就是这个畜生的手下入侵玄幻世界，害死了那么多大帝。叶晨看到母亲的反应，心中一动。母亲，您详细说说当年的事情。瑶溪女帝深吸一口气，压下心中的怒火。晨儿，当年魔族大军突然降临玄幻世界，为首的是血魔帝的3大魔将。那一战，玄幻世界几乎所有大帝都战死了，就连生命禁区里也有至尊走出来迎战魔族。最后还是母亲拼尽全力，才勉强将他们击退。但血魔帝在母亲体内留下了一道印记，让母亲不敢踏入星空古路。因为一旦进入星空古路，血魔帝就能感应到母亲的位置，到时候必死无疑。叶晨听完，眼中闪过恍然之色。原来如此，难怪母亲要让我和姐姐进入星空古路提升修为。不错。瑶溪女帝点头，美眸中闪过欣慰之色。母亲本以为需要很多年，你们才能成长到足以对抗魔族的程度，没想到晨儿你这么快就将血魔帝击杀了。现在母亲体内的印记已经消散，终于可以解除修为封印了。话音刚落，瑶溪女帝身上忽然爆发出恐怖的威压，轰隆隆，整个2层天都在这股威压下剧烈颤抖。母亲这是？叶晨眼中闪过疑惑之色。晨儿，为了防止被血魔帝感应到，母亲这些年一直压制着修为。瑶溪女帝美眸中闪过兴奋的光芒，现在终于可以解开封印了。她盘膝而坐，开始解除体内的修为封印。轰！恐怖的仙力从瑶溪女帝体内爆发而出，如山洪般席卷四方。她原本大地10层巅峰的修为开始疯狂暴涨。大地10层巅峰，开！人仙1层，人仙2层，人仙3层，人仙9层，地仙1层，地仙2层，地仙9层，天仙1层。每一次突破都伴随着惊天动地的异响。血色苍穹被撕开巨大的裂缝，无数道仙光从中洒落，虚空中响起阵阵仙音，如天籁般动听。方圆100万里的空间都在这股恐怖的威压下不断颤抖。天哪，这是什么级别的突破？太恐怖了！主人实力强悍就算了，主人的母亲实力竟然也如此深不可测，难怪能够击退魔族大军。4大战区之王瞪大了眼睛，心中震撼到了极点。他们从未见过如此恐怖的突破场面。天仙2层，天仙3层，天仙9层，仙君1层。瑶溪女帝的气息还在不断攀升，仿佛没有尽头一般。她美丽的容颜在仙光的照耀下更加绝美，如真正的仙女降临人间。仙君2层，仙君3层，仙君9层，仙王1层。轰隆隆，当瑶溪女帝突破到仙王境时，整个星空古路都感受到了震动。无数强者纷纷朝2层天的方向看来，眼中满满当当的震撼。这是谁在突破？竟然有如此恐怖的威势！仙王境的突破异象，还是突破准仙帝？太惊人了！2层天到底发生了什么？瑶溪女帝缓缓睁开凤眸，眼中闪烁着璀璨的仙光。仙王境1层的恐怖威压从她身上散发而出，让周围的空间都开始扭曲。痛快！瑶溪女帝站起身来，感受着体内澎湃的力量。压抑了这么多年，终于可以释放了。她转头看向叶晨，美眸中满含骄傲。晨儿，现在母亲也是仙王境了，以后可以和你并肩作战了。叶晨看着眼前威风凛凛的母亲，心中涌起强烈的自豪感。母亲威武。不过晨儿，母亲还有一件事要告诉你。瑶溪女帝美眸中闪过凝重之色。血魔帝虽然死了，但魔族还有更强的存在。在星空古路的更高层天，还有魔族的始祖级强者，他们的实力远超血魔帝。叶晨听完，眼中非但没有恐惧，反而闪过兴奋的光芒。正好，本弟子正愁没有合适的对手呢。瑶溪女帝看到儿子这副模样，又是骄傲又是担忧。晨儿，你要小心，越往高层天，敌人就越强大。不过有母亲在，谁也别想伤害你。她美眸中闪过浓浓的母爱，那种护犊子的神情让叶晨心中暖流涌动。母亲，我们先回小世界休息吧。叶晨提议道，随即想起什么，眼中闪过一丝温柔。对了，姐姐应该还在1层天等着我们。瑶溪女帝点头，美眸中闪过思念之色。
是该去接仙儿了。分别这么久，母亲也很想他。叶晨挥手撕开空间，一道传送门户出现在虚空中。天阎王，你们继续镇守2层天，有事随时联系本弟子。是，主人。4大战区之王恭敬应答。母子2人踏入门户，瞬间回到了1层天瑶池圣地。大殿内，姚心正在处理圣地事务，感受到熟悉的气息，他猛然抬头，看到叶晨和瑶溪女帝出现，瞬间站起身来。母亲，弟弟。姚心激动的声音都在颤抖，快步冲向2人。希儿。瑶溪女帝张开怀抱，紧紧将女儿拥入怀中，让母亲看看你瘦了没有。姚心感受到母亲身上散发的恐怖气息，美眸中满含震撼。母亲，您的修为先王近1层。这怎么可能？哈哈，多亏了你弟弟。瑶溪女帝骄傲地看向叶晨。晨儿击杀了血魔帝，母亲体内的印记消散，终于可以解除修为封印了。姚心瞪大眼睛，难以置信地看向叶晨。弟弟，你竟然连准仙帝都能击杀，小意思。叶晨轻描淡写的摆摆手，随即拉住姐姐的手。姐姐，跟我们去小世界吧，一家人在一起才有意思。姚心犹豫了一下，可是圣地的事务，这些小事交给长老们处理就行。叶晨不容拒绝地说道。姐姐，你已经为圣地操劳够久了，是时候享受生活了。瑶溪女帝也劝道。希儿，跟母亲和弟弟走吧，以你们现在的实力，1层天已经没什么能威胁到瑶池圣地了。姚心看着母亲和弟弟期待的眼神，心中的最后一丝犹豫消散。好，我跟你们走。叶晨满意的点头，挥手打开小世界通道。走，姐姐，带你看看本弟子的后宫。3人踏入小世界，姚心立刻被眼前的景象震撼了。这里山清水秀，仙气缭绕，比外界的任何洞天福地都要美丽。弟弟，这里好美。姚心赞叹道。那是当然，本弟子的地盘能差吗？叶晨得意地笑道。姐姐，你看那边。姚心顺着叶晨的手指看去，只见远处花园中89位绝色美女正在修炼，每一个都容貌出众，气质不凡。这些都是……姚心美眸中闪过复杂的情绪，都是本弟子的妃子。叶晨坦然说道。姐姐，你不会介意吧？姚心轻叹一声，温柔地摇头。弟弟这么优秀，有这么多女人喜欢也是正常的，只要他们对你好，姐姐就没意见。瑶溪女帝在一旁笑道。希儿说的对，晨儿这么出色，自然要配得上最好的女子。就在这时，苏婉清等妃子们感受到主人的气息，纷纷从花园中走来，拜见主人。众妃齐声行礼。当他们看到姚心时，都不由得眼前一亮。这位女子的容貌气质竟然丝毫不逊色于他们中的任何一人。这位是本弟子的姐姐姚心。叶晨介绍道。以后你们要好好相处，拜见姚心姐姐。众妃恭敬行礼。姚心温和的点头回礼，心中涌起暖流。这些女子虽然都是弟弟的妃子，但对他的态度却很恭敬，让他感到欣慰。好了，大家都不要拘束。叶晨挥手说道。今天是一家团聚的好日子，都高兴点。瑶溪女帝看着眼前这些绝色美女，眼中闪过满意之色。苏婉清作为大妇，主动上前行礼。婉清拜见女帝。免礼。瑶溪女帝温和地说道。以后我们都是一家人，不必如此客气。众妃听到这话，心中都涌起暖流。女帝的认可让他们倍感荣幸。接下来的时间里，一家人其乐融融地聊着天。瑶溪女帝详细询问了叶晨这些年的经历，听得津津有味。特别是听到叶晨在1层天的种种壮举时，他眼中满含骄傲。我儿果然是天纵之才，一家3口难得团聚，都格外珍惜这份温馨。晨儿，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瑶溪女帝问道。母亲，我想去3层天看看。叶晨眼中闪过战意。既然魔族还有更强的存在，那就让本弟子会会他们。瑶溪女帝点头，眼中闪过赞赏之色。好，母亲支持你，不过要小心，3层天的水很深。小世界深处，叶晨为母亲和姐姐准备了盛大的接风宴。整个宴会设在一座由白玉铺就的广场上，四周鲜花盛开，灵果飘香。数百名绝色妃子身穿各色华服，如众星捧月般围绕在叶晨身边。瑶溪女帝坐在叶晨右侧，身穿凤袍的她风华绝代，举手投足间都带着母仪天下的威严。姚心坐在左侧，一袭淡青色长裙将她的身材勾勒得玲珑有致，温婉如水的气质让人心生好感。晨儿，这些年你在外面辛苦了。瑶溪女帝夹起一块鲜果放入叶晨碗中，眼中满含慈爱。母亲说哪里话，能有今日成就，全靠母亲当年的教导。叶晨恭敬地接过，心中暖流涌动。姚心在一旁轻笑，弟弟现在可是威震2层天的存在，连魔帝都不是对手。姐姐过奖了。叶晨谦虚地摆手，
随即眼中闪过一丝骄傲。不过区区魔帝确实不值一提。苏婉清等妃子们在一旁静静聆听，眼中满含崇拜。他们的男人就是这么强大，这么霸道。对了，晨儿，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瑶溪女帝放下酒杯，美眸中闪过关切。母亲，我想去3层天看看。叶晨眼中战意升腾。既然魔族还有更强的存在，那就让他们见识一下什么叫绝望。瑶心闻言，美眸中涌起担忧之色。弟弟，魔族的水很深，你要小心。姐姐放心，有母亲在身边，我更有信心了。叶晨握住瑶心的手，温声安慰。瑶溪女帝点头，晨儿说的对，我们母子联手，还有什么好怕的？宴会持续了3个时辰，一家人其乐融融。期间，叶晨详细介绍了每一位妃子的来历，瑶溪女帝和瑶心都表示满意。特别是看到苏婉清等人对叶晨的恭敬和爱慕，两女更是欣慰不已。宴会结束后，叶晨挥手间，2座恢宏的宫殿在小世界中拔地而起，一座通体呈现凤凰金色，专为瑶溪女帝而建；另一座则是淡雅的青色，正合瑶心的气质。母亲，姐姐，以后你们就住在这里吧。叶晨满意的看着2座宫殿，有什么需要的，随时告诉我。瑶溪女帝美眸中闪过感动，晨儿有心了。瑶心同样眼含热泪，弟弟，谢谢你，我们是一家人，说这些做什么？叶晨温和的笑了笑，你们先休息，我去处理一些事情。告别母亲和姐姐，叶晨走出小世界，来到2层天。此时的2层天已经彻底平静下来，4大战区的王都在各自镇守。叶晨神识一扫，很快锁定了冰霜王的位置。西方战区冰霜宫，这里常年被冰雪覆盖，宛如一个冰雪世界。宫殿深处，冰霜王正独自一人坐在寒冰王座上，他身穿一袭冰蓝色宫装，将完美的身材展现得淋漓尽致。3、6D 的饱满胸脯在宫装的包裹下呼之欲出，纤细的腰肢盈盈一握，一头如瀑布般的蓝色长发垂至腰间，在冰雪的映衬下更显圣洁。肌肤如雪花般晶莹剔透，美眸如寒星般深邃，整个人散发着冰清玉洁的气质。感受到熟悉的气息，冰霜王猛然抬头，主人。他看到叶晨出现在大殿中，连忙起身行礼。免礼。叶晨挥手示意，目光在冰霜王身上扫过。这个女人确实美得惊心动魄，那种冰山美人的气质更是让人想要征服。主人深夜前来，可是有什么吩咐？冰霜王恭敬地询问，美眸中闪过一丝疑惑。跟我走。叶晨没有多说，直接伸手拉住冰霜王的手腕。冰霜王娇躯一颤，但没有反抗。他知道自己的身份，既然选择了臣服，就要承担相应的后果。叶晨带着冰霜王来到宫殿最高处的阳台，这里视野开阔，可以俯瞰整个西方战区。夜色如墨，星辰璀璨，冰雪世界在月光下泛着银色的光芒。主人，这里。冰霜王刚想开口，就被叶晨打断。你很美。叶晨转身看向冰霜王，眼中闪过炽热的光芒。从第一次见到你，我就想要得到你。冰霜王脸颊瞬间通红，美眸中闪过羞涩之色。主人。他的声音如文瑞般细微，心跳加速。叶晨缓缓走向冰霜王，每一步都让他的心跳更加剧烈。今夜你是我的。话音刚落，叶晨伸手轻抚冰霜王的脸颊，温热的触感让冰霜王娇躯轻颤，体内的冰寒之气都开始融化。主人，我……冰霜王想要说什么，但叶晨已经俯身吻住了他的红唇。温热的吻让冰霜王彻底沦陷，他闭上美眸，任由叶晨予取予求。良久，两人分开。冰霜王气息紊乱，美眸如水般迷离。主人，奴家愿意侍奉您。他的声音带着颤抖，但其中的坚定却让叶晨满意。很好。叶晨满意的点头，随即开始解开冰霜王的宫装。冰蓝色的宫装缓缓滑落，露出冰霜王完美的身躯。雪白的肌肤在月光下如羊脂白玉般晶莹，3、6D 的饱满胸脯挺拔诱人，纤细的腰肢，修长的美腿，每一寸都完美的让人窒息。转过身去，扶住栏杆。叶晨的声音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冰霜王乖巧的照做，双手扶住阳台的栏杆，背对着叶晨。月光洒在他雪白的后背上，勾勒出完美的曲线。叶晨从背后拥抱住冰霜王，感受着他身体的温暖。主人。冰霜王的声音带着颤抖，娇躯紧贴着叶晨的胸膛。放松，交给我。叶晨在他耳边轻语，温热的气息让冰霜王更加迷醉。夜色见证着这美好的时光。冰霜王彻底沦陷在叶晨的怀抱中，忘记了一切烦恼。他曾经是高高在上的仙王，统治西方战区无数年，但现在他只想做叶晨怀中的小女人。3个时辰后，两人相拥而立。冰霜王靠在叶晨怀中，美眸中满含满足。主人，奴家这辈子都是您的人了。
他轻声呢喃，声音中带着坚定。很好。叶晨满意的点头，心情前所未有的愉悦。征服这样的冰山美人，确实让人有成就感。主人，您接下来有什么打算？冰霜王好奇地询问。去3层天。叶晨眼中闪过战意。冰霜王闻言，美眸中涌起担忧之色。主人，3层天的魔族很强大，您要小心。而且，血魔帝能从3层天下来，说不准3层天的人族势力已经败了。放心，区区魔族而已。叶晨不屑地摆手。冰霜王看着眼前自信满满的男人，心中涌起强烈的崇拜。主人，奴家相信您。叶晨牵着冰霜王的手，缓缓走向小世界的传送门户。冰霜王紧张地咬着红唇，美眸中闪烁着复杂的光芒。他知道，一旦踏入那扇门，就意味着彻底成为叶晨的女人。怕了。叶晨侧头看向身边的冰山美人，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容。奴家不怕。冰霜王摇头，声音虽然轻柔，但语气却异常坚定。既然选择了臣服主人，就不会后悔。叶晨满意的点头，大手一挥，空间门户缓缓打开，一股浓郁的仙气从门户中涌出，夹杂着淡淡的花香。两人踏入门户，眼前的景象瞬间让冰霜王瞪大了美眸。这里简直就是人间仙境，青山绿水，鲜花盛开，灵鸟飞舞，处处都散发着勃勃生机。远处的宫殿群落鳞次栉比，每一座都气势恢宏，散发着浓浓的仙家气息。主人，这里就是您的小世界？冰霜王震撼地询问，美眸中满含惊叹。不错，本弟子的私人领域。叶晨骄傲地说道。以后你也要在这里生活了。就在这时，远处传来一阵银铃般的笑声，数十道绝美的身影从花园中款款走来，每一个都容貌绝世，气质不凡。为首的正是苏婉清，她身穿一袭淡紫色长裙，将成熟妩媚的身材勾勒得玲珑有致。丰满的胸脯在长裙的包裹下呼之欲出，纤细的腰肢盈盈一握，一头青丝挽成云髻，插着一只白玉簪子，雍容华贵中带着几分仙气飘飘。晨儿回来了。苏婉清温柔地笑着，美眸中满含爱意。她的目光落在冰霜王身上，眼中闪过一丝意外。这位姐妹是？师尊，这是冰霜王，本弟子新收的妃子。叶晨直接介绍道。以后你们就是姐妹了。苏婉清闻言，脸上的笑容更加温和。欢迎妹妹加入我们的大家庭。冰霜王看着眼前这位气质优雅的美妇，心中涌起一股暖流。多谢苏姐姐。他恭敬的行礼。奴家初来乍到，还请多多照顾。妹妹客气了。苏婉清亲切地拉住冰霜王的手。我们都是晨儿的女人，自然要相互扶持。这时其他妃子也纷纷围了上来。林雪瑶身穿一袭白色仙裙，如出水芙蓉般清纯动人。慕容雪儿穿着粉色纱裙，娇俏可爱中带着几分妩媚。上官婉儿一身金色宫装，雍容华贵，气质非凡。剑心身着青色劲装，英姿飒爽，别有一番风情。颜皇依然是金色战甲打扮，英武之中透着野性的美。月雪儿身穿银色长裙，成熟妩媚，风韵犹存。金清武一袭红色罗裙，热情如火，娇艳欲滴。万初雪穿着冰蓝色宫装，与冰霜王的装扮颇为相似。90位绝色美女齐聚一堂，各有各的风情，各有各的美丽。有的清纯可爱，有的妩媚动人，有的英姿飒爽，有的雍容华贵。这样的场面，就算是仙界的帝王也未必能享受到。晨儿，今晚我们为冰霜妹妹接风洗尘如何？苏婉清提议道。好主意。叶晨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正好本弟子也想和你们好好聚聚。当夜，小世界中央的广场上灯火通明，数百名绝色女奴端着各种鲜果美酒，将宴会布置得极为奢华。叶晨坐在正中央的宝座上，90位妃子分列两旁，每一个都精心打扮过，美得让人目眩神迷。诸位爱妃，今夜我们不醉不归。叶晨举杯高呼。恭祝主人。众妃齐声回应，声音如天籁般动听。宴会进行得极为热闹，众妃轮番敬酒，各展才艺，有的弹琴，有的舞剑，有的吟诗，有的作画。叶晨看得心情大好，不时拉过身边的美人亲昵几下。冰霜王坐在叶晨左侧，看着这热闹的场面，心中既震撼又羡慕。他从未想过还有这样的生活方式。90个绝色美女，这在外界简直是不可想象的事情，但在这里却显得那么和谐自然。冰霜，你在想什么？叶晨注意到冰霜王的神情，温声询问。奴家在想，能够侍奉主人，真是三生有幸。冰霜王真诚地说道。很好。叶晨满意的点头，大手轻抚着冰霜王的脸颊。今夜你们都是本弟子的。众妃听到这话，脸颊都红了起来，美眸中满含期待。宴会结束后，
叶晨带着90位妃子来到了后山的温泉宫殿。这里有着数百个大小不一的温泉池，每一个都由上等仙玉铺就，池水温热如春，散发着淡淡的仙气，有着洗涤身心的神奇功效。都下去吧。叶晨挥手示意，众妃羞涩开始宽衣解带。很快90具完美的娇躯就出现在温泉中，有的丰满如西瓜，有的纤细如柳枝，有的高挑如仙鹤，有的娇小如玉兔，每一具都是造物主的杰作，美得让人窒息。叶晨缓缓走入最大的那个温泉池，众妃立刻围了上来。师尊苏婉清为他按肩膀，林雪瑶垂后背，慕容雪儿依偎在他怀中，上官婉端着酒杯为他品尝。其他妃子也各展所长，有的唱歌，有的水里跳舞，有的说笑，整个温泉宫殿都充满了欢声笑语。叶晨享受着众星捧月的感觉，心情前所未有的愉悦。这就是强者的生活，这就是帝王的享受。夜色渐深，温存也愈发激烈。叶晨的纯阳仙体发挥了巨大的作用，让他精力无限，忘记了时间的流逝。1夜过去了，2夜过去了，1个月过去了，叶晨依然兴致勃勃，众妃也乐此不疲。除了90位妃子，叶晨还时常宠幸那些奴仆。32万女奴中，容貌出众的不在少数，叶晨每天都会挑选一些。这样的生活持续了整整8年多，在小世界的时间流速加持下，外界才过去1个月。8年来，叶晨不仅享受了无尽的快乐，修为也在潜移默化中得到了提升，与众多女子的双修，让他对阴阳之道有了更深的理解。纯阳仙体也在这种修炼中变得更加完善，虽然境界没有突破，但根基却更加稳固了。这一日，叶晨从修炼中醒来，身边躺着刚刚侍候过他的10几个绝色女奴，每一个都香汗淋漓。晨儿，醒了。察觉到叶晨的动静，苏婉清立刻走了过来，她依然是那副温柔贤惠的模样，美眸中满含关切。晨儿，外界传来消息，星空古路3层天巨变。叶晨闻言，眼中金光一闪。什么巨变？据说魔族大军压境，有多个准仙帝级魔族献祭自身，招来了仙帝级魔族短暂出手，人族败灭，准仙帝级人族全被灭。现在3层天，人族全在逃亡躲藏。苏婉清担忧地说道。叶晨瞬间坐起身来，眼中战意升腾。看来是时候去3层天了，区区魔族敢屠杀我人族。他转头看向温泉中的众妃，眼中满含不舍。诸位爱妃，本弟子要出去一趟。主人小心。众妃齐声说道，美眸中满含担忧。放心，区区魔族而已，本弟子现在修为虽然只有仙王1层，但就算是准仙帝7层魔族出手，打不过也能逃。叶晨自信地摆手，本弟子很快就会回来的。他站起身来，白袍自动穿在身上。8年的温存让他心满意足，现在是时候去更广阔的天地闯荡了。星空古路3层天的魔族正好可以成为他的踏脚石。有删减，已删减，审核放我出去。小世界，叶晨的眼中闪烁着冰冷的杀意。母亲，姐姐，你们在小世界等我。叶晨转身看向两女，声音平静，却带着不容反驳的威严。晨儿，让母亲和你一起去吧。瑶溪女帝美眸中满含担忧，她刚刚解封修为，正想和儿子并肩作战。不必。叶晨摇头，眼中战意升腾。区区魔族而已，还不值得母亲出手。星空古路2层天。叶晨挥手召来天阎王等3大战区之王，你们给我守好2层天，任何魔族胆敢踏入，格杀勿论。是，主人。3王齐声应答，眼中满含敬畏。叶晨不再多言，身形一闪，直接撕裂空间，朝着3层天飞去。虚空通道中，叶晨的脸色越来越冷。魔族屠杀人族，连婴儿都不放过，这些畜生该死！轰！叶晨破开空间壁垒，踏入3层天。眼前的景象让他瞬间怒火冲天。这里的天空是深沉的黑色，弥漫着浓郁的魔气，大地一片焦土，到处都是残垣断壁，空气中弥漫着血腥味和绝望的哀嚎声。不远处，一座人族城池正在燃烧，3道恐怖的魔影悬浮在城池上空，正在肆意屠杀。为首的是一名身高3丈的魔族，浑身覆盖着黑色鳞片，头生双角，背后长着4对黑色魔翼。他的双眸如血月般猩红，獠牙外露，散发着准仙帝2层的恐怖威压。哈哈哈！人族的血肉真是美味。魔族狂笑着，一爪撕碎了一名人族武者。在他身旁，另外2名魔族同样是准仙帝2层的修为，一个浑身燃烧着黑色魔火，一个手持血色长刀。3魔配合默契，将整座城池变成了人间地狱。不要杀我的孩子，求求你们！一名人族女子抱着襁褓中的婴儿，跪地哀求。她容貌清秀，身穿朴素的布衣，此时满脸泪痕。节，人族的幼崽最是鲜嫩。
燃烧魔火的魔族狞笑着伸出利爪，就要抓向婴儿。住手！一道冰冷的声音如惊雷般炸响，叶晨的身影瞬间出现在城池上空，白衣飘飘，眼中杀意如实质般涌动。又来了一个送死的人族。为首的鳞甲魔族转头看向叶晨，眼中满含不屑。先王进一层，哈哈，真是不知死活。他感受到叶晨的修为，顿时放声大笑。就凭你也想阻止我们？叶晨没有回答，只是静静地看着眼前的3个魔族。他的眼中没有愤怒，没有仇恨，只有绝对的冰冷。这种冷漠比任何情绪都要可怕。你们该死！叶晨缓缓抬起右手，食指伸出，破天指。轰隆隆，一道璀璨的指芒从叶晨指尖射出，瞬间洞穿虚空。指芒所过之处，空间寸寸崩裂，时间都仿佛静止了。什么？3名魔族瞬间感受到了死亡的威胁。这一指的威力竟然达到了准仙帝6层的程度。不可能，他只是仙王境1层。鳞甲魔族惊恐反抗，拼命催动全身魔气进行防御，但一切都是徒劳。噗嗤，指芒瞬间洞穿了3名魔族的身体，他们的防御在这一指面前如纸糊般脆弱。啊！3声凄厉的惨叫响彻天地，3名准仙帝2层的魔族就这样被一指秒杀。下方的人族幸存者瞪大了眼睛，满脸不可置信。这怎么可能？3名准仙帝魔族竟然被一指秒杀，这位前辈到底是什么修为？叶晨没有理会众人的震撼，他的目光扫向城池中剩余的魔族，这些都是仙王境和仙君境的小喽啰，数量大概有上千名。风！叶晨轻喝一声，恐怖的威压瞬间笼罩全城，所有魔族的修为瞬间被封印，连动弹都做不到。你到底是谁？一名仙王境9层的魔族颤抖着问道。叶晨没有回答，只是缓缓降落到地面。他走到那名抱着婴儿的人族女子面前，温声说道：“带着孩子离开这里。”女子感激的点头，抱着婴儿快步离去。其他人族幸存者也纷纷逃离，很快城池中就只剩下叶晨和那些被封印的魔族。现在该算账了。叶晨转身看向那些魔族，眼中的杀意让虚空都在颤抖。你们竟敢屠杀我人族同胞，连婴儿都不放过！今日我要让你们尝尝什么叫绝望。叶晨抬手一挥，恐怖的仙火从天而降，这不是普通的火焰，而是蕴含着毁灭法则的仙火。不要，饶命啊！我们再也不敢了，求求你给我们一个痛快！魔族们发出绝望的哀嚎，但叶晨充耳不闻。仙火落在魔族身上，开始缓缓燃烧。这种火焰不会瞬间烧死他们，而是会让他们在极度痛苦中慢慢死去。啊，好痛，好痛啊！这是什么火焰？为什么烧不死我们？求求你杀了我们吧！魔族们在火焰中翻滚惨叫，但却死不了。叶晨就这样静静地看着，眼中没有丝毫怜悯。这些畜生屠杀人族时，可曾有过怜悯？连刚出生的婴儿都要杀害，这样的存在不配活在世上。整整12个时辰过去了，魔族们终于在极度痛苦中死去，身体化作焦炭。但叶晨还没有结束，他抬手一拍，恐怖的掌力将所有焦炭拍成粉末，随后又是一掌将粉末彻底湮灭，挫骨扬灰，一个不留。做完这一切，叶晨才感到心中的怒火稍微平息了一些。魔族，我叶晨与你们不死不休！叶晨的声音响彻整个星空，古露3层天，带着滔天的杀意。远处正在其他地方屠杀人族的魔族们都感受到了这股恐怖的威压。是谁？竟然有如此恐怖的气息，好像是从人族那边传来的。难道人族还有强者存活？魔族们议论纷纷，眼中都带着忌惮之色。而躲藏在各处的人族幸存者们则是眼中重新燃起了希望的火光。有强者来救我们了，人族有救了，这位前辈一定能击败魔族。叶晨感受着四面八方传来的各种气息，眼中战意更加高涨。3层天的魔族数量确实很多，但这又如何？今日他要让所有魔族都知道，人族不是他们可以随意屠杀的。叶晨身形一闪，朝着下一个魔族聚集地飞去。既然来了3层天，那就杀个痛快。叶晨身形如流星般划破长空，朝着下一个魔族聚集地疾驰而去。他的神识早已锁定了方圆100万里内所有的魔族气息。3层天的魔族数量确实庞大，但在他眼中，这些不过是待宰的羔羊。既然来了，那就杀个痛快。叶晨眼中杀意如实质般涌动，整个人散发着令虚空都为之颤抖的恐怖威压。不到1炷香时间，叶晨就来到了第2个魔族聚集地。这里原本是一座人族的仙城，名为青云城，城中居住着数百万人族修士。但现在整座城池已经被魔气笼罩，
变成了人间地狱。城墙上插满了人族的头颅，鲜血顺着城墙流淌而下，在地面汇聚成河，空气中弥漫着浓郁的血腥味和绝望的哀嚎声。人族的血肉真是美味，这些女人的滋味更是不错，杀光他们，一个不留。城中传来魔族狂妄的笑声和人族绝望的惨叫声。叶晨悬浮在城池上空，俯视着下方的惨状。他看到城中央的广场上，数千名人族被魔族围在中间，其中大部分是老弱妇孺，他们瑟缩在一起，眼中满含绝望。而在广场四周，足足有上万名魔族正在狂欢。为首的是5名准仙帝级别的魔族，修为都在准仙帝3层左右。其中一名魔族身高5丈，浑身覆盖着血红色的鳞片，头生3角，背后长着6对血色魔翼。他正抓着一名人族少女，那少女看起来不过16、17岁，容貌清秀，身穿白色长裙。此时她满脸泪痕，拼命挣扎，但在魔族的利爪下显得那么无力。小美人，乖乖从了本王，或许还能留你一命。血灵魔王狞笑着，利爪在少女脸上轻抚。不要，求求你放过我。少女绝望的哀求，但换来的只是魔王更加狂妄的笑声。结，人族女子就是有趣，越是绝望越是美味。就在这时，一道冰冷的声音从天空传来：畜生，给我死！叶晨的身影瞬间出现在广场上空，白衣飘飘，眼中杀意冲天。又来了一个送死的人族。血灵魔王抬头看向叶晨，眼中闪过不屑。仙王进一层，哈哈，真是不知死活。其他4名准仙帝魔族也纷纷大笑起来。小子，识相的就滚开，否则本王让你尝尝什么叫生不如死。叶晨没有废话，直接出手，万倍破天掌。轰隆隆，一个遮天蔽日的巨大掌印在虚空中凝聚，散发着毁灭一切的恐怖气息。掌印之上，无数道法则之力交织闪烁，每一道都蕴含着崩天裂地的威能。什么？5名魔王瞬间感受到了死亡的威胁，这一掌的威力竟然达到了准仙帝6层的程度。不可能，他只是仙王境1层。血灵魔王惊恐地催动全身魔气进行防御，但一切都是徒劳。砰！掌印轰然落下，5名准仙帝魔王瞬间被拍成血雾，连惨叫声都来不及发出，就彻底形神俱灭。整个广场瞬间陷入死寂，上万名魔族瞪大了眼睛，满脸不可置信。5名准仙帝魔王竟然被一掌秒杀，这个人族青年到底是什么怪物？现在轮到你们了。叶晨缓缓降落到地面，目光扫向剩余的魔族，他的眼中没有丝毫怜悯，只有绝对的冰冷。风！叶晨轻喝一声，恐怖的威压瞬间笼罩全城，所有魔族的修为瞬间被封印，连动弹都做不到。你到底是谁？一名仙王境9层的魔族颤抖着问道。我是你们的噩梦。叶晨声音冰冷，抬手一挥，恐怖的仙火从天而降，将所有魔族笼罩。啊！不要！饶命啊！我们再也不敢了！求求你给我们一个痛快！魔族们在火焰中翻滚惨叫，但叶晨充耳不闻这些畜生屠杀人族时可曾有过怜悯。整整2个半时辰过去了，上万名魔族终于在极度痛苦中死去，身体化作焦炭。但叶晨的怒火远未平息，死了就想一了百了。叶晨眼中寒光闪烁，做梦。他抬手连拍数掌，恐怖的掌力将所有焦炭拍成粉末，随后又是一掌将粉末彻底湮灭。挫骨扬灰。可这还不够，叶晨双手结印，口中轻吟焚魂诀。虚空中忽然燃起诡异的紫色火焰，这火焰专门焚烧灵魂。那些刚刚死去的魔族灵魂还未散去，瞬间被紫火包围。啊！我的魂魄！不，我不想魂飞魄散！饶命啊！魔族的灵魂在紫火中发出更加凄厉的惨叫，比肉身被焚烧时还要痛苦100倍。叶晨面无表情地看着这一切。屠杀我人族同胞时，你们可曾想过今日？紫火越烧越旺，将所有魔族灵魂彻底焚毁。但叶晨还是不满足，断轮回。他再次出手，恐怖的法则之力席卷而出，直接斩断了这些魔族的轮回之路。从此以后，这些魔族永远无法投胎转世，彻底从天地间消失。做完这一切，叶晨才长出一口气，这样才算彻底解决。远处躲藏的人族幸存者看到这一幕，既震撼又解气。好，这些畜生死有余辜，前辈威武，为我们报了大仇，连灵魂都不放过，这才是真正的除恶务尽，一个不留。做完这一切，叶晨才转身看向那些获救的人族，多谢前辈救命之恩。数千名人族齐声跪拜，眼中满含感激。叶晨摆手示意他们起身，
目光落在那名被救下的少女身上。少女此时已经恢复了一些，正怯生生地看着叶晨。她容貌清秀，肌肤如雪，一双大眼睛清澈如水，身穿的白色长裙虽然有些破损，但依然掩盖不住她青春靓丽的身材。虽然年纪尚小，但已经初具规模，假以时日必定是个绝世美人。多谢公子救命之恩。少女怯生生的行礼，声音如黄莺般清脆。小女子云若愿意以身相许，报答公子大恩。叶晨眼中闪过一丝意外，这个少女倒是有些胆识，在这种情况下还能保持冷静。你叫云若？叶晨温声询问。是的，公子。云若点头，美眸中满含崇拜。小女子原本是青云城城主之女，父母都被魔族杀害了。说到这里，她眼中涌出泪花，但很快又坚强地擦干。现在小女子无依无靠，只求能跟在公子身边，哪怕做个丫鬟也心甘情愿。叶晨看着眼前这个坚强的少女，心中涌起一丝怜惜。你愿意跟着我？愿意。云若毫不犹豫地点头。小女子这条命都是公子救的，从今以后就是公子的人了。叶晨满意的点头。这个少女虽然年纪尚小，但容貌身材都很不错，而且性格坚韧，倒是个可造之才。很好，从今以后你就跟着我吧。不过你现在还太小，等你长大一些再说。云若脸颊瞬间通红，但眼中满含喜悦。多谢公子收留。就在这时，远处又传来一阵恐怖的魔气波动。叶晨眉头微皱，神识朝那个方向探去。又有魔族在屠杀人族。叶晨转头看向场的人族，你们立刻找地方躲起来，越远越好。叶晨的声音平静，但其中蕴含的威严让所有人心头一震。接下来的战斗不是你们能够承受的。公子小心。云若担忧地说道，美眸中满含不舍。她紧紧抓住叶晨的衣袖，生怕他一去不复返。放心，区区魔族而已。叶晨轻抚云若的头顶，温声安慰道，你先在这里等着，我很快就回来。可是云若咬着红唇，眼中涌出泪花。那些魔族太强了，万一公子有个三长两短，若儿该怎么办？叶晨看着眼前这个担心自己的少女，心中涌起一丝暖意。自从踏入星空古路以来，除了母亲和姐姐，还没有人如此真心实意地关心过她。若儿，你想不想去一个安全的地方？叶晨忽然开口问道。什么地方？云若疑惑地抬头。叶晨没有回答，而是挥手撕开一道空间裂缝，浓郁的仙气从裂缝中涌出，夹杂着淡淡的花香。这是我的小世界，你进去等我。叶晨温声说道。里面很安全，而且有很多姐姐会照顾你。云若瞪大眼睛，震撼地看着眼前的空间门户。公子竟然有自己的世界。进去吧，别让我担心。叶晨轻推云若的后背。云若深深看了叶晨一眼，最终还是乖巧地点头。那若儿就先进去了，公子一定要小心。他踏入门户的瞬间，回头喊道，公子，若儿会在里面等你回来的。叶晨看着门户缓缓关闭，嘴角勾起一抹笑意。这个小丫头倒是挺有趣的。收拾好心情，叶晨眼中重新燃起杀意。魔族还在屠杀人族，他可没时间浪费。身形一闪，叶晨朝着魔气传来的方向疾驰而去。他要让所有魔族都知道，3层天的人族还没有败，前辈已死，后辈顶上。人族不是他们可以随意欺凌的，人族的血债必须用魔族的命来偿还。